名为威姆利斯的流星落下，蓝星进入了大灾变时代，生物变异，超能觉醒，异兽肆虐人类大地，引界开启，精灵、恶魔、天使、巨龙、血族、修真、幻想与神话重降于世。我凌霄能成为最强猎人，靠的都是自己的努力与汗水。挥剑，剑术 LV1， 经验值+3。第一章经验值系统。潞州市潞州军武大学大3 C 班。凌霄回过神来，看见讲台上白发苍苍的史学老师正一脸严肃地瞪着他。你给我读下这2段。邻桌的发小赵思雅伸出白皙的手指，偷偷在桌下比了个数字。凌霄心领神会地站起身子。2025年9月6日晚，名为威姆利斯的小型流星落入太平洋海域。本次撞击没有给沿海国家造成严重损伤，但其携带宇宙辐射却在短短1年内扩散到了全球。生物变异，引界开启，蓝星进入大灾变时代。面对那些进化的越加强大，甚至能抗衡核武器的异兽，人类国家开始结盟合并，最终化为5国联邦，并联合成立异兽猎人协会，培养那些在辐射后体能进化甚至觉醒异能的战士，以抵御异兽威胁。手捧着灾变史课本的老师微微颔首，挥手让他坐下，调整好状态，下午的训练别再昏倒了。班里传来了零零散散的嗤笑声，或关心或揶揄的把视线集中到凌霄身上。在这个以军队甚至猎人协会为目标的学校，能在体能训练中晕倒，可以说相当丢人了。坐在2列后桌，身材魁梧，留着板寸头的武志行更是冷言冷语道：吊车尾，下月别又在班级对抗赛里拖后腿。武志行的实战综合评分是班级第1，年段前5，本身又是个富二代，在班里可以说是颇具威望。他一开口，班里几个对他马首是瞻的人也跟着接话：是啊，凌霄你到底是怎么考进来的？这成绩也毕业不了，还不如提前退学上班算了。上月对抗赛还被 B 班汪蕊一脚踹飞，这被秒的也太丢人了。抬手制止了想要替他说话的赵思雅，看着他被气得鼓起秀脸，凌霄轻轻地笑了笑。同学的奚落他并没有放在心上，凌霄已经习惯了别人嘲笑的态度。从2年前开始，他就有了时不时头痛到昏迷的毛病。母亲拿着省吃俭用攒下来的积蓄带他去做了几次检查，但都没有找到问题。就这样3天1小晕，每月1大晕。文化课还好，但体能成绩渐渐跟不上了同学的脚步，成为了班里的吊车尾。如果不是他本身的威能提炼成绩优秀，而且态度也很端正，学校可能已经对他进行劝退了。威能是大灾变之后人类发现的宇宙能量，能供人体吸收使用，甚至有些人因为他觉醒了神秘的异能。他曾在各国有着不同的名称，魔力、气力、元力、灵气等等，后面被世界猎人协会冠以威能这个官方名词。刚才取笑他的同学其实说的不错，再这样下去，凌霄很大可能达不到毕业标准，更不要说考上军队或者猎人协会了。退学出去工作，至少还能帮母亲分担生活压力。他自己也是这么想的。在昨天以前，看着课本上的段落，凌霄将手捂上，尝试性的默背起来。磕磕碰碰下，他成功背下了这段文字。速记 LV0， 经验值+2。瞥了眼空气中浮现出的面板，凌霄默不作声地垂下眼睛，开始了其他段落的背诵。速记 LV0， 经验值+3。速记 LV0， 经验值+1。速记 LV0， 经验值+2。这个是昨天昏迷后就冒出来的系统。凌霄严重怀疑自己这几年昏迷的毛病就是他搞出来的，因为今早起来后，他的脑袋里就没有了那种沉沉的压迫感。可以看到自己技能经验值，还有一个人面板，姓名凌霄，潜力点0，力量8，敏捷9，体质7，精神10。技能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 82%， 搏击术 LV0 89%， 双手剑 LV0 95%， 步法 LV0 78%， 速记 LV0 66%。注：健康成年男性的均值为5，成年男性均值为5。凌霄的面板数据看起来不错，但那只是和普通人对比。在这所培养与异兽对抗的学校里，随便挑一个人，一拳的力量都有至少500千克以上，奔跑速度也能轻松上18米每秒。大灾变的辐射里变得强大，不只是异兽，还有人类。特别是人类掌握威能修炼方法之后。凌霄小时候在网上看过一段视频，100米高的恐怖魔猿在人类枪火与导弹洗礼中毫发无损。就在军方都准备发动核武时，一名神秘的猎人手提着暗红色战刀出现在战场，仅一刀就将100米魔猿劈成2半。这个英雄场面让小时候的凌霄深深憧憬，他渴望成为这样的强者，也是他努力考上军武学院的动力。如果身体还是老样子，那凌霄肯定只能放弃自己的梦想，做一个普通人，安分地活下去。
但现在情况变了，他还想再试着努力一下。速记 LV0，经验值加4。速记 LV0，经验值加3。速记 LV0，速记 LV1，潜力点加1。凌霄眼前一亮，点了开潜力点的注释。潜力点可用于技能优化、属性加点。技能优化是啥？凌霄将注意力放在了首个技能上。威能提炼法，残缺，威能提炼法，所需潜力点3。凌霄暗自点了点头，他大概理解了。威能提炼法是学校教给他们的，听说完整版的有7卷，学校只教前2卷，完整内容可以在加入军队或猎人协会后免费获取。现在拥有当然最好，但凌霄的短板还有很多，还是先不要把潜力点损耗在这上面。凌霄扫了一遍其他技能的升级条件后，开始研究起了基础属性的注释。力量与肌肉强度、抗击打能力、爆发力、速度挂钩，敏捷则关联着动态视力、平衡力、肢体灵敏、神经反射速度、发力损耗等。这2个凌霄都能理解，但体质跟精神就有了一些异样。体质：体力、恢复力、抵抗力、营养吸收、肌肉强度增长、骨骼强度、内脏强度、细胞能量吸收、细胞能量储存。精神：意志力、精神抗性、记忆力、计算能力、空间想象力、能量亲和力、能量控制力、异能强度。能量吸收、能量储存、能量亲和、能量控制、异能强度。灾变后，人类的身体强度之所以提高，就是因为身体在不自主地吸收着宇宙中的能量。而威能提炼法则进一步提高了效率，更好地获取能量来强化身体。既然体质跟精神关系着这几点，那是不是可以理解为，只要他体质和精神上升了，那威能修炼速度就会提升，身体强化速度也会加快，相当于洗精法水。凌霄威能提炼成绩优秀，可能就是因为他精神强度高达10点的原因，是常人的2倍。至于为什么身体强度不够，除了昏迷太多、锻炼程度不足以外，估计还被糟糕的体质拖了后腿，细胞吸收能量的效果较差。还有，为什么异能强度也跟精神挂钩？难道精神属性关乎异能觉醒？凌霄的眼中闪过一丝锐利，将这事悄悄记下。体质加点。第2章挑衅与约战。澎湃的暖流从大脑流出，瞬间走遍了全身。凌霄眼睛眯起，深吸口气，怕自己舒服地喘出声来，呼吸变得轻盈，视力也更清晰了。紧了紧拳头，他甚至有自己的力量都变强的错觉。不，也可能不是错觉，毕竟健康优秀的身体能更好地变得强壮。凌霄精神一振，更加努力地刷起了经验值。讲台上的老师扶了扶眼镜，看着突然如此努力的学生，老脸上爬起了些许疑惑。午休食堂里，留着及肩短发、面容俏丽的少女恨恨地咬了口鸡腿，口齿含糊地发着牢骚：“那个武志行也太过分了，欺负同学算什么本事？”坐在赵思雅对面，凌霄看着她那还没消气的圆脸，心态平和地说道：“我实力不济是事实，你没必要跟他生气。”其实凌霄也不知道对方为啥这么针对他。武志行平时确实横行霸道，但好像也没闲着找同学麻烦。班里吊车尾有好几个，凌霄不是最差的，但却是让他最看不顺眼的。你入学测试可是第3名，如果不是后面身体……赵思雅偷偷瞄了凌霄一眼，看到他脸色如常后，继续说道：“如果不是你经常昏倒，他现在哪比得过你？”赵思雅跟凌霄是一个小区的，2家关系不错，他们俩更是从小玩到大，跟亲人没什么两样。大学之前一直都是凌霄帮赵思雅出头，现在倒是反过来了。又凑一起吃饭啊？一声轻佻的声音从后面传来，凌霄看到对面的赵思雅，小脸直接一垮，晦气的翻了个白眼。转过头就看到一个身材瘦高的男人走了过来。他的体型其实并不消瘦，但那接近1.95米的身高太过高挑，使得整个人看起来有些缺肉，表情有些尖酸刻薄。吴勇，班级里排名17位，是武志行的小跟班。走到2人中间，吴勇撇了撇桌上的餐盘，又开始阴阳怪气起来。我说赵思雅，天天跟垃圾混在一起，小心自己也变弱了。赵思雅冷漠地抬起眼帘，淡淡的说道：“关你屁事！你……”吴永刚想要喷出脏话，但咬了咬牙忍了下来，随后又把火气对准了凌霄：“喂，你也知道自己什么的性，是不是该自己滚远点，别拖累别人的前程？”凌霄饶有兴致地看了他一眼。吴勇这个人其实对他没啥兴趣，平时会嘲讽他，除了附和武志行外，其实还跟凌霄的青梅竹马有关系。这个人喜欢赵思雅，看到他俩天天混在一起，吃了满嘴的醋，搞得总是处处针对他。抿了口汤，凌霄脸上露出了愉快的笑容：“我不觉得我会拖累他。”“哈？你在说什么鬼话？”吴勇掏了掏耳朵，脸上露出了有些夸张惊讶的表情。“每天的自由对抗都缠着赵思雅当你对手，你不就是指望他
对你手下留情吗？他伸出手扯住了凌霄领口的衣服，语气阴沉地说道：“有胆下午跟我练一练，让你看看自己到底有多么垃圾。”吴勇，你给我放手！赵思雅两手一拍桌子，站了起来，小脸上满是怒火，语气凶狠地呵斥道。餐厅里的其他人也被吸引了注意，看热闹般的把视线投了过来。凌霄站起了身子，面对面下，1.88米的身高和吴勇相比有些劣势，不过在气势上却没有让步。行，那下午咱俩就当对手吧。凌霄，赵思雅想要阻止他，但被凌霄抬手打断了，只能在旁边急得满脸通红。而吴勇显然没想到凌霄真的应战，表情错愕的愣了几秒，随即露出了残忍的冷笑。说定了，小子，可别到时候跪下来求我放过你，那你可能还有些不够格。凌霄扯开了他的右手，平静地整理起了自己的衣服。好，有种。吴勇点了点头，冷冷地看了他一眼，转身离开了餐厅。凌霄，你干嘛要接受他的挑衅？待吴勇的身影消失，赵思雅便像只兔子一样蹦到了凌霄身边，抓着他的肩膀晃出了残影。他真的会下狠手的，你怎么变得这么冲动？停！凌霄急忙握住女孩的双手，他感觉自己脑袋都要被晃晕了。别担心，我还不一定会输啊。他拳力有750千克以上，军武搏击术也合格，我都不一定能打过他。赵思雅悠悠地看着他的眼睛，气呼呼地嘟起了嘴。凌霄乐了，伸出手将女孩的脸颊往两边轻拉，扯出了一张滑稽的笑脸。我头痛的毛病好了，现在变强了不少。赵思雅眨了眨大眼睛，脸上满是狐疑。真的假的？你怎么确认你好了？而且就算真的好了，你也没法一下子变强啊。没事，至少不会输得太难看。拍了拍赵思雅的小脑袋，凌霄继续吃起了午饭。他说谎了，这次他要赢。军武大学待遇不错，学校里有免费的宿舍楼，2人一间，供学生午休、住宿。凌霄的舍友叫罗涛，是一个性格有些内向腼腆、不爱说话的人，不是同班学生，和他关系还算良好。互相点头打了个招呼，凌霄盘腿坐在了床上。吴勇的力量属性是10，敏捷是8。在刚才接触到他时，凌霄看到了吴勇的属性。凌霄的力量是8点，拳力是534千克，吴勇的拳力是750千克以上。为什么仅差2点，力量会差距这么大呢？如果均算一下，凌霄的每点力量属性约66千克，而吴勇则有75千克以上。而且吴勇的敏捷只有8点，发力损耗肯定比较高。如果他敏捷提高了，拳力没准能有800千克以上。也许力量属性的增长不是一条斜线，而是一条上翘的曲线，越往后每一点属性的含金量越高。在心里做下了这个猜测，凌霄打开了自己的属性面板。姓名凌霄，潜力点2，力量8，敏捷9，体质8，精神10，技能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 82%，搏击术 LV0 89%，双手剑 LV0 95%，步法 LV0 78%，速记 LV1 0.5%，心算 LV1 0.1%，绘画 LV1 0.1%。速记升级到 LV1 后，最大的感觉是记忆力变强了。原本需要看2-3遍才能背下来的段落，现在随便扫一遍就记下了。但是也出现了问题，那就是升级变得非常慢。不仅技能所需的经验值变多了，他获取经验值的速度也变慢了。后面的段落背诵每次都只加1点经验，有些较短的段落甚至啥都没有。估计是技能升级后，这些事情起不到锻炼作用的缘故。背了几页，发现经验值才到 0.5%， 凌霄立马放弃了速记的刷点，寻找起了其他赚经验值的路径。找了一上午才发掘出心算、绘画这2个技能。凌霄不会画画，他画的是几何模型，乱画乱涂得不到经验值，只有画几何的时候给的经验值最多，尤其是那种多面体。不是什么行为都能被系统承认为技能。凌霄总结了一下经验，速记提高了记忆力，心算提高了计算力，而绘画则提高空间想象力。这些技能的共同点是，他们都锻炼到了凌霄的大脑。而面板里的其他技能就更不用说了，不仅锤炼了他的身体，还强化他对肉体的运用技巧。这些都是对凌霄有着明确的正向提升。第3章，体质10。也许以后潜力点的获取不会像现在这么容易，要把点数加在力量上面吗？凌霄有些复杂地看着面板上的潜力点，如果将力量加到10，那他就有了和吴勇同等的体魄，再加上他比吴勇高出1点的敏捷属性，凌霄的胜算应该很高。但问题是，真的要为了吴勇浪费珍贵的潜力点吗？毕竟他现在病好了，体质也上升了，力量提升并不困难，不管是肌肉训练还是威能提炼，都能让他的身体更加强壮。凌霄摇了摇头，轻叹了口气。
下午自由对抗前还有搏击课跟步法课，以及每天训后1小时威能提炼。他的前2个技能都到了升级的临界点，到时候应该还能刷出2个属性点，不着急做决定。自由对抗是每天正式课程结束后的实战训练，学生对学生1对1实战自由搏斗。当然如果你够强，1对多也是可以的，不能下死手，也不能造成终身残疾，其他正常的伤害都是属于允许范围。虽然凌霄已经习惯被人瞧不起了，但这次真的不太想输啊。凌霄闭上眼睛，开始进行威能提炼。学校传授给他们的威能提炼法是结合了气功、冥想以及一些国家探索秘境时得到的古籍，取其精华，经过种种实践测试总结出来的。凌霄能感觉空气中有无形的力量通过他的精神力引导，包裹住了他的身体，全身上下的细胞宛如干涸的大地，贪婪地吸收着周围的能量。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 熟练度+1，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 熟练度+1，1分钟、5分钟、10分钟。凌霄睁开了眼睛，瞳孔震动。早上加的那一点体质效果远比想的要好，身体的能量吸收速度不仅比以前快了1半，细胞对威能的吸收量也大了不少。如果把凌霄引导过来的威能比作一坛水缸，那以前他的身体就好像人拿着吸管，不到5分钟就喝不下去了。而现在凌霄的身体就好像连上了水管，汲取了10分钟还没喝饱。凌霄不再犹豫，把剩下的2个潜力点都加在了体质上。轰隆！当体质到达了10点，全身的毛孔仿佛都被打开了。凌霄第一次感觉身体如此的轻盈通透，体内的力量在以难以想象的速度积累充盈。不好！包裹在身周的威能开始变得稀薄起来，这是他第一次遇到这种情况。凌霄全力以赴地运转起功法，分散在大气中的能量如同龙吸水一般席卷到他的身上，而他体内的细胞皆来者不拒，宛如无法满足的饕餮，将所有的威能接连吞下。身体汲取能量的速度正好跟凌霄提炼的速度相差无几。力量8大于9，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 熟练度+3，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 熟练度+2。凌霄精神既亢奋又紧绷，甚至连面板弹出来的信息都没去在意。他第一次如此畅快淋漓地提炼着威能。以前基本上他运转一次功法，周围的能量就多到吃不完了，得等到身体将威能彻底消化才能继续吸收。乃像现在，全身的细胞都在嗷嗷待哺，将所有的能量吞噬殆尽，还将其迅速地消化成自己成长的养分。凌霄放弃了午休，完全的沉浸在这种力量提升的快感当中。躺在床上的罗涛看了看窗户，又看了看轻轻摇晃的窗帘，脑袋上浮出了一些问号。明明没有风，为什么窗帘在动？一名扎着高马尾、身材高挑、体格如同猎豹般匀称的女人静静地看着不远处天空。她披着深蓝色的夹克外套，里面是一件黑色的修身背心，下面则是一条宽松的工装裤跟战术皮靴。秀丽的面容上，一条细长的疤痕从眼角延伸至下巴，再配上那如同虎豹般锐利的眼神，反而给人一种别样的美感。您好，您是王兰老师吗？我叫林磊，是过来接您的引导员。穿着衬衫西裤的戴着黑框眼镜的男人小跑了过来，态度恭敬地跟对方打了个招呼。女人点了点头，声线有种沙哑的质感。叫我蓝豹就好了。林磊脸上露出了恍然的表情，听说在猎人协会里都以外号称呼对方。那里是大3的宿舍吗？蓝豹指了指他刚才一直盯着的那片位置，在那下方是2栋学生宿舍楼。是的，怎么了吗？第1名的庄建宇，还有第2名林雪，也住那边吗？不，那里是 C 班跟 D 班的宿舍，庄建宇是 A 班，林雪是 B 班学生。蓝豹的眼睛微微睁大，冷冽淡薄的眼神有一瞬间被惊讶所取代，随后他咧开嘴角，露出了看到猎物般的笑容。蓝豹老师，这次没准会有意外收获。林磊歪了歪头，有些疑惑地扶了扶眼镜。跟吴勇的对决似乎被传出去了，凌霄能感觉到班里同学们异样的眼神，以及那小声的窃窃私语。凌霄是疯了吗？他不知道吴勇早对他不爽了，到时候被揍进医务室就知道后悔了。而武志行那边更是传来了明显的嗤笑。干得好，吴勇，记得让那个吊车尾吃点苦头。放心，我会好好指教他的。肃静，继续练习。身穿白色练功服的搏击课老师赵刚一声洪亮的怒吼，镇住了嘈杂的课堂。而凌霄根本就没有去理会他们的话语，他只是对着沙包认真地挥出每一拳，踢好每一腿。老师曾跟他们说过，军武搏击术博采了众家之长，传武、拳击、泰拳、跆拳道等等，要点招式前2年已经教过了，现在就剩下沉淀与持续的练习。搏击课目的就一个，让学生每一拳、每一腿都能发挥出应有的力量，学会发力。虽然与异兽厮杀时大家都带着武器，
但你不能武器一丢就成了废物。空有一副强悍的体魄，打出的却是花拳绣腿，而且发力技巧很多时候都是共通的。凌霄左脚在前半部，力量从腰到背，由背到肩，再由肩到拳释放出去。砰！沙包的躯体瞬间往内凹陷，上方的记忆屏幕显示出了红色的数字 667.4 千克。搏击教室的沙包是特制的，内部有着记忆器，目的是为了让学生及时矫正自己的出力问题。不过凌霄其实不需要这个，有个更加适合的他矫正装置。砰！搏击术 LV0 经验值加2，搏击术 LV0 经验值加4。一旦他打出的攻击发力正确，经验值加的就比较多。凌霄靠着系统纠正着自己的练习中的错误。砰！搏击术 LV0 经验值加5，搏击术 LV0 搏击术 LV1 潜力点加1。呼！感受着技能升级后身体的特殊领悟，凌霄调整了一下状态，深吸了口气，对着沙包挥下了这一拳。砰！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1，记力器 746.8 千克。凌霄的力量还没有抵达10点，但全力已经和吴勇相差无几了。第4章步法 LV2 凌霄的可能性。搏击术升级后，凌霄全力明显上升了，但是也因为技能的升级，经验值获取速度又下降了。但是凌霄没有停下动作，仍然持续着训练。毕竟这可不是像什么速记、绘画之类，军武搏击术本来就是他需要持续学习的东西。出拳、手刀、挥肘、膝击、踢腿，每次做完动作，凌霄都会停下来整理一下，思索着刚才有什么需要提升的地方。尤其是当某次经验值增量较高时，他就会仔细记下刚才的要领，重复锻炼。也因为这个，经验值的积累速度逐渐增快起来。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3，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2。沉浸在进步的喜悦中，凌霄忘我地锻炼着自己，甚至连老师盯了他许久都没注意到。王刚手掌摩挲着胡渣，眼神里浮现出一些诧异。本以为 C 班就武志行跟方文的发力入门了，没想到这小子还深藏不露啊！哪怕没看对方的记力器，身为退伍军人的王刚还是一眼瞧出了门道。这拳脚力量的转化，很明显已经达到了新兵入门水准。在这所学校里，除去大4的那批实习战士，现阶段能做到的学生估计也才20-30个吧。想起刚才学生讨论的对抗客约战，王刚也逐渐感兴趣起来。军武学院从来不阻止学生的战斗，如果连和人对练都不敢，那在异兽面前岂不是裤子都湿了？步法课是连着搏击课上的，步法要领以前都讲的差不多了，现阶段凌霄他们的课程主要是实战躲闪反击以及器械辅助闪避练习。今天就是器械辅助闪避练习。在2米宽的训练砖道里，轮转的自动枪械，枪口中不断的喷吐子弹，这些子弹是橡胶的，打在普通人身上可能会受伤，但军武学校的学生们身体经受过威能洗礼，肌肉强度跟皮肤韧度都远超常人，被击中顶多就痛上一下。凌霄戴着透明的保护眼罩，身体放松，重心微微前倾，像只野猫一样上蹿下跳，躲闪着奔来的子弹。砖道的墙壁里还时不时探出一根纤维杆，每次都是不同的高度，不同的方向，速度还很快。如果被他捅到，那估计整个人都得瘫在地上，随对面的枪械扫射。凌霄没有被杆子捅中过，但被子弹射中的情况还是有的。没办法，速度太快了，有时连续多发子弹袭来，身体根本来不及做出反应。步法 LV0 经验值加7，步法 LV0 步法 LV1 潜力点加1。就像上了润滑油一样，凌霄顿时感觉自己的脚步更加果敢且随心所欲了。脚趾、脚踝、前掌的发力越加灵巧，重心的掌握、躯体的转向扭动都跃上了一个台阶。下蹲、弹起、卸力、转身，凌霄整个人就好像跳起了踢踏舞。这2米宽的通道就是他的舞台。10分钟的子弹洪流结束了，凌霄喝了口水休整一下。屏幕上显示着他的成绩，被击中次数98次。大部分的失误是在技能升级前，步法到达 LV1 后，他被击中的次数大大降低了。凌霄看了下步法的熟练度，不禁挑了挑眉。步法 LV1 11.8%， 好快，比其他 LV 一技能升级快多了。要知道军武搏击术 LV1， 他刷到课程结束也才 15.5%， 现在才不到10分钟就 11.8 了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凌霄的视线移向了对面的机枪，又看了看墙壁里的纤维感捅道。压力，哪怕步法升级到 LV1， 凌霄也无法视那些子弹为无物，他还是偶尔会被击中。压力促使他不断的改善步法，挑战自己，不断的汲取经验值。如果是这样，那继续增压，经验值会不会刷得更快？凌霄走到通道门口，将开关从1档升到2档。来吧，攻击再猛烈一些。橡胶弹再次覆盖了通道，这一次
子弹更多，射速更快，墙壁的纤维杆也变成一次捅出2根。步法 LV1，经验值加9。步法 LV1，经验值加7。步法 LV1，步法 LV2，潜力点加1。敏捷9大于10。在2档机关第5轮的攻击中，凌霄的步伐成功的升到了 LV2， 甚至连敏捷也在训练中提升了一点。这也是第一个达到 LV2 的技能。志得意满的他尝试把机器调到3档，然后被射得找不着北了。不是 LV2 的步伐不够强，是单纯的肉体速度，动态视力跟不上。3档的子弹速度大大提高，纤维感也从2根升到4根。凌霄刚反应过来，子弹已经打中了身体了。这是硬实力差距，不是步伐等级能抹除的。而且速度代表了力量，3档的子弹是真的痛啊！没办法，虽然2档的压力变小了，但还是能获取足够经验值的。机关重新开启，凌霄又开始了他的密室闪避训练。王刚眼神凝重看着监控里的屏幕，视频里的学生像只翩翩的蝴蝶，与子弹激情共舞，脚步飘逸灵动，看得人赏心悦目。如何？旁边传来了有些飘忽的女声，留着干净的短发，身材有些纤细的步伐老师许若梅倚靠在桌旁。他轻轻地吞吐了一口女士香烟，姿态如猫般优雅。发现系统里有人调了难度，我就专门查看了一下。王刚双手抱胸，沉吟了一会，问道：算上大4的那批，全校有几个能做到这一步？不到10人哦。许若梅瞥了一眼屏幕里的学生，呵呵地笑了起来。这步法哪怕在猎人考核里也是优秀的，让人意外。王刚没有回话，从旁边抽出一个硬纸皮夹起的档案，翻到了第1页。那是一个面容清秀帅气，嘴角带着自信笑容的学生头像。凌霄，男，入学综合评分年段第3 ，C 班第1，现成绩年段排名382，班级排名36，倒数第5，还真是反差颇大呢。他入学后就患了一种怪病，隔3差5晕倒，没跟上大家的训练。啊，这我知道。许若梅想起来了，前段时间这学生就像咸鱼一样倒在了机关通道里，还是他过去领导医务室的。这身体可不适合上战场啊，为什么学校没劝退他？不是许若梅无情，哪怕成绩再好，如果在和异兽搏杀中晕倒，那和送死没什么两样。他的班导告诉我，凌霄的威能提炼效率非常优秀，仅次于前2名。许若梅渐渐睁大了眼睛，好像想到了什么。哎，前2名不是，前2名都是异能者。王刚双手撑住下巴，肯定了许若梅的猜测。学校认为凌霄有觉醒异能的可能性，所以一直对他保持着观望态度。整座潞州军伍，异能者加起来也才6个，只要异能觉醒，那无论是军队还是猎人协会都拥有了保送资格。第5章要以什么方式赢？不要松散，静心，赶紧趁着训练后的时间锤炼威能。铺着木质地板、空间宽敞的修行教室里， C 班的班导吴清华在分散打坐的学生间巡视走动。他戴着金丝眼镜，长发盘起，清丽的面容上毫无表情，看起来十分严肃。体力耗损后，细胞最为饥渴，一定要把握这段黄金时间。吴清华也是教导他们威能提取法的老师。隔位2米的赵思雅偷偷做了个鬼脸，随后也收敛起心态，开始端正的打坐起来。凌霄把视线移开，又看到对面的吴勇正挑衅的盯着他。他对着凌霄抬起右手，拇指贴着脖子，从左往右一划。呵，忍不住轻笑了一声。凌霄静静的闭上了眼睛。他已经没把待会的约战放在心上了，现在只有自我提升最重要。漆黑的视野里，凌霄换出了面板。现在潜力点有2点，在午休的训练中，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 的熟练度已经达到 92.9%， 没准待会就能升级了。略加思索后，凌霄决定往体质、精神各加1点。一个决定了细胞的能量吸收消化与容纳分量，另一决定了空气中威能的提取效率。这2个属性关乎着凌霄进步速度，尤为重要。加点。在精神抵达11点后，凌霄睁大了眼睛，瞳孔有些无神，大脑轻松空旷，宛如美美的睡了10几个小时。精神是如此的凝实有力，他甚至觉得自己能用意念去拨动物品。凌霄注视着自己身上的衣物，用意念将它往外一拉。失败了。好吧，果然只是错觉。凌霄悻悻地闭上眼睛，屏息静心，开始运转起威能提炼法。天上的威能开始汇聚，无形的能量洪流穿过了天花板，奔涌凝化，灌入到凌霄体内。凌霄的猜想验证了，越到后面，每点属性的提升越是巨大。相比午休时，现在11点的体质、精神、威能吸收汲取效率提升了近40%。汇集在身周的能量越加凝实，而他的身体就宛如夸父饮水，将威能全部吞入吸收。甚至凌霄还发现了意外之喜，因为能量提取转化效率的上升，威能提炼法的经验值也变多了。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 经验值加3，威能提炼法
残缺 LV1， 经验值+5。威能提炼法残缺 LV1， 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。迎向凌霄的能量洪流又扩大了一番，甚至连他11点的体质都有些来不及吞噬，零碎的飘散在他附近的空气中。离他最近的赵思雅以及另一位长相憨厚的同学眉毛微动，表情里流露出了些许疑惑。提取到的威能怎么突然变多了？班导吴清华停下了巡视的脚步，他先看了会下天花板，又把视线移到了凌霄身上。教师推了下眼镜，脸上面无表情。1小时很快就过去了，在周围同学零散的谈话声中，凌霄睁开了眼睛，长吐了一口浊气，身上欢呼雀跃的细胞回归平静，视野里还浮现着最后的几个面板消息。力量9大于10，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， 经验值+2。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， 经验值+1。站起身子，凌霄畅快地伸了一个懒腰，而吴勇则双手插着裤兜，神态松散地站在对面，对着他露出了冷笑。见此，凌霄也笑了起来。自由对抗是在大型的户外训练场全年段统一使用，实际上是允许以不同班级的人为对手的。只不过军武大学每月会抽几个班级组织擂台对抗赛，到时候不同班级的学生就是擂台上的敌人了。因此大家也习惯了在自班扎堆，以班里的同学为练手对象。除了年段排行前列的那些人，他们在班里可能找不到对手，无奈之下才会去别的班级对练。那不是 C 班的地盘吗？怎么不训练围成一团了？听说他们班里的吊车尾被欺负疯了，要跟武志行的小跟班干架。听到了两人谈话，他们旁边的同学也露出了感兴趣的表情。有乐子，要不混进去看看？走走走！看着站在边上的班导吴清华，凌霄的脸上露出了无奈的苦笑。他小声地对身旁的赵思雅问道：你为什么专门把班导喊过来了？赵思雅双手叉腰，凶猛地瞪起了眼睛。不把班导喊过来，吴勇真下狠手怎么办？随后这娃脸上露出了自诩机智的笑容，得意洋洋地说道：吴勇不是武志行，他可不敢不给班导面子。我也不敢。凌霄表情复杂地看着女孩的笑脸，不忍打断她那自得的氛围。而且对面的吴勇看到赵思雅跟他交头接耳的亲密状态，眼睛杀气都冒出来了。他真的会手下留情吗？轻叹了口气，凌霄眼睛环视了一下四周。该说看热闹是人类的天性吗？这群人连对抗训练都不做了，都围上来看乐子，甚至还有不少陌生面孔，估计是别班的学生。怎么连搏击课、步法课的两位老师也在？他们这时候不是该去食堂吃饭吗？看着混在人群里的王刚和许若梅，凌霄眼角微微抽搐。两学生约架有这么稀奇吗？连饭点都忽略了。哦，人群里传来一阵呼声，原来是吴勇走到了擂台上了。那里是人群特地空出来决斗场，地上用黄漆画着长宽各8米的方块，这是自由对抗的标准场地，双方必须在线内对战。虽然原则上说越线就算输了，但这是打架，不是标准的擂台竞赛。真打起来，谁在乎对面越不越线？只要不逃跑就行，痛扁对方才是唯一目的。哦，在另一片呼声中，凌霄也走上了擂台。场上的大多数人其实都是看乐子，不会说给谁喝倒彩或者特别支持谁。而武志行那边的一帮人则发出嘘声，大呼小叫起来。吴勇，给那小子点颜色瞧瞧，小心别把他打出尿了，那漂亮脸蛋得给他留着，不然他连小白脸都当不了了。在对面一片哈哈的嘲笑声中，赵思雅脸颊鼓起，狠狠地吸了口气。凌霄，加油！少女的喊声高昂尖细，竟在一时间压过了对面。凌霄回过头，淡笑地摆了摆手，随后他竟然看到室友也偷偷混在人群里。这个腼腆内向的男人不敢大声说话，只是对着凌霄比了比握拳的姿势。凌霄了然地对他点了点头，转身面向了自己的对手。现在他考虑不是该怎么打赢吴勇，而是要以什么方式赢。第6章，这就是你们 C 班的吊车尾。让开让开，你们都堆在这干什么？拥挤的人群外，一个体格接近2米、浑身腱子肉的壮汉推开了人潮。被他挤开的学生刚想喷人，但看到那颗浑圆光亮的脑袋后，止住了嘴巴。高亮雄，3年1班首席，综合评分年段第6名。武志行，你不来找老子打架，在这凑啥热闹？高亮雄挤到了武志行一群人身边，对着他就是一阵大嗓门质问。武志行揉了揉耳朵，语气嫌弃地说道：小声点，臭狗熊！先等等，我待会再去找你。他在班级里实在找不到适合的对手。方文那女的虽然步伐不错，但力量还差了他不少，打起来畏手畏脚的。这个高亮雄跟他实力排名接近，战斗风格也差不多，平时都是他俩对练。等啥？你到底在看什么好戏？看我手下教训一只臭虫！
武志行双手抱胸，脸上没有表情，但眼神里却充满了阴沉狠厉。曾经敢排在老子上面的臭虫，谁啊？让老子看看！高雄亮揉了揉光滑的脑门，有些感兴趣地看向了中间的擂台。吴勇右手捏了捏自己的脖子，对着凌霄挑了挑下巴。要空手搏斗还是上兵器？自由对抗的武器不是开刃的，金属外层也包了层塑胶，但重量没有削减。凌霄歪了歪脑袋，礼貌地笑道：“都行，你选吧。那就直接空手来吧。用兵器的话。”吴勇沉下身子，露出了残酷的冷笑：“我怕一不小心把你打死。”砰！吴勇的冲了过来，身躯宛如一只猎豹，速度直接超过了20米每秒。一眨眼间，硕大的拳头夹带着恐怖的力道来到了凌霄眼前。吴勇的笑容逐渐狰狞，他好像看到了凌霄的脸蛋被一拳打烂的画面了。凌霄面不改色的看着放大的拳头，微微的转了下身子，咻！拳头落空了，擦着凌霄的头发打在了空气上。啊！吴勇的表情凝固在脸上，眼神中透露出了一丝不可置信，但很快又被怒火所取代。狗屎运不错呀！又是一记凶猛的下勾拳呼啸过来，但凌霄微微一仰头，拳锋又以不到3厘米的距离错过。哦！看到凌霄又躲过了一拳，看热闹的观众们顿时兴奋起来。这才有意思嘛！如果一拳就倒了，那我们还看啥乐子？你他妈能躲几次？吴勇的攻击伴随着澎湃的怒火，如同密集的暴雨般降临。直拳、踢击、勾拳、回转3连踢、肘击、直踹，攻击的速度、频率越来越快，越来越凶猛。之前的几招好像只是热身罢了，而凌霄却眼神平静，连脸色都没变化。接近800公斤的拳头，2吨以上的鞭腿，这些能打死猛兽的恐怖攻击，在他眼里宛如一阵清风。而凌霄就是迎风飘荡的纸人，每次都差之毫厘，以最小的幅度躲开攻击。擂台上的战斗还在进行。一开始凌霄躲过前几拳时，观众们还会欢呼喝彩，但当他连续躲掉了10几波攻势后，围观的同学们也开始发现问题了。人群变得安静，开始窃窃私语起来。有点屌啊，他以前步伐有这么猛吗？这就是你们说的 C 班吊车尾？逗我？这比我牛逼多了。身高出众，满脸横肉的高亮雄摸了摸自己的光头，原本看戏的表情慢慢消失，眼神变得认真谨慎起来。喂，武志行，那小子是你说的臭虫？高亮雄撇了撇嘴角，呵呵一笑，这不是有2下子吗？我感觉你们班方文都没他能灵活。武志行没有回答高亮雄问题，他眉头紧皱，脸色深沉如水，阴冷的眼神里透露出了一丝困惑。而另一边，赵思雅睁大了眼睛，小嘴就没合上过，脸上满是不可思议。他双手摆在胸前，像只仓鼠一样。每当凌霄躲过吴勇的攻击，他就激动的握拳欢呼起来，有时还会忍不住跺起小脚。赵思雅，赵思雅回过头，发现同班的方文正站在他身后。他身高有1.75米以上，留着斜长的侧刘海，五官漂亮立体，双腿很长，笔直且富有力量感。怎么了，方文？让赵思雅没想到的是，这个班里排名第2，在女生间很有人气的冷淡酷姐，此时表情却显得有些扭捏。不好意思，凌霄，他是有接受什么特殊训练吗？赵思雅眨了眨眼睛，有些没想到对方会问这个问题。你跟凌霄最熟，所以我才想试着问你一下。看来打探别人隐私实在有些不符合他的性格。方文的耳垂泛起一些红晕，脸色尴尬地解释道：凌霄的步伐很厉害，我就想要问下有什么训练方法？比方文你还厉害吗？赵思雅能看出凌霄步伐很强，但完全没想到能达到让方文都惊讶的程度。方文注视着场上那个风轻云淡的身影，肯定地点了点头。比我强。赵思雅嘴巴张圆，像第一次认识一样看着场上的青梅竹马。可我也没看他有什么特殊锻炼啊。凌霄就告诉我他头痛的毛病好了。头痛？方文微微沉吟了一会，疑惑地把视线放回了台上。哦，又躲了一套连招。这吴勇体力还不错啊，怎么有点像遛狗？围观的人群又恢复了热闹，议论纷纭。只不过现在他们讨论的不再是吴勇几拳放倒对手，而是吴勇啥时候能碰到凌霄。哈哈，不间断地打了上百次重击，哪怕军武大学学生的体力超群，也难免会有些疲惫。吴勇身体微微喘息，眼睛瞪视着凌霄，后槽牙都快咬碎了。四周的议论声让他越加恼火，越加暴躁。原本他听到的应该是观众的欢呼，是暴力嗜血引发的亢奋尖叫，而凌霄就该倒在地上，像条臭狗一样跪地求饶，哭喊着放他一马，让赵思雅亲自过来求情，让他好好看看这男人有多丢人现眼。这才是今天该上演的戏码，而不是像现在这样被一群人当成跳梁小丑般围观，成为他们谈笑取乐的话题。
你个废物，有种别逃跑，正面跟老子打呀！吴勇弓起身子，把怒火恨意转化为力量，挥出了最凶狠的一拳，拳头落空了。就在他拳头想要收回时，却发现手臂动不了了，一只手指修长的大手紧紧地握住了他的手腕，宛如坚固的台前，死死地焊住了他的右手。行，那就正面打吧。凌霄的脸上露出了笑容，平淡的话语传入了吴勇的耳朵。你可别认输的太快了。一记猛烈的直拳破开空气，如同恐怖的战锤，狠狠地击中了吴勇的腹部。1.95米的汉子手脚离地，凌空抛起，倒在了2米外的地上。全场的空气顿时一静。第7章，你什么时候见过我的全力了？吴勇狼狈地倒在地上，眼睛凸起，捂着腹部，腰背弓起，像一只煮熟的虾米。他口吐出酸水，腹部钻心的绞痛让他连呼吸都有些困难。此时，刚静下来的人群开始议论纷纷。卧槽，刚才那一拳，人都飞起来了，全力接近800 kg 吧？凌霄啥时候练得这么猛了？吊车尾？你们 C 班的人还骗我说他是吊车尾？他是吊车尾，那我是什么？喂，武志行。高亮雄低头看着武志行，表情有些古怪。你确定你的小跟班打得过他？武志行深吸了口气，两手的拳头紧握，青筋暴起，脸色彻底难看下来。哎，那孩子发力也蛮优秀嘛。站在王刚身旁的许若梅面色诧异地看着擂台上的男孩，语气一如既往的飘忽。王刚双手抱胸，表情如常地说道：以前发力技巧不错，但谈不上优秀，现在算是开窍了。他顿了顿，继续说道：而且过去他也被身体水平拖累了。按理说，以他的威能提炼水准，早该有现在的力量了，但他的身体仿佛千疮百孔。王刚看了一眼不远处那位脸色一如既往严肃的 C 班班导，吴清华跟我说，如果凌霄提炼的能量是100，那他身体吸收的只有3到4，细胞消化的能量远不及提炼速度，所以他平时都是提炼一次威能，然后就停下了功法的运转。是因为他提炼一次，身体就消化不完了？王刚点了点头，给予了他肯定的答复。上军武大学前，他没接触过提炼法，也不知道这问题是本身就存在，还是得了怪病后引起的。许若梅若有所思地点了点头，重新把注意力放在了擂台上。吴勇捂着肚子，艰难地爬了起来，脸上满是心惊。凌霄就在一旁静静地看着他，没有趁机动手。怎么，不攻过来吗？吴勇紧了紧拳头，脸上出现了挣扎犹豫。还是说……凌霄微微歪了头，轻笑道：你害怕了？开什么玩笑？吴勇脸色顿时变得扭曲起来，他冲了上来，如同一根箭矢，带着凛冽的拳风。凌霄闪过了他的勾拳，随意地往他的小腿踹了一脚。吴勇顿时如同狗吃屎一般磕在了地上，还好因为出色的反射神经，用手垫住了地面。凌霄，这丢人的场面让燃烧了他的理智，强力的直拳从下道上瞄准了凌霄的腹部。凌霄转身半步扭开了攻击，自上而下一记肘击打在了吴勇的肩膀上。吴勇刚爬起来的身体又跪了下来，肩膀的重击打得他半块身体都瘫软了。凌霄俯视着在地上捂着肩膀挣扎的吴勇，静静地说道：继续，你再瞧不起老子吗？砰！一记右勾拳，吴勇又滚到了地上，嘴角肿起，还流着鲜血。凌霄安静地看着对方从地上爬起，很有礼貌地问道：继续，我要宰了你！砰！吴勇的身体又倒了下去，事情好像又陷入了循环。吴勇攻击了，凌霄躲掉；凌霄攻击，吴勇倒下了。凌霄表示继续，吴勇又爬起来了。场外同学的表情也从诧异到震惊到麻木，眼神木然地看着擂台上的重播剧，怎么感觉完全不是一个级别的？凌霄那句继续有点带感啊，他好装逼，我好喜欢啊！甚至人群中还有掺杂着一些女性的议论声。我突然觉得凌霄今天比以前帅了很多。对对对，你也这么觉得吗？你们说这么大声，不怕赵思雅听到啊？怕什么？而且我听说他们是发小，不是情侣。青梅竹马太熟了，比不过空降的。听到了隔壁人群里突然出现了自己的名字，赵思雅转过头。啊！她眨巴着大眼睛，小手挠了挠头发，眼神里透露着纯真茫然。刚才议论的几位同学顿时羞愧地撇过了脸。继续，相比鼻青脸肿、浑身都是泥土汗水的吴勇，凌霄这边反差就大多了，干净的像是公园散步，身上都没怎么出汗。哈哈哈！吴勇喘着粗气，满是恨意地盯着凌霄。他不是傻子，看出了凌霄步伐水平的碾压，攻击打不中人，他永远赢不了，只能吃瘪挨打。不能这样下去了。想定如意，吴勇啐了口血痰，一脸不屑地说道：你的拳头轻飘飘的，只敢躲，是怕老子一拳把你打死吗？有胆正面接老子一拳，
我让你见识一下打人的拳头是什么样的。这当然只是嘴硬，凌霄的拳头他自己体会过，力气应该没自己大，但发力技巧比较优秀。此消彼长下，全力跟他一个级别。他这是没有办法的办法，幼儿园小孩都听得出他在放屁。吴勇说出来自己也觉得丢人，但出乎意料的，这个蹩脚的激将法竟然成功了。凌霄表情怔了一下，随即脸上露出了淡淡的笑容。好啊！吴勇狂喜不已，扭曲歪肿的脸庞上爬上了残忍的狞笑。别后悔！砸碎！硕大的拳头捏得紫青，掀起刺刀般的拳风，直奔凌霄的胸口。这一拳，吴勇毫无留手，使出了全力。他甚至感觉能一拳直接打死一头牛。而凌霄没有躲闪，也是抬起拳头，笔直地迎了上去。他要正面相碰。见此，人群的气氛瞬间沸腾起来。砰！两个夹杂着巨力的拳头正面相碰，拳骨的相撞击散了周边的空气，发出了巨大的声响，但没有想象中的势均力敌。在撞击的一瞬间，吴勇的右手瞬间败退，宛如软弱的皮带般向后甩去。啊！吴勇捂着没有知觉的手臂，发出了痛苦的悲鸣。他感觉刚才拳头好像跟一颗铁锤相撞，恐怖的拳力瞬间把他碾过了去。凌霄看了看自己完好如初的右手，上面只是有点泛红，连痛感都没有多少。强达11点的体质让他的骨骼有着远超常人的坚韧，硬度直逼钢铁。吴勇脸上满是痛苦，目眦欲裂，不可置信地吼道：不可能！你的力量怎么突然变强了？慢慢地走到吴勇身旁，凌霄歪了歪脑袋，露出了疑惑的表情。你什么时候见过我的全力了？第8章胜！你到底什么时候见过我的全力了？啊！吴勇的表情凝固在脸上，瞳孔紧缩，好像猜到了什么。我可不记得有对你全力挥拳过。凌霄揉了揉手腕，眼神冷漠地说道：你的意思是，你一直在对我手下留情吗？是啊，就像你说的一样。凌霄笑了笑，把一开始吴勇的话重复了一遍。我怕一不小心把你打死了。凌霄的力量跟吴勇一样都是10，但敏捷直接碾压了他2点，搏击术的发力技巧也比吴勇强。说实话，他现在也不知道自己的全力达到多少了。你他妈！恼怒、屈辱、痛恨，吴勇脑内的弦直接断掉了。他抬起仅剩的左手，毫无章法地挥向了凌霄。啪！像开始一样，他被凌霄的手紧紧地禁锢住了。凌霄右手握拳，深吸了一口气，咬紧牙关，不要放松。他的身子如同上弦的发条，腰肢微转，胳膊向后弓起。我这就让你见识一下我的全力。在吴勇逐渐充斥恐惧的眼神中，如炮击般恐怖的拳头轰在了他的脸上。砰！这个1.9米的壮汉再次飞向了天空，这次飞得更远，摔得也更狠。啪嗒！吴勇倒在了地上，脸庞扭曲，这次没再爬起来了。全场寂静。哦！接着如潮水般的欢呼声响了起来，还夹杂着高昂的口哨声。牛逼！卧槽，还留了一手。刚才的台词也好装逼，我得记下来。凌霄，你今天帅得像个牲口啊！这就是你们 C 班的吊车尾，这就是你们 C 班的吊车尾，我吊你马呀！到底谁谎报军情？凌霄！不远处的赵思雅在那大力的招手，可爱俏丽的小脸上布满了兴奋的红晕。凌霄没去看倒地的吴勇，径直地走回了赵思雅旁边。对于附近女同学们那有些好奇的眼神，他也尽可能地无视掉了。赵思雅抓住凌霄的2只胳膊，让他老实地站着，随即他装作一副严肃的模样，绕着他转了一圈，时不时蹲起站立，把凌霄看了个遍，似乎想要找到什么奇怪的地方。你在干嘛？凌霄感觉自己有些绷不住了。老实交代，你什么时候变得这么厉害了？赵思雅皱着眉头，伸出白皙的手指戳着凌霄的肚子，好像是在表达坦白从宽，抗拒从严。在我头痛好了之后。凌霄觉得自己没有撒谎，他确实是头痛好了后就拿到系统了。头痛好了还能练成神功吗？赵思雅唇齿微张，一副相当震惊的样子。凌霄无奈地捂住了脸，叹了口气。别人不行，但我不就是因为头痛才越来越弱吗？也是猴。女孩手指捏着自己的下巴，略加思索，随后认可地点了点头。来到武志行一帮人跟前，班导吴清华语气如常地说道：你们几个跟吴勇关系好的，赶紧把他送到医务室去。哦，好的好的。在武志行那快要火山爆发的脸色下，武志行的跟班们连忙点了点头，机灵地远离了这个炸药桶，联手把吴勇送去了医务室。看了眼没有打算动身的武志行，吴清华扶了扶眼镜，转身离开了。喂，武志行，咋样？你今天好像特丢人啊。高亮雄看着武志行的那一张臭脸，嘿嘿一笑。狗熊，你今天最好别惹老子，不然我让你满地找牙。行啊，我可太期待
你待会有多强了？武志行深深地吸了口气，他现在确实需要好好发泄一下了。不怕死就跟上来吧，我今天可不会有任何放水。先别说大话，不然你待会又得丢人。高亮雄跟在武志行屁股后面，脸上满是好战的兴奋，浑身恐怖的肌肉一抖一抖的。武志行慢慢的往外走，在路过凌霄身旁时，他的眼珠微微一动，唰，没有丝毫预兆，一记快如闪电的鞭腿劈向了凌霄的脑袋。砰！在赵思雅和附近同学的惊呼声中，凌霄抬起了右臂，结实的挡住了这个宛如战斧的腿击。恭喜啊，吊车尾，你好像变强了点。武志行的腿没有放下，保持着单脚站立的姿势，嘴上说着恭喜的话，但他眼神里没有丝毫笑意。再过2周就到月末了，到时候我们也好好比划比划。凌霄愣了一下，脸上露出了一如既往的平静笑容。好啊。武志行放下左腿，深深的看了他一眼，慢慢的向前走去。喂，凌霄小子！跟在后面，高亮雄双手按在凌霄的肩膀上，笑容满面的说道：你可得好好变强啊，不然可碰不了武志行那逼人。凌霄被恐怖的巨力晃悠着肩膀，一脸懵逼的看着这个突然找他搭话的光头大汉。好的，你是？我叫高亮雄。光头巨汉拍了拍凌霄的肩膀，露出了2排洁白的牙齿。你步伐很屌，我有预感你以后会成为一个好对手。高亮雄竖起大拇指，捶了捶自己那澎湃的胸肌，对着凌霄挑了挑眉毛。总之别松懈，加油！希望今年的年段排名赛能遇到你。好的，谢谢。看着这个社牛大汉远去的背影，凌霄跟赵思雅面面相觑，还能清晰听到高亮雄那洪亮的嗓音。武志行，你混蛋，等我一下！赵思雅晃悠了一下脑袋，从懵逼中清醒，她双手叉腰，像个老妈子一样皱起眉头。你呀，还真想跟武志行打呀？他能一只手打10个吴勇。哈哈，放心，我有自知之明。右手的小臂还在隐隐作痛，凌霄很清楚自己现在远弱于武志行。那个腿击，武志行流利了。想起刚才看到的那高达14点的恐怖力量值，以及那接近 LV2 的搏击数，凌霄马上就明白了自己和年段前列的这些人差距到底有多大。还有刚才那个光头巨汉，力量竟然达到了15点。如果不是他敏捷只有11点，比武志行的13点差很多，凌霄都快认为他比武志行强了。不过哪怕是弱项的敏捷属性，高亮雄也比凌霄还要高上一点。也许在他们眼里，凌霄现在能拿得出手，估计只有 LV2 的步伐了。摸了摸赵思雅的脑袋，凌霄安抚了一下青梅老妈子的担忧。别担心，现在打不过，不代表2周后打不过。第9章，母亲，人类的剑与盾。和赵思雅在食堂吃完晚饭，凌霄回到了宿舍。室友罗涛不在，估计是直接去选武器选修教室了。凌霄晚上也有武器选修课，但是他得回来打个视频电话。000，在一阵轻快的响铃声中，视频通讯很快就连通了。妈！屏幕里是一个40多岁的女性，她头发简单的扎起，曾经漂亮的容貌经过岁月的蹉跎，爬上了些许尾纹，眼睛中透露着一些知性与沧桑。凌霄的母亲林清荣，一名普通的小学语文教师。你怎么又打电话回来？都说了不准给我退学。凌霄还没开口，屏幕那边的母亲已经板起了一张脸，对着他一阵严厉的呵斥。军武大学多好啊，国家重点补贴，学费全免，包吃包住。你现在退学有什么用？还能挣几个钱？还不如在里面多学点东西。家里也没负债，哪需要你挣钱？停，我不是要说退学的事情。脸上泛起苦笑，凌霄急忙打断了老妈的怒气连招。前段时间凌霄有了想要退学的念头，跟母亲商量了几次，都被他骂得头破血流。当时主要是凌霄对自己灰心了。凌霄家是单亲家庭，老妈的教师工资虽然稳定，但又要交房租，又要负担小妹的学费生活费，生活总是过得紧巴巴的。所以他当时就有了退学挣钱的想法。以他当时的身体状况，正式工作估计是做不了，但是家教兼职是没问题的。军武大学是很吃香的，不仅有国家特级补助，而且毕业成绩合格可以进军队。蓝星大灾变后，许多曾经的人类居住地沦陷在了异兽的肆虐下。五国联盟也对世界的军事安保系统进行了剑盾分化，其中保卫人类现有领土的军队就是盾，主要责任是防止异兽入侵人类的现有居住城市，而猎人协会就是人类的剑，职责就是狩猎异兽，主动进攻，将侵占了人类城镇的异兽们狩猎、杀死、驱逐，夺回失去的土地。因为猎人的狩猎需要入侵异兽的聚集地，所以危险性相当高。也因为如此，异兽猎人的录取要求非常的苛刻夸张。军武大学的应届毕业生能符合要求的估计不到1/5，而对比下来，军队要求就相对简单了。只要在军武大学成功毕业，
或者通过了军队社招考核，都能得到军方的录取，直接吃上公家饭，待遇相当优越，甚至连家人也能得到国家的额外保护，而且也比较安全。退役后还能去军武学校当老师。顺便一提，军队跟猎人协会不是两不相干的机构，有些实力强悍的战士也会偶尔兼职异兽猎人。军队里有些军衔甚至还要求战士拥有异兽猎人的等级证件，而异兽猎人隐退后也可以直接平调到军队当军官。也是因为如此，世界各地的军武大学成为了家长心中的香饽饽。而且就算实力不足，没法毕业，进不了军队，但也可以给那些老板当保镖啊。军武大学的学生在普通人眼里可个个都是猛人，工资可低不了。唯一的难点就是录取条件问题，对学生身体素质要求太高了。潞州市几百万人口，军武大学每年录取到的新生也才400-500人，所以许多的家长会未雨绸缪，请军武大学的学生给自家孩子当家教，薪酬很高，一节课至少有800以上。以前凌霄因为赶不上学校进度，休息日如果人没晕倒，就得抓紧时间锻炼，没法出去兼职挣钱。所以后来心灰意冷，认为自己毕不了业，凌霄就萌生出了退学的想法。退学后，他可以趁着清醒的时候去兼职，让家里的生活变得宽裕些。只不过这是遭到了母亲的强烈反对，甚至好几天不理他。妈，我不是想提退学的事。听到凌霄没打算说那事，林清荣的脸色才略微缓和下来。那你打电话回来干嘛？就不能是儿子想你吗？凌霄乐了，对着摄像头调侃起来。有什么好想的？你们训练那么辛苦，能休息就多休息。林清荣挥了挥手，一脸嫌弃，不过嘴角还是不由自主地翘起一丝弧度。珊珊现在是住学校吗？她学校离家20几公里，来回太麻烦，我就让她住宿舍了。珊珊是凌霄的妹妹，今年刚上高中，成绩还不错。那您一个人在家不无聊？需不需要儿子？我回去看你。你们在家一天到晚吵得要死，现在我难得清闲。林清荣夸张地揉了揉自己的耳朵，呵呵一笑。而且他每周末都会回来，你就别操心了，别给我落下课程。凌霄的母亲知道军武学校很辛苦，所以一直不让儿子专门回去看他，哪怕两人距离不到100公里。他还非常担心凌霄在路上昏倒了。军武学校有专业的医疗机构，凌霄如果头痛的毛病犯了，在这里能第一时间得到救助。这些事情虽然母亲没有直接说出来，但凌霄心里还是很清楚的。妈，我头痛好了。林清荣愣住了，随后连忙拿着手机凑近了自己的耳朵。你刚才说了什么？凌霄由衷的笑了起来，大声的将刚才的话重复了一遍。我说我现在头痛的毛病好了，不会再昏倒了。你有再去检查一下吗？要不要钱？我这边打给你。林清荣的语气有些急促、惊喜以及一些害怕、失望的惶恐。您忘了？医院检查不出来的。看着母亲焦急的神色，凌霄耐心的将事先编好的说辞讲了一遍。我以前头痛的时候，脑袋每天都沉沉的，现在这些毛病都没有了。凌霄手臂抬起，比了比自己的肱二头肌。校里的医生说，可能是因为以前我威能提炼速度太快了，细胞消化不了，压迫到了大脑。以前凌霄有跟母亲解释过威能是什么东西，现在我经过训练，身体素质跟上了，这个症状也就解决了。这些东西都是瞎扯淡，但为了让母亲早点安心，说点谎有时反而是好办法。他老人家总是很相信医生的话，而且他头痛确实好了，以后应该也不会有晕倒的症状了。果然听了凌霄的说辞，林清荣重重的松了口气，整个人看起来都轻松了许多。那就好，那就好。所以要不要我回去看你啊？凌霄的俏皮话刚说完，就看到老妈又板起了脸。你好好训练，这2年没跟上的快点补回来，别到时毕不了业，知道吗？凌霄从善如流地点着头。现在先好好学习，到时候能考上军队就好了。放心，没准你儿子还能考上猎人呢。你还惦记着猎人啊？林清荣一副拿他无可奈何的样子，伸出手指点起了摄像头，就好像是在戳凌霄的脑袋一样。你从小就嚷着要成为猎人，现在训练都跟不上了，还觉得自己能够考上猎人吗？而且猎人可是非常危险的，妈妈不希望你做那么危险的工作。妈，别担心。对于母亲的担忧，凌霄露出了温柔且饱含自信的笑容。只要我变得足够的强大，比异兽强10倍、100倍，那猎人的工作也不再危险了。你儿子会成为猎人，而且还会是世界最强的猎人。第10章狂剑妙飞。军武大学每晚都有武器选修课，每种武器都有不同的教师。双手大剑、宽刃战刀、加单手盾、大锤、巨斧、长柄大刀、猎兽大巨刀等等，基本上都是本身带有重量、硬度且适合挥砍的兵器。至于什么单手剑、刺剑、军刀、唐刀、苗刀、鹰绳武士刀、镰刀、长鞭等等，
学生们不可以将其当作选修武器，只能自己玩玩，没有祭典。按照老师们的说法就是，你们这些弱鸡，拿这种东西是要给异兽搓泥，还是修毛？破防都破不了，还打个屁！至于那些武器有没有人用，那当然是有的，但那些人都是大佬，拿着细剑也能砍死异兽，人家有余力去选择自己的喜好，而学生还是老老实实的选点能砍得动的吧。至于枪炮之类的热武器，学校有枪弹射击场，但没有专门的课程，学生课余时间可以过去玩玩，那有工作人员给予指导。真的喜欢枪械的话，那就毕业后加入军队，防卫时会经常使用到。猎人协会则用的较少，而且多数是那种反器材重型狙击枪，开打之前先远距离偷袭几发再说。并且在军武大学，理论上你学几种武器都是允许的，只要有一门武器熟练度达到学校的毕业合格线就行。但人的精力是有限的，大多数学生都只会专精一门武器。林霄也是一样，他选修的就是双手大剑。这个班大概50多个人，都是大3个班级的学生。军武制式的双手大剑，长 1.6 米，单剑柄就有40厘米，剑刃 1.2 米，剑身由宽到细，基部最宽25厘米左右，末端最窄15厘米，两刃薄，中部较厚，有接近3厘米。整把武器由微母合金打造，重达25 kg， 普通人还真的挥不动它。小崽子们，姿势摆正，把好重心。挥剑不能只靠双臂，想想你们发力课是怎么教的？教双手剑的老师叫妙飞，是一个豪爽奔放的男人。他头发偏长，凌乱披散，胡子邋遢的外表看起来像个失意中年人，但笑容却十分的张狂豪迈，给人一种野兽般的气魄。此时他正赤着双脚迈步在挥剑练习的学生间，敏锐地指出每个人剑术的不足。张猛，控制好挥剑的力度，你剑锋抖动太大了。林海峰，重心太松散了，脚步迈开点。李小雨，你反手挥剑太不熟练了。斜上撩，从左下到右上，这个动作给我多练几遍。还有你，剑锋歪得稀巴烂，异兽站着不动都劈不着，准度不够就先收几分力，等精准度上去再慢慢加。妙飞的眼光十分的犀利，在学生眼中标准的动作，到他那往往破绽百出，班里很少有能不被他挑毛病的学员了。在比较靠边的位置，妙飞停下了脚步。一个长相不错的男生正心无旁骛地挥舞着大剑，表面上看起来没什么名堂，但重心牢固，剑锋弧度很标准，由慢到快，由动到静。剑刃停下的时候没有太多颤动，可以看出挥剑者的双手十分稳当，并且留有余力。下劈、侧劈、横扫、斜上斩，循序渐进，每招每式都做得很到位，基本功稳妥扎实，而且发力技巧看起来不错，整个背部就像拉满了弓弦，力量层层递进，剑身的角度没有偏斜，以最小的风阻撕开空气，斩击漂亮且充满力量。妙飞凝神看了一会，咧开了嘴巴，还可以啊。这个男生他印象蛮深的，叫做凌霄。以前在大剑班里剑术算中上，主要是态度不错，没有好高骛远，很注重基本功。当然，以前他引起妙飞关注的不是他的剑术，而是他在课堂上昏过去好几次了。那突然不省人事，咸鱼扑街的绝活真的让妙飞大开眼界。什么时候病猫子都能上军武大学了？以前他水平还没这么高吧？啥时候进步了？妙飞挠了挠乱糟糟的头发，有些困惑的喃喃自语道：刷！双手剑 LV1 经验值加1，双手剑 LV1 经验值加1，双手剑 LV1 经验值加4。凌霄眼睛顿时一亮，停下动作，琢磨起刚才那一剑的要领。他双手剑本来熟练度就达到 95% 了，晚上课程开始没多久就升到了 LV1， 升级后他剑术变强了不少，但也跟别的技能一样， LV1 的经验值大幅度削减。没办法，他没法像步法课一样靠机关吊档给自己增压，总不能找人对练吧？以这大剑的重量，哪怕没开刃，劈到身上也是会死人。哪怕军武的学生体格强壮，但被夹杂着巨力的钢刃挥中，恐怕也得躺上10天半月。大家都是学生，可没有余力手下留情，所以凌霄只能跟搏击术一样，记下经验值较多的一剑，重复锻炼，直到掌握为止。一般系统给他高经验值，就代表他的要点做对了，朝着这方向修行，进步会比较快。双手剑 LV1 经验值加2，双手剑 LV1 经验值加1，双手剑 LV1 经验值加1。当经验值又开始一片加1时，就代表凌霄已经熟练掌握了这一招，再重复锻炼下去也没太多进步了。凌霄停下了复课，开始练习别的剑式。正手侧劈，双手剑 LV1 经验值加1，反手侧劈，双手剑 LV1 经验值加1，回旋斩，
双手剑 LV1，经验值+1。手腕过于僵硬了。哎，凌霄停了下来，由于训练过于专注了，他这才发现老师正站在不远处看着他。妙飞走到凌霄的身边，拉起他抓剑的右手。虽然说主手关节固定能让剑锋更稳，但也很容易剑招过于死板。剑术老师手指拨弄着凌霄的手腕，淡淡的说道：“而且这里绷得太紧，会挥砍少了一段发力，虽然不多，但也不能忽视。”妙飞接过凌霄手中的大剑，从上到下用力一挥，唰，剑身化为一道黑影，划过巧妙的弧度，切开空气，稳稳地停在了正前方。由极快到极静，直接停顿，没有一丝颤抖。我们要在挥砍时放松关节，在斩击命中的前一瞬间再绷紧手腕。妙飞将大剑还给凌霄，抬了抬手：“你试试。”凌霄左右转动着自己手腕，琢磨着老师的话语，若有所思。稍请。他双手举起武器，像刚才妙飞一样向前挥剑，唰，双手剑 LV1，经验值+6。不错。妙飞挑了挑眉毛，眯起眼睛，脸上又带起了张狂的笑容。如果是熟悉他的人就知道了，这是狂剑妙飞发现了好苗子的表情。第11章，加点规划。赵思雅得意洋洋。3小时的大剑课很快就过去了。回到宿舍的凌霄简单洗漱后，就盘腿在床上准备威能提炼了。学校提倡学生们一天至少要有3次威能提炼，分别是早训后1小时，下午课程结束后1小时，晚上武器课后1小时。这些课程都是大量消耗体力，人体细胞处于饥渴状态，威能吸收效率较好。当然，一些刻苦的学生会在午休的时候也坚持锻炼。至于提炼时间不是越久越好，绝大多数学生1小时已经让细胞处于充盈状态了。凌霄也是，他现在体质高，能吸收的能量多，但他提炼效率更高，威能浓郁的都快接近液态了。像他以前只有7点渣体质的时候，吸收5分钟，身体已经饱了。如果真的有人提炼1小时还不够，那估计是体质好，但威能效率不够。可以自行增加提炼时间，比如武志行提炼课每次都最晚才走，跟以前的凌霄成另一个极端。而早训其实就是肌肉锻炼课程，早上6点到8点，先快跑20公里热一下身子，然后就开始上大重量器材锻炼肌肉，跟健身房差不多。虽然威能可以强化人体的力量，但不能只靠威能，普通的锻炼方法也是有效果的，要每天坚持下来的。而且这些锻炼还能辅助威能吸收。至于一天的文化课，实际上不到3小时，主要讲的是人类5国联邦、猎人与军队区分与注意事项、猎人与军队等级与权限、异兽种类与应对方法、人类现沦陷地狱、大灾变史等等。2年多了，这些课程其实已经都快讲完了，以后文化课估计会替代成别的训练课程。毕竟军武大学不是正常大学，文化课的绩点很小，只要成绩合格就行。坐在床上，在威能提炼前，凌霄先打开了个人面板。姓名：凌霄，潜力点2，力量10，敏捷10，体质11，精神11，技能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 3.5%， 搏击术 LV1 17.5%， 双手剑 LV1 25.9%， 步法 LV2 2.2%。在与吴勇的战斗中，搏击术跟步法都有了些许提升，获得了不少经验值。也许以后可以尝试找强者切磋，感觉是个刷经验的好路子。至于双手剑为什么熟练度这么高，那还真的得感谢妙飞老师。他今晚时不时提点凌霄几句，凌霄的经验值就立马飞涨上去，眼光真的是独到犀利。看着面板上的2点潜力点，凌霄微微陷入了沉思。这2个点数分别是提炼法 LV2 和双手剑 LV 一时得到的。最稳妥的加点方法是体质跟精神各加1点，这2个关乎着进步速度。而力量点数，凌霄觉得前期真的没有必要加点，毕竟无论是肌肉锻炼还是威能吸收，都可以提升力量。感觉力量属性前期是最容易升高。至于凌霄为什么纠结呢？那就是提炼法升到 LV2 后，他的威能提炼效率又上升了一个台阶，与精神持平的11点体质竟然都来不及吸收了。LV2 的威能提炼法相当于额外的给精神属性加了1点，让他的能量提炼效率溢出，造成了浪费。还有就是敏捷属性，凌霄不知道有什么高效的锻炼方法。今天他的力量属性狂升了2点，而敏捷属性只提升了1点，而且那还是在第2档的通道机关中狂轰滥炸下跟随着步法提升的。无论是武志行还是那个光头巨汉高亮雄，他们的力量属性都高于敏捷属性。由此可以看出，敏捷属性的提升要比力量属性困难。威能吸收好像无法直接提高敏捷，只能慢慢适应变强后的身体，将其运用开发到一定程度，敏捷属性才会跟上来。至于力量属性跟敏捷属性哪个更重要，凌霄觉得不能直接类比。力量属性相当于身体的上限，
而敏捷决定了你发挥出来的力量百分比，也就是发力损耗，而且它还关乎着动态视力、神经反射速度等。像高亮雄明明力量比武志行大，但排名却在他下面。晚饭的时候，赵思雅跟凌霄介绍了高亮雄这人物，不然他对于别班的狠人都不太了解。在凌霄看来，力量与敏捷最好还是持平，这样才能最大的发挥出应有的实力。不过这也只是一些猜想，毕竟凌霄还没有太多的验证机会。安静的思考了一段时间，凌霄往体质上加了一点，而另一个潜力点他决定先存着。现在威能提取速度应该跟身体吸收速度差不多，而敏捷现在也够用，没有必要事先加点。没准以后他能找到好的敏捷锻炼方法呢。潜力点这么珍贵，还是不要乱用。以后文化课上也得找点刷经验值的高效路子，不要浪费了那个时间段。而且今天妙飞老师的指点也让凌霄尝到了甜头，他觉得有必要主动去找各科老师多聊聊了，比如搏击课跟步法课的2位。打定主意，凌霄闭上了眼睛，准备开始威能提炼。他得抓紧时间锻炼自己，不然2周后面对武志行估计会输得很惨。澎湃的威能从如同无形的龙卷穿过层层阻隔汇聚到凌霄身上，密如滴液。而这一次凌霄的身体来者不拒，将所有的能量吸收殆尽，没有丝毫浪费。早上5点，凌霄精神奕奕地起床洗漱，跟着赵思雅在食堂吃了早饭。可能是因为身体经常接收威能洗礼，军武大学的学生不需要太长的睡眠时间，一般睡个40左右就足够了。田径场上，凌霄保持与赵思雅并行的速度，边跑边聊天，速度大概18米每秒，再快下去赵思雅就没有说话的余裕了。我跟你说，这几天室友教了我围棋，你也赶紧学一下，休息日我让你看看本小姐的聪慧。赵思雅今天扎了个小马尾，刘海被风拂起，露出了光洁白皙的额头。此时她正对着凌霄扬起小脸，得意洋洋，好像完成了什么丰功伟绩一般。学了点围棋你就变得聪明了吗？凌霄瞥了一眼发小，表情有些微妙。你个外行人根本不知围棋有多费脑子。才学会围棋的赵思雅怒斥凌霄这个外行人，他握起粉拳挥了挥，语气激昂地说道：我昨晚可是在嘉湖围棋平台跟25级的高手博弈了3盘，1胜2负。看着他那趾高气扬神色，凌霄差点被唬住了。他真不懂围棋，25级的高手到底有多强？围棋级别怎么分的？嗨嗨，这个吗？赵思雅别开了脸，开始顾左言右起来。你现在了解还太早了，新手应该脚踏实地从规则学起，你只需要知道25级很强就是了。见此，凌霄微微地眯起了眼睛。早练过后，凌霄偷偷在网上搜起了嘉湖围棋段位。在那个平台，从上到下，围棋段位分为人工智能贝塔 Go 职业9段、职业1段、业余8段、业余1段、业余1级、业余25级。也就是说，昨晚赵思雅跟最低等级的臭棋篓子下了3盘，还输了2盘。好家伙，凌霄差点绷不住了。不过学围棋倒也不是不行。扫了扫屏幕上的等级段位，凌霄若有所思地搜起了围棋教程。这些段位划分好像还挺符合他增压刷经验的需求。第12章我全背下来了。早上文化课上，凌霄快速地背下并理解了围棋规则。现在手机下了个嘉湖围棋平台，与同为业余25级的臭棋篓子博弈当中。他全神贯注地盯着手机，眉头紧皱，如临大敌，甚至连同学们若有若无的微妙眼神都没发现。凌霄，凌霄！赵思雅眼神闪动，手虚掩着嘴巴，脸色焦急地低呼着凌霄的名字。凌霄回过神，才发现班级里此时寂静一片，而其他同学正对他投以莫名佩服的目光。讲台上，戴着厚重的高度眼镜，脑门只剩下地中海的老师眼神冷漠，静静地注视着这个上课玩手机的学生。凌霄眨了眨眼睛，露出了些许尴尬的微笑。要知道，军武学校可不像普通的大学，这里的课程可不是你想旷就旷，想玩就玩。虽然文化课比重较少，但里面的知识对学生来说也是必须掌握的。像这节异兽课介绍的就是常见的异兽种类、危害级别以及应对方法。这课程甚至影响着学生加入军队或者猎人协会后的职业生涯。毕竟只有了解异兽，你才能知道它的习性、实力等级，以及自己到底能不能狩猎它，该如何狩猎它，与自己的生命安全挂钩，至关重要。哪怕是心高气傲的武志行，现在也在老老实实的听课，毕竟谁都不想拿生命开玩笑。凌霄以前头痛晕倒那是不可抗力，而现在上课玩手机就是严重的态度问题了。地中海老师放下教本，双手撑着讲桌，面无表情地说道：凌霄，你说一下黑辽野猪的体型特征以及危害等级。凌霄礼貌地站起了身子，将手机放在桌面上。黑辽野猪体长通常在2米到4米之间，高 1.5 米到3米，重2到5吨，鼻长，兽牙漆黑，四肢有巨爪，背部长有暗色鳞片，
硬度接近钢铁。普通个体危害等级为 D， 体长超过3米的个体危害等级为 C， 判定为高危异兽。讲台上的老师脸色没有放缓，继续问道：弱点是什么？如何狩猎？弱点是鼻子、腹部，并且躯体转向能力较差。建议在躲开异兽突进时，用武器砍下拱鼻或划开侧腹，待活动能力减弱再正面对抗。你继续说下隐刃螳螂的特征跟狩猎方式。隐刃螳螂的会在阴影处潜行隐身，体长在 0.8 米到 1.5 米高。说下蓝背金刚猿。鬼脸兽蛛呢？异兽课老师接连提着问题，而凌霄街面不改色的对答如流。一开始同学们的眼神还有些揶揄调侃，但当凌霄连续答对10来个的时候，他们的表情顿时变得不对劲了起来。好家伙，你小子原来这么萌吗？而邻桌的赵思雅则瞪大了眼睛，小嘴越张越大，一副惊为天人的样子。当凌霄答对快20个的时候，老师摸了摸自己的地中海，略带停顿地问道：你预习过了？我全背下来了。死！教室里顿时响起了一阵倒吸凉气的声音，同学们纷纷对凌霄投以惊悚的眼神，甚至连摆着臭脸的武志行都皱起了眉头，满脸惊疑地看着他。房间里还响起了一些小声的议论声。全背下来也太夸张了！卧槽，卷过头了吧？你他妈是人？牛逼！原来人家表面在玩，背地里却在偷偷努力。隔壁的青梅竹马已经被震慑得瑟瑟发抖了。看着一脸坦然的凌霄，地中海老师扶了扶有些滑落的眼镜。行吧，你坐下，别影响其他同学。凌霄坐了下来，重新打开了手机。这些课文他确实都背下来了。早上来到教室后，他想着刷点速记的经验值。凭借着速记 LV 加11点精神的记忆力以及敏捷时的一目十行，他辛苦地背完了整本书。结果打开面板，发现速记才涨了 5%。凌霄气得够呛，索性研究起了围棋。刚才那是他第一次下围棋，还没下2步就被叫起来了。现在对局已经因为他长时间挂机中断了。重新匹配，等了一会，凌霄又开了一盘对局。虽然规则都记下了，但凌霄从没玩过，对棋谱更是一无所知，只能凭着自己的理解瞎记把下。很丢人，但没关系，因为对面也强不到哪去。对局进行了3分钟，凌霄皱起了眉毛。为啥还没经验值啊？该不会围棋也不被系统成认为技能吧？不应该啊，这项目还挺锻炼大脑。凌霄搞不明白，但既然开了，还是把对局下完吧。就这样，在10分钟左右的时候，2个菜鸡互啄的臭棋篓子决出了胜负。凌霄赢了。围棋 LV0， 经验值加38。凌霄愣愣地看着面板里的信息，整个人都呆住了。他还是第一次见到如此丰厚的经验值奖励，原来是得对局结束才一次性结算经验吗？10分钟38点经验值还算可以，如果有加速的方法就好了。凌霄的目光移到了手机屏幕的右下角，在普通对局的按钮旁边有另一个对局按钮。快棋。嘉湖围棋的普通对局可能有10来分钟，但快棋能在5分钟以内结束对局，这是凌霄阅读平台使用事项时记下的东西。快棋模式启动，莫等几秒钟，他就匹配到了对手。果然，在这个浮躁的社会，下快棋的比下慢棋的人多很多，大家都想趁着碎片休息时间来上一盘。啪嗒啪嗒啪嗒，不到3分钟，对局就结束了。这次是凌霄输了，没办法，对局经验太少，快棋连给他思考时间都没有。围棋 LV0， 经验值加32。围棋牛逼！凌霄在心里盛赞围棋这门国粹，并且马不停蹄地开启了下盘对局。围棋 LV0， 经验值加33。围棋 LV0， 围棋 LV1， 潜力点加1。凌霄顿时泪流满面，想大声高呼一句：五虎起飞！没有犹豫，加上昨天存下来的潜力，凌霄往体质跟精神上各加了一点。现在他体质是13，精神是12，又给自己的修炼速度提上了一个台阶。话说，围棋能升得这么快，那其他棋类呢？凌霄顿时虎躯一震，感觉自己找到了狂刷潜力点的方法了。感谢大德大威赵思雅女菩萨的提点。转过脑袋，凌霄对着一脸呆萌的青梅竹马微鞠了一躬。为了报答他，凌霄决定在休息日全力以赴，让他感受一下 LV1 以上的围棋水平是有多可怕。第13章，好问的学生对练赵思雅。搏击术老师王刚觉得今天的凌霄有点不对劲。王刚老师，我这个侧上踢是不是有哪里没做好？说着，这个年轻人就旁若无人地对着空气甩出一道鞭腿，右脚蹬地的力量过大，腰杆重心有些偏移。好的，谢谢老师。学生低头思索着问题，走回了自己的位置，对着沙包矫正起刚才的招式。勤学好问是好事，毕竟王刚的职责就是这个。但问题是，老师，
为什么我总感觉我的下劈很无力？王老师，如何极短距离寸劲发拳？王刚老师，我感觉自己连环飞踢很容易失去重心。老师，王刚有些蛋疼地看着凌霄的背影，这同学问题是不是有点多啊？每隔几分钟就过来问他一次，每次都是不同的动作，把王刚都整懵了。一开始他还觉得这小子是不是故意消遣他，他就特意观察了一阵子。好家伙，还真的练得有模有样的。每次问完的问题他都会回去练上几十遍，练到后面还真的越发标准了。王刚甚至觉得自己都没法再挑出什么毛病了，这进步确实有点快啊。学生在自己的指导下逐渐变强，这是好事，身为教师他也很有成就感。但是王刚摸了摸自己的胸膛，觉得莫名的有点空虚，总感觉身体被掏空。砰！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6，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3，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4。有老师就是好啊！看着视野里的频繁冒出来的数字，凌霄的心里充满了丰收的喜悦。军武大学的这些老师都是经验丰富的高手，每次都能精准地找到他的不足。凌霄今天直接丢掉了脸皮，遇到问题就直接跑去求学，经验值刷的那是一把接着一把，爽得飞起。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1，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0。看到经验值又开始跳一跳0了，凌霄换了一套勾拳，发现经验值没加多少后，凌霄又屁颠屁颠的往老师的位置走去。因为走动的实在太频繁了，旁边的同学们看他的眼神也变得诡异起来，但都被凌霄忽视掉了。这些小事哪有刷经验重要？身为学生，他当然要把老师的东西都学过来啊。在王刚老师那突然显得有些沧桑的脸色下，凌霄又开始了他的虚心求教。今天的步法课不是器械辅助了，而是实战躲闪反击，学生之间1对1，2人一组。为了不影响练习，步法课的制服不是练功服，而是弹性不错的修身白 T 恤加黑短裤。吃我一拳！赵思雅粉拳紧握，对着凌霄打出一套丝滑连招，但都被他风轻云淡的躲了过去。哈！伴随着他的一记长拳，凌霄抓着他的胳膊往前一拉，脚下对着他小腿一扫，赵思雅顿时重心前屈向前趴去。普通人可能会狠狠地摔掉门牙，但赵思雅怎么也是军武大学的学生，他单手撑住地面，柔韧的腰躯扭转，对着凌霄的脑袋就是一击狠狠的甩腿。但凌霄早就猜到了，提前预判了他腿击的轨迹，仰头躲过攻击后，一把将他的右腿抄到肩上，紧紧锁住，并且凌霄身体前压，大手按住了赵思雅的脖颈，往下一推，少女撑地的单手顿时抵抗不住重量，无力反抗的趴在了地上，小脸蛋抵着光滑的木质地板。赵思雅苦憋的嘟起了嘴唇，为什么我现在都打不过你了？凌霄手捞着少女白花花的大腿，露出了大仇得报的笑容。以前好像都是你这样压着我，怎么样？地板凉不凉啊？可恶啊！可恶啊！赵思雅左手握拳敲击着地面，一副天道不公的模样。少女力量跟敏捷都是9，搏击术、步法都快达到 LV1 了，但想要打过现在的凌霄还是不可能的。行了，起来吧。凌霄放开了束缚，站起身子，赵思雅也一个鲤鱼打挺扑了起来。他恶狠狠地瞪着凌霄，揉了揉脸蛋：“你攻过来，别手下留情，看姐姐我不揍趴你。”见状，凌霄露出了似笑非笑的表情：“你确定？确定？来吧，妈耶！”他话音刚落，凌霄的拳头已经掠过了他的耳垂，凛冽的拳风直接吹起了他的头发。赵思雅缩了缩脑袋，被吓出了一张可爱的囧脸：“真的不用我手下留情？哈哈，还请多多放水。妹妹我从小身轻体弱的。”少女双目闪烁，唇角向上嘟起，装出了一副惹人怜爱的模样。呵，一招凶猛的直拳直奔凌霄的腹部，凌霄刚侧身躲过，拳头便化为手刀，直劈他的脖颈。凌霄轻巧的退后2步，赵思雅便乘胜追击，发起了回旋3连踢，随后被凌霄空中拦截，捏住了命运的后颈。少女像刚才一样趴在了地上，不甘地敲起了地板。可恶啊！为什么能挡住？可恶啊！凌霄虚坐在他的后腰上，有些好笑的看着自家发小。毕竟以前都是他放水跟凌霄对练，现在情况直接反过来了。起来吧，我稍微放慢点进攻速度，帮你练下步伐。哦，赵思雅拖着长音，被凌霄从地板上拉了起来。这次还是由凌霄进攻，赵思雅躲避反击。只不过这次凌霄微微压制了一下自己的水平，以赵思雅能够反应，但仍能感到压力的方式进攻。这个压力能使人快速进步，凌霄自己深有体会。落脚要稳点，我一旦连续进攻你就失去重心了。后脚跟不要翘起的太高，不然平衡性会很弱。不要只看拳头，我的双腿也会进攻的。身体转向脚步也要跟着调整，不然肢体会逐渐不协调。
凭借着 LV2 步法的理解，凌霄像老师一样调整着女孩的不足，而赵思雅也逐渐适应了凌霄的攻击节奏，从狼狈躲开慢慢变得干净利落起来。他估计都没发现凌霄在慢慢加快攻速，给他增压。在收回一记勾拳后，凌霄停下了进攻。怎么停下来了？赵思雅意犹未尽的在原地轻轻蹦跶着身子，好像很沉迷刚才躲开攻击的成就感中。凌霄食指弯曲抵在下巴上，思索着刚才看到的信息。步法 LV0 99.9%，这是赵思雅的数据，在刚才的慢慢进步中卡在临界点很久了，为啥还没有升上去呢？啊，不对！凌霄苦笑的摇了摇头，他陷入了一个误区。正常人哪会像他一样，经验值一到直接一股脑升级啊？肯定是得持续总结，将现在的领悟彻底消化，才能真正的掌握，不然甚至可能还会退步。凌霄以前有时昏迷多躺了几天，就明显的看到自己权力的下降。晚上回去你要好好总结思考一下刚才的要点哦。因为凌霄的表情很认真，赵思雅没有搞怪，乖乖的点了点头。看到青没有把他的话放心上，凌霄也放下了心，摆起架势准备继续训练。凌霄，能跟我组队一下吗？身后突然传来了一道冷淡且富有磁性的女声。第14章人形凶兽方文。站在凌霄身后的是位高挑的女性，步法课修身的衣服勾勒出了凹凸有致的身材，腿身比很高，黑色的短裤下两条漂亮的长腿笔直匀称，还颇具力量的美感。斜长的侧刘海配上清丽秀美的容貌，有点飒爽淡漠的酷女气质。赵思雅歪了歪脑袋，嘴中发出了喃喃的疑问声。方文，这个人就是3年4班的次席，排名仅次于武志行的女性方文。凌霄看着这位突然找上自己的同学，也跟发小一样满脸懵逼。接受着凌霄、赵思雅两双充满问号的眼睛的强势围观，方文脸色也逐渐变得窘迫起来。不好意思，打扰你们训练了。和外貌与气质不同，这位酷姐好像脸皮还挺薄的，耳根上很快就爬上了红晕。我其实就是想和凌霄切磋一下，因为他步法上面有些值得我学习的东西，而且换一下对手其实也能相互促进，更好的进步。方文声音越来越小，听起来咋开始有点底气不足的感觉。凌霄皱了皱眉毛，回头看向了青梅竹马，倒也不是担心他吃醋，从小就没见他有过这样的情绪，两人的关系比起情侣更接近亲人。只不过凌霄一直都是和赵思雅对练的，因为过去赵思雅怕他被别人揍得太惨，总是亲自跟他组队当对手，有种将他特别保护起来的感觉。说起来他还真的拖累了赵思雅很多，以前的凌霄太弱了，无法让他得到足够的锻炼，所以今天凌霄才会在步法课舍弃刷经验值的时间，全心全意的帮助赵思雅，尽力的弥补他。你决定？去吧去吧，我要跟陈菲菲练一练。赵思雅一脸大度的对着凌霄甩了甩手，跑去跟一旁对着他招手的女生搂在了一起。陈菲菲是方文原本的训练对手，跟赵思雅关系不错，不应该说赵思雅在班里女生中人缘都还挺好的，只不过为了照顾凌霄，害怕他垂心丧气走向抑郁，大多时候朋友的邀请都被他推掉了。这么看来，凌霄头痛消失后，赵思雅的生活应该会轻松不少，至少不用成天担心他这个发小在哪晕倒。凌霄暗叹了一口气，将愧疚藏进心底，转头面向方文：来吧，你先攻过来。行。在一眨眼间，方文的高挑的身影已经出现在了凌霄面前，带着一道恐怖的拳风。凌霄瞳孔一缩，显而又显地躲过了这记攻击，而方文的拳头如同赵思雅一样变成手刀，对着凌霄横劈过来，只不过速度完全提了一个档次，而且携带的力量更是远超赵思雅。砰！凌霄双手交叉挡住了这记手刀，但里面的巨力直接让他凌空飘起了10几厘米，等他双脚落地，位置已经在2米之后了。他被那道手刀低空击飞了2米多远，揉了揉手臂，凌霄眼神凝重地注视着方文。力量12，敏捷12，搏击术 LV1，步法 LV1 98%。不愧是年段第11名，力量敏捷全压了凌霄2点，步法更是逼近 LV2 了。这是目前凌霄见过的学生当中步法熟练度最高的，哪怕武志行也比不上他。虽然凌霄步法比他强，但力量速度都是远远不如他。LV2 的步法只能堪堪保护自己别输得太快。这女人没有说谎，她真的是抱着切磋进步的心来的。调整好了吗？我要攻过去了。方文活动了一下脚踝，一双长腿白的让人发慌。凌霄可不想尝试被踢中的滋味，这双美腿踢出的力量能轻松的让一头犀牛暴毙。压低重心，绷紧神经，凌霄深吸了一口气。来吧！白皙的长腿化作夺命的战斧，自上而下的斩了下去。凌霄怎么和方文练起来了？方文这次好像稍微认真了一点，凌霄能撑这么久还挺牛的，这步法再看一遍还是赏心悦目。这打得有点好看耶！两人对练越加激烈，
甚至还引起了同学们的注意。但身处其中的凌霄可不好受，他感觉自己在和死神共舞。方文的速度实在太快了，他竭尽了全力，大气都不敢喘一下，生怕自己再下一击中直接扑街。而方文感觉仍留有余力，他甚至还会在攻击时抽空观察凌霄是怎么躲开的。当然，凌霄也不是被动挨打，他也尝试去反击了，但两人的力量跟敏捷都差了2点。要知道越后面每点属性差距越大，方文的力量、速度、动态视力皆远胜于凌霄，哪怕步伐比他差些，但要躲过他的攻击还是轻松惬意的。甚至凌霄觉得自己真打中了，对他来说也不算什么，毕竟和他对比起来，凌霄的攻击估计有点轻，缺乏力量。步法 LV2 经验值加3，步法 LV2 经验值加2，搏击术 LV1 经验值加2。在方文恐怖的压力下，凌霄根本没有余力去看面板浮出了什么。唰，一个侧身，凌霄又躲过一击高踹，并试图还以一记铁拳。但令他没想到的是，方文竟然没有躲过这一击。他双手抓住了凌霄打出的右臂，用腹部吃下了这记攻击，而那高踹的腿并没有收回来。不好！凌霄手臂发力，想要快速脱离方文的掌控，但来不及，那条长腿的后侧已经碰到了凌霄，宛如河下的剪刀，将他的脖梗裹入其中。砰！凌霄趴在了地上，姿势跟刚才的赵思雅很像，唯一不同的是他面对的不是地板，而是方文那白皙的大腿。他现在就被方文的左腿夹在膝盖窝里，双脸贴着丝滑的肌肤，鼻息里满是少女的幽香。凌霄满脸通红，青筋暴起，不是害羞，是他感觉脖子都快被夹断了。啪叽啪叽，急忙拍击了几下地板。凌霄声音断断续续地说道：“我说了。”方文松开了那夺命的剪刀脚，带着歉意的笑容把凌霄拉了起来。不好意思，因为你真的很灵活，我打得有点着急了。说着，他还很贴心地帮凌霄拍了拍身上的灰尘，温柔的样子完全不像刚才的人形凶兽。还可以继续吗？问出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方文显得小心翼翼的。来吧，我没问题。凌霄活动了一下脖子，脸上重新燃起斗志。如果连跟方文切磋都怕，他后面该怎么跟武志行这个首席较量？好的。少女温柔的笑容消失了，气质恢复了冷漠凛然，充满了可怕的压迫感。在角落里，跟自家小弟对练的武志行满不在乎地收回了目光，并随手放倒了没躲开攻击的对手。不错啊，感觉阿晨这个老三都没法跟方文打这么久。现在凌霄实力在我们班到底排第几了？从昨天开始他好像就变了一个人，精气神都变了，这腿脚刹看起来好恐怖。我突然有些羡慕凌霄了。你这边看觉得爽，真轮到你就知道痛了。方文那腿能把你脖子拧断，我也突然好羡慕凌霄。醒醒，你是女的。同学们的话语完全没有传进凌霄耳朵，面对方文，敢分心他真会死得很惨。在经验值的飞涨中，凌霄度过了惊险刺激的一节课。第15章不法老师的秘密授课。隔天早训过后，1小时的威能提炼结束了。凌霄感受着身体的成长变化，慢慢的睁开眼睛，视野中显示着面板信息，力量10、11。果然力量的提升越后面越慢，从8到10，他在1天时间就做到了，而从10到11，他花了1天半以上。这还是建立在他体质13、精神12且威能提炼法 LV2 的基础上，不然不知道得多用上几天时间。而力量10点升到11点的变化，凌霄握了握拳，能清晰地感受到了肢体里那夸张的力量。现在他全力绝对超过了1吨以上。站起身来，凌霄在原地认真地打了一套拳腿。附近的同学倒没有太多诧异，毕竟许多人威能提炼完都会活动下筋骨，适应一下变强的身体。少顷，凌霄收起拳脚，抱着胳膊沉思起来，有种阻塞感。力量确实是变强了很多，但似乎没有完全发挥出来，感觉微妙的使不上劲。之前凌霄变强都没有这种感觉，他都是稍微活动一下就习惯了。是因为现在敏捷比力量低了一点的原因吗？下午问问老师吧。凌霄放弃了思考，他想贯彻学生的美德，多问问。今天吴勇回来上学了，脸上裹着纱布，真不愧是军武大学的学生，身体好，躺个1天就恢复了。碰到凌霄时，吴勇眼睛闪烁，不敢直视他的眼睛，腰杆都有些弯下来了。看来还真的被揍怕了。甚至连武志行的另外几个小跟班现在也收起了嚣张的气焰，果然实力才是硬道理。凌霄也乐得清闲，他可懒得把那些嘲讽过他的人踩个遍，这哪有他刷经验值重要。象棋 LV0 经验值加23，象棋 LV0 经验值加20，象棋 LV0 象棋 LV1 潜力点加1，国际象棋 LV0 经验值加15，国际象棋 LV0 经验值加12，
国际象棋 LV0， 国际象棋 LV1， 潜力点+1，英省象棋 LV0， 经验值+8，英省象棋 LV0， 经验值+5。棋类刷点没有凌霄想象的那么容易。首先，该种棋类不能具有随机性，不然无法被系统判定为技能。其次，凌霄发现每当他掌握了一种棋类，下一种棋类的经验值都会下跌。当凌霄刷英省象棋时，经验值已经低到很不合算了，一盘才加那几点。英省象棋 LV0， 经验值+6，英省将棋 LV0， 英省将棋 LV1， 潜力点+1。艰难的在午休前刷完了将棋 LV1， 凌霄暗叹了口气。也许是因为棋类有很多共通点，凌霄掌握的越多，大脑就越无法得到充足的锻炼，导致了经验值的下滑。下一种棋类的 LV1估计要跟别的 LV2一样困难了。以后棋类还是只刷围棋吧，这个经验值来得快多了。对于今早获得的3个崭新的潜力点，凌霄在体质跟精神又各加了1点，另1点存了起来。他得尝试一下能不能把敏捷升上来，实在不行再考虑加点。至于文化课老师为啥不管他，因为今天凌霄又背了一本书，给速记 LV1涨了 6% 的经验值。步法课器械辅助闪避练习，如何快速适应变强后的身体？许若梅坐在办公室的转椅上，轻瞄了一眼凌霄，用着飘飘的语气重复了一遍问题。他现在的工作真的很清闲，大3该教的都教的差不多，剩下的都是学生的积累练习。实战躲闪反击课他还得偶尔去班级指点一下，器械辅助课他开完机器就完全没事做了，爽混薪水。只是没想到今天他躲在办公室吞云吐雾时，这个学生闯过了进来，打断了他的悠闲时间。是的，我最近力量进步了一些，但感觉身体无法完全发挥出来。凌霄态度诚恳地诉说着自己的问题，他可是专门记下了自家老师的办公室，所有摸鱼的教师都将由他来终结。步伐老师点了点头，轻弹了下手上的女士香烟。这个问题大家都会发生，尤其是我们这些用威能强化身体的人，体魄变强得太快，导致神经反应跟肢体控制力无法短时间跟上。许若梅轻轻地翘起了腿，像一只慵懒的猫咪。其实你们平时学习的搏击课、步法课以及武器课，都是能让你们快速适应力量的课程。只要这些课程的水平提升了，你们对身体的控制力应该能尽快的提上来哦。这个凌霄知道，毕竟搏击术、武器课都练习肉体发力、控制，步法课还特别锻炼他们的神经发射速度、动态视力。日复一日的锻炼，时间一长，他们就能适应变强后的身体。但凌霄不太一样，他的力量提升的太快了，敏捷根本无法在这么短时间跟上。难道真的只能靠加点吗？感觉好亏。不过倒也不是没有别的方法呢。似乎是看出了凌霄的纠结，许若梅露出了一副恶作剧得逞的表情。你威能控制力怎么样呀？还行。凌霄挠了挠头，谦虚地回应道。真的只是还行吗？而许若梅则眯起了细长的眼睛，笑得像只聪明的狐狸。本来这是等你们文化课全部结束后才会交纳你们的课程，不过应该也快了，学校都把五化班老师招过来了。五化班是什么？凌霄现在是处于碰到不懂就直接问的状态。一个达到条件才能进入的班级，要求威能控制力达到一定水平哦。许若梅纤长的手指抚着脸颊，语气有些暧昧地说道。老师不知道你能不能被选上，提前把课程透露给你好像不太好呢。见状，凌霄挺起了胸膛，一改刚才谦虚的态度，给自己竖起了大拇指。老师，我威能控制水平非常之厉害。这副见风使舵的模样成功将女老师逗乐了，捂着嘴巴笑得花枝招展。好吧，这那我先偷偷告诉你一些细节吧。许若梅将手指抵在性感的唇上，好像在暗示她不要告诉别人。不管是人类还是异兽，细胞吸收的能量并不是全部消化掉的，会有一部分能量被偷偷储存起来。凌霄同学，你有尝试过调用身体储存起来的威能吗？第16章，你小子是怪物吗？我刚才说的要点你都记住了吗？许若梅悠悠地转着椅子，看起来心情不错。而凌霄手指抵着下巴，眉头紧锁。记住了，但因为没试过，不知道能不能成功。那就晚上回去再试试。你现在该回去上课了。步伐老师挥了挥手，似乎想将这个打搅他摸鱼的不速之客赶出去。听了老师的话，凌霄露出了一道无辜的眼神，随即一屁股坐了下来。你怎么突然坐在地上了？老师，我现在就尝试练习一下，做错了请您指点。开什么玩笑，现在能有老师教，他为什么要自己回去摸索？嘿，我突然发现你这孩子有些坏心眼啊。一只柔软的脚丫轻踹着他的肩膀，耳边还环绕着女老师有点气急败坏的声音。但这跟已经把脸皮丢掉的凌霄没什么关系。他闭上了眼睛，运转起了威能提炼法。只不过这次选定的对象不是外界的能量，而是他自己的身体。老师说，要想控制体内的威能，
必须先对着身体运转一次威能提炼法，充分了解那种能量流出的感觉。一开始，凌霄是用最小功率去汲取，毕竟是自己的身体，他可真怕抽坏了。但没想到，他体内的细胞还都挺护食，一点能量都不吐出来。好家伙，这可把凌霄气笑了。喂他们的时候，个个像饿死鬼，现在吃饱了想跟他们讨要点，结果全都一毛不拔，还真是只进不出啊。对此，凌霄一点点加大了提取力度，跟身体做起了拔河运动。最终，在提炼强度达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他体内的细胞才不情不愿地吐出来一团能量。这种感觉真的很奇妙，是一种区别于肉体无感的体验。怪不得许若梅老师说必须亲身体验过才能了解。而且，以前的威能相当于公共的自然资源，凌霄汲取威能靠的是提炼法，像个强盗一样强行将外界的能量掠夺到身上。他本人其实是无法直接操控他们的，而体内的这团能量就好像打上了凌霄的印记，变成了他的私人物品。随着凌霄精神力的拖拽，他在体内慢慢的移动，甚至还带了一种额外的感官。威能 LV0 经验值加4，放弃了精神力的操控，这团能量又丝滑地融入了细胞里面。凌霄睁开了眼睛，直直地看向了老师。老师，我把威能抓出来了，接下来该怎么做？怎么这么快？对面的许若梅刚往嘴里塞了根香烟，此时听到了学生的话，不禁愣住了。你确定已经把能量提出来了？能操控它吗？可以的，虽然有些阻力，但凌霄精神力还是很足够的，操纵起来没有问题。哎，还真不能小看你呢。许若梅点燃了香烟，眼神逐渐深邃。怪不得王刚说这小子威能提炼仅次于前2名，天生的高精神强度吗？细胞里的威能其实就相当于我们身体的延伸，你要控制着它往全身上下慢慢走上一遍。不乏老师将手指抵着凌霄的胸膛，滑到他的胳膊、手指，然后又回到胸膛，换另一只胳膊，重复一遍步骤。当体内的威能走遍全身，大脑就能明确的知道你身体的变化，并自动做出相应的调整。之后你再去正常的锻炼一下，应该很快就能适应变强的身体哦。相当于那是，对，这好像是在灾变前就有的名词啊。凌霄理解了，不过他还有一个问题，多抓出一些能量对身体有害吗？没有，哪怕全掏出来对身体也没影响，毕竟这些只是储备能量，只不过学生很难控制太多啊。那凌霄就放心了，他立马开始行动起来。第2次就简单多了，凌霄甚至还没用威能提取法，单靠精神力就将体内的能量拽了出来。果然是有一就有二，体内的细胞也破罐子破摔，一副想要你自己拿的样子。但当凌霄提取了一团威能后还不满足，想继续索要更多时，他们又开始变得像守财奴一样，拒绝了凌霄的意志。凌霄挑了挑眉，他觉得这可不行，他身体的能量应该随时随用才对，不然多麻烦。随即运转起了威能提炼法，势必去除身体护食的劣根性，反正对身体不会有什么影响。凌霄这次放心的加大了功率，在恐怖的吸力下，体内的细胞仿佛发出了一声声哀鸣，偷藏起来的威能被彻底掏出。凌霄感知着那几乎溢满全身、接近液体的能量时，整个人都有点懵了。卧槽，偷藏起来这么多！然后就是一个全新的感知，他好像看到了自己的五脏六腑，每根骨头、每根血管、每块肌肉，各种的信息都呈现出来，让大脑清晰地认识到了身体的状况。这还需要控制它吗？凌霄有点茫然，这都已经快充满全身了。放出精神力，他尝试控制这堆能量，然后唯一的感觉就是重，超级重。哪怕是凌霄强达13点的精神属性，拖起来也是宛若蜗牛爬洞，吃力无比。威能 LV0 经验值加2，精神加点。凌霄没有犹豫，直接把剩下的潜力点加了上去，顿时他的精神强度又大涨了一截。这次他勉强能控制体能的庞大能量了，虽然还是有些龟速，但能清晰地感知到他们在体内移动、交融、混合。威能 LV0 经验值加16，威能 LV0 经验值加14，威能 LV0 经验值加15。这个技能到底是什么？对威能的控制力吗？凌霄不是很了解，但没关系，他知道自己马上就要有新的潜力点了。威能 LV0 经验值加14，威能 LV0 威能 LV1 潜力点加1。在技能升级的一刹那，凌霄顿时感觉精神轻松了很多，对能量的操控能力直接攀上了新的台阶。体内的威能一改刚才的龟速，宛如潺潺的水流，随着凌霄的意志不断转向、蔓延，甚至溢出体表。凌霄睁开眼睛，看向了自己的右手。虽然肉眼看不出什么变化，但凌霄能清晰地感觉到自己的手掌包裹了一层透明气态的能量，这是从他体内流出的。你小子是怪物吗？凌霄转过头，看到的是一双如针般竖起的眼眸。第17章威能五化。
凌霄第一次看到老师这样的表情，这位平时一直轻松散漫，身上总存在着一股飘忽愉快氛围的女教师，此时脸色却异常严肃，细眉紧蹙，那月牙般细长的眼睛里笑意消失了，变得如刀锋般明亮锐利。注意到他那紧盯着自己右手的视线，凌霄好奇地问道：“老师，您看得到吗？你把能量聚集到眼睛试试。”凌霄恍然大悟，控制了一点能量汇聚到瞳孔，世界变得不一样了，红的更红，蓝的更蓝，视线异常清晰。凌霄甚至能看到10几米外墙上那只蚊子翅膀的纹理。仔细一瞧，空气中似乎存在着若有若无的颗粒，红、绿、蓝、黄，各种颜色都有。它们漫无目的地在空中飘散，因为过于细微了，根本无法看清它们的样子。凌霄看向了窗外，教学楼旁的大树挺立，成片的绿叶在清风中晃动，但速度好像有点慢。你看哪去了？看自己的手掌呀！从奇妙的状态中回过神来，凌霄将目光移向了自己的右手。修长的手掌表面包裹着一团浅灰色的气体，它贴合着皮肤，像一层朦胧的手套。这是威能真正的战斗方式哦。许若梅手指轻触着凌霄的手背，神色已经没有刚才那么失态了。凌霄能看到他瞳孔里好像裹着一层纱布，幽暗深邃。这应该是威能集中在眼睛时的表现。这层能量有益于战斗吗？握了握拳，凌霄并没有感觉自己肉体力量有什么变化。它能提高攻击的破坏力，还有不错的防御力哦。你过来。凌霄跟在许若梅后面来到了办公室墙角，那里有个记力器。第一拳，先把体内的能量都收回去，跟平时一样。点了点头，凌霄放弃了对体内威能的掌控，充斥着身体的能量顿时融于细胞当中。深吸了口气，凌霄挥出了一记直拳，砰！记力器1058 kg， 不错不错。接着第二拳，调出体内的威能，将它们分布在你出拳的右手内。凌霄引导着体内的能量蔓延到手臂，打出了第二拳，砰！记力器1341 kg，涨幅这么大，凌霄吓了一跳，这一拳涨了快300千克，他力量从10涨到11时都没这么大提升。随即，许若梅表情有些无语的纠正起学生的错误认知：“是你体内能量密度太高哦，普通学生大概也就上涨100千克左右。”想起了自己体内接近液态的威能后，凌霄了然的点了点头。这应该是自己14点体质的缘故，细胞能量储存质量较高。那我在发力的位置都不上能量，这样会不会涨幅更大？可以哦，但是这样消耗也会变多的。原来有消耗的吗？凌霄急忙闭上眼睛，感知起右手的那一团威能，好像确实消耗了一点。因为不是很多，所以凌霄刚才没有注意到。是不是提炼威能的时候他就补回来了？没错，没错，就是这样。身体吃饱后会自己把多余的能量储存起来，那就好，用起来就不会心疼。凌霄觉得很满意。好了，第三拳，将威能附着到体表。凌霄右手的皮肤再次裹上了一层能量，宛如浅灰色的遮罩。砰！这一拳手感不一样，皮肤好像没有直接接触到记力器。凌霄松了松手掌，看向了屏幕，记力器1753 kg。啊，这抚了抚那层气态的纱罩，凌霄完全想象不出他能有这么强的破坏力。而此时，徐若梅老师的声音悠悠地传了过来：“这个就叫威能五化。”凌霄回过头，看着老师抬起了关合的左手，随着话音，手指一根根弹出，充盈、缠绕、放出、异化。你现在做到的就是第二阶段威能缠绕哦。也就是说，威能 LV0 相当于第一阶段的充盈，威能 LV1 相当于第二阶段的缠绕。那在放出和异化是不是分别代表 LV2 跟 LV3？ 那是什么效果？在这之上还有没有别的等级？凌霄刚想问出口，不乏老师的双手已经搭在了他的肩上。凌霄同学，怎么？许若梅突然严峻且认真的语气让凌霄吓了一跳。在五花班正式开课前，不要对同学使用威能缠绕。好的，毕竟这是老师偷偷给他开小灶的，凌霄还是知道分寸的。不过他对老师为什么强调缠绕有些好奇。这个威能缠绕很难吗？许若梅脸上勾出笑容，但眼神里却完全没有笑意。很难，哪怕在猎人协会，也不是所有猎人都能做到的。而且，最重要的是，女教师拉住他的前襟，将凌霄的脑袋拉低到他的脸前。你如果只使用充盈，大家都看不出什么；而一旦你使用缠绕，那些老师们就会发现异样。许若梅的声音很低，夹杂着淡淡烟草与蓝莓的气息，轻轻地拍打到凌霄脸上。老师们看到我使用威能缠绕，就会知道有人偷偷教我这些课程。因为不乏老师现在表现得如此慎重，凌霄此时也绷紧了神经，将说话的语调放到最小。对的。许若梅微微颔首，
表情充满了沉重。他们会怀疑，会调查，最后会找到我身上。难道因为给自己透露课程，徐老师因此犯下了大过吗？凌霄此时心里充满了愧疚，非常郑重地保证道：老师放心，在五花班开课前，我绝对不会对人使用缠绕的，不，威能冲赢我也不会去用，哪怕是输掉和武志行的对战，凌霄也不愿给帮助自己的人惹上麻烦。听了凌霄的话，许若梅脸色稍稍放缓，小声地嘟囔道：那就好，那就好。见此，凌霄的心里更难受了，如果知道透露课程这么严重，他肯定不会蹭这个便宜。老师，如果被其他人发现，您会被开除吗？那倒不会。许若梅摇了摇头，双拳紧握，眉头蹙起，语气凝重地说道：但是我会被他们敲掉一顿饭。这一刻，凌霄的眼神死了，他只觉得刚才的自己是个傻逼。我回去上课了。哎，你怎么看起来有些嫌弃老师呀？你的表情对我有点不尊重哦。第18章子弹时间猎人模式。剩下半节步法课，凌霄回器械辅助通道锻炼去了。许若梅老师教的内饰效果很明显，虽然面板上敏捷还没涨，但凌霄能感觉到身体里的阻塞感小了很多。然后就是凌霄发现把威能溢出瞳孔，并让体内能量充盈脑部，会有一种非常神奇的效果，那是一种周围环境都变慢下来的感觉，不只是动态视力提升，甚至连大脑都飞速运转起来了，类似于人体肾上腺素激发一样，时间变慢了一样。这个发现让凌霄欣喜若狂，他偷偷给这个小技巧取了个烂大街的名字——子弹时间。凭借着子弹时间以及11点力量带来的速度提升，他再次去挑战了3档机关。虽然还是压力颇大，被橡皮弹射的头皮发麻，但这次凌霄坚持下来了，至少没有那么毫无躲闪余地了。也因为3档机关带来的压迫，凌霄步法 LV2 的进步提升了很多，从 3.7% 涨到了 6.8%。这是步法升到 LV2 后最大的一次涨幅。LV2 阶段所需要的经验值实在太庞大了，他也不知道这学期能不能升到 LV3。摸了摸被3档子弹射的有些刺痛的皮肤，凌霄轻叹了口气，这每笔经验值都来得不容易啊。哦啦，哦啦，哦啦！课后的自由对抗，凌霄手臂抵在胸前，防卫着赵思雅暴雨般的攻击。在用臂肘挡掉他的拳脚的同时，凌霄还仔细地观察着他的动作，时不时地提醒指导：你挥拳时体态有些不协调，脚步也得蹬点力。知道了。哦啦！赵思雅虽然语气听起来搞怪，但从那已经升级成 LV1 的步伐可以看出来，凌霄说的话他都是有听进去的。现在凌霄打算帮他把的搏击术也锻炼到 LV1，这样他的班级排名应该能上升很多。砰！随着凌霄的一击侧踢，少女的身体飞了出去，落在了2米外场地上。好了，今天到这里吧，一定要记得消化总结。赵思雅拍了拍身上的沙土，双手叉腰的站了起来，洋洋自得。哼哼，我进步这么快，你说我厉不厉害？那道侧踢凌霄没用全力，踢的位置也是他做好防卫的双臂，虽然看起来飞了很远，但在受力下其实并没有受伤，进步还是可以的。凌霄表情微妙的看着少女，前段时间可是他在挨揍，现在角色都反过来了，真的值得骄傲吗？小雅雅，你这边好了没有啊？不远处传来了一道风铃般的女声，一个留着长发、身材有些娇小的女孩跑了过来。她身上的衣物满是灰尘，唇角下垂，眉头弯成倒八，表情看起来有点委屈搞笑。我又被方文文打趴了，你这边结束了吗？这个女生就是陈菲菲，班级排名大概在8、9名徘徊，她平时都是和方文对练的，但很明显实力上差距有点大，从她那满身狼藉的外表就可以看出来了。跟我组队吗？方文文真的好恐怖，你知道吗？我知道了，赶紧放开，你咋比我还脏脸？此时陈菲菲正双手紧搂着赵思雅的腰，贴着她的脸蛋蹭了起来。自从上次和赵思雅对练过后，陈菲菲就爱上了当赵思雅的搭档，可能是两人实力相差不大的缘故。方文跟陈菲菲好像也是认识许久的好友，就跟现在凌霄锻炼赵思雅一样，他也会拉着陈菲菲特训，结果就是陈菲菲每天都被打得找不着北。林潇潇，你赶紧去方文文呐，现在小雅雅归我了。陈菲菲对着凌霄撇了撇手，似乎想要把他赶走。不要叫我林潇潇。凌霄有些无奈，他还是不习惯对方这种叠词口癖。不过今天发小的特训也差不多了，他该给自己上强度了。隔壁的训练场上，方文正站在原地闭目养神，那肃杀冰冷的气场如同一把刚合鞘的锋刃。在凌霄踏入这里的一刹那，他睁开了眼睛，身体化为一道黑影，凛冽的拳风呼啸而来。砰！凌霄双手交叉，从正面挡下这道直拳，夸张的力量推使着他的鞋底在地上擦行了几米。方文看了看自己的拳头，有些疑惑地问道：你好像变强了一些。揉了揉手腕，凌霄半开玩笑地回道：再过几天你也许就不用手下留情了。是吗？那可真是。
方文压低了身子，清丽的脸上露出了瑰丽的笑容。太好了！人形女凶兽攻了过来，带着比刀锋还要恐怖的腿击。自从学会那事，每次威能提炼后，凌霄都会顺便用能量扫描自己身体。按老师的说法，这能加速大脑认知肉体的速度，顺便提升自己的能量操控水平。凌霄深表赞同，因为这还能顺便刷威能 LV1 的经验值。在隔天的搏击课上，他的敏捷成功提升到11点，与力量齐平，身上那种阻塞感彻底消失了。此时凌霄觉得能充分掌握自己的力量是一种很美妙的事情。呼，闭上眼睛，深呼了一口气，凌霄弓起身子，对着记力沙包直直地挥出重击。砰！搏击术 LV1，经验值+3，记力器1149千克。单单这一点敏捷，他平时状态的全力就差了接近100千克，果然不能小视任何属性。均衡发展才是王道。确认好数值后，凌霄伸出手，偷偷地将记力器的屏幕关掉。接下来可不能让人看到，因为他又要同时开始刷2份经验值了。澎湃的威能开始在体内充盈，在他肉体发力的各个部位流通。他没敢使用威能缠绕，那边的搏击术老师可不是瞎子，这个能力本来就是偷跑学到的，被发现感觉不太好。他现在就期待五化班尽快开启，那样就能光明正大的锻炼威能了。砰！在拳头挥出的一瞬间，体内的威能也随着凌霄意志的引导，像溪流一样汇集冲向拳锋。搏击术 LV1，经验值+2，威能 LV1，经验值+4。这是凌霄发现的小技巧，先把能量分散在发力的各部位，然后与肉体同步累加传递给下一个发力点，直到最后所有的力量都汇聚到攻击的肢体上，打出有力的一击。这样做的好处是消耗很小，威力较大，还能锻炼凌霄威能使用的熟练度。当然，如果真要追求全力，那凌霄就得把体内所有的能量都拉出来，让全身都得到威能充盈。凌霄偷偷试过了，效果非常离谱，那真的是力大飞砖，速度力量都得到一个飞跃，但代价就是恐怖的威能消耗速度。要知道，新的潜力点已经被凌霄加到体质上了，他现在的体质高达15点，威能储备相当的夸张。但如果使用全身威能充盈，哪怕是凌霄这种的威能储备，维持时间也不到半小时，身体所有细胞都在疯狂消耗能量，换取到超频的战斗力。这个技能又被凌霄安了个奇怪的名字——猎人模式。当然，凌霄脑子里还有更离谱的点子，那就是在开启猎人模式的时候，全身使用威能缠绕。这个因为太显眼了，凌霄还没找到尝试机会。只是，如果成功了，那这技能要叫什么？凌霄深感取名其实是一件很困难的事情。第19章，班导的致命诱惑。你这周双修要不要做兼职啊？下午的威能提炼课一结束，赵思雅的一句话把凌霄整懵了。他这才发现今天已经周5了，也是从周一昏倒获得系统，现在已经过了4天时间了。而就是这短短的4天时间，凌霄的实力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。他沉浸在这种变强的体验中，甚至连时间概念都有些模糊了。以前碰到双修，他都在抓紧赶课程，现在不会头痛了，好像确实有时间去兼职了。凌霄手指弯起，抵着下巴，微微沉吟。周末花几个小时去兼职，好像也没什么，还能赚点钱给老妈、妹妹买点礼物。他以前吃住都在学校，穷困潦倒，甚至连衣服都是学校发的统一制服，从来没有给家人发过红包之类的。思来想去，确实有些丢人。要知道，赵思雅都经常在网上买东西寄家里。至于和武志行的约战，说实话，就算输了也没啥大不了的，大不了在医务室躺上1天。而且以他现在的进步速度，武志行还能赢他几次？这么一想，他好像确实没有必要每天都把自己绷得这么紧，偶尔出去当当家教也不错。行吧，你把那个家教平台发给我。我跟你说，这里面有长期单子跟短期单子，还有对应要求的。赵思雅挤到凌霄旁边，两人就坐在修行教室的地板上开始窃窃私语。凌霄，一道冷静淡漠的声音传来，把两人吓得差点蹦了起来，因为这是班导吴清华的声音。怎么了，班导？凌霄擦了擦额头的冷汗，看着站在身前表情一如既往严肃的老师，心里发虚的同时也有些疑惑。威能提炼课不是已经结束了吗？自己好像也没犯什么事吧？除了最近在文化课玩手机有点太嚣张了。你到我办公室一趟。班导吴清华没有过多解释，直接转身离开了这里。赵思雅贼兮兮地瞅了瞅老师离去的背影，对着凌霄双手合十拜了拜。自求多福吧，你别搞得我要倒霉了一样。想喝什么都可以，您随意就好。坐在吴清华的对面，凌霄腰杆挺直，正襟危坐地看着老师洗刷茶具。不知道为什么，在面对自家班导的时候，凌霄总是会有些犯怵，就好像小时候面对班主任一样。一开始他还以为是自己问题，后来发现除了武志行，
班里所有人都对她有种莫名的敬畏。只能说这个严肃的女人气场太强了，学生面对她有种老鼠碰到猫的感觉。伴随着乌龙茶的清香，一杯金黄澄净的茶水递到了面前，凌霄礼貌地轻触几下桌面，表示感谢。最近你头疼的问题是不是解决了？吴清华轻抿了口茶水，眼睛直直地看着凌霄。是的，周一晕倒醒来后症状就消失了，这几天也都没有头疼的症状。这个问题凌霄心里早打过腹稿了，回答起来很自然。毕竟除了你的家人，谁会刨根究底地问你身体到底咋回事？班导微微颔首，手指轻轻地敲击起了桌面。你是想要出去兼职吗？原来他听到了自己和赵思雅的对话，但为什么会找上自己？凌霄有些疑困惑，毕竟军武大学可从来不管这事。是的，想要在空余时间挣点钱。成绩提得上去吗？啊，您请放心。凌霄郑重地点了点头，给予了肯定的回复。我有在努力修炼，现在各方面都进步很多，完全可以成功毕业。不，我说的不是这个。吴清华肘部放于桌面，双手合拢抵住下巴，镜片里闪烁着白光。我说的是，你的成绩能回到入学时的名次吗？凌霄刚入学时是年段第3名，比武志行排名都高，在毕业前应该有可能。虽然心里很有信心，毕竟有着系统这个外挂，但凌霄觉得还是说得太满，不然显得有些嚣张难看。大3期间呢？我尽量努力。咋回事？今天班导怎么有些咄咄逼人？而且他怎么会指望吊车尾在几个月内冲上前3？好吧，他确实可以，但老师又不知道他有系统。听了凌霄那模棱两可的回答，吴清华抿了口茶水，突然说了句牛头不对马嘴的话。学校其实是有奖学金的。啊，只要排名在年段前20名的学生，每月都能收到军武大学的助学补贴。为什么我没收到过？凌霄顿时觉得整个人都不好了。以学期末的综合评估为准，入学成绩不算。好像是看到了凌霄内心的波涛汹涌，吴清华淡淡的补充道：能问下补贴的数额吗？凌霄低着脑袋，语气异常的沉静。班导吴清华扶了扶眼镜，嘴角弯起了淡淡的弧度。每个排名额度都不一样，以年段第20名开始，奖学金是1万元，之后每上升一个名次，奖学金会上涨1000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自己一直保持着原本的名次，在过去2年里，他可以每月领着27000元的助学补贴。凌霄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感觉真的亏大发了。要知道，他老妈薪水也才7000个月，每月27000的补贴能让家里的生活直接宽裕起来。这个上涨的1000是直到第4名为止，前3席的奖学金是另外算的。吴清华又抿了一口清茶，稍稍停顿了一下。第3名的奖学金5万元。凌霄嘴巴微张，内心已经欲哭无泪了。他到底错过了多少？所以我问你，这学期能回到前3吗？没有问题。这一次凌霄的回答斩钉截铁，没有半分犹豫。有信心就好。对于凌霄的答复，吴清华看起来很满意，自顾自地给自己续上一杯热茶。还有，再过10天就是月末的班级首席选拔了。是。凌霄疑惑地眨了眨眼睛。军武大学每月初会举办班级对抗赛，对抗赛上各班级都有着该班的首席，在上月末提前选拔出来。C 班的首席一直是武志行，他跟凌霄的约战就是在首席选拔。他这个前首席会打擂台，欢迎班里的任何挑战者。不过为什么突然说这个？这个不关乎年段排名的。其实班级的首席能获得额外的补贴，也是1万元。好了，武志行，你准备受死吧。凌霄捏了捏桌下的拳头，眼神顿时犀利了起来。这可比兼职来钱快多了。哦，对了，老师，年段第1的奖学金是多少？吴清华愣了一下，他摘下了眼镜，眸子如墨般漆黑，静静地看着凌霄道：这可是很难的。凌霄没有退缩，直视着班导的眼睛。不一会，女人脸上露出了笑容，明媚柔美，甚至有点妖艳。第1名15万。第20张，准备开刷。晚饭时跟赵思雅说了自己不去兼职。凌霄按部就班地完成了今天剩余的课程，并回到宿舍完成了威能提炼。洗漱完成后，凌霄躺在床上呼出了面板。姓名凌霄，潜力点0，力量11，敏捷11，体质15，精神14，技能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 8.5%， 步伐 LV2 7.1%， 双手剑 LV1 73.9%， 搏击术 LV1 65.7%， 威能 LV1 4.2%， 围棋 LV1 25.3%， 速记 LV1 14.8%， 心算 LV1 1.2%。距离月末还剩10天，他要明确一下自己能在短时间内提升的技能。首先，威能提炼法步法事先排除 ，LV2 所需的经验值过于庞大，根本无法短时间内升级。
其次，速记跟心算努力应该没问题，但是会挤占他正常训练的时间，性价比不高，得不偿失。而且说实话，围棋比他们好刷很多，以后文化课上只刷围棋，应该能在几天内成功升到 LV2。凌霄微微沉吟了一下，在心里把目标技能列了出来：双手剑 LV1， 搏击术 LV1， 围棋 LV1，10天时间里就这些技能可以刷满。威能 LV1 实在有点悬，而且他不想在对战中使用威能武化，毕竟这是偷跑学来的，总感觉不太合适。虽然不乏老师说的轻巧，但是总归还是违反了规定，不然他为什么会被敲一顿饭？既然这样，满打满算也就3个潜力点，说实话不太够。武志行的力量有14点，他必须在10天内把力量提升到差不多的水平，越往后提升越慢。他的力量从11到12要花多久？哪怕是凌霄这夸张的体质、精神，要在10天内连升3点也是很困难的。至于往力量上加点，凌霄可不想为了1万块钱牺牲自己的进步速度。想要在短时间内赶上别人2年多的训练，那就必须让自己的提升速度变得更加夸张，更加离谱。为此他需要潜力点。回顾着学校里的各种设备、教室，凌霄进行着头脑风暴，疯狂地思考着如何让自己刷到新的技能。要知道，技能 LV0 到 LV1是性价比最高的，经验值刷起来最简单的。多武器道馆、军事枪械射击场。凌霄的眼睛逐渐明亮起来。不好意思，武志行，为了班级奖学金，这下不得不胖揍你了。闭上了眼睛，刚准备休息，下午老师的话却浮上了脑海：想要赢过前2名，你必须明确内心的渴望。这是离开办公室时班导吴清华说的话，至今他还没搞懂是什么意思。周六早上，凌霄跟发小像往常一样完成了肌肉训练和威能提炼课程，这些都是必须做的，不能因为是双休就怠惰自己。我去当家教了，晚上记得联机围棋，让你见识一下19级强者的实力。赵思雅便趾高气昂地离开了，凌霄漠然地看着他的背影，不忍告诉他自己其实已经业余2段了，比他强了大概20个段位。离开食堂后，凌霄独自来到了枪械射击场。这个场馆面积挺开阔的，内设靶场，军事武器繁多，每种武器展台上都配着几位工作人员，负责武器保养跟使用指导。平时几乎没人，但双休日里还是会有学生光顾的，毕竟喜欢火药枪械的人可不算少。在工作人员的协助下，凌霄挑了一款大口径手枪，一款自动步枪，前往了靶场。学习了射击方法跟使用规范后，凌霄开始对着靶子开火了。砰砰砰！射击 LV0， 经验值+3；射击 LV0， 经验值+2；射击 LV0， 经验值+3。更换弹夹，凌霄轻叹了一口气。这个技能名字是射击，而不是手枪，那就代表他无法爽刷潜力点了。砰砰砰！射击 LV0， 经验值+3；射击 LV0， 经验值+2；射击 LV0， 射击 LV1， 潜力点+1。认真的将剩下的子弹射完，凌霄归还了枪械。手榴弹学生每周能免费试用3颗，如果要练习的话，可以用模型弹练习，除了没有火药，操作方法都一样的。给我模型弹就好。哎，不用拿几颗真弹吗？不用。好的。在工作人员奇怪的目光下，凌霄取走了几颗模型弹，走向了训练场。拔起引线，投掷，炸弹在空中划过弧度，精准地落到目标区域。几秒钟后，随着一声尖锐的闷响，这也就代表模拟榴弹爆炸了。投掷 LV0， 经验值+2。凌霄默不作声地挑了挑眉毛，这个技能好像也能用标枪练习，甚至路边捡起石头都可以。算了，既来之则安之，就当顺便熟悉一下操作流程吧。投掷 LV0， 经验值+3。投掷 LV0， 经验值+2。来回捡了几趟模型弹，凌霄也有点烦了，后面索性捡到就丢，当然还是必须瞄准的，不然没经验值。投掷 LV0， 经验值+4。投掷 LV0， 投掷 LV1， 潜力点+1。将所有物品归还完毕后，凌霄就离开了。虽然有些不太符合预期，但1小时内白嫖2个潜力点也挺爽的。来这里只是抱着卡 bug 的幻想，他真正的目标是武器道馆那边。多武器道馆其实就是上武器选修课的地方，那里有非常多的教室，每间教室代表一种武器课堂，甚至一些非选修武器也有相应的训练室，只是没有专门的课程。刚踏进这里，凌霄很明显的感觉到人流变多了，哪怕是双休日，也还是有许多学生过来刻苦练习。明亮的走廊两端分布着各种武器教室，而每间教室门口都悬挂着独立的门牌：战刀、巨斧、大锤、长柄大刀、细剑、长鞭。既然双手剑能成为独立的技能，那其他武器没道理不可以吧？凌霄的脸上扬起了丰收般的笑容。第21章，武器大师凌霄，
疯狂的刷经验之旅。那个人好像刚才从长毛市出来，咋又来我们这了？估计是试一下武器的手感，休息日不就是这样吗？武器再精不在多，每种都学就代表每种都学不会。确实，你看他这斧子挥的，啥也不是。唰，泛着寒意的巨斧在破开空气，冰冷厚重的钢铁凸显着武器的分量。凌霄双手把持着斧柄，生涩地挥动着这把重达30千克以上的残暴凶器。巨斧 LV0， 经验值+3；巨斧 LV0， 经验值+4；巨斧 LV0， 巨斧 LV1， 潜力点+1。在面板提示升级的一刹那，原本外行的动作顿时变得灵动起来，骇人的斧刃在空中舞得虎虎生风，一套套招式仿佛经过了千锤百炼。卧槽，突然变得好猛！妖兽啊！他是大佬装萌心斗，我们玩的好丢人，刚才说的话是不是都被听到了？新型装逼方式。凌霄将武器放好，完全无视了同校学生的惊奇围观，马不停蹄地赶往了下一间武器室。大锤 LV0， 经验值+4；大锤 LV0， 经验值+3；大锤 LV0， 大锤 LV1， 潜力点+1。能将瞬间粉碎野兽头颅的巨大钝器，由慢到快，由动到静，在双手中旋转飞舞，举重若轻。这人到底咋回事？我感觉他现在好强啊，刚才看起来还比我差脸，是不是一开始看起来纯新手，然后突然变得超级猛？你咋知道？我跟着他过来的，就想看看他是咋装逼的。猎兽巨刀 LV0， 经验值+4；猎兽巨刀 LV0， 猎兽巨刀 LV1， 潜力点+1。接近20厘米宽的长刃，诡异弯曲的刀刃冷冽锋利，背部全是不规则的锯齿，以便更好地撕碎猎物的伤口，撤下异兽的内脏。这柄为虐杀而生的怪刀此时在凌霄的手中如获新生，挥砍拉扯之间，好像有无形的野兽被开膛破肚，甚至连房间里的空气都变得肃杀血腥起来了。不远处的学生咽了咽口水，他莫名的有种被溅了满脸鲜血的错觉。牛逼吧？我都说了，他肯定会。他到底是咋练的？也许人家是大4的，实习回来玩玩。我就是大4，你别造谣啊！大4哪有这么屌？长柄大刀 LV0， 经验值+5；长柄大刀 LV0， 长柄大刀 LV1， 潜力点+1。卧槽！关公在世？胡说，明明是吕布降临了。你们这几个人到底是来干什么的？也不练就在那看。投笔 LV0， 投笔 LV1， 潜力点+1。小巧锋利的匕首在手间高速旋转，突刺、挥斩、下捅，最后随着凌霄手腕的挥出，精准地插入10米外的靶心。咋样，兄弟？哥说的没错吧？真的这样牛逼？走走走，一起看看去。沦陷在武器快乐屋的凌霄完全没有发现屁股后面逐渐变多的小尾巴，他已经被一坨坨的潜力点砸昏了头脑。这里简直就是天堂！面板里那一次次的升级提醒简直太美妙了，就好比你游戏刷怪一样，能清晰地看到自己一步步变强，让人忘记时间，逐渐上瘾。凌霄已经完全沉迷在刷点的快乐天国之中了。将手中的战刀与合金盾归位，凌霄刚准备往外走，就被附近的学生喊住了。大佬，你吃不吃饭？要不要我给你带晚饭过来？大佬，凌霄被这称呼整懵了，但随即他掏出手机看了一下时间，18点30分。咋这么晚了？摸了摸肚子，凌霄可是记得自己连午饭都没吃呢。我们正要去食堂呢，大佬你要吃啥？我们顺便带过来。不用了，谢谢，我待会出去吃就好。看着对面那10来个勾肩搭背的壮汉学生，凌霄有点好奇大佬这个称呼哪来的，他们为啥一副认识自己的样子？而且他们关系这么好吗？休息日也一起过来练习？为什么要叫我大佬？因为你什么武器都会啊。说这话的时候，那群大汉眼睛好像冒起了星星，肌肉随着急促的呼吸此起彼伏。凌霄顿时觉得有些尴尬，他好像被严重高估了。你们误会了，我不是什么都会。凌霄觉得自己有必要纠正他们错误的观念了。他伸出手，用拇指跟食指比了一个米粒般微小的间隙，认真的说道：我每种武器都只会一点而已。哦。话音刚落，对面那群男人反而更加亢奋起来了，一副懂了懂了的表情，还挤起了眼角，好像在跟他对暗号一样。凌霄顿时有些困惑了，他感觉自己没法和现在的年轻人达成默契，而且他技能只有 LV1， 确实只懂了一点啊。去食堂吃完饭，回到宿舍的凌霄收到了赵思雅的消息：来来来，让姐姐教你围棋到底怎么玩。行，你有账号吧？发我加下好友。凌霄1234。OK， 我加一下哈。接下来赵思雅的信息停止了2分钟。业余2段。是，加吧。猫猫哭泣点 JPG。平台好友加上了，
凌霄创建了一盘自定义对局，没有选快棋模式，毕竟太快结束，乐趣就没了。叮，语音连上了。凌霄戴好耳麦，淡淡的说道：“来吧，今晚你想下几盘，我陪你几盘。能一盘都不下吗？不可以。哇！救！乔乔救我！”随着一阵稀里哗啦的走动声，赵思雅估计是搬救兵去了。那个乔乔好像是他的舍友，但凌霄无所谓。如果救兵够强，他就当刷经验值；如果不够强，那就两人一起宰。瞥了眼面板中的潜力点，凌霄顿时心情愉快，精神抖擞，身上充满了使不完的干劲。来了来了，区业余2段，别太嚣张，我舍友可是业余5段。哈哈，我是思雅的舍友，叫陈乔恩，你建议我旁观吗？凌霄笑了笑，满不在乎地开启了对局。10分钟后，乔，真的无了吗？输了。你不是5段吗？在2个女孩的暴风哭泣中，凌霄默默地摘下了耳机。他在业余2段，但不代表他实力只有业余2段，升段是需要时间的。第22章，云端之上，灰烬模式。今晚的月亮格外的明媚。室友罗涛回老家了，寝室就凌霄一个人。盘腿坐在床上，凌霄哼着轻快的曲调，身体左摇右摆，愉快地盘点起了今晚的收获：长矛、巨斧、大锤、猎兽巨刀、长柄大刀、头笔、长鞭、巨镰刀、宽刃战刀、盾格，再加上在射击馆刷的射击、投掷，今天总共收获12个潜力点。凌霄从来没打过这么富裕的仗，简直爽的他尾巴都要翘起来了。实际上并不是所有武器都这么好刷的，比如长矛跟长刺刀，因为进攻跟使用方式有些雷同。凌霄刷完长矛 LV1后再去碰刺刀，立马就触发了经验惩罚，跟棋类一样，经验值获取难度暴增。同理的还有大锤和钉头锤，巨斧跟双刃大斧，头笔和小刀，飞镖、长柄大刀跟许多长柄兵刃等等。所以他脑袋里一直在过滤过于相似的兵器，以尽可能快的速度刷点。后来凌霄总结了下经验，那些越怪异越奇葩的武器经验值越好刷，比如长鞭、巨镰刀等。当然也有惊喜，比如学校里一项热门选修课，宽刃战刀加单手盾，这个组合竟然直接刷到了2个潜力点。凌霄看到的时候脸都乐开了花。丰收，大丰收！明天再去捡捡漏，应该还能再赚一笔。现在先好好修炼吧，今天刷妈了，连威能提炼都还没做。没有犹豫，凌霄直接开始了加点。体质、精神各6点。咔嚓！当面板更新的一刹那，凌霄体会到了一种轻飘飘的感觉，时间好像变慢了，思维被逐渐拔高，甚至逐渐有些空灵。他好像身处漆黑的云端，看到了斑斓无垠的星空，皎白的弯月晕染着柔光，颗粒般的氤氲光点犹如自由的妖精，在空中舞动交融，时而出现，时而消失。就在凌霄伸手想要触及这些妖精时，世界宛如触之即破的泡沫，所有的一切都消失了。他从云端掉了下来，还是那熟悉的宿舍，一切如旧，没有任何改变。那是什么？捂着脑袋，凌霄睁大了眼睛。他敢肯定这不是幻觉，透过窗户依稀能看见那高悬的弯月，那如沙盘般的星空，而那些氤氲光点，凌霄的瞳孔裹上了黝黑深邃的薄纱，周围的一切变得不一样了，红的更红，蓝的更蓝，空气中游荡着些许细微光点，颜色不一，飘忽不定。就是这些都是威能，只不过相比之下，云端之上的威能密度高了成千上万倍，它们无处不在，甚至取之不竭，用之不尽。刚才我的意念拔高到了天上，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？是因为精神力变高的原因吗？凌霄合上眼睛，想要再次尝试这种感觉，但失败了。刚才的一切宛如南柯一梦，他的精神虽然已经强了好几倍，但还是无法窥及云端。轻叹了口气，凌霄暂时放弃了尝试。他觉得没必要继续强求，只要继续变强，这种感觉以后肯定还会出现。收敛起心绪，凌霄运转起了威能提炼法。天上似有闷响，万米高空之上，无序飘荡的氤氲光点仿佛被赋予了重力，在某一瞬间定格，随后猛冲而下。浩荡的威能连成光柱，穿透一切阻碍，直直地灌进凌霄的身体里。相比之前21点体质、20点精神的提升大吗？让现在的凌霄回答，他只能说云泥之分。无论是精神强度还是威能消化速度，都远不是以前可以比拟的。他的细胞好像在嫌弃现在身体的弱小，疯狂地吞噬能量，成长、分裂、替换，势必要将他的硬件更新换代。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 经验值加11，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 经验值加15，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 经验值加14。因为精神力的倍数增长，甚至连威能提炼法的经验值都开始大幅度提升起来，
要知道以前可都是+2、+3的毛毛雨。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， 经验值+12，力量11大于12。不到10分钟，凌霄的力量就已经上升了一点。这没有出乎他的意料之外，毕竟在力量11他已经停留2天了，在这片威能洪流之下，不提升才怪了。但是他的身体还远远没有满足，他体内细胞还在无止境地吸收着能量，宛如饿了3天3夜一般，毫无止息。清晨的阳光划破了夜幕，窗外的鸟儿开始叽叽叫了起来。凌霄从床上爬起，一步一顿地往浴室走去。明明没有出汗，但身上却黏糊糊的，好像几天没有洗澡了一样。淅沥沥，喷头的热水泼洒到身上，凌霄手在胸膛的皮肤上轻轻一搓，一层灰白色的厚泥掉了下来，露出了底下白皙粉嫩的皮肤。这些泥都是死皮。昨天洗澡的时候，凌霄还顺便搓了干净，才一晚上，身上的死皮已经能捏几斤仙丹了。握了握拳，感受着肉体里那澎湃的力量，凌霄深深地吸了一口。力量13，这吓人的新陈代谢换来的就是13点的力量。昨晚凌霄的威能提炼持续了整整3小时才结束，不是因为提炼效率跟不上，而是他体内的细胞跟疯了一样，能量刚刚充满就立刻进行替换更新，仿佛不把身体的力量提上去就绝不罢休。可能是因为体质跟力量的巨大差异带来了这种现象。21点的体质表示11点的力量太丢人了。不过也确实，昨晚体质、精神双双提到20点以上，凌霄很清晰地觉察到了那巨大的变化，简直是断层式的提升。也不知道力量到达20点时，他的实力会得到多么恐怖的增长。还有就是密度完全成液态的威能瞬间充盈了肉体，深灰色的薄纱一出，覆缠全身，犹如一道战袍，摇晃轻荡，泛着火焰般的涟漪。凌霄抬起右手，随意地挥了一拳，轰！空气发出了悲鸣，宛如被炮弹击穿，纷扰的气流吹起了热水帘幕，四散飘零。全身威能充盈，加上全身威能缠绕，应该是凌霄目前最强大的战斗形态了。就叫灰烬模式吧。第23章，因为这样比较帅。流星锤 LV0， 流星锤 LV1， 潜力点+1，多节棍 LV0， 多节棍 LV1， 潜力点+1，三叉刺 LV0， 三叉刺 LV1， 潜力点+1，巨弓 LV0， 巨弓 LV1， 潜力点+1，骑士枪 LV0， 骑士枪 LV1， 潜力点+1。牛逼，他真的什么都会啊，对吧？我就说他肯定是大佬，到底咋练的呀？我感觉一门武器学起来就很辛苦了，简直是怪物，那些老师都不会这么躲。这不是我们班的吗？你们围观他干什么？他是不是很猛？以前不咋地，现在我也不确定他多猛。唉，轻叹了一口气，凌霄有些无语的瞥了眼那堆围观人群。早上他来捡漏，莫名其妙的就被他们强势围观了。虽然很守规矩，站得远远的没有打搅他练习，但是说话是不是太明目张胆了一点？他都听到了，跟他们解释自己只是普通学生，不要一直跟着自己。这群人表面理解，让他放心，但到了新教室练不到10分钟，凌霄屁股后面又开始聚集了一拨人，那视线盯得他头皮发麻。他们真的不需要训练吗？不然休息日来这里干嘛？算了，再刷个潜力点就走人吧。今天在巨弓上浪费了点时间，可能是跟射击技能有些重复，触发了一点经验惩罚，但还好不是非常多，凌霄觉得可以接受就刷了。而骑士枪竟然没有被归类为长矛类，这倒是一个惊喜，可能是因为它使用方式差距太大了吧。放还好武器，凌霄往单手剑教室走去。这间教室武器种类非常丰富的，单手阔剑、长剑、细剑、军刀、唐横刀、苗刀、鹰绳武士刀等等，全都集中在这里。也许是因为武器颜值高，所有人都想过把剑客引，这里也是人最多的教室。随手拿了2把刀剑挥了一下，咻咻，单手剑 LV0， 经验值+2，单手剑 LV0， 经验值+1。果然被系统归成一类了，跟他的双手剑技能一样，而且还有一点经验惩罚。凌霄也不知道是哪个武器触发的，毕竟他刀剑类会的最多。算了，跟巨弓一样还可以接受，刷完就开溜吧。根据自己的喜好，凌霄挑了一把刀刃较长的，是苗刀还是唐横刀他也不清楚，因为都是威姆合金打造的，制作工艺是一样的，这些武器也就外形跟长度有点区别，选用起来顺手的就行了。因为这间教室人流量较多，到处都是耍剑的学生，凌霄花了点功夫才找到了能供他练习的空地。这里有一个就地打坐的男人，他双腿上平放着一把长剑，看起正在闭目养神。同学，我可以在这练会剑吗？男人睁开了眼睛，剑眉星目，相貌俊朗，配上那用缎带束起的及腰长发，还真有点蜀山剑仙的味道。可以。声音很淡漠，
一副世外高人的风范。谢谢。凌霄暗自点了点头，这个人肯定是很喜欢灾变前的仙侠电视剧 ，cos 的非常专业，还是尽快刷完技能，还这个剑仙一个打坐净土。咻咻，因为凌霄会的刀剑比较多，单手剑挥起来不像别的武器那样外行，还算有模有样的。但也因为这个，他的经验值刷起来不太美观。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1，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2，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1。果然有失必有得，会的多潜力点反而更难赚了。不过让凌霄没想到的是，旁边的那位剑仙帅哥这时竟然站了起来，走到了他面前。凌霄停下了手中的刀刃，有些疑惑：咋了？打坐腿麻了？你在挥剑的弧度不错，但在刺剑上有点瑕疵。长发剑仙双手环胸，长剑夹在臂弯里，淡淡的说道：你应该是第一次接触单手剑，以前使用的都是适合挥砍的刀刃。卧槽，这位大哥原来是热心肠。这么说来，自己会的大剑、单手战刀确实都是挥砍，在戳刺方面确实技巧较少。像长矛虽然是戳刺，但手感技巧跟单手剑实在不像。同学，可以请教一下吗？凌霄直接虚心求教，他已经在老师那边尝到了不耻下问的甜头了。剑仙大哥微微颔首，拿起手中的长剑，就地耍了一套漂亮剑招，快如疾风，剑势如虹，凛凛寒光准若鹰击，静若止水。这位 cos 大哥还是有真材实料的。以凌霄的眼光看，这单手剑至少有 LV1。咻！剑仙左手收于后腰，右手持剑向前一刺，剑尖毫无颤抖，精准且有力。这应该是专门做给凌霄看的收尾剑。保持了几秒钟，长发男子耍了个剑花，长剑收于背后，淡淡的说道：你看明白了吗？应该可以了。凌霄仔细琢磨了一会男子手腕跟躯干的细节，点了点头，拿起手中的剑。咻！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4，不错，果然有学到东西，经验值挺丰厚的。凌霄自己挺满意的，但没想到对面男子突然开口了：不对，再来一遍。那里不对？我这不是学得挺好的吗？凌霄有些困惑，但还是照着他说的重做了一遍。咻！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3，不对，细节做得不到位。这一下可把凌霄整不自信了，难道自己天资愚钝吗？同学，可以说一下是哪里没做好吗？长发男子背过身去，让凌霄看到他握拳盘腰的左手，在刺出这剑的同时，左手要置于腰部，这跟刺剑有关系吗？难道是什么特殊发力技巧？不懂，但试一下就知道了。咻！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3，这不没差吗？凌霄顿时有点迷茫了。同学，为什么要把左手背在后面？长发男子眉头皱起，好像在疑惑凌霄为什么会问出这个问题。随后他轻叹了口气，很认真地解释道：因为这样比较帅。尼玛的！凌霄觉得喉咙里有一句老槽，吐不出来又咽不下去。第24章，原来真是剑仙。咻咻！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3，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4。没有理会刚才那位老哥的意见，凌霄以自己的节奏刷起了经验值。为什么不听我的？你不想让自己挥剑更帅一点吗？而且刺剑的时候不要脚前屈，这姿势很不好看。这位长发剑仙看起来仍有些耿耿于怀，在旁边碎碎念叨起来。凌霄觉得他那高人形象已经崩了。咻！单手剑 LV0 经验值加2，单手剑 LV0 单手剑 LV1 潜力点加1。哎，你不觉得那些不实用吗？轻叹了一口气，凌霄有些无奈地接过了对话。理性分析确实不太实用。长发男子点了点头，接着说道：但真要实用就得学重型兵器，方便猎杀异兽，如果不是为了帅，那还练什么单手剑？凌霄张了张嘴，说不出话来。有一瞬间他竟然觉得这人说的好有道理。那如果和人对练呢？那时候你还有余裕摆姿势吗？男子眉头微蹙，沉吟了一会。抛开老师不谈，学校里应该没有学生剑术比我强，所以即便耍酷我也能赢。这人到底何方神圣？这么自信吗？凌霄看了看手中未开封的刀刃，这种单手剑重量没有选修武器那么夸张，被劈中倒也不会伤筋动骨。要不要比划一下？他还没跟人用兵器打过架，这种感觉还蛮新鲜的。你的剑术还行，但是赢不了我。咻！凌霄当即刷了套剑花，全都是模仿刚才这位剑仙的招式。长发男子愣住了，他很明显的察觉到了凌霄的进步。是我刚才看走眼了，你的剑术确实不错。随即他握起长剑，对凌霄说道：来吧，我会把力量压制在和你同一个水平线上。凌霄有些无力吐槽了，他是在装逼还是真大佬啊？
调整呼吸，屏气凝神，凌霄手中的寒光出手了。咻！枪！长剑破空，一阵钢刀对撞的声音响起。凌霄跟长发男子都在互相试探着对方的攻击，没有直接上全力，但尝试了几套剑招，发现都突破不了对方的刀刃后，两人的攻击也逐渐提速了起来。枪！枪！枪！整个单手剑教室开始回响起有节奏感的打铁声，两人的打斗也渐渐地引起了其他学生的注意。这两人好像都是高手啊！会玩单手剑的真的太酷啦，有一股大侠气质，好羡慕！我啥时候能练到这水平？等等，那个人不是大3A 班的那位首席？卧槽，跟他比剑的那位是谁？咋感觉两人不相上下呀？大4的吗？单手剑练得这么屌？我记得是大3C 班的，刚才好像有群大汉提到他。快看快看，两个都是帅哥耶！嘿嘿，我的文有灵感了，嘿嘿。躲开对方的一记直刺，凌霄还以了一道闪电般的横劈。枪！不出所料，这道刀锋又被对方挡了下来，钢剑相撞，溅起些许火花。看着对方稳如泰山的手腕，凌霄自嘲地笑了笑，将剑收起。是我输了。长发男子摇了摇头，否定了凌霄的话。剑术上我们应该是不相上下的，你太抬举我了，哪有不跟力量、速度挂钩的剑术？凌霄还是有自知之明的，虽然剑术上都是 LV1，没有太大的差距，但这个男人的力量简直深不见底。力量就代表速度，只要他想，他随时能突破凌霄的防御，甚至一剑把他的武器打飞。今天真的多谢你的指导，我这边就先走了。将武器归位，凌霄准备开溜了。等等，长发男子叫住了凌霄，伸出手。庄剑宇，有机会在一起切磋一下。哦，好的，我叫凌霄。礼貌地握住了对方的右手，凌霄直接呆住了。怎么了？啊，不好意思。将手收回，凌霄脸色有些复杂地问道：你是大3的？是的。首席？庄剑宇微微点头，脸色没有变化，好像已经习惯被认出来了。凌霄，你也是大3的吗？为什么我没在5A 排名赛看过你？因为我就没上过5A 排名赛。庄剑宇皱起了眉头，有些不解地道：怎么可能？虽然我对其他人不是很了解，但以你的实力上前10应该是没问题的。哈哈，以前有些病弱，成绩不好。凌霄有些尴尬，所谓5A 其实就是学期末的成绩。搏击术、步法、选修武器、威能提炼、实战5个项目，评价全 A， 其中实战占最大头。上学期末，凌霄的分数是搏击术 C， 步法 C， 大剑选修 C， 威能提炼 A， 实战 D， 成绩10分拉胯。而且搏击术、步法、大剑方面，凌霄的评价其实应该是 D， 因为他的力量不够格。就像刚才他说的，哪有不跟力量、速度挂钩的剑术？这3门课程其实都对力量有要求的，只不过凌霄在技巧上略为优秀，3位老师考虑了一下，才大发慈悲给了他一个合格评价。C 评价就是合格线， D 那就是不及格了。以前的凌霄实战不及格，所以是吊车尾中的一员。至于能拿到5A 的，整个 C 班就2个人，武志行和方文。哪怕全年段加起来，5A 级别的学生也才20多个。所谓5A 排名赛，其实就是年段前列的战斗，跟凌霄这个差生没啥关系。听了凌霄的话，庄剑宇也没有深究，真诚地说道：我知道了，那希望今年能在赛场上碰到你，借你吉言。离开武器道馆后，凌霄走在学员道上，眼帘低垂。他实际上并不认识庄剑宇，以前的凌霄内心很焦虑、自卑，清醒的时候都在追进度，拼命锻炼，他更没有去看过排名赛。除了武志行和方文这2个同班，年段前列里都有谁他一概不知。之所以能猜出庄剑宇是首席，只是因为他看到了对方的属性：力量20，敏捷18，体质14，精神16，搏击术 LV2， 步法 LV2， 提炼法 LV2， 宽刃战刀 LV2， 盾格 LV2， 单手剑 LV1。太夸张了，这是学生当中凌霄见过的最恐怖的数值。这面板要不是年段第一，凌霄当场能把剑吞了。20点力量 LV2 的搏击术，对面踢一脚，武志行估计都快嗝屁了。凌霄也是。当然，最让凌霄震惊的不是他的数值，而是他一向没见过的属性：异能剑域。妈耶，对方真的是剑仙。第25章文化课结束，威能5化开始。异能到底是怎么觉醒的？凌霄实在有点好奇。曾经他看到精神属性与异能强度挂钩，所以他推测精神高的人就能觉醒异能。在见到庄剑宇后，这个猜想就被证实是错误的。庄剑宇的精神属性很高，但比不过现在的凌霄，可人家却是货真价实的异能使。难道觉醒真的是完全看资质，与精神强度没啥关系吗？唉，坐在床上，凌霄深深地叹了一口气。异能使很稀有，
同时让人感觉很梦幻。跟别的小孩一样，凌霄也从小存在着异能觉醒的幻想，现在那点希冀破灭了，还是挺让人失落的。怪不得班导吴清华会说，想要成为年段首席是很困难的一件事，哪怕不用异能，单单庄建宇的基础思维，也不是别的学生能碰瓷的。能跟他比划比划的，估计也就第2名的那位。凌霄依稀记得赵思雅曾跟他讲过，前2名都是异能使。可惜以前的自闭凌霄没看过排位战，到现在都不知道异能使是怎么战斗的。算了，反正我也有系统，没什么好去羡慕别人的。打开面板，将今天新鲜出炉的6个潜力点加到体质、精神上。凌霄屏气静心，准备开始威能提炼了。他心里其实还存有一点疑惑，在他对年段首席有想法时，为什么吴清华说的是很难，而不是不可能？当时的凌霄与庄建宇的差距简直宛若天上地下，是在照顾凌霄的自尊心，还是他真认为有这个可能性？周一，自由对抗。砰！方文双手护在胸前，高挑的身子向后低空滑行了好几米，在落地后，鞋底又在地上摩擦出了一条长长的痕迹。凌霄收回左腿，有些诧异地说道：“方文，你的步伐好像进步了，厉害厉害！这个女人步伐本就接近 LV10 界点，没想到2天不见直接升级了，还真不想被你这么说呢。”方文揉了揉还在发疼的手腕，以看怪物的眼神盯着凌霄。在上周，他还能对凌霄进行速度力量的全面压制，当时的凌霄只能靠 LV2 的步伐尽量输得慢点。没想到才过几天，所有的情况都反过来了。你为什么会变强的这么快？因为我头痛好了。凌霄一本正经的扯淡道，反正别人又猜不出他有系统，这个理由他打算用到底。头痛是什么封印吗？方文感觉眼角有些抽搐，他深深的吸了一口气，良好的素养让他收起了刨根究底的冲动。我上了，凌霄。话音刚落，方文全速冲刺了起来，没有任何保留。现在已经不是该如何手下留情了，他连赢的概率都微乎其微。这些天，凌霄如往常一般维持着学校的课程训练，24点的体质的进步速度实在太离谱了。在周三下午，凌霄的力量达到了14点，跟武志行一个级别。活动了一下身体，凌霄的脸上泛起一些无奈，他好像刷的有些过头了，力量提升实在太快，哪怕天天用内视扫描身体，他的敏捷也才堪堪达到12点，开始有些脱节了。不过这也是奢侈的烦恼，以后潜力点没那么好赚了，他的力量增长也会正逐渐放缓，让敏捷慢慢追上。走了凌霄，自由对抗，嘎嘎 go！ 赵思雅双手撑着凌霄的肩膀，身体一蹦一蹦的，拿着他做起了跳木马。晚上继续下棋，我跟乔都变强了，今晚是要报仇雪恨，希望你们能成功。说完后，凌霄愣了一愣，一把抓住背后的发小，把他举到身前。肿了？双脚凌空的赵思雅歪了歪脑袋，大眼睛里透露着疑惑。搏击术 LV0 97.5%。将赵思雅放回地上，凌霄双手按在他的肩膀上，一脸笑容。看来这几天得好好特训你了，做好觉悟吧。喵喵喵！赵思雅张大了嘴巴，有股大难临头的预感。接下来的自由对抗，凌霄没有跟方文对练，而是专门训练起了赵思雅，势必要将他的搏击术提到 99.9%。方文看了后也学了起来，抓起陈菲菲就开始地狱特训，让这个一脸懵逼的少女苦不堪言。每天凌霄都能接收到他那幽怨的视线，以及那独特的口痞攻击。林潇潇真不是人，方文文也不是人，快把小雅雅还给我！很快，时间又到了周五早上，班导吴清华代替文化课老师站在了讲台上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们的文化课彻底结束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门新的课程。吴清华敲了几下键盘，后面的电子版显示出了4个大字：威能武化。这个新鲜的名词一出现，班级里的气氛顿时热闹了起来。威能武化是什么？听起来好酷啊！以前从来没听过这东西。难道是异能？你是不是傻？那异能使不成了白菜了？我听回校大四生说过，他们都说这门课非常牛逼。我也听过，但他们说超级难。卧槽，你别把我也整不自信了。涉及到威能的东西，总能精准撬动军武学生的神经。同学们议论纷纷，交头接耳，脸上充满了兴奋和忐忑。而今天的吴清华显得格外宽容，没有强制让学生安静下来，而是面带微笑的等着大家讨论结束。也许以前他也是这副样子，坦率的憧憬着这一切。所谓武化，是威能真正的战斗方式，非常重要，它甚至关乎你们未来的职业道路。班导双手撑着讲台，视线从每个人身上扫过。无论是军队还是猎人协会，能熟练使用威能武化的战士，往往都会是出类拔萃的强者。之所以到现在才设立这门课程，是因为它有着严格的学习条件。啪嗒啪嗒，吴清华又敲了2个词：威能控制，精神强度。在过去，
威能提炼除了强化你们的力量、体质外，还同时锻炼了你们的威能控制力以及精神强度，现在应该勉强符合学习条件了。什么？威能提炼还能锻炼精神强度吗？下面的凌霄一脸懵逼，他怎么没发现？威能可以增强体质，他是知道的，毕竟以前他经常躺尸，有时晕久了还得挂瓶输液，免被饿死。就这样，体质还能有7点，估计就是身体吸收了威能的原因。换成普通人，估计早就掉到亚健康甚至病弱状态了。而精神强度，他真没啥变强的感觉。好吧，也可能是他初始精神属性太高了，威能提炼起不到太大锻炼作用。在学生当中，除了庄建宇，凌霄还没见过比自己精神属性高的人。也因为这门课程的困难程度，你们当中会出现严重的学习落差。吴清华扶了扶眼镜，继续说道：为此，学校将成立一个新班级，调配进度合格的学生，而其他同学在原班级学习威能武化。这个班级叫武化班。下月的班级对抗赛结束，武化班选拔正式开始。你们当中能合格入选的，应该不超过4个。班导的话音刚落，整个班级炸开了锅。第26章，凌霄的服装设计。威能武化课程是在修行教室进行的。C 班的学生们盘腿打坐，正闭着眼睛，努力地对身体进行的威能汲取，以体验能量流出的感觉。看着他们那眉头紧皱、认真投入的样子，凌霄有些尴尬。他不知道该做啥了。本来就是偷跑，早早就学会了威能充盈。系统那不讲理的 LV1 升级，更是让他无师自通的学会了威能缠绕，还用得非常溜。刚才吴清华有解释过，普通班学生毕业目标是熟练使用充盈，而武化班目标是成功使用威能缠绕。凌霄现在提前达到了武化班的毕业目标，进度可能比其他学生要快那么一点。要现在刷威能 LV1 的熟练度吗？凌霄有些犹豫，因为练习充盈给的经验值没有缠绕高，平时顺便锻炼就算了，现在一早上的武化课都练充盈就太亏了。至于跟吴清华透露自己已经学会威能缠绕，那会不会有点对不起许若梅老师？毕竟一早上就学会缠绕也太惊世骇俗了，班导怎么可能会相信？等等，我本来就是半节课把威能升到 LV1 的呀，这不是实话吗？念到此，凌霄顿时虎躯一震，思维豁达起来。凌霄，好难啊，你能量抓出来了吗？旁边赵思雅的声音传来，凌霄转过头就看到这女孩双目紧闭，额头青筋暴起，小脸更是憋得通红。看来确实是很努力了。我是成功了，你那边什么进度？赵思雅睁开眼睛，有些委屈地说道。我拽不出来，难道我真练不成威能武化吗？应该不是，你先别着急。凌霄坐到他旁边，安慰了一下快要哭出来的发小。其实他的情况才是正常学生的进度。凌霄看着周围同学们那眉头紧皱、红胀吃力的脸色，估计进度都不太乐观。想从细胞内掏出储备威能是很困难的，他们没有凌霄那么高的精神力，只能慢慢的与身体做拔河，一点一点将能量拉出来。不要一次性拖拽太多能量，你先抓一点试试。哦，我试试看。赵思雅重新闭上眼睛，继续苦憋的进行体内拔河。话说，班导跑哪去了？凌霄扫视了一下课堂，竟然没有看到吴清华的身影。刚才他介绍了一下威能武化的前2个阶段，又讲了一下能量流出的要点，然后就让同学们开始第一步的锻炼了。凌霄都没发现他什么时候消失了。算了，不管了。深吸了口气，灰色的火焰燃起，朦胧的纱袍在体表轻晃荡漾，不断的变换着形态。凌霄现在就好像一个服装裁缝，操纵着体表缠绕的威能，将其缝合成自己想要的款式。威能 LV1 经验值+8，威能 LV1 经验值+7。上次开发灰烬模式的时候，凌霄就发现了这个诀窍。体表缠绕的威能是可以自己控制形状的，而且操控它的时候还能刷经验值，比使用威能充盈时丰厚。加个护臂，手套款式改一下，加个高领，一把也拉长，还有腿部。因为在人群中站起来太显眼了，凌霄悄咪咪地躲到了教室后方，一个人在那改起了能量战袍。虽然实用性不高，但是帅啊！比起一坨威能裹在身上，为什么不把自己搞帅一点？凌霄感觉自己受到了庄建宇的荼毒，他竟然对这种服装工作乐在其中起来。而且当裁缝还能刷经验值，不也挺好的吗？修身的高领外套，下摆及膝，呈琐碎且不规则的鳞状，像战损破碎的燕尾服，纹理中燃烧着些许深灰色火焰。双手上是贴合皮肤的手套，袖摆延伸，如同燕式的护腕。下面是长裤加高筒战靴，看起来简洁干练，又不失美观优雅。上下打量了一下身上的战衣，凌霄满意的点了点头。我眼光还不错嘛，确实挺好看的。凌霄的脸色僵硬了，他像只生锈的人偶，僵硬的把脑袋转到门口。班导吴清华站在门外，手捧着一颗水晶球，金丝眼镜里反射着白光。您什么时候来的？凌霄的声音泛着苦涩。
他真有点绷不住了，偷偷臭美的时候被人发现，尬得他脚趾都要抠穿地板了。吴清华推了下眼镜，嘴角勾起轻微的弧度。就在10秒之前，为什么他走路都没声音的？凌霄悲愤地看着老师脚下的高跟鞋，穿着这种鞋子是如何实现走路无声？吴清华走进教室，来到了凌霄面前。别动，你保持着这种状态。凌霄呆住了，他眼睁睁地看着班导的手伸了过来，抚过他的胸口、脖颈、胳膊、腿部、下摆，仰头闭目，面色苍凉。凌霄放弃了挣扎，强度、密度都很不错。你什么时候做到的？捏着凌霄的手套，吴清华语气如常地发问道。就在早上。真的？真的。凌霄语气坚定，宁死不屈地贯彻了回答。收回手，吴清华面无表情地注视着他，把凌霄看得心里发毛。就当是这样吧。在班导的大发慈悲下，凌霄重重地松了口气。老师，您捧着的水晶球是什么？气氛缓和，他也终于有心情问出疑问了。五化班考试工具。吴清华抬起右手，你自己看。凌霄凑了过去，在水晶球里堆积着青色的光点，它们沉淀在底部，像失去了活力一般，一动不动的。这些都是威能，而且不是空气中的零散威能，它们是被人体筛选过的。手放上去，试着操控一下，让它们活跃起来。凌霄愣了一下，别人的威能也可以操控吗？这是经过了特殊处理，跟控制自己的能量一样吗？对。手放在水晶球表面，精神力集中，凌霄的意志触及了里面的能量，光点开始躁动起来，它们沿着特殊的轨迹漂浮移动，在内部掀起了青色的龙卷。啊！看着里面的风圈，凌霄有些疑惑，他只是拉了一下，没有专门让它们旋转啊，这就叫合格。吴清华收回水晶球，没有解释它的原理。随后他从口袋里掏出一根笔，递给了凌霄，试着把威能缠绕在物品上，离身体越远越好，以后就这么练习。哦，好的。视线从班导的背影收回，凌霄看了看手上的钢笔，深灰色的焰沙溢出，爬上了笔身，一点点蔓延，逐渐吞没了整根钢笔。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10。第27章，阳光开朗大男孩。唰！冷色钢刃划破空气，带起让人毛骨悚然的闷响。大剑老师牟飞站在凌霄旁边，嘴角抽搐地看着眼前的学生。在别的同学眼中，凌霄握的只是普通的军武制式大剑，但在妙飞这位退伍猎人的视野里，这 1.6 米长的剑刃上裹着一层灰色的气体，波动荡漾，宛如火焰般的薄纱。现在大3的武化进度这么快吗？是的，大家进度都这么快。对于老师的问题，凌霄面不改色地给予了肯定的回复。你小子逗我玩呢？牟飞挠了挠杂乱的头发，狠狠地瞪了他一眼。如果所有学生都能把威能缠绕练到这地步，那校长老头子不得乐得当众跳脱衣舞。凌霄没有继续扯淡，他目视前方，认真地挥动着每一剑。唰！双手剑 LV1， 经验值加5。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14。芜湖班导万岁！把威能缠绕在武器上的练习效果太赞了，凌霄威能 LV1 的经验值直接起飞。唰！双手剑 LV1， 经验值加4。双手剑 LV1， 双手剑 LV2， 潜力点加1，敏捷12。13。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12。凌霄眼前一亮，停下了剑刃，感受着对于剑术的特殊理解。时隔近10天，他的双手剑终于升级了。看着突然停下来的学生，妙飞疑惑地问道：怎么了，小子？刚才那剑挥的不是不错吗？凌霄对着老师嘿嘿一笑，原地耍起了一套剑招。妙飞一开始还没怎么在意，但是越看越觉得不对劲。举重若轻，随动随进，剑刃与发力角度成直线，剑锋划过空气，速度快如奔雷，但声音却轻小细微。卧槽，这臭小子！妙飞瞪大了眼睛，满脸不可思议地看着凌霄。怎么样，还可以吧？凌霄对这位很照顾自己的老师挑了挑眉毛，亮起了一排白牙。妙飞掌心磨蹭着胡渣，好像是想把下巴顶回去。你小子真是牲口啊！那把剑你可以带回去练，我给你向学校报备。妙飞啪啪2下拍了拍凌霄的肩膀，嘴巴咧起。等这学期结束，我教你点真东西。留下一脸懵逼的凌霄，妙飞老师跑去指导别的学生了。凌霄获得了的一把能随身携带的大剑，这可把他开心坏了。虽然武器馆学生可以免费使用，但不能带出教室，用完后还得好好回收。有了这把大剑，意味着凌霄不用专门跑场馆，可以随时随地刷双手剑加威能武化了。双休日这2天，凌霄准备都泡在搏击术教室里，他的搏击术也临近升级了，这2天势必要突破 LV2。砰！搏击术 LV1，经验值加2，激励器1838千克。
砰！搏击术 LV1，经验值+1，激励器1845千克。果然没有老师请教，自己练起来进步慢了很多。凌霄揉了揉肌肉，脸色有些无奈。如果王刚老师能全年无休，一天24小时住在这里就好了。走到后方的空地上，凌霄拾起放在这里的大剑，火焰般的气体满溢全身，爬上了剑锋。他现在就是这样，搏击术练烦了就开始练剑术，顺便刷刷威能武化，可以说把时间利用到极致了。幸好这2天搏击道馆没啥人，不然他还得解释为啥能带把大剑过来。小哥，为啥你能带把大剑过来？噗！凌霄一个踉跄，差点把自己腰闪了。转头一看，一个刺猬头男生正站在 C 班道馆门口，满脸惊奇地看着他。别班的学生吗？大剑老师给我报备了，在校期间这把剑勉强能算我的个人物品。那你肯定很牛啊，很少有学生能得到这待遇的。刺猬头青年肯定地点了点头，对着他竖起了大拇指。你过奖了。凌霄被他那直白的夸赞整得有点不好意思了，随即问道：你是隔壁班的？周末过来练搏击术？因为平时每天都有搏击术跟步法课，所以军武学生很少会在周末跑来这里，他们更喜欢去碰些新鲜东西，或者出校逛逛，做些兼职。当然也有成绩跟不上过来赶进度，比如以前的凌霄。我是D班的白闪，对搏击术比较感兴趣。刺猬头做了个自我介绍，脸上带着阳光灿烂的笑容，看起来是个社牛开朗青年。凌霄礼貌颔首，对于这个精神小哥他倒没什么恶感。好的，凌霄小哥。白闪大大方方地走了进来，完全没有跑到别班教室的畏缩感。我一个人在D班真的好无聊啊，没想到这边也有同好过来。来到凌霄面前时，白闪顿了一下，奇怪地皱起眉头。为啥感觉你附近有东西？凌霄脸色一僵，解除了威能战袍，好像又消失了。难道是我的错觉？应该是错觉。这个白闪竟然能察觉到他身上的威能，估计不是什么普通学生。凌霄可是知道的，现在 C 班的大部分人连体内能量都没抓出来，更别说威能充盈了。能感觉到他身上缠绕的能量，至少已经在接触威能充盈，而且精神力不错。算了，错觉就错觉吧。刺猬头白闪带着爽朗的笑容，抬手握拳说道：凌霄，要不要对练啊？这比打沙包进步快多了。卧槽，这就邀请对练了？阳光青年的世界是这样子的吗？啊，上周他好像也邀请装剑与比划，这么想起来还真半斤八两。将大剑收起，凌霄晃了晃胳膊，他也有些无聊了。来吧。好嘞。一击快如疾风的直拳迎面来，凌霄没有退缩，抬拳接了上去。砰！恐怖的力量让凌霄接连退了几步，而白闪虽然脚步不动如山，但却甩起了手腕。呀，凌霄你拳头是什么做的啊？怎么这么硬？24点的体质，骨骼强度当然远超常人。凌霄抬手看了看自己的拳头，不怎么痛，但是力量上却被碾压了。力量17，敏捷18，搏击术 LV2，步法 LV2。能告诉我你的年段排名吗？白闪愣了一下，随后露出了阳光开朗的笑容。我年段老3。第28章工具人白闪。果然，凌霄轻叹了口气。我打不过你，可以使用威能武化吗？啊，那个不是刚叫而已吗？白闪惊得张大了嘴巴。我学的进度稍微快了一点。凌霄手指挠了挠脸颊，脸皮有点发烫。闻言，白闪咧开了夸张的笑容，兴奋说道：那太好了，我超想见识一下威能武化该怎么战斗。来吧。凌霄深吸了一口气，威能充盈全身，开启了猎人模式。我上了，白闪。不到1秒的时间，凌霄的身影出现在了白闪面前，拳风呼啸，携带着2吨以上的距离。白闪没有躲闪，似乎想试一下凌霄的力量，双臂挡前，直直地接下了这一击。砰！白闪的身体微微后仰，肌肉恐怖鼓起，但没有退后。不错，力量变强了很多啊。揉了揉吃疼的手臂，刺猬头白闪上下打量着凌霄，满是惊奇。现在的力量大概有16点。凌霄估算了一下自己的全力，离白闪还有些差距，但是已经不像刚才那样被碾压了。第4名应该打不过你，但是我还要比你强。白闪露出了清爽的笑容，对着自己竖起了大拇指。见状，凌霄也笑了起来。没事，就这样开打吧。哦，那你攻过来。身为弱势方的凌霄不客气地攻了过去，长腿化作边锤，直击对方的头部。这次白闪没有硬接，发挥出了同为 LV2 的灵动步法，认真地和凌霄对练起来。力量不如他，敏捷不如他，搏击术不如他。凌霄其实没有丝毫胜算，他只能在对方狂风暴雨中的攻势里尽量坚持，学习白闪的攻击技巧，在压力中疯狂压榨自己。搏击术 LV1，经验值+5，
步法 LV2，经验值+3，威能 LV1，经验值+4。是的，压力。之所以不开启全身威能缠绕，使用最强的灰烬模式，就是为了感受这股恐怖的压力。白闪真的很强，不仅力量恐怖，灵巧度更是远超凌霄。18点的敏捷 ，LV2 的步伐，那夸张的身体掌握能力，那无与伦比的动态视力，可以完全的把凌霄的攻势当成儿戏。凌霄的瞳孔已经缠绕了一层焰纱，再加上全身威能充盈，现在他相当于开启了子弹时间加猎人模式，动态视力大幅度提升，大脑也在飞快运转。白闪的攻击在凌霄眼里实际上变慢了许多，但哪怕是这样，凌霄仍时不时陷入避无可避的绝境，无可奈何地吃上了几拳。这是实力的差距，不是那么好弥补的。不过凌霄也不是傻瓜，不会为了压力而把自己搞得鼻青脸肿，浑身伤痛，他还是很怕疼的，所以用了一些小手段。砰！脸部硬吃一击勾拳，凌霄在力量的作用下后退了几步，摇了摇脑袋，为什么感觉手感有些不对劲啊？白闪疑惑地抬起拳头，回味着刚才的触感。凌霄，你是不是放水了？凌霄抚了抚脸颊，散去了上面的灰色气焰，轻笑问道。为什么这么说？我都打中你好几次了，感觉你都不痛不痒的，你是不是有啥招式没使用出来？很机灵吗？白闪这个人虽然大大咧咧，但其实并不傻，战斗直觉更是异常敏锐。我确实有些保护自己的方式，但也不能说放水，这个形态下我已经尽全力了。这个形态，也就是你还能变得更强吗？白闪眉眼挑了挑，表情逐渐兴奋好战起来。能不能让我见识一下？可以。凌霄轻笑点了点头，随即话锋一转。但是这2天你得陪我训练，明天我全力跟你打一场，并教你一些威能武化的技巧。哈哈，没问题。带着爽朗的大笑，白闪奔向凌霄，愉快地充当起了刷经验值工具人。砰！凌霄飞了出去，甩了甩的手臂，眼神凝重地进行躲闪反击。虽然用威能缓和了攻击，不会受重伤，但是还是会有点疼的。双休这2天，凌霄都跟白闪混在一起，肚子饿了，结伴去食堂吃个饭，回来提炼一下威能，继续开打，哪怕晚上也不例外。兼职回来的赵思雅好奇过来看了一眼，结果被2头人形凶兽吓得哇哇跑掉了。周日晚上，凌霄狼狈地从地上爬起，就听到了对面那一如既往阳光爽朗的笑声。哈哈哈！凌霄，你真的是好对手啊！我好久没打得这么尽兴了。白闪双手叉腰，抬着脑袋仰天大笑道：“你以前没跟年段靠前的人打吗？”凌霄有些好奇，大3高手那么多，为啥会找不到对手？你不知道，第4、第5名比我弱了很多。白闪挥了挥手，脸上满是一言难尽的表情。他们没法和我对练，以前我最好的对手是一个大4回校的学长。那倒是，第5名的武志行确实没法跟白闪碰，差距实在太大了。话说，为啥凌霄你不是 C 班首席啊？你明明比那个臭脸怪强很多啊！臭脸怪，凌霄突然觉得白闪很有起名天赋，以前身体有毛病，现在恢复了。凌霄一笔带过这个问题，随即有些好奇地问道：“那前2名呢？他们应该比你强吧？”啊！白闪尴尬地抓了抓头发，他们肯定比我强，而且强过头了，换成我完全没法跟他们打了。第2名也是吗？庄剑宇这个数值怪物，凌霄还是很清楚的，但第2名也这么恐怖吗？白闪肯定了凌霄的猜测，他吸了口冷气，好像牙疼了一样。第2名我也完全打不了，毫无胜算。因为异能？不，白闪摇了摇头，语气低沉地说道：“那是力量、速度的完全碾压。除了前2名的决战，他们2个从来没有对别的学生使用异能，因为哪怕单论拳脚，我们也完全不是对手。”看到白闪那沉重的表情，凌霄明白了，这又是一个类似庄剑宇的数值怪物，看来他的奖学金不是那么好拿了。瞥了眼已经 99.9% 的搏击术 LV1， 凌霄对着空气挥了一拳。搏击术 LV1， 经验值+2。搏击术 LV1， 搏击术 LV2， 潜力点+1，敏捷13大于14。闭上眼睛，深呼了一口气。你不是想见识一下我的全力吗？哦，可以了吗？可以了。烈焰燃起，深灰色的威能战袍覆盖了凌霄的身体，甚至连脸上都爬上了些许厌世纹路，如同魔性的纹身。啊，那种感觉又来了，你身上果然有什么东西。白闪拍了下手掌，一脸果然如此的表情。凌霄笑了笑，没有否认。你攻过来，没问题。白闪提拳挥出，凌霄如上次一样打出右拳，正面对抗。砰！这次败退的人是白闪。第29章，首席选拔。你那边能量拽出来了没？还没。哈哈，我已经成功了。卧槽，是啥感觉？有没觉得自己变猛了？
我拽出来控制不了他。时至周二，大三的武化课程已经开启好几天了。C 班陆陆续续有学生完成了第一步的能量流出。凌霄，威能我抓出来了，快告诉我接下来要怎么做。赵思雅闭着眼睛扯了扯凌霄的衣服，语气兴奋且急促。凌潇潇，我也是，舅舅。最近陈菲菲喜欢赵思雅混在一起，被他发现了凌霄威能武化进度很快，于是这个叠词少女就拉着方文坐到了附近，把凌霄当成了学习百科了。凌霄散去了身上的灰烬战袍，挪进了一下位置。不要着急抓更多能量，先练习用意念控制它，让它慢慢走遍全身。好嘞。赵思雅满心澎湃地继续练习起来。陈菲菲跟着照做了一会，脸色有些潮红。凌潇潇，为什么有种奇怪的感觉？那是你的大脑在认知肉体，对你很有好处。为啥会脸红？那时的感觉真的很奇怪吗？凌霄面色古怪地看着叠词少女，这女孩是不是有点问题？凌霄，我现在威能控制得很熟练了。方文这个酷姐战斗中很冷酷，但平时说话却轻声细语的，与外表差别很大。这边也是她进度最快，在上周五她就已经完成能量流出了。方文，你尝试把能量汇聚到眼球看看。好的。几秒后，方文睁开了眼睛，表情逐渐被惊讶覆盖。随即他像个发现了新玩具的孩子一样，眼睛咕溜溜地转了起来，仿佛教室的一切都充满了新奇。凌霄很理解，当时他也是这种感觉。把威能分散在发力的位置，这种充盈方式增幅较大，以后你继续练习。方文点了点头，然后他就看到凌霄身上燃起了灰焰，看着他粉唇微张、凤眸睁圆的模样，凌霄露出了有点坏心眼的笑容。哒哒哒，伴随着高跟鞋的声音传来，班导吴清华走进了教室。他手持着一个蓝色垫板，上面夹着一张表格。月末了，3天后就是班级对抗赛，今天开始首席选拔。这些天同学的注意力被威能武化占据了，班导的话一说出，大家才反应过来，今天原来是每月一次的首席擂台。我擦，每月的大日子竟然被我忘了。反正又是武志行，有什么好选的？阿晨这次好像还要上了，老三又皮痒了。方文不知道上不上，不过我觉得他比武志还是差了些。一时间 C 班的气氛开始沸沸扬扬起来。凌霄，方文犹豫了一下，问道：你今天会挑战竞选首席吗？会。凌霄微微颔首。能赢吗？能。凌霄的话非常肯定，好像是在诉说着事实。是吗？方文露出了浅浅的微笑，他手指撩起刘海挂于耳边。那我今天也得上了，不然以后就没法在首席选拔挑战武志行了。你对我这么有信心？凌霄有些好奇了，这女孩咋不认为他是在吹牛？我亲身体会过你的进步速度。方文的脸上泛起苦笑，最近跟我对练，你有用全力吗？凌霄嘿嘿一笑，没有回答，但方文很明显理解了他的意思。他粉唇微抿，狠狠地白了凌霄一眼。小雅雅，你听到了吗？凌潇潇要去挑战武志行也，你难道不担心吗？陈菲菲拉了拉仍在闭目赵思雅，有些疑惑地问道。去，有什么好担心的？别打搅姐姐我飞升。赵思雅满不在乎地挥了挥手，继续投入了威能武化的练习中。自从双休日看到了凌霄和白闪的战斗，他现在对青梅竹马的实力有了一些了解。简而言之就是牲口。啪啪，前排的同学往后坐，空出一片空间。班导吴清华拍了拍手，指挥着学生往后聚拢，留出擂台空间。修行教室还是非常宽敞的，前2排一空出来，就有了一片开阔场地了。现在，请上月的首席上台。作为被挑战者的武志行站起身来，双手插着裤兜，从容不迫地走了上去。吴清华沉稳平静的声音接着响起：那么，有谁要竞选首席吗？如果没有，就由武志行继续连任。今天的武志行还是绷着张臭脸，他站在擂台的一侧，像个国王一样，用残暴的目光扫视着胆敢挑战他威严的愚者。那眼神如野兽般凶猛，被他凝视的同学或低下头颅，或扯开视线，不敢与之眼神相交。武志行的目光移向老三阿晨，移向了方文，最后移到了凌霄身上。注意到对方的视线，凌霄面带微笑，礼貌地点了点头。切！武志行不屑地撇开脸，似乎在唾弃凌霄的胆小懦弱。他可能以为凌霄害怕了，不敢上台，这可把凌霄冤枉坏了。主要是方文也要挑战武志行，他提前上了方文咋办？旁边的方文刚要站起来，班级里就响起了响亮的公鸭嗓。我来！一个脑袋圆润、留着短寸头的男生走跑了上去。他肤色偏深，下巴有颗大痣，脸上挂着憨憨的笑容，厚实的嘴唇下面露出了2个大板牙。陈明，班级第3，大家都喜欢叫他阿晨。武志行，我又来挑战你了。这个阿晨是个头铁的热血青年，每次首席选拔都赶上，完全不怕挨揍的。武志行上下打量了对手，冷冷地说道。
说实话，你还不够格。对于这个次次都敢挑战他权威的人，武志行出乎意料的没有太多嘲讽，只是平静的说出了事实。闻言后，老三阿晨也不气恼，他嘿嘿一笑道：“别小看我，我威能武化可是学得很快的。”阿晨化作一匹黑豹，全速冲向了武志行。吃我一拳！砰！在阿晨不可置信的表情中，武志行的左手不偏不倚地接住了他的拳头，没有丝毫晃动。原来如此，拳力、速度都变强了很多。但是，武志行的脸靠近了陈明，眼神如同平时般冰冷。你真的还不够格！砰！随着一击猛烈的勾拳，阿晨的身体飞了出去，趴在地上，毫无动弹。第30章，武志行的理由。阿晨，你叫那么大声干嘛？这场面不是月经吗？每月都是婴儿般的睡眠，他怎么赶上的？身体好，明天又跟没事人一样了。带几个同学将阿晨送去医务室后，武志行重新把视线放在了下面同学身上。下一个，他的表情毫无变化，仿佛刚才只是随手打掉了只苍蝇。我来吧。方文站了起来，高挑的身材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。卧槽，方文这次竟然上了！可以，这次至少能打上一会了。赢不了的也就打一会。武志行太强了，咱班里没人能跟他碰的。方文文加油！看着站在对面的女人，武志行嗤笑了一声，还挺让我意外的。我以为你这次又会缩在后面，怎么觉得自己赶上我了？那倒不是。方文弓起身子，气势逐渐冷冽起来。我怕以后首席换人了，就想着抓紧挑战一下而已。啊？你在说什么鬼话？武志行捏了捏拳头，表情有些疑惑。方文没有解释，他冲了起来，长腿化为恐怖的战斧，劈向了武志行的脖颈。砰！武志行右手侧挡，左手撑住右手，强行挡下了这次腿击。你跟老三一样，都会了点威能武化是吧？但也就那么回事。闪电般的拳头捶向了方文的肚子，但被他灵巧地躲开了。武志行可没有打算放过他，攻击宛如暴雨，绵绵不断地袭向了方文。方文现在的步伐是 LV2， 身上估计也充盈了威能，速度比平时要快上很多，但在武志行的攻势下也只能勉强防守。是的，很勉强。凌霄能看出来武志行还留有余力，而且身为年段前5的他，精神力肯定是不弱于方文的。方文跟阿晨现在学会了威能充盈，没道理武志行不会用，他只是觉得没必要罢了。战斗经过了5分钟，班级里也渐渐骚动了起来。牛啊！方文竟然能撑这么久，感觉他身法比以前灵动了，速度也变快了。方文是不是也会威能武化了？我能量还没拽出来，人家就学会充盈了，真是人比人气死人。前3名估计都能上武化班，我们可别跟他们比了。凌潇潇，方文问能赢吗？陈菲菲拽了拽凌霄的衣摆，面色担忧地说道：“赢不了的。第5名和第11名还是差了很多。方文的步伐进步了，但也只是多撑一会罢了。而且这还是武志行没认真的情况下，就跟当初的凌霄面对方文一样，在绝对的力速差距下，能坚持多久其实是看对方心情。方文的攻击对于武志行来说是可以承受的，但反过来可就不行了。对方可以失误很多次，而你失误一次就完了。果然，在武志行故意硬吃了方文一腿后，方文的身法露出了破绽，一击凶猛的直踹瞄准了他的肚子。方文躲闪不及，只能将双手抵在前方卸力，但力量的差距太大了，方文的身体划出了一道抛物线，狠狠地摔在了地上。方文文！陈菲菲直接吓得花容失色，她不顾规则，连忙跑到了方文身边。咋样了，凌霄？方文没事吧？赵思雅也被吓了一跳，抓着凌霄问道。没事，估计手跟肚子有点麻。凌霄看得很清楚，方文双手有挡住，虽然还是吃到直踹，但大部分力量都被手臂还有飞起来的动能抵消了，摔那一下对他的体魄来说简直毛毛雨。在陈菲菲的搀扶下，方文站了起来，他双手微微颤抖，但表情倒没有什么痛色。我输了。方文的声音很平静，好像早就料到了这个结局。武志行拍了拍刚才吃下方文一腿的臂膀，满不在乎地开口道：变得更滑溜了，排名应该能进前10，但力量还是完全不行。在方文下场后，武志行那边的几个小跟班率先欢呼了起来。毕竟第2名的方文输了，也代表了武志行的首席连任，连其他同学也是这么想的。果然，武志行还是强的呀。方文好可惜，感觉这次进步了很多。今年我们班会不会有2个年段前10？哎呦，你这一说，我突然好有面子。又不是你嘚瑟什么？还有人赶上吗？武志行虽然是对着全班说话，但眼神却直直地盯着凌霄。确认了一下方文的状况后，凌霄回过头与对方视线对上了。看来轮到他了。凌霄表情平静地站起身来，一步一步地走向擂台。而看到他的身影，班里顿时传出一阵惊呼。
凌霄也要上吗？对吼，我感觉他最近变得很猛，再猛也打不过武志行啊。上次他不是被方文压着打，最近好像势均力敌了。我感觉他和方文不相上下。我记得武志行好像很讨厌凌霄，他这次估计会被揍惨了。扭了扭脖子，武志行语气轻蔑的冷笑道：我还以为你吓得屁股尿流，都没胆子跟我打了。凌霄没有理会对方的嘲讽，反而问了个不相关的问题：其实我很奇怪，你为什么喜欢针对我？这个问题凌霄埋在心里很久了。武志行在班里人缘不咋地，成天摆着张臭脸，性格高傲，对谁都是一副瞧不上的样子。但他也不是小说里的傻逼反派，没事喜欢找同学麻烦。至少在凌霄的记忆里，武志行对于班级的吊车尾一般都是视作空气，看都不看的。但对于凌霄，武志行却没事就喜欢开口嘲讽，好像真的看他很不爽。你说吴勇讨厌他，凌霄还能理解，毕竟因妒生恨嘛。但武志行跟他毫无瓜葛，为啥会这么针对他呢？这你都想不明白。听了凌霄的问题，武志行怔了一下，随后脸上浮出了残暴的冷笑。他张开了双臂，直视着凌霄的眼睛，一字一顿地回答道：因为你曾经排在老子的前面。第31章战武志行，怪异的自尊。啊！凌霄歪了歪脑袋，对他的话有些困惑。如果你是被我超越了，那当然没话说，但作为曾在我之上的人，你竟然变成了班里的垃圾。武志行的双拳握起，额头青筋暴起，语气愈加暴躁了起来。这不是代表老子曾被一个垃圾踩到脑袋上面吗？他的声音接近咆哮，蕴藏着难以想象的屈辱，似乎有人把他的自尊心丢弃在地，供万人践踏。教室里安静了下来，下面的同学们面面相觑，不敢吱声。吴清华推了下眼镜，表情里看不出什么变化。唉，凌霄重重地叹了口气，他大概明白了对方的意思。武志行的高傲是货真价实的，甚至比外表看起来还要严重。自命不凡，但也没有目中无人。他能接受在他之下的弱者，也能接受在他之上的强者，更愿意自己去超越对方。这些被他超越的强者，理应成为他的奖杯，成为他值得被赞颂的成就。但让他无法忍受的就是，曾经比他强的人变成了一个废物，甚至连那些弱者都能随意踩上一脚。这会让他觉得自己受到了屈辱，因为这个废物曾经比他强。活动了一下手腕，凌霄的眼神严肃了下来，理解了武志行意思，但不代表原谅了对方的行为。凌霄可不打算装的胸襟宽广，把对方的侮辱一笑了之。这2年多被人轻蔑、嘲笑、谩骂，处处针对，他也是有火气的。今天他要把这个怒火发泄出来。需要休息吗？我给你恢复体力的时间。鉴于对方这2周还挺安分，没给他找事，凌霄决定先礼后兵，而且他想彻底的打服武志行。你以为老子是谁啊？武志行嘴角划过冷笑，不屑地说道：那2个人连给我热身都算不上，还是说你认为自己能赢我？武志行的声音逐渐低沉，眼神冰冷的宛如严冬。行吧，凌霄无奈的笑了笑，慢慢的走向对方。我劝你把威能武化用上，别吝啬能量，那就看你有没有资格。话还没说完，武志行顿时瞳孔紧缩，一条带着残影的鞭腿出现在了面前。躲闪不及的他架起双臂，试图挡下这一击，但如同刚才的方文一样，难以想象的巨力瞬间击溃了他的防线。武志行的身体化作了一颗炮弹，双脚贴着地面滑行，狠狠地撞向了墙壁。砰！道馆里响起一阵闷响，巨大的撞击下尘埃散起，甚至连墙上的白灰都接连掉落。教室一片死寂。C 班学生们张大了嘴巴，目瞪口呆，好像不敢相信眼睛看到的这一幕。哦，凌霄消耗强！伴随着少女雀跃的欢呼声，教室定格的空气瞬间流通了起来。卧槽卧槽卧槽！那个武志行被一脚踢飞了。凌霄是怪物吗？他到底啥时候变得这么猛的？我感觉那一腿能直接踢死一头大象。武志行都成大炮了。赵思雅被兴奋的陈菲菲晃得头昏眼花，方文注视着擂台上那道屹立的身影，露出了由衷的笑容。而角落里武志行几个的小跟班已经不说话了。吴勇更是咽了咽唾沫，面色惊恐，直冒冷汗，拍了拍鞋子。凌霄这击的效果没有什么意外。早在周日晚上，他的力量已经达到了15点，现在距离16点也很近了。他的属性力量15，敏捷14，搏击术 LV2， 哪怕不用威能武化，他的实力也是完全超过了武志行，更别说对方还有些轻敌。需要我给你休息时间吗？一道黑影爆射而出，带着狂兽般的气势袭向凌霄。凌霄躲过了对方的直拳，挡下了肘击，将对方的状况收入眼底。此时的武志行满身狼藉，头发、衣物还沾染了许多白灰，他的眼球充满了血丝，满是凶戾残暴，宛如一头被激怒的头野兽。感受着对方肉体传来的凶悍力量，凌霄笑了。
这不就用了吗？威能五化，你会后悔让我使出这个力量。猛烈的勾拳宛若金属铁锤，带着骇人的厉风呼啸而来。凌霄退步向后，武志行的攻击宛如雷霆暴雨，充斥着他的怒火与力量，势若惊雷，密若雨点。身为年段第5，武志行的威能充盈使用的比方文、阿晨熟练多了，再加上那不错的能量密度以及不顾一切的威能消耗，在短时间内，武志行的力量竟然与凌霄齐平了。不过也就力量罢了，隔开对方的拳头，凌霄还以对方一击掌击。武志行退后半步，气血汹涌，顶着胸口的痛苦继续进攻，直踹、肘攻、强拳、头锤，他的躯体化作了杀戮兵器，每一拳、每一腿都能轻易地撕碎一个普通人，但收效甚微。无论敏捷、步法还是搏击术，凌霄都是全方面强过武志行，仅仅是力量上齐平，不能给他带来任何胜机。砰！在吃挡下凌霄一击重踢后，武志行退后了几步，没有继续进攻。怎么了？凌霄有些疑惑，他可不认为这头狂兽会畏惧认输。你为什么不用威能五化？武志行的脸色充满了阴霾，浑身的肌肉在怒意中颤抖。啊！凌霄微愣，随即低头轻笑一声，眼帘慢慢抬起，声音比之前的武志行还要冰冷。那就看你有没有资格了。这句话彻底点燃了武志行的自尊心，他没有说话，直直地攻了过来，如同失去理智的魔兽一般，在狂怒中释放力量。凌霄的拳头，他避也不避地硬吃上去，并不顾痛苦的还以一击直拳，完全的不顾后果，以伤换伤，哪怕自损1000也要伤敌200。在对方那疯子般的攻势下，凌霄也打出了一丝血性，他彻底放开了手脚，与对方乱战在了一起，拳头上沾染了血腥，肉体也接连遭到重击。暴力往往能激发人的野性，让人热血沸腾，理性消缺，肾上腺素飙升，战斗逐渐白热化起来。第32章，灰烬状态下的一腿。观战的人群鸦雀无声，连眼睛都不敢眨一下，生怕错过战斗的每个画面。砰！武志行浑身颤抖的扶墙爬起，他鼻青脸肿，伤痕累累，额头的鲜血流过眼角，划过下巴，滴在了地板上。还不认输吗？凌霄拇指抚过嘴角，看了看，有点血迹。刚才这里吃了武志行一记勾拳，现在还在隐隐作痛。当然，作为让凌霄受伤的代价，武志行肯定也是伤得更重。按理说他早该倒下，现在还清醒，只是单靠意志力坚持着罢了。不要小看老子，给我使出全力！哪怕身体倚着墙，站都站不稳了，这个自尊心异常的男人依然没被打服。他宛如濒临绝境的野兽，在原地虚张声势，嘶吼咆哮。看着对方无能狂怒的身影，凌霄没有出口嘲讽，眼神完全认真下来。好，我用全力。他要彻彻底底地打服这头狂兽，让对方真正的认识到差距。深灰色的火焰一出，点燃了躯体，熊熊燃烧。当焰杀渐渐消去，身穿灰烬战衣的凌霄走了出来。武志行眼球瞪圆，嘴巴张合，很明显他看得到凌霄的姿态，甚至连班里的其他学生也感受到了异样的压迫感。经过了几天的学习，他们对能量的敏感度也变强了，不再像以前对威能五化一无所知。怎么回事？我感觉空气好压抑。大4学生教我的，你把威能充盈到眼睛看看。哎，我试试。卧槽！凌霄帅爆了！咋了？你们优等生都会充盈了吗？我才刚把能量拽出来，你们咋都这样牛逼？这是威能缠绕！卧槽！这风翼！卧槽！这火焰！卧槽！太酷了！可恶！别说了，搞得我心痒痒。看着从墙上挣扎站起，已是强弩之末的武志行，凌霄淡淡的问道：你准备好了吗？哈哈哈哈，就是这样，来吧，用你的全力。武志行张开了双手，明明浑身都在颤抖，但脸上却扬起了狂热的笑容。也许在他的认知里，被人手下留情与被人全力打趴是截然不同的概念。是吗？那你可看好了。脚下的地板瞬间破碎，在武志行完全没反应过来的情况下，凌霄出现在了他面前，一记燃着灰焰的直踹奔涌而至。扳倒吴清华眼睛一凝，刚想出手拦下这次攻击，但随即他好像发现了什么，脚步直接停了下来。轰！C 班修行教室传出了一声恐怖的巨响，地板在颤抖，沙粒喷溅，浓厚的灰土尘埃喷洒扬起，硝烟弥漫。这个动静实在太大了，连教室外面都传出了一阵惊呼。咋回事？刚才那声音是什么？开炮了！好像是修行教室那边传来的。而与这相邻的教室更是叫声一片，走廊上传出了大片脚步声，应该是有教师、学生跑出来查看情况。至于 C 班，此时却鸦雀无声，一片死寂。观战的学生们眼睛睁大，面容呆滞，
无视那弥漫的烟尘，死死地盯着台上的那道人影。而内骨膜欲裂，背后被碎石溅射，但武志行完全没有在意这些。他慢慢地低下头，一只黑裤包裹的长腿从他的侧下胸擦过，明明距离还有几厘米，但附近的衣物却变得支离破碎。武志行慢慢转身，看向了身后的墙壁。不对，这里已经没有墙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硕大且不规则的空洞，钢筋断裂弯折，砖石水泥破碎成块。洞的外面绿树挺立，枝芽青柏，徐徐的微风流进教室，吹拂脸颊。武志行的表情比任何时候都要平静，甚至还浮起了笑容。我输了。说完这句话，他倒在了地上，直接昏厥过去了。吴清华快步走到了武志行旁边，确认着他的伤势。少顷，他放心地站了起来，过去将班门反锁。女教师面朝人群，轻声问道：“还有要竞选首席的吗？”整个班级寂静一片。见状，吴清华接着说道：“既然如此，那就由凌霄担任下月的首席。”他扶了扶眼睛，语气严肃：“在班级对抗赛结束前，不得对他班人员透露首席信息，请诸位严格遵守。”几个学生将武志行送去了医务室，而其他人仍坐在原地，呆呆地看着那道宛如遭受了卡车撞击的墙壁。在那恐怖的疤痕旁边，一道身影仍屹立在那。他的身姿笔挺，英俊的面容上没有表情，只是眼神平静地注视着空洞，让人猜不清他在想什么。看到他，下面的学生们真正的意识到了 ，C 班真的变天了。现在的首席叫凌霄。哇，太夸张了吧！赵思雅走到了凌霄身边，目瞪口呆地看着墙壁，嘴里不时地发出惊呼：“林潇潇真的好恐怖！方文文，你平时到底怎么跟他对练的？他肯定会留手啊！”陈菲菲跟方文也围了上来，满脸惊奇地打量着墙上的空洞。班里的气氛逐渐缓和流通，人群里传出了一声声憋不住的怪叫：“啊！卧槽，牛逼！牛逼！卧槽！卧槽妈耶！刚才那脚跟炮弹有什么区别？跟炮弹有什么区别？太恐怖了吧！这被踢到武志行不就嗝屁了？我学会威能缠绕也能这么掉吗？你在想屁吃？凌霄现在是首席了，他现在能在年段排第几？肯定比武志行高。”蜂拥的同学聚集到了这边，他们眺望户外，摸了摸钢筋，敲了敲墙壁，脸上满是亢奋与震惊，还时不时的偷瞄那个罪魁祸首，眼神不一，有好奇、敬畏、崇拜。赵思雅被人潮推挤，躲到了凌霄旁边，因为只有这里没人挤占，好像被默契的空开了。怎么了，凌霄？他发现自家青梅竹马好像很久没说话了。凌霄默然不语，只是怅然地看着墙壁的伤痕，看着那破碎的空洞。这堵墙不会要他赔吧？第33章抽签。明场的会议室里，大3个班的班导教师陆续落座。坐在主位的是位头发花白的老人，他穿着白褂白裤，鹤须垂胸，但不显杂乱，红润的脸庞上爬着些许皱纹，眼眸清明如镜，完全不见岁月的浑浊。林森，大3的教导主任，在潞州军武大学已经执教50年以上了。拧开保温杯，抿了口热茶，老人看了眼在场的教师，不多不少，正好10人。人都到齐了吧？在月会开始之前，老人将被子放下，目光移到了长发盘起、戴着金丝眼镜的女教师身上。吴清华老师，可以解释一下，昨天 C 班发生了什么事情吗？诸位教师的视线都集中在了吴清华身上。吴清华站起身子，面色毫无异样，一如既往的严肃。C 班学生武志行在首席选拔中对我有些不尊重，我稍微给了他一点教训，所以你就把墙打出了大洞。教导主任林森揉了揉眼眶，老脸上泛着苦笑。是的，吴清华扶了扶眼镜，平静地说道：“有时候震慑是必要的，对学生教育很有帮助。这种鲁莽粗暴的行事风格，看起来跟这位沉着冷静的女教师完全搭不上边。”但在场的诸班导师却意外的没有表示怀疑，反而暗暗的点了点头，一副不出所料的表情。这个疯女人果然本性没改，平时都是装出来的。我还以为她当上教师后变温柔了，不愧是那个令小儿只提的红女鬼，吓人方面还是杠杠的。哎，真能小儿只提吗？下次我儿子闹的时候试试。吴清华转过头，面无表情地注视着几位窃窃私语的男教师，镜片反射着诡异的白光。而那几位老师顿时像被猫盯上的耗子一样，正襟危坐，眼观鼻，鼻观心。咚咚，老人敲了敲桌子，有些无奈地说道：“这种行为不合规范，也不值得提倡。作为处罚，你得支付修缮的费用。”没有问题。这个处罚其实也就形式上意思一下，对于活到隐退的猎人，随手掏出小几10万，甚至连眼睛都不用眨的。那这事就算过去了，你坐下吧。老人林森挥了挥手，准备进入正题。后天就是班级对抗赛，
今天我们要选出各班的竞争对手，这里是本次场地开放的项目。教导主任递出一叠 A4 纸，让诸位老师依次传递。吴清华看了一下打印纸首页的目录：1. 擂台积分赛；2. 阵地守卫；3. 投狼猎杀；4. 高塔之顶；5. 螺旋迷宫。这5个项目是本次大3的班级对抗赛的内容，10个班级随机划分，2班为一组对手。规则后面几页都有，不过我想大家应该都烂熟于心，我也不再赘述了。诸位老师点点头，毕竟都比了2、3年了，啥项目都体验过了。既然这样，我们就直接开始抽签吧。老人抚了抚白须，语气凝重了起来。我拉个小群发红包，额度分1至5块，你们开到金额相等的就一组吧。话音刚落，在场的老师眼神顿时古怪了起来。老爷子，咱能不能正经点？不是有个抽签小程序吗？而且最大就5块，你也太小气了。砰！住口！一说到这个，教导主任顿时横眉怒目，气得胡子都拽掉了几根。每次大群发红包，我开到都是几毛钱的，你们这还敢嫌少？下面的几位教师顿时静口不言。哼！老人怒气冲冲地喝了口茶水，撇了撇嘴，小声地嘟囔道：而且那小程序操作太复杂了，老人家我用不惯。那您红包发的挺溜的，还会设不同金额。几位老师对视一眼，没有把话说出口。打开手机，在教导主任林森的一番操作下，在座的教师被拉到了单独的小群里。团结友爱，大3班级抽签群。叮咚，红包抽到的金额对应目录上的项目。吴清华点开红包，大大的3.0元跳了出来，对应项目投狼猎杀。打开抽取记录，找到同样抽到3块钱的用户 F 班厉静茹。哎呀，小青，咱们这次好像是对手耶。邻桌温柔软糯的声音传来。吴清华平静地侧过脑袋，看着这位坐在他左侧的女教师。她穿着米黄色的休闲裙装，微卷的栗色长发，五官柔美，妆容精致。杏仁般的眼睛带有泪痣，唇上涂抹唇膏，显得晶莹粉嫩，给人一种纯洁与妩媚交错的美感。虽然看起来年轻漂亮，宛如温婉软萌的少女，但她确实是 F 班班导厉静茹，跟吴清华是同届，已经40来岁了，好像很久没当小青的对手了，这种感觉好怀念啊。厉静茹双手撑着脸颊，笑眼盈盈地看着吴清华。这是班级学生的比赛，与我们没什么关系。吴清华语气平静地纠正道。可学生不就是代表着教师吗？这也相当于我们2个老师间的对决哦。还是说？厉静茹眼帘一低，意有所指地问道。小青，你怕输了？为什么这么说？吴清华脸色毫无波动，像是没听出对方的弦外之音。因为投狼猎杀可是很看重首席实力的。厉静茹直直地注视着吴清华的眼睛，语气中夹杂着笑意。C 班的武志行好像比不过我家小倩倩，这次你很可能会输念。班级对抗赛里，不同的项目有不同获胜规则，而投狼猎杀里打倒敌班首席就是获胜条件之一。面对对方挑衅般的话语，吴清华没有动摇，只是淡淡的反驳道：虽然首席实力很重要，但这不是赢的唯一因素，策略、运气缺一不可。这番话在厉静茹耳中似乎成了无力的嘴硬，她眼睛眯起，唇角高扬，笑得像只狡猾的狐狸。那要不要比一下？加点筹码之类的？什么筹码？吴清华推了下眼镜，态度好像变得谨慎起来。跟以前一样，输的人答应赢的人一件事情。C 班班导吴清华沉默不语，没有回答。见状，厉静茹接着挑衅道：小青，你害怕了？行，我同意了。好耶！厉静茹手掌一拍，宛如已经获取到胜利果实了。嗨嗨！老人林森轻咳了一声，打断了下方教师们的对话。好啦，快把你们班的首席信息交上来，交完直接散会。这是必要的流程，虽然各班首席基本不变，但还是走下形式的。10位老师依次排队，林森坐在位上，漫不经心地接过对方递过来的表格，瞥一眼就收入档案袋中。规则上，班导是不允许知道他班首席信息的，但现在大家都知根知底，这个环节也变得意义不明，可有可无。接过吴清华的表格，老人刚想收起，身体突然顿了一顿。他眼帘轻抬，不动声色地看着眼前的 C 班班导。这位女教师嘴角勾起了微微的弧度，但后面的人完全看不到。第34章投狼猎杀。周4下午，威能提炼结束，力量15大于16。凌霄张开眼睛，心不在焉地瞧了一眼面板。距离首席选拔已经过去2天了，这段时间里，他的敏捷升到了15，围棋成功升级到 LV2。那个潜力点被他加到了精神上面，现在他的4维是力量16，敏捷15，体质精神双25，可以说进步颇丰了。但凌霄却没有不太高兴的起来，他现在只觉得很慌。那赌强到底要不要他赔啊？这2天凌霄一直在等学校的发落结果，等的人都蒙圈掉了。
当时就不该头脑一热使用灰烬模式，想彻底打服武志行，但又怕一脚下去对方直接升天了，所以凌霄选择踹墙壁。鬼知道那墙会直接爆掉，什么豆腐渣工程，他那一脚也才10来吨吧，这都扛不住。凌霄心里愤愤不平，但如果真要赔，那得多少钱？该不会把自己的奖学金都搭进去吧？想到这，凌霄的眼神逐渐失去了光芒。啪啪！现在公布本次班级对抗的内容。伴随着响亮的拍掌声，班导吴清华的声音响起，班级很快就安静下来。今天待在教室没去自由对抗，就是为了等老师的公布消息。操作电脑，打开投影屏。这次我们的对手班级是大3 F 班，对抗项目是啪嗒啪嗒。屏幕里显示出了4个大字：头狼猎杀。头狼猎杀这个项目好像挺久没排到了，上次还是大2，我记得挺刺激的，比擂台赛有意思多了。这个貌似首席倒了就约等于输了，对，首席输了就几乎没啥翻盘希望了。教室里的讨论声逐渐热烈了起来，在学生眼里，擂台赛估计是最无聊的比赛了，完全看重实力，没有运气成分，赢不了就真的赢不了。肃静！接下来我来重新讲一遍规则，请大家仔细记一下。头狼猎杀是一个积分追猎项目，整个班级会划分为独狼跟狼群2个部分，其中独狼有5只，其他学生都隶属于狼群。狼群是由5-6人小队组成，像 C 班共有41个人，扣掉5只独狼，剩下的学生会分为7组狼群。规则上来说，独狼跟狼群是可以自由分配的，但有一个硬性要求，班级首席必须是独狼。每打倒一个敌班学生都能获得班级积分，分数先达到90点的班级胜出。其中击败一个隶属于狼群的学生可获得2点积分，狩猎一只独狼可获得5点积分，而如果成功打败对方首席，获得的班级积分是50点。首席50，4只独狼20，狼群70左右。一旦首席输了，对方班级就几乎能宣告胜利了，几乎很难有翻盘可能。项目地点跟上次一样，是学校后山。喝了口水，吴清华继续说道：狼群小组由南部山脚进入，独狼由北部进入。学校后山坡度较缓，山体也经过了常年改造，很适合学生户外对抗。由于出发地点的差异，在登顶之前，狼群跟独狼几乎没有碰面的可能。而不管是5只独狼还是那7组狼群小队，他们出发点其实也是错开的，但因为是在同一侧山脚，没准能在半山腰相遇。当然也有遭遇敌班对手的可能性，到时候狭路相逢，打得过就获得积分，打不过也可以跑。这不是擂台赛，允许逃跑，但就跟某些缩圈游戏一样，山腰每个区域都有规定逗留时间的。如果因为害怕遭遇对手，长时间不去登顶，该学生会被判淘汰，对方班级直接加分。所以能跑最好往山顶跑，没准就遇到同学，给对方来个正义的多打1。除去首席，还有4位学生需要担任独狼。你们有什么建议吗？吴清华看向学生，询问大家的意见。下面的学生互相看了看，最后把目光集中在凌霄身上。您安排就好。凌霄手撑着脑袋，语气有些意兴阑珊。既然都没意见，那就由我来直接安排了。吴清华点了点头，拿起手中的名单。首先由武志行担任1位独狼。坐在后排的武志行哼了一声，侧过脑袋，但没有拒绝。他在昨天就已经出院了，除凌霄外 ，C 班就他体质最好，恢复力最强。剩下的3位独狼分别是郭学海、任东、董力。吴清华话音刚落，班级顿时喧嚣起来了，连被叫到的那3位同学都满脸惊愕。等一下，为什么不是方文、阿晨他们？对啊，而且他们3位不是。按理说，独狼分数较高，一般都是挑选排名前列的学生，而且他们还负责了一个重要的任务，那就是尽量削减对方首席的战斗力，哪怕只是耗一些体力也可以。这样本班首席与他班首席遭遇时胜算较高。而被叫到的3人都是吊车尾，排名跟以前的凌霄差不多，实战能力很差。把他们安排在独狼位置上，简直就是送分，谁都打不过。没关系，对于学生们的质疑，吴清华淡淡的说道：独狼那边战斗力已经够了。同学们愣了一下，随后看向了凌霄跟武志行。好像是哦。武志行是年段第5，而凌霄比武志行还猛，他们班等于有2位首席级别的战力。哪怕对方独狼是 F 班的2至4名，车轮战之下，最多也就消耗一下武志行的体力，或者受点轻伤。赢的人还是武志行。敌班首席不出手，武志行一个人就顶得过对方4位独狼了。这样想起来，反而是 C 班的独狼战斗力更强。而把方文、阿晨他们安在小队里，那简直是虎入羊群。毕竟对方前几名都调去当独狼了，这边根本没有能正面抗衡的选手，爽爽吃分。对于领到独狼身份的3人，吴清华嘱咐道：尽量不要与对方正面对战，遇到敌方能跑就跑，
跑不掉投降也没关系。3名学生重重地点着脑袋，他们可没傻的跟对方的精英打。接下来，吴清华分了一下狼群小队，把班里前几名的学生错分了一下，保证每队都有足够的战斗力。这次因为不用把高位战力划过去，队伍组起来非常有余裕。今天不用自由对抗，直接去后山事务所，工作人员会给你们安排明天的出发地点。合上教板，班导吴清华表示散会。同学们纷纷起坐，离开了教室。凌霄，来我办公室一趟。终于来了吗？凌霄凄然地闭上了眼睛，带着觉悟迎接自己的最终判决。第35章，班级对抗赛开始。学校食堂，凌霄和赵思雅、方文、陈菲菲聚在一个餐桌上吃饭。这3位女孩关系越来越好了，啥时候都凑一起。吴清华也发现了这一点，把她们编在了一个小队里，并捎带2个排名一般的女生。你想要打听 F 班首席的信息？方文眨了眨眼睛，有些诧异地问道。是的。凌霄点了点头，神色非常的郑重。坐在旁边的赵思雅凑到了他脸上，小脸上满是疑惑。你今天不是对班级对抗赛没啥兴趣吗？现在咋突然认真起来了？是呀，林潇潇，班导分队时你一直心不在焉的，我还以为你完全不关心呢。课上凌霄有些发呆，连叠词少女陈菲菲都发现了这一点。对此，凌霄义正言辞地回答道：我突然醒悟，身为首席有责任，有义务带领班级取得胜利。手捂着胸口，此时他的表情显得如此真挚。为此我需要了解 F 班首席的信息，这次我们必须要赢。3女被他这一套伪光正搞得一愣一愣的，眼神里充满了狐疑，好像完全没有相信他的说辞。可恶，他凌霄难道是这么不负责的人吗？方文将刘海撩于耳后，含蓄地笑道：我只知道一些基本的信息，可能不太能满足你的需求。没关系，肯定比我知道的多。在消息堵塞方面，凌霄对自己很有信心。哈哈，F 班的首席是位女生，叫刘玉倩，年段排名。方文举起竖起修长的手指，第4名，比武志行还要强。凌霄微微颔首，心里顿时放松下来。第4名还好，只要没有强过白闪，他觉得自己都能对付。不要轻敌哦。似乎看出了凌霄的放松，方文轻声提醒道：第4名在搏击术、步法上都要强于武志行，不是那么好对付的。也就是说，那位女性有可能跟白闪一样，这2项都达到了 LV2 的水平，那实力确实不容小觑。如果不使用威能武化，凌霄估计也没那么好打赢他。对方一心想跑，也不一定能追上。明白了，我会小心应对的。我跟你说下他的外貌特征。因为明天就是班级对抗赛，今天学校没有夜间课程，凌霄直接回宿舍洗漱去了。躺在床上，凭借着 LV2 的围棋技能，在手机上愉快地虐哭了2女生。心情得到放松的凌霄收起手机，回想着今天与班导的对话。墙壁的事情我与学校沟通过了，很可惜，这种损耗不在学校的报销范畴之内。听到这话，当时的凌霄整个人都不好了，他只觉得内心在滴血。但是鉴于你最近进步优异，我向教导主任额外商谈了一下。凌霄的眼中又浮现了光芒。怎么说？对于学生没能控制好力量的行为，他老人家表示理解。而且你也是初犯，他打算看你接下来的态度表现来决定是否宽容处理。态度表现？是的，比如赢下班级对抗赛，提高年段排名之类。吴清华推了下眼镜，凑近身子，语气轻柔地问道：凌霄同学，你也不想赔偿修缮费用吧？凌霄当然不想赔1分钱，所以这次的对抗赛 C 班非赢不可。周五早上，凌霄独自来到了后山北面的出发点，这已经有一位女性工作人员在接应他。这是 C 班首席的积分表，请妥善带好。工作人员小姐姐递给凌霄一个金属表，用略带好奇的眼神打量着凌霄，估计是觉得他眼生吧，毕竟以前各班的首席他应该都见过。山上设有多间服务所，里面有食物、水、医疗用品、休憩室以及公用厕所。服务所属于中立区域，不可攻击对方，但请注意逗留时间，超过10分钟就会被判定出局。凌霄点了点头，像投狼狩猎这种比赛一般会持续很久，有时得临近晚上才能分胜负。毕竟能跑能躲，运气好的话，比较弱的学生都能混到山顶，进入决赛圈。比赛开始时间是早上9点整，请时间到了再出发。交代完注意事项后，工作人员小姐姐先行离开了。凌霄看了看手上的手表，通体银色，由合金打造，镜面上显示着时间08冒号23。手表左侧有一个按钮，这个是积分获取开关。打倒敌方后，摘下对方手表，将底部贴在自己的镜面上，按下开关后就能获得班级积分，而对方也将失去比赛资格。凌霄按下按钮，镜面上的时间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大大的0。这是 C 班的班级分数，所有人获得的点数会自动汇集在一起，实时更新。除了积分比较多，
首席手表看起来跟小队手表没有区别啊。将其戴好，凌霄百无聊赖地看起了风景。没办法，除了这个手表，该项目不允许携带任何电子设备，他还得在这干等上半小时。站在山道口，眺望山峰，凌霄很好奇，学校到底对这座山做了多少改造。单单山脚的入口有几十个，越往上，登山的通道越少，遇敌概率越大。整座山就宛如一个蛋糕，被切成一层一层的梯形，往上收束，在不同高度的山腰设有多个服务区。顶峰更是像被巨人横砍了一刀，十分平整，上面建有医疗所以及夜宿的学生宿舍。不出意外，比赛结束后，他们会在山顶住上一晚。上山后该怎么行动？凌霄一直在思考着这个问题。下半部分的山腰面积太大，搜寻起来非常耗时间，而且很有可能徒劳无功。只有到了中上层，碰敌的概率会大一些，毕竟独狼这面的人数太少，两队加起来也就10人。对方应该也是这么想的，为了不浪费力气，他们也会快速的赶往上层。至于抵达上层后该如何狩猎对方独狼跟首席等等，在对方眼里 C 班的首席依然是5字形，而凌霄和另外3位估计是被丢出来牺牲的炮灰。他们碰到凌霄肯定不会想着逃跑，反而会主动出击。这么一想，到了上层后，只要自己随便逛逛敌人就会找上门来。毕竟在他们眼里，自己就是任宰的肉猪，是移动的积分提取机器。凌霄恍然大悟，这难道就是扮猪吃老虎吗？哔哔哔，手表闹钟响起，时间到了9点。凌霄化作一道黑影，在1秒内跨越了几十米的山路。第36章，一触即溃的狼群。山顶，教职员办公室，热水冲下，花果香四溢，橙红透亮的茶水浸满了透明茶壶。立发微卷披散，穿着优雅长裙的女性取走茶壶，喉里哼着轻快的小调，走到了挂满了显示屏的工作区域。在那已经有一位教师守在了屏幕前，她穿着严肃正经的女性教员制服，长发盘起，金丝眼镜的镜片反射着荧光。小青，红茶，谢谢。厉静茹将2人的陶瓷杯倒满，看了眼墙上的屏幕。巨大的显示屏里整齐地排列着几十个窗口，里面显示的全是2班的学生队伍。明明2人没有操纵，但监控的视频却跟着学生们的行程跳转到下个角度。后山经过学校几十年的改造，几乎每段路途都设有广域高清的监控设备，空中漂浮着拍摄无人机，也会跟踪学生行程。所有的视频监控接受 AI 处理，自行追踪2班队伍，呈现出来的也是最适合观察的角度。毕竟这种对抗活动也是伴随危险的，如果有学生重伤倒地，学校也才能展开最及时的救治。突然间，一个视频尺寸放大，自行浮在了屏幕中央。哎呀，看来有狼群小队开始接触了。F 班班导厉静茹端正身子，饶有兴致地笑道：一般视频出现这种情况，就代表2班的成员出现在了同一块区域，马上就要爆发冲突了。因为狼群小队比较多，在中底部的山腰就有挺大相遇几率，而且双方一般都不会避让，毕竟年轻气盛，在开打之前没人觉得己方会输。果然，视频里的2个小队很快发现了彼此，略微犹豫过后，双方便不约而同地冲向对方。狭路相逢，只有强者才是猎人。小青，你们班的这队伍怎么全是女孩子啊？厉静茹定睛一看，脸上浮出一些好奇的神色。吴清华抿了口红茶，淡淡的说道：战士的强大与否不分男女，虽然男性在力量上天生强于女性，但那是在接触威能之前，经过了长年累月的能量吸收。军武大学的学生身体已接近非人，先天的男女差距早可忽略不计。你明明知道我不是这个意思嘛，咱最喜欢女生小队了。厉静茹嘟起嘴唇，娇媚的白了他一眼。但队伍分组要讲究合理性的，要考虑整体实力，哪能由着性子来？正常情况下，群狼小队一般由一个排名靠前的学生担任队长，再辅佐2个实力中等学生，2个实力偏弱的学生，保证每个队伍都有一战之力，不至于变成肉猪。在抽离了5位高端战力后，队伍划分实际上变得比较困难，怎么弄都觉得差了一些。我觉得安排的还挺合理的。哼哼，那就看看吧，他们也要打起来了。从柜子下面掏出了一罐曲奇饼，这位 F 班班导就像等待电影上映的孩子，兴奋地啃起了零食。身材高大，满身腱子肉的壮汉李飓风保持着奔跑，对身后的队友嘱咐道：大家都确认好对手，如果打不过就先防守好，等我解决了一个就去帮你们。身为 F 班的第7位，在狼群里是毋庸置疑的高端战力，也是这个小队的队长。好，几道回复响起，他的队友们语气里充满了紧张、亢奋，似乎对战斗充满了期待。李飓风很理解，他体内的好战基因也在欢呼雀跃，想要大施拳脚。C 班的小队已经接近300米了，这个距离很近，10秒之内双方就会正面接触。对方都是女性，但李飓风没有任何小瞧的心思，他甚至已经提前找好了对手。
陈菲菲 ，C 班第8名，肯定是对方小队的队长。昨晚他们班级可是统合过了情报，对方排名靠前的学生信息都被发到了班群里。这个陈菲菲正在此列。李飓风很有信心，他觉得自己实力在对方之上，但内心为什么总有些忐忑不安？那个身材高挑的女的是谁？为什么她要戴着口罩？思考的时间很短暂，敌方已经抵达了跟前。出乎意料，那个名为陈菲菲的女人没有把目标放在她身上，竟然想去攻击别的学生。李飓风当然不可能让她得逞，他刚想拦住她，一道战斧般的腿击迎面而来。不好！瞳孔巨缩，李飓风想要躲闪，但已经来不及了。他只能抬起双手，试图缓解攻击力道。刹那间，他的防线被击溃了，恐怖的力量压着他的双手垂向了胸口。砰！壮汉的身体飞了起来，在空中滑翔，狠狠地砸落在地上。什么？目睹这一幕的 F 班小队瞬间失神，被身前的对手抓住了机会，狠狠地吃了几次重击。哦啦，哦啦，吃你思雅大人一拳！小丫丫，你还没解决吗？战斗很快就结束了。这个 C 班小队的实力太夸张了。第2名的方文，第8名的陈菲菲，还有最近进步巨大、战力能挤进班级前10的赵思雅。剩下的几位 F 班学生别说战斗，连逃跑都来不及了。20秒不到就全躺在了地上，毫无反抗之力。方文取下对方的手表，贴在手腕。滴，手表屏幕上 C 班的班级积分从0变成了10。你是方文？李飓风捂着胸口，硬撑着眼帘，断断续续地问道。方文眨了眨眼睛，摘下了口罩，面上带着轻笑。喂，10！在痛苦与困惑中，大汉李飓风合上了眼睛，昏了过去。待会医疗人员就会赶来救治。C 班一伙女生将对方手表丢下，马不停蹄地继续往上层前进。除了方文他们 ，C 班的其他狼群小队也逐渐与接触到了对方。阿晨怎么会在这里？他不是独狼吗？可恶 ！C 班是疯了吗？第9、第10名为什么会编在一个队伍？快逃！能跑几个是几个？学生的手表有收音功能 ，F 班学生的惨叫声回荡在教职员办公室。厉静茹手上捏着半块饼干，没有说话，面无表情地看着视频里接近一边倒的闹剧。屏幕的边角显示着2班的积分对比，28-8。吴清华伸出白皙的手指，拿起一块曲奇，轻咬了一口，好甜。第37章，最会狗的独狼。监控视频里，2班队伍的战斗几乎都是以 C 班的胜利告终。F 班的学生是倒的倒，逃的逃，仅有的几分还是 F 班实力较强的队伍赢下的。为此，他们也付出了2个队员丧失战斗力的代价。一旦丧失战斗力或者陷入昏厥，哪怕没被抢夺积分，该学生也必须放弃比赛。具体方法就是让队友直接掠夺掉他的积分，到时候医疗人员就会从附近服务区赶过来，夺取队友的积分，不但不会增加班级点数，还会使自己的身价变高。比如说，小队成员掠夺了一名队友的积分，敌方打到他后获得的积分也会从2变成4，这可不是什么好事，因为你的实力不会因为身价而提高，反而会变成一只积分肥羊。对于 F 班来说，现在真的是十足的劣势。清华，你到底是怎么想的？厉静茹将手中的半块饼干丢进嘴里，安静咀嚼。这个优雅柔和的女人此时脸上已经没有笑容，眼神漆黑深邃，连深州的光线都似乎暗淡了几分。而吴清华好像完全没有察觉到这个气氛，他喝着红茶，吃着曲奇，表情悠闲从容。我只是合理的安排队伍罢了。合理安排？厉静茹冷笑道，把2至5名放进狼群小队里，就是你的安排吗？对此，吴清华脸色毫无变化，淡淡说道，规则上是允许的。确实是允许，但这也代表你完全放弃了独狼侧的战果。厉静茹柔嫩的玉手托住脸颊，语气肯定地阐述着对方的想法。你认为武之行完全不是我家首席的对手，所以把精锐战力全部调到群狼侧，想要单靠小队战力赢下比赛。吴清华喝了口茶，没有否认。你应该清楚，这个策略也就前期能起点作用，你们是赢不了的。厉静茹手指卷着胸前的一缕发丝，戏谑地说道 ：“C 班不可能全歼我班的狼群，而独狼侧，你们能得到几分？这么简单的战术，每个人都懂，为什么不用呢？那肯定是得不偿失啊！这里是大山，不是死板的擂台。一开始的遭遇战确实能将对方打得措手不及，但别人打不过就跑。一旦有逃跑的学生与其他小队相遇，那 F 班的群狼肯定能猜到对方的战略。学生不是傻瓜，既然明知道对方实力强悍，他们肯定会选择避而不战。这么多山道，这么多树林，想要逃跑还不容易。只要不长时间逗留在下层，边躲边往上层移动就可以了。机会合适还能打打游击，阴掉对方几个。这么多年来，很少有狼群小队被全灭的事情发生，
因为比赛往往在之前就结束了。你往北面塞了几位普通学生，他们碰到我班精英，估计连逃跑都做不到。厉静茹话刚说完，独狼侧就有视频跳了出来，一个探头探尾的 C 班学生在拐角处偶遇了对方独狼，虽然他拔腿就跑，但速度哪比得过对方，没2下就被制服了。屏幕上 F 班的积分立马从8升到了13，耶！积分 get！ 厉静茹比着剪刀手，脸上带着天真烂漫的笑容。我家学生可是很聪明的，发现问题后他们肯定会采取措施，到时候你们的优势就没有了。吴清华推了推眼镜，看不出表情。北面上层区域 F 班的几只独狼已经完成了碰面。倩姐，真的不需要我们对付武志行吗？对啊，万一对方围攻你怎么办？阶梯上2名身材高大男生显得有些犹豫不决。不用，对方独狼实力很弱，我一个人就能对付。站在他们前面的是一位英挺飒爽的女性，她扎着高马尾，身高接近1.8米，面容端庄秀丽，眉宇间英气十足。刘玉倩 F 班首席，年段第4名。小鱼已经赶过去了，你们也速度跟上，尽量缓解狼群的战况。见此，2位男生也点了点头，全速登上了山顶。第刘玉倩按下手表，双方比分显示了出来，34冒号20。F 班还有一位学生没碰面，估计是留在了山腰狩猎对方成员了。对此，刘玉倩持不支持也不反对的态度。C 班除了武志行外，还有2位独狼没被抓住，这也是不容小觑的10点积分。抬头望了一下山顶，刘玉倩纵身而上。她不打算去支援狼群小队，而是想要守住山顶的路口。山北侧通往顶层的道路只有一条，只要他守在那里，武志行迟早要跟他正面对上。打败武志行后，这场游戏就基本结束了。小跑在山道上，凌霄有些怀疑人生了。为啥一个人都没有？他运气这么差的吗？一只独狼也碰不上。刚开始，凌霄还以为是自己登山速度太快了，就在路上停了一会，看看山上的花草树木，欣赏一下自然风景。结果陪伴他的依旧只有山间的昆虫小鸟，别说敌人了，连队友都没见过。这山北面不会就他一个人吧？看了下比分，凌霄轻叹了口气。算了，反正狼群那边 C 班是优势，他有什么好急的？急的人肯定是对面啊。想到这，凌霄顿时就轻松了下来，他甚至有心情去服务区休息一下。首席刚进服务区喝了点饮料，凌霄就被一声悲凉的大叫整懵了。一个留着娃娃头、相貌清秀的女生跑了过来，那激动的神情宛如遇见了亲人一般。董丽，你是躲在了服务区吗？这个女孩就是 C 班独狼侧的肥羊之一，没想到竟然苟下来了。站在凌霄的面前，董丽泪眼汪汪的述说着一路的艰辛。我不敢走大路，一路都绕着小树林走，每碰到一个服务区都会进来躲10分钟，还是在女厕所里。女孩嘴角嘟起，眼睛通红，像是遭到了天大的委屈。牛逼！凌霄对她肃然起敬，真是辛苦你了，接下来跟我一起赶路就好了。好。虽然有些狼狈，但这女孩的策略确实很有用。除了凌霄和武志行，他应该是 C 班唯一剩下的独狼了。凌霄重新出发了，但这次多了同行的同学，那嘴巴像麻雀一般叽叽喳喳的说个不停，让凌霄深刻的感受到了对方憋屈惊险的独狼历程。多亏了他的说书天赋，这次的路途不再无聊了。第38章果然很甜。比分40冒号26。怎么办呀，小青？现在比赛好像陷入了焦灼啊。厉静茹扬着白皙的下巴，笑眯眯的看着身旁的好友。C 班的群狼小队好像无法扩大战果，捏是不是有些出乎你的意料啊？视频监控里可以看出来，现在许多 F 班小队都学聪明了，每次发现敌人就拔腿就跑，完全没有正面对战的想法。而3位精锐独狼也赶到了群狼侧，跟其中2个队伍汇合了。在精锐战力上 ，C 班已经没有了那么大的优势，有时还会被对方反吃上几分。厉静茹开心的晃悠着转椅，栗色的发丝飘起，在空中划过弧度，宛如一位优雅起舞的公主。吴清华微微后仰，躲过了对方飞扬的头发。现在优势还在 C 班，我不觉得有什么不对的。哼，还在嘴硬。厉静茹斜瞥了对方一眼，脸上挂着狡黠的笑容。C 班的优势都是假的，只要武志行赢不了小倩，你们所有优势都将荡然无存。就在这时，北侧的监控弹到了中间，这代表2班独狼又相遇了。看了下视频，厉静茹眼中露出了惊奇，她略带调侃的说道：“小青，你们班好像有2个小笨蛋耶。”屏幕里 ，C 班一男一女2个学生不躲不藏，大大方方的走在了山道上。他们边走还在边聊天，可能是聊得太尽兴了，连远处的敌人都没发现。现在那个 F 班独狼明显已经盯上他们了，他隐藏在一棵大树后面，打算埋伏这2只积分肥羊。厉静茹摇了摇脑袋，虚情假意的叹了口气：“唉，为什么会凑在一起呢？这不是给我们送分吗？简直相当于打包好的2块肥肉，还帮对方独狼节省了追捕时间。
我无法干涉学生的想法，也许这是他们的策略吧。吴清华抿了口红茶，面无表情，让人猜不出他在想什么。当时我远远看到了 F 班的学生，他要追我，我一拐角消失视野，直接从层崖边跳了下去。董丽讲得绘声绘色，两只小手在空中比划了起来。凌霄看了看山体每层的高度，大概20米左右。脚疼吗？少女老实点头，语气沉重地说道：妈了，我躲在杂草堆里缓了一会。她拉了拉身上的衣服，从里面抓出了几根黑刺，这应该是鬼针草，还蛮常见的，经常挂在布料上。现在我衣服里还有这些杂草，怪不得总感觉身上痒痒的。你再躲在草堆里，肯定会沾得全身都是啊。忍一下，待会洗洗就好了。凌霄连忙制止了他，不然按这姑娘的架势，都想把身上的衣服翻过来了。而且前面还有人蹲着呢。噔噔，凌霄停下了脚步，董丽站在他旁边，茫然地眨了眨眼睛。不好意思，打搅到你们聊天了。前方的大树后，一个高挑的男性走了出来，他发型梳得齐整，五官清秀美型，有股忧郁的气质。能请你们投降吗？这样至少不会受伤。哇！董丽这才发现了敌人，他蹦了起来，宛如惊弓之鸟，脑袋左望右盼，似乎在寻找合适的逃跑路线。啪！凌霄无奈地给了他脑袋一记手刀。少女捂着脑袋，眨巴一下眼睛，脑袋终于清醒了过来。对吼，首席就在旁边，他还害怕什么？想到这，董丽顿时昂首挺胸，躲在了凌霄屁股后面。他是 F 班的第4名，叫做白晨。踮起脚尖，少女小声语道。凌霄点了点头，看向了对面。商量好了吗？你们应该清楚实力差距，直接放弃会是比较好的选择。这个忧郁帅哥很有礼貌，静静地站在一旁，没有偷袭。对于这种好人，凌霄当然也是以礼相待。商量好了，可以把你的积分给我们吗？白晨愣了一下，随即脸色沉了下来。我还以为你们会是聪明人，倒下吧。话音刚落，白晨的身影已经消失在了原地，一击猛烈的直拳呼啸而至。砰！拳头相触，沉闷的声音响起，没有痛呼惨叫，也没有人倒在地上，情况与他想的完全不同。忧郁美男睁大了眼睛，呆呆地看着自己的拳头，在拳锋与对方脸庞之间，一只手掌挡在那里，稳稳地接下了这道强拳，没有一丝颤抖，拔不动，宛如陷入了钢铁台前之中。白晨感觉自己的骨头在滋滋作响。你到底是……砰！根本没看清对方的动作，一记勾拳直击腹部，白晨瞬间丧失了所有力气，浑身瘫软地倒了下去。你把他积分拿了吧。凌霄指了指地上的那滩尸体。好耶！没想到我也有拿分的一天。董丽兴奋地跳了起来，满脸新奇地扒起对手表。你怎么脸色不太好？吴清华扶了下眼镜，语气平静地问道。F 班班导厉静茹此时脸色阴沉如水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屏幕里的男生。这个学生叫什么？在你们班排名多少？凌霄，上学期我记得是第38名。厉静茹眼帘低垂，冷冷地说道。你在逗我？一个排名末尾的学生打败了我班的4席，我可没有撒谎。拿出一旁的学生档案，翻开递给厉静茹。我听说他最近有所提升，但没想到会进步这么多。扶着额头，吴清华表情看起来有些懊悔。早知道就把他调去狼群那边了，我这个班导师做的确实有些失职。扫了一遍纸上的信息，厉静茹冷冷地合上了档案。没有关系，小青，结局不会有任何改变的。屏幕上，北面顶层的监控浮了上来，一个留着板寸头、身材魁梧的男人，他双手插兜，一步一步地往山顶走去。而在他前路的终点，站着一位英姿飒爽、扎着高马尾的女性，她就宛如一柄利剑，斩断了 C 班的胜利希望。厉静茹站起身子，轻跳到女教师身后。小青，她双手搂住对方的脖颈，晶莹的粉唇贴近了吴清华白皙的耳垂，轻声说道：将军了。吴清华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地捏起一块饼干，咬下，果然很甜。第39章第5 vs 第4。山顶，大风呼啸，少女及腰的高马尾凌空飘荡，宛如一条乱舞的长蛇，屹立于峰顶之上。刘玉倩目光四溅，静静地俯视着下方的男人，看着他一步一步地踏上顶层。我还以为你会藏到最后，没想到这么早就上来了。望着前方这位魁梧高大、气质狂野的男性，刘玉倩淡淡地说道：藏？你在说什么鬼话？武志行扭了扭脖子，声音低沉沙哑，宛如一只正在积在愤怒的野兽。因为你输了， C 班就输了。面对眼前这个气势越加狂躁的男人，刘玉倩没有退缩，脸上反而挂上了明艳飒爽的笑容。你打不过我，从你直面我的那一刻起，这个比赛就已经结束了。我会撕烂你的臭嘴！远！砰！脚下的石板破裂，武志行宛如一颗炮弹，势若惊雷地轰向对面。
刘玉倩眼神微凝，显而又显地躲过了对方的突击，长腿弹起，如同钢铁斩刀，直扫男人的胸腹。哈！武志行双臂聚成十字，肌肉狰狞盘起，正面挡下了这一击。哗！鞋底在地面划出了1米多的长线，但武志行防下来了，对方的攻击没有击溃他。威能武化练得不错。刘玉倩拍了拍裤子，脸色逐渐冷漠。点评我？你以为你够格吗？不再节省力量，威能充盈全身，武志行化身为魔兽，再度出现在了刘玉倩身前。这次他的力量更加澎湃强大，攻击更加狂躁无序，躲过几套乱拳鞭腿，最后吃下一记直踹。刘玉倩后退2步，掂量了一下刚才的力量，看走眼了，你的发力方式也进步了，确实没以前那么好对付。你以为老子是谁啊？武志行撇了撇嘴巴，没有否认。自从上次首席选拔结束后，他的搏击术确实进步了。如果凌霄看到武志行的属性，就能发现他搏击术 LV1 已经升级到了 LV2， 确实不能太小瞧你了。刘玉倩深吸了一口气，身子弓起，雄厚的能量充盈肉体。但是你还不是我对手。武志行瞳孔一缩，堪堪地躲过了几道子弹般的拳头，但刘玉倩的攻击没有结束，一道笔直的下劈呼面而来，犹如野兽的断头台。武志行强行侧身，但躲闪不及，肩膀直直地吃下了这记攻击。他身体下屈，左侧肩膀手臂瞬间无力，短时间内失去了知觉。看来你步伐还需要练练。武志行牙齿紧咬，喉咙里撕扯着低吼，眼神逐渐失去了理智。少得意忘形了，臭女人！绝对的愤怒充斥了大脑，真正的狂兽苏醒了。10分钟后，武志行倒了。野小青，我赢了也！厉静茹高举着双手，好像真的化身为一个小女孩，围着吴清华蹦来蹦去的。青春靓丽的面容以及那天真烂漫的性格，任谁都想不到这是一位40旬女性。要让你做什么呢？来我家当1个月保姆，穿洛丽塔拍套少女写真，还是让你扮成猫耳娘舔我的？吴清华无视了对方的碎碎念，轻轻地敲了敲桌子。奉劝你一句，比赛还没结束呢。已经结束了哟。厉静茹搂住吴清华的肩膀，食指挑起了他的下巴，戏谑道：现在叫我声姐姐大人，我会考虑宽容一点哦。吴清华面无表情，拿起一块曲奇塞进了他嘴里。就在这时候，又有一块视频弹了出来，还是封顶，但视角不太一样。伤痕累累的武志行此时双脚离地，四肢无力的在空中晃悠，支撑着他的是一双白皙有力的女性手臂。扯着对方的衣襟，刘玉倩两手高举，冷冷地打量着眼前的对手，看来确实已经丧失战斗力了。明确这一点后，刘玉倩松开了手指，任由对方像条死鱼一般摔在地上。死！摸了摸还在隐隐作痛的左脸，刘玉倩皱了皱眉毛，她觉得这男人就是个疯子。这以伤换伤的疯狗打法到底哪里练出来的？以前也没见他用过这种战术啊。他武志行这么有班级责任感，真的这么想赢吗？虽然没有受什么重伤，但刘玉倩还是吃到了几次攻击，疼上半天是难免的。算了，赶紧结束吧。刘玉倩轻叹了口气，蹲下身子扒下了对方的手表。哇哇哇！我第一次清醒的走到峰顶，以前都是被抬上来的。这么说来，我好像也是。男女的谈话声传来，刘玉倩抬起脑袋，诧异的看着走上峰顶的2位学生。男的英俊挺拔，女的清秀可爱，但都是刘玉倩没有印象的学生。C 班剩下的2只独狼吗？没想到白晨竟然没有发现他们，让他们混到了山顶。刘玉倩不得不感叹这2位运气真好。而此时凌霄跟董丽2人也发现了对方。咻！董丽后退转身，非常熟练地躲到了凌霄背后，微微探出脑袋窥视前方，像只警惕的小动物一般。啊！女孩双手捂嘴，发出一声惊呼。那不是武志行吗？他被打败了。凌霄看了看倒地的武志行，眼帘轻抬，略带诧异地打量着这位获胜的女性。你们不用紧张，也不需要逃跑。刘玉倩展示了一下手中的腕表，淡淡的说道：你们的首席输了，接下来的比赛其实已经没什么意义了。按下按钮， F 班的积分显示了出来，3-4。首席50点，再加上那2位独狼10点，积分超过了90，已经足够了。在确认比赛真的结束后，刘玉倩面容缓和了下来。她看着凌霄2人，语气亲和的问道：你们把手表摘下来吧，我们赶快结束，调去服务区休息。没有回应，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刘玉倩感觉他们的眼神有些微妙。少吃点苦头不好吗？刘玉倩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虽然很想赞赏对方那坚持不懈的精神，但多少缺了点眼色，看不懂得局势。先把首席积分掠夺了，再去抓他们吧。将武志行的手表置于镜面上，刘玉倩按下按钮。滴，34大于39。啊！刘玉倩瞬间瞪大了眼睛。第40章，我才是首席。怎么回事？
刘一倩怔怔地看着手表屏幕，明明是掠夺的是首席点数，但班级积分加的是5点，而不是50点。系统出问题了？刘一倩眼睛里浮现出一些惊讶。学校系统开发这么久了，没想到还会出现问题，她还是第一次碰到这种情况。切！嗤笑声从底下传来。刘一倩垂下视线，冷冷地看着倒在地上的男人。你笑什么？浑身瘫软的武志行强睁着眼睛，嘴角不屑歪起。蠢货女人！口舌之快不能改变你是败者的事实。对于手下败将的嘲讽，刘一倩没有丝毫动摇。所以我骂你蠢。武志行眼神轻蔑，露出了看乐子的笑容。谁跟你说系统出问题了？神！刘一倩瞳孔一缩，表情僵住了。她慢慢抬起头，看向前方的那对男女。不好意思。凌霄抬起手腕，点了点手表的镜面，无奈的轻笑道：我才是首席。砰！厉静茹站起身子，双手拍在桌面上，脸上充满了不可置信的表情。她身体前屈，死死地盯着屏幕。少顷，她转过头，狠狠地瞪着身旁的眼镜女教师。为什么武志行不是首席？厉静茹的语气咬牙切齿，完全没有了刚才的赢家风度。说起来，首席好像确实不是他。吴清华揉了揉眼眶，有些苦恼地说道：哎，岁月不饶人，年纪大了，记性不太好，我都忘记 C 班首席换人了。吴清华直视着好友的眼睛，略带歉意地说道：不好意思，让你白高兴了一场。厉静茹面无表情地盯了他一会，随即嘴角勾勒出了从容的弧度。他手指敲着桌子，好像看破了对方诡计。没想到为了赢这场比赛，你还专门把首席换掉了，有些难看呢。小青。吴清华扶了扶眼镜，没有反驳。原来武志行这么听你话，连这种破事都愿意配合，还真是受学生敬重的教师呢。厉静茹拍了拍手，对方鼓掌庆贺，但笑容里完全没有温度。很遗憾，这种计谋是没用的。哪怕你调包了首席，哪怕你偷塞了一只实力不错的独狼，实力差距依然是存在的。F 班班导的眼神如寒冰般冷漠，深周溢散着漆黑。即便我家小倩被武志行消耗了力量，不是完全状态，他也不是随便什么人就能打败的。而且群狼侧的屏幕弹出，一支10人以上的队伍奔上了顶层，带头的3个人正是 F 班支援过去的独狼。抱歉你，看来是我们的学生支援的比较快呢。厉静茹轻吐舌头，手指在眼边比着剪刀手，很俏皮地眨起了眼睛。吴清华将杯中的茶水饮尽，唇角露出了淡淡的笑容。刘玉倩凝视了一会凌霄，又看了眼地上的武志行，轻哼了一声。原来如此，耍这种无聊的把戏。话音刚落，他的身影已经出现在了凌霄面前，白皙的手掌握住了他的小臂。哇！董丽被吓得跳了起来，估计是没反应过来。把手表交出来，如果你不想躺在地上的话。刘玉倩的语气里带着警告。少女的手看起来纤细娇嫩，但强度却宛如钢筋，死死地焊住了凌霄的手腕。感受着对方那强悍的握力，凌霄挑了挑眉毛。力量15，敏捷15，搏击术 LV2， 步法 LV2。虽然远远比不上白闪，但确实对武志行全面压制了，怪不得那只狂兽打不过他。瞥了眼对方身上几块青肿的肌肤，凌霄好奇地问了一句：你好像受伤了？如果你认为这点小伤会影响我的状态，那真有些愚蠢了。刘玉倩眼帘低垂了下来，话语中蕴藏着愤怒。凌霄能感觉他手掌的力量在逐渐加大。我的耐心是有限的，如果你是聪明人。刘玉倩刚想强行掰起凌霄的手腕，却发现不管如何提升力量，对方根本纹丝不动。少女表情逐渐惊愕，想起了一个不愿相信的可能性。砰！刘玉倩威能充盈双腿，身子瞬间暴起弹出，以最快的速度远离了原地。凌霄遗憾收回右腿，竟然没有踢到。40米外的空地上，刘玉倩弓着身子，惊疑不定地看着对面的男人。此时她心脏跳得很快，浓厚的危机感充斥了大脑。战斗质感真不错。对方的反应让凌霄赞叹，在他出腿的前一瞬间，对方已经准备后退了。刘玉倩没有回话，脸色有些难看地盯着凌霄。无论是臂力还是出腿速度，都能窥见一丝端倪。这个男人绝对不比武志行弱。如果是完全状态的他，当然不会畏惧对方。但现在他身上受了点轻伤，体力有所损耗，威能储备也消耗了小半。再跟对方战斗，哪怕能赢，估计也会油尽灯枯。到时候没准还会被登顶的学生补刀捡漏。打还是不打？就在刘玉倩犹豫不决时，身后的几道熟悉的高呼声让她彻底放下心来。首席，您这边解决了没有？我们赶上来了。总共13位 F 班学生，3位独狼，2支狼群小队。刘玉倩看了眼后方，暂时没看到 C 班的狼群。你们怎么赶过来的？ F 班第2名，身材壮硕如熊的赵山君说道。我们3人整合2个小队后，就没去管其他队伍，全速往山顶前进。第3名，
留着蘑菇头、身材娇小的女生赖小鱼也神色焦急地说道：“途中我们打跑了2组 C 班小队，现在他们的狼群肯定也发现了，估计很快就会追上来了。”刘玉倩点了点头，明白了事态的紧急。你们协助我，我们一起拿下对方首席。好的。等一下，那个倒在地上的不就是武之行吗？赵山君愣住了，而其他的 F 班学生也发现了扑街的武之行，纷纷露出了疑惑的表情。这不是已经赢了吗？不是他，真正的首席是对面那个男的。时间急迫，刘玉倩也没时间解释了，必须赶在 C 班援军赶到前完成正义的围攻。我正面缠住他，你们从侧面找机会。刘玉倩犹如离弦之箭，爆射而出。见状 ，F 班的学生也不多问，跟上脚步，全员冲向了凌霄。第41章，怪物般的凌霄。妈耶！首席我跑路了。董力很聪明，见势不对，立马拍拍屁股远离战场。凌霄表示很满意，他当然不可能指望一个吊车尾学生帮他抵抗群敌，离远点不拖后腿就不错了。不过这些人确实太多了。25点的体质给了他雄厚的体力、强大的恢复力以及夸张的威能储备。如果是车轮战，哪怕不使用威能武化，凌霄也有自信全部打倒。但围攻就不一样了，刘玉倩确实能在短时间内正面拖住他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其他人的乱拳黑腿还是挺烦人的，尤其是里面不乏方文、阿晨之流的好手。唉，看着飞速掠来的刘玉倩，凌霄闭上眼睛，轻叹了口气。当他眼帘再次抬起，恐怖强悍的威能瞬间充盈全身，瞳孔中燃起辉焰。猎人模式加子弹时间，一切都慢了下来。石板龟裂破碎，面对袭来的群敌，凌霄冲了上去，瞬间来到了刘玉倩身侧。刘玉倩眼睛刚转过来，黑色的鞭腿就犹如万斤钢锤，狠狠地扫中了她的侧壁。砰！少女的身体化作一道黑影，在空中划过了抛物线。后方 F 班的学生张大了嘴巴，脑袋一片空白，完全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。不好！在这一瞬间，漂浮于空中的刘玉倩瞬间明白了凌霄的力量水平。她强忍着左臂的剧痛，扭头向下看去。最坏的事情发生了，凌霄根本没有停下脚步，他势若狂风，直直地掠向后方 F 班的众人。首当其冲的就是 F 班的第2名，那个壮若巨熊的大汉赵山君。呵呀！面对凌霄，赵山君握起了砂锅般大小的拳头，全力轰出，然后手臂就被焊住了。随着凌霄的一记过肩摔，壮汉飞了起来，以手臂为原点，视角旋转，身体倒立，最后狠狠地砸在了地上。轰！地面破碎压线，赵山君目眦尽裂，口中震出一口酸水，无力瘫软。眨眼间 ，F 班已损失1枚大将。一道娇小的身影绕到了凌霄身后，迅若子弹的飞踢直奔后腰。凌霄面不改色，右手握拳向下一锤。啊！赖小鱼捂着的小腿瘫坐在地，面容痛苦扭曲。混蛋！落地后的刘玉倩目睹了这一切，她怒目切齿，以最快的速度冲向凌霄，试图阻止这个怪物。但凌霄完全不理他，直奔后方的敌班群狼。别怕他，一起上，我们10几个人呢。啊！剩下的 F 班学生蜂拥而上，喉咙里撕扯着怒吼。但是差距实在太大了，凌霄早就变强了，现在的他哪怕只使用猎人模式，也拥有了和白闪对等的力量。这份力量过于强大，在面对普通学生时呈现出的就是碾压般的场面。在和凌霄正面相接的刹那，他们的阵围瞬间崩溃了。凌霄做的事情很简单，就是对离自己最近的人发动攻击，挥拳、踢腿、横扫、直踹，在绝对的速度与力量下，没有人躲得过他的拳头，也没有人能抗下他攻击。每一拳都有学生倒地，每一腿都有人影飞出。凌霄宛如到了割草无双的片场，势如破竹，如入无人之境。给我停下！在刘玉倩终于抵达到萧深州时，场上的还站着的学生已经不到一半，剩下皆躺在地上，或昏厥，或呻吟。少女银牙紧咬，毫无保留地释放了全部的威能，怒火澎湃地攻了上来，手刀利如刀锋，拳势重若炮弹，两只长腿在空中掠出残影，犹如黑色锋刃，是要斩断敌人的躯体。力量在宣泄，攻击也完全没有间隔，但是并没有取得可喜的战果。面对那犹如狂风骤雨般的攻势，凌霄脸色如常，或躲闪，或格挡，将其一一接下。刘玉倩能感觉状态在下滑，但她不敢停下身体。敏锐的直感在告诉她，一旦自己的攻势露出一丝破绽，对方的反击是她无法承受的。见首席缠住了对方，剩下的几位 F 班学生也不是孬种，他们围在凌霄身周，卡着他视野死角发起偷袭。凌霄眼睛一凝，腰躯弓起，旋转，对着后方一记180度的大回旋踢。噗！两个靠近他的学生顿时凌空飞起，砸向了后方地面。
刘玉倩脸上闪过一丝焦急，抬拳直轰凌霄的脑袋。但这次他做得不够好，凌霄抓住了他的右腕，往后一拽，刘玉倩立马失去重心，贴到了凌霄胸前，两人侧脸距离很近。结束了。伴随着耳边那平静的男性嗓音，蕴含着巨力的拳头落在了他的腹部。砰！刘玉倩顿时身子一震，腰肢弓起，口舌张大，却吐不出呻吟。随后他便合上了眼睛，四肢瘫软地倒在了地上。剩下的几位学生怔住了，他们迷茫地站在原地，眼神涣散，不知道该做什么。就在这时，山南侧人影飞掠，几十道人影陆续登上了峰顶，还伴随着一道道怒骂声。F 班小瘪三竟然偷跑上来了！妈的，我就知道他们阴得很。林潇潇，我们来帮你啦。首席，你没扑街吧？凌霄，你雅姐姐来了。待 C 班小队靠近，看到躺得满地都是的敌人时，他们也全愣住了。哎，结束了，全趴下了。赵山君、赖小鱼、川武、卧槽，那不是刘玉倩吗？凌霄一个人干趴了。卧槽，你是人？首席你这么屌，我好有面子啊。这边不还剩几个吗？结，漏网之鱼。在 C 班一群恶人的围观下，剩下的几个 F 班学生顿时瑟瑟发抖。凌霄好笑地看着耍宝的同学们，他们也知道结束了，没真动手，只是故意吓唬对面。蹲下身子，将刘玉倩的手表摘下。C 班的分数瞬间超过了90，班级对抗赛正式完结。躺在地上，刘玉倩强睁着眼睛，视线恍惚，声音微弱地问道：“你到底是谁？”凌霄 ，C 班的首席。凌霄眨了眨眼睛，露出了礼貌的笑容：“以后请多多关照。”第42章，你杀了我吧！太阳西下，昏黄的光线透过窗户晕染了小片房间。此时的教职员办公室光线暗淡，寂静无声。厉静茹安静地坐在椅子上，看不清面容，墙上的屏幕发散着荧光，在她眼瞳里微微闪动。啪嗒，吴清华将按下开关，皎白的日光灯亮起，房间黑暗散去。F 班班导此时的模样也显露了出来，他脚收到椅子上，双手抱膝，精致的俏脸上面无表情，眼神呆滞。那个妩媚优雅、青春活力，犹如芳华少女般的厉静茹已经消失了。此时的她就像个霜打的茄子，黏兮兮的，连那漂亮的长卷发都有些失去了光泽。吴清华坐到一旁，给自己续上一杯红茶。他翘起腿，也没说话，就这样静静地打量着旁边的好友，仿佛在欣赏什么艺术品。厉静茹眼睛垂下，包裹着丝袜的脚丫卷起，扣滑着椅子上的软垫。那个凌霄到底是谁？他的声音闷闷的，完全没有了白天的轻柔甜美。吴清华抿了口茶水，淡淡的解释道：“普通学生，出身也是平民家庭，他击败了武志行，首席之位是货真价实的。”厉静茹撇着嘴，悠悠的说道：“平民家庭的学生能进步这么快，从吊车尾变成班级首席，他一开始可不是吊车尾。”吴清华将眼镜取下，用丝巾轻擦着镜片。入学时他是年段第3名，精神强度也远超常人，仅次于前2位。厉静茹皱了皱眉毛，不满地说道：“差多少要讲清楚，他们跟普通学生的落差太高了。”这么说吧，吴清华嘴角勾起，竖起2根手指，声音轻柔地说道：“那2位在异能觉醒之前，精神强度跟入学时的凌霄是同一水平线的，甚至凌霄还要稍强半分。”此时的吴清华没戴眼镜，眼眸中泛出些许猩红，未施粉黛的秀美面容上勾勒着微笑，危险妖艳，犹如一株彼岸盛开的曼陀沙华。厉静茹眼睛微微睁大，忍不住惊呼出声来：“那不就是异能苗子吗？”吴清华微微颔首，肯定了好友的猜测。他就是天生的异能使，只要明确内心，觉醒只是时间问题。呼呼，厉害了你！厉静茹前后晃悠着身子，眼睛咕噜咕噜转了2圈，随后粉唇微微弯起，似乎想到了什么。她放下双腿，踩上高跟鞋，轻快地跳了起来，抚平衣服上的褶皱，整理下有些凌乱的发丝，甚至还掏出小镜子，技术熟练地补起妆来。看着宛若要出门约会的好友，吴清华将眼镜重新戴起。你要干什么？哼哼，当然是要去打个招呼呀。厉静茹背起精美时尚的挎包，摆了摆手，语气欢快地说道：“摆摆小青，你不会介意我接触你的学生吧？”我没意见，但吴清华敲了敲桌面，说道：“先把胜者的筹码确认下来。”厉静茹的身子僵住了，像是一个缺少了润滑油的发条玩具，顿顿停停地转过身来。哈哈，是什么胜者筹码？他眨巴着眼睛，语气里充满了心虚。失败的人得答应赢的人一件事情，你赖不掉的。吴清华手掌托着下巴，眼神澄亮如镜，把对方所有的小心思都收入眼底。您想让小女子做什么念？厉静茹放弃了挣扎，嘟着嘴巴问道。
就像你刚才说的那样，当保姆、写真、猫耳，挑一个。吴清华摇了摇头，站起身子，走到了好友身旁。他抚着对方的脑袋，一字一顿地说道：“我全都要。”哎，山顶晚风凉爽宜人，食堂露天中庭两班正举行赛后晚宴。每月对抗赛结束都会有这种聚会，主要目的是缓和班级关系，同时也让各班学生熟识一下。厨师们夹起炭火，荤素混搭的串串搭上烤架，油脂滋滋作响，让人食欲大开。学生们或是洗完澡，或是打着药水绷带，挤挤扎堆，围坐在庭院的小桌上，吃着烤串，喝着冷饮，对今天的比赛高谈阔论，吹起了牛逼。我们特地让方文戴着口罩，打对方一个措手不及。那个 F 班学生完全不是姐对手，我欧拉了7、8拳，他就倒下了。对的，林潇潇 ，C 班的第1分可是我们小队拿的哦。看着少女们得意的表情，凌霄很识相的放下饮料，鼓起掌来，牛逼！哼哼哼。赵思雅跟陈菲菲顿时扬起了下巴，鼻子都快翘到天上去了。一旁的方文满脸尴尬，这种邀功行为显然不符合他作风，搞得他耳朵都快红了。这一桌除了凌霄4人，还有多了2个女生，好像是他们白天的队友，都是吃货。刚才赵思雅跟陈菲菲吹牛，这2人一边点头附和，一边往嘴里训着烤串，嘴巴都快鼓起来了。其实凌霄也想把今天同伴也拉过来，就是那位醉狗独狼董力，但当时首席势如惊雷，明明身陷敌围，他却宛如虎入羊群，一拳倒一个，一腿飞一片，那英姿宛若战神将士。虽然我当时离得有点远，但我耳朵好像听到了首席的怒吼。被一大群 C 班学生簇拥的董力越说越起劲，他脚踩着座椅，高举手中的果汁，如同说书先生一般大喝道：“你们被我一个人包围了！”哦 ，C 班学生双手握拳高吼，他们脸色红润，情绪高涨，好像身临其境一般。你杀了我吧！凌霄面如死灰，尬的脚趾都快扣出大别野了。同学们那灼热的视线搞得他如坐针毡，如鲠在喉，如芒刺背，坐立难安。他现在只想把那说书女的嘴巴缝起来。当然，如果说 C 班的学生看他的眼神是崇拜尊敬，那 F 班的学生就是怒目敌视，甚至有些幽怨。凌霄正对面的桌子坐着刘玉倩以及几名 F 班学生，他们打着绷带，直勾勾地盯着凌霄。与对方对视了一会，凌霄歪了歪脑袋，举起了手中的饮料。哼！刘玉倩往桌一拍，站起身子，带领着那桌学生走向室内。没多久，他们的身影又出现了，而且肩膀上都扛着近100升的酒桶，迎着凌霄走去。砰！当半人高的酒桶砸在了桌上，凌霄的表情迷惘了。啊！第43章，在凌云端，蓝星摆席1员，中庭酒桶满地，尸横遍野。协助工作人员把最后一批学生扶回宿舍，凌霄无奈地叹了口气。他们是怎么敢挑战他酒量的？军武大学平时禁酒，但在2班聚会期间是允许学生喝个痛快的，毕竟也都是20来岁的成年人了。昨晚 F 班的一群学生满怀战意，武力打不过凌霄，就想在酒量上击败他。C 班的学生一看这么热闹，我们也不能输，顿时纷纷加入，围着给凌霄灌酒。想法很好，但是他们完全不知道25点体质有多恐怖。啤的、红的、白的，凌霄一饮而尽。酒精进了肚子，还没起啥作用就被身体分解了，比喝水还简单。至少水还能让凌霄胀肚子。后来这些人全倒下了，躺在地上昏昏颠颠，比白天躺得还咸鱼。最后还是凌霄、工作人员以及方文这些不沾酒水的同学分批把他们送回去的。还有一个女教师，好像是 F 班的班导，当时她也过来凑热闹。好家伙，凌霄差点没喝过她。还好班导吴清华出手，把那个女人强行架走，不然凌霄估计得跟她喝到天亮。重新洗了个澡，一个人跑上了楼顶。凉风阵阵，清爽宜人，天空犹如璀璨无垠的沙盘，繁星点缀，皎月垂悬，光暗交织，神秘莫测。这里是学校距离星空最近的地方。凌霄深吸了口气，闭上了眼睛，开始威能提炼。穹顶之上，浩瀚的星河垂流而下，氤氲光点汇成多彩洪流，坠下星空，凝成光柱，奔涌入凌霄的身体，肆无止境。思维在拔高，逐渐空灵。待凌霄再次睁开眼睛，身周已不是楼房阳台，而是浩瀚无垠的星空。又一次，他抵达了云端之上，沙粒般的光点四处飘荡，它们颜色不一，无序零散，充斥着每一处黑暗。凌霄观察着这些妖精，眼睛中透露着些许诧异。可以确定，这些氤氲光点就是所谓的威能，它们无处不在，无边无尽。平时凌霄运转提炼法就是将穹顶的威能拽取下来，因为天上的能量浓度要远高于地面。这些事情凌霄已然明了，但让他感到惊奇的是，
这次聚集在深州的威能好像有些偏科。白色较多，其他颜色的光点似乎遭其挤兑，逐渐溢出到外层。啊，不对！凌霄眼睛一凝，才发现自己看漏了。在白色光点之间还混杂着许多纯黑的沙粒，它们的颜色与星空融为一体，让他没有第一时间发现。为什么会这样？凌霄不清楚，但这些白黑交织、跳动雀跃的光点让人有种莫名的亲近感。他伸出手，刚想触摸这些可爱的小东西，但思维坠落，星海消失。缓过神来，凌霄回到了楼顶，他又坠下了云端。揉了揉眼眶，凌霄有些不甘，他重新运转起提炼法，但这次星空没有向他敞开大门，一如既往，一切如旧。早上起来，没等那些醉醺醺的同学，凌霄、赵思雅一行人先行下山了。回学校做完日常训练，赵思雅留下一句：“姐打工去了。”就拍拍屁股走人了。陈菲菲也开溜了，听说跟朋友有约，要去图书馆看书。凌霄完全没想到，这货还是个文学少女。凌霄，你周末有打算做什么吗？方文的问题让凌霄愣住了，他的生活除了训练，好像真的啥事没有。方文将刘海挂起，轻笑道：“要不要去市里的狂斗道场？那里还挺有意思的。”狂斗道场？凌霄尴尬地挠了挠头，他是真的小白，上大学后一直宅在校内，对外面一无所知。对此，方文善解人意地解释道：“狂斗道场有训练馆、格斗擂台之类的设施，里面的成员很复杂，有准备参与社招的预备战士、军武大四生，甚至连服役的军人、猎人也时不时能见到。双休日也有许多军武在校生混在那里。”方文指了指自己，脸上露出了含蓄的笑容：“比如说我，基本上每个礼拜都会去。”凌霄有些好奇地问道：“是因为那里比较好找对手吗？”方文微微颔首：“不止如此，那里还能看到真正猎人的战斗，我觉得对自己很有帮助。”凌霄有些心动了，主要是他在学校窝太久了，对外面实在有些新奇。那个狂斗道场，每个人都能去吗？只要缴纳会员费，每个人都能去哦。会员费？凌霄瞳孔一震，脑袋立刻清醒下来了。他谨慎地问道：“会员费多少钱？”方文眨了眨眼睛，竖起一根手指：“每月1000块钱。”卧槽！凌霄倒吸了一口凉气，感觉整个人都不好了。外面好危险，啥东西都要钱，哪像学校里面衣食住行全都免费。在学校训练也没什么不好的，啥设施都有，缺对手他还能找白闪开练呢。学校才是家，他要宅到毕业，这是原则问题，哪怕是方文的邀请，他也要严词拒绝。不好意思，我觉得那里可以打擂台哦，赢了就能赚钱。凌霄闭下了嘴巴。一场1000块，方文双手合十，笑容意外的有些狡黠。我上个月赚了1万多。凌霄顿时肃然起敬，语气诚恳地说道：“请务必带我去见见世面。这所破学校他早就看腻了，他要去看体验外面的美丽世界。不过在此之前，方文姐……哎，方文姐。”方文涨红了脸，有些不知所措。凌霄双手放在方文的肩膀上，直视着他的眼睛：“能不能借我1000块钱？首席的奖学金5号才发，现在凌霄兜里也才600块，真的是囊中羞涩。”两人出了学校，坐上地铁3号线。在途中，方文向凌霄介绍了一下道馆的来历。狂斗道馆是由一个 S 级猎人创立的企业，有国家扶持，属于半公立项目。跟军队的军衔一样，猎人也是有等级划分的，从 D 到 A， 每个级别都有硬性的实力标准，而在 A 级之上就是 S 级，这也是凌霄能认知的最高的级别。直到今天，整个5国联邦也才诞生了105位 S 级，每位 S 级都在官方有着明确的记载，被称作蓝星百袭议员。他们是人类真正意义上的武力巅峰，每一位都拥有着巨大的战略价值。当那些能够无视枪炮核武，犹如天灾般的异兽降临于人类领土，这些猎人就是直面天灾的勇者。他们的胜负代表着一座甚至多座城市的存亡与否，关乎着百万、千万人的命运。想到这，凌霄又不禁心潮澎湃。他之所以想成为猎人，就是因为儿时看到的视频，那位刀劈100米异兽的强者，那道贯彻天地的斩击不仅消灭了天灾，也深深地铭刻在凌霄的心里。他也想挥出这样的斩击。第44章狂斗道场序列5。半小时的车程，两人抵达了狂斗道场。整栋建筑呈不规则的椭圆体，占地面积非常辽阔，有10几号侧门。人流很多，但只有少部分是有锻炼痕迹的战士，其他都是普通人。擂台赛观众席是对外开放的，普通民众买完票后就能进场观看，还挺受欢迎的。似乎看出了凌霄的疑惑，方文轻笑地解释道。凌霄恍然，对普通人来说，看威能使用者的战斗，就好像看刺激的动作大片，还是不用加特效的那一种，跟看演出、电影一样，这也是大众消遣娱乐的一部分。
在方文的带领下，凌霄来到了会员办理柜台。这里人流明显少了很多，毕竟能办理入会的都不是普通人，而是货真价实的战士。你好，我要办理会员。穿着白色制服的柜台小姐姐礼貌点头，满怀微笑地说道：好的，能请问您的身份吗？猎人、军人、实习战士，亦或是社会群众？凌霄打开手机，给对方看了一下自己的学生档案。潞州军武大学大三，凌霄。小姐姐确认过信息后，接着问道：请问您需要开通擂台权限吗？要的，这可是他来这里的目的。好的，大三学生若要开通擂台权限，需要经过简单考核，请您谅解。柜台小姐姐礼貌鞠躬，略带歉意地说道。这点方文早跟凌霄透露了，除了大四的实习战士，其他年段的学生都必须经过考核，跟社会群众一样。考核很简单，就是一个力量测试，全力达到850千克即为通过。在大三学生里，这要求不算过于苛刻，尤其是学习威能武化之后。凌霄随手挥了一拳，直接通过。柜台小姐姐业务很熟练，快速帮他办理了入会手续，还收了他1000块钱。凌霄划着手机查看自己会员信息，序列5。对的，一旁的方文贴心的解释道，这是实习战士的级别，我们通过考核后就被归类为第5序列。序列高有好处吗？方文沉吟了一会，说道，是有一些权限，但更多的是限制。限制？凌霄眨了眨眼睛。A 级猎人属于第1序列，他们不能参与下位等级的擂台。方文凑过身来，滑动凌霄的手机。而我们序列5，除了本等级的擂台外，还可以越位挑战，参与序列4的擂台。屏幕上显示着权限信息：擂台权限5、4，观赛权限5、4。第4序列就是真正的地级猎人，可不是实习战士。也就是说，这个序列划分其实也有防止杂鱼的意思。凌霄理解了，不过他有一个问题，不同级别擂台奖金一样吗？方文眉眼弯起，轻笑道：序列4的擂台赢一场5000元。凌霄的眼中绽放出了光芒。方文看来很清楚凌霄的小心思，简单逛了一圈后，便带着他来到了序列5的擂台区域，途中还跟他讲解了比赛规则。我去3号擂台，你之后也自己选一个吧。少女挥了挥手，便进入了一个房间通道。序列5的房间号最多有20多个，每个房间最多可有50名参赛选手。毕竟第一次来，凌霄也不打算直接挑战序列4，还是先在这里试试水。查看了一下房间信息，凌霄考虑了一下，选择了8号擂台。这里有40多个人，属于参与人数较多的房间。手机报名，领取到选手权限43号。凌霄用权限刷开选手通道，进入悠长的走廊，走廊的最后是一道厚重的大门。当推开大门的一瞬间，热火朝天的呐喊声传了出来：加油！尸鬼！揍趴他！卧槽！这叫牛逼！张奎才是最吊的，给他一拳！对对对，再来一记勾拳！你把老子裤子帅湿了！房间很大，顶部还悬挂着4块大型的高清屏，四周都是观众席，上千名观众嘶吼呐喊，吼得面红耳赤，为自己喜欢的选手加油助威。还有些人可能对本次战斗不感兴趣，安分地坐在位置上啃着零食，喝起饮料。凌霄走的是选手通道，一进来就是选手席，离擂台非常近。成排的沙发上已经坐着几十位选手。刚踏进门，那些人便把目光投向了他。好奇、友善、审视、冷漠、轻蔑，态度各不相同。您是凌霄先生吧？这是您的选手物资，有别的需要请联系我。身穿黑色制服的男性接待员已经提前守在门口，恭敬地递出一个包裹。打开一看，大概是毛巾、食物、运动饮料等。旁边还有一支医疗团队，整装待发，严阵以待。凌霄走了进去，挑了一个靠边的位置。旁边是一位穿着背心、身材壮硕、胡渣邋遢的老哥，很热心。凌霄刚坐下去，他便凑过身来：嘿，小哥，你是在校生吧？是的。凌霄点了点头，有些疑惑，为啥能猜出自己是在校生？好像看懂了凌霄的表情，胡子老哥指了指他的衣服，也就在校生会天天穿着制服。凌霄顿时恍然大悟，他天天穿着学校发的白衣黑裤，都忘记这玩意其实是制服了。不过这位老哥对军武学生好像很熟悉。大哥，你也是军武大学毕业的？我没毕业。胡子老哥挠了挠头，笑容爽快地说道：成绩差，没达到毕业标准，后来自己练了2年，通过社招进的军队。这位老哥性格很坦诚豪迈，丝毫不介意地说出了失败经历。凌霄对其还是抱有敬意的。两人攀谈了几句，简单认识一下，便把视线投向了擂台。擂台设在最中央，高半米，是30乘以30米的方形场地，这大小在序列5里还算够用。赛场上是2名高大的成年男性，看起来接近30岁。
两人皆鼻青脸肿，喘着粗气，比赛应该接近尾声了。呵，随着板寸头选手一记漂亮的重拳，他的对手倒在了地上，没有再站起来。5秒过后，恭喜张奎选手获得本次比赛的胜利，让我们为他高呼！妆容漂亮的女主持抄着话筒，语调高昂地宣布胜方的所属：张奎，张奎，张奎！观众席响起了热烈的呐喊，好像有许多人是他粉丝。女主持走到获胜选手旁边，亲切问道：请问您是选择继续守擂，还是放弃挑战？守擂就是选择连战，连战成功的话会有额外奖金，失败的话要扣除总奖金的1半。这是凌霄从方文娜了解到的规则。放弃，放弃！张奎选手挥了挥手，毫不犹豫。打擂台主要是为了找对手练一练，序列5的基本都能通过军队社招，那点奖金他们根本看不上。除了凌霄。好的，那我们开始下一轮的随机抽取，有请选到号码的选手上台。屏幕上开始滚动号码，随着女主持的一声高喝，屏幕上转出了2个号码，06 vs 43。当聚光灯汇聚到脸上，凌霄突然觉得自己运气还挺不错的。第45章，这种人凌霄不喜欢。2道聚光灯照射在选手席，凌霄站起身子，看了下自己的对手，那是一位青年壮汉，身高接近1.9米，长发凌乱披散，面容英武刚毅。对方也正盯着凌霄，嘴角咧出笑容。与此同时，女主持高昂的声音再次响起：让我们欢迎6号选手张猛，以及43号选手凌霄。哦，狂热的欢呼声响起，还夹杂着高鸣的口哨声，以及对特定选手的加油助威。张猛，牛逼！老子就是来看我猛哥的，猛哥今天也帅死我了。同时还夹杂着一些对凌霄的疑问声。对面那个是学生吗？好年轻，大4的，我天天来咋没见过？嘿嘿，长得还挺帅的。这里看的是实力，脸好看有啥用？凌霄跟对手走到台上，大屏上也适时地列出了2名选手的信息：姓名张猛，职业军人、士兵，胜场74，总场次105。姓名凌霄，职业学生，大3，胜场0，总场次0。看了凌霄的个人信息，场馆里顿时响起了大片的议论声。大3，纯新人，卧槽，我猛哥这下胜之不武了。大3就能混进来，人家估计成绩不错，前途无量，但现在还太嫩了。长发大汉张猛挑了挑眉，有些诧异地对凌霄问道：你竟然是大3的？对的，大3学生很少见吗？凌霄不懂为啥他们那么惊奇，擂台开放条件也不难啊。有，但是不多。张猛摇了摇头，轻笑地解释道：考核的850千克只是最低标准，大3学生的胜率太低了，想要达到标准线，那你的实力至少要在年段前列。凌霄了然地点了点头，比如方文这种年段11名才能在这里保持一定的胜率。台上的女主持职业素养不错，凌霄的数据出现后，也只是微微诧异地看了他一眼，随即开始吵起了片场。一位是胜率高达70以上的实力选手，另一位是初露头角的新人战士，胜利究竟会属于谁呢？让我们把场地交给比赛选手。闲杂人等退下，擂台上也只剩下凌霄跟他的对手。事先说好，我可不会手下留情。张猛扎起头发，脸上露出了豪迈的笑容。好的，凌霄歪了歪脑袋，试探性问道：那我们开始？行，你先攻过来吧，让我看看你的实力。既然对方这么说，凌霄也却之不恭了。不到1秒，他跨越了双方的距离，瞬间出现在了对手面前，并且携带着一击猛烈的鞭腿。张猛眼睛睁大，瞳孔巨震，他躲闪不及，只能强行夹起双臂。砰！接连退后了10几步，长发青年终于卸掉力量，挺稳了身子。场馆静了2秒，随即爆发出了热烈的呼声。卧槽，这一腿看走眼了，这年轻人很屌啊。他大3排名多少？下次能不能把这个列出来？可以可以，这比赛有看头了。死！揉搓着手臂，张猛吸着冷气，惊疑不定地看着凌霄。你小子，原来深藏不露是吧？凌霄微微一笑，他刚才也没用多少力，就随意试探了一下。力量14，敏捷12，搏击术 LV1，步法 LV1，威能 LV0 98%。这是对方的数据，实力不错，怪不得胜率这么高。方文应该不是他对手。当然，最让凌霄好奇的是某个技能威能提炼法 LV1，不是学生的残缺，而是货真价实的完整提炼法。可惜这里擂台，不然凌霄真想问问那是啥效果。呵，在明白凌霄的实力后，张猛也不再秉持老手的矜持，主动的攻了上来。拳腿都不错，战斗经验也很优秀，但比起现在的凌霄还是差了太远了。凌霄现在的力量是16点，
而且很快就要升到17，跟白闪一个层次了。哪怕对方已经毫无保留地消耗着威能，力量上还是存在着差距的。因为这位老哥性格不错，凌霄给人留了点面子，没有立即结束战斗。两人缠斗在一起，你来我往，拳风呼啸凛冽，攻击连绵不绝，打得非常漂亮，给人一种势均力敌的错觉。四周的观众席也不时地响起阵阵惊呼。最后，随着凌霄一记精准的直拳，张猛趴在了地上。全场安静，所有人屏住呼吸，默默地注视着倒地的选手。5秒过后，让我们恭喜本次的胜者凌霄。哦，顿时间全场沸腾了起来，欢呼高吼震耳欲聋。凌霄，凌霄，凌霄，牛逼，又有擂台新星了。好家伙，大三就这么强了。猛哥，对面很屌，输的不丢人。张猛，我移情别恋了，那小帅哥是我新老公。观众们都很坦率，哪个选手打得好，他们就簇拥谁，毕竟这里就是看实力的，胜者为王。张猛被医护人员带了下去，站在凌霄旁边，女主持满怀笑容，亲切又不失礼貌地问道：凌霄选手，请问您是选择继续守擂，还是放弃挑战？守擂。凌霄毫不犹豫，守擂会得到额外奖金，每成功守擂一次，下场比赛的奖金就加1000块钱，也就是说守擂越久，单价越高。好的，那让我们问一下别的选手，请问有谁想挑战胜者的吗？女主持话音刚落，屏幕的镜头便转向了选手席。几十位选手盯着凌霄，有的眉头紧锁，有的表情赞叹，似乎对他重新评估了一番。当然，也有一些流露恶意的人。切，被一个小毛孩打趴下，张猛真是十足的废物。一名身高超过2米的巨人站了起来，他全身肌肉膨胀，脸上有一道见骨的刀疤，显得狰狞丑陋，甚至恶心。巨人走上擂台，对着凌霄竖起了小拇指，扯着嗓门叫嚣道：小鬼，我待会撕烂你的漂亮脸蛋，你可别当场哭出来。哈哈。凌霄揉了揉耳朵，眼帘微微垂下，这种人他不喜欢，所以就不留面子了。第46章飞天巨人。大屏上展示着选手信息：姓名柴胜豪，职业社会群众，胜场109，总场次131。很意外，这次观众的欢呼并不热烈，甚至许多人都皱起了眉头。是那个疯子？完蛋了！凌霄小哥能不能投降？那个柴胜豪原本是军人，我记得重大违纪被开除了，猎人协会也拉黑了他。他就是人渣，如果是普通人，他早就被判死刑了。下手贼狠，上次把人揍毁容了，还喜欢挑下3录音，道馆就应该把他踢了，简直就是畜生。咋啦？人家实力在那摆着呢。对啊，都上擂台了，还嫌人下手狠，不敢打就投降算了。看来这个人也是颇受争议，观众们对他褒贬不一，负面评价居多，但也有慕强的观众不在乎他的人品，只看实力。好的，欢迎挑战者柴胜豪先生，这位可是常胜将军，序列5中第1梯队的选手。女主持强挂起笑容，语气中透露着一丝微妙，连凌霄都看得出来，他似乎有些排斥这个男人。下面选手席的战士们更是明显，直接把厌恶写在了脸上，有些女选手更是一副看垃圾的眼神。你欢迎我，咱们就私下聊聊，我可比你想的要有实力。柴胜豪对着女主持挑了挑眉毛，露出了意味深长的笑容，显得格外猥琐。女主持的脸瞬间冷了下来，她没有说话，默默地退出擂台，把场地留给选手。能被军队开除，果然是有原因的，凌霄默默地想到。正常来说，每一个猎人、军人都是国家的瑰宝，他们拥有着丰厚的薪酬以及许多社会特权，小罪小罚根本不会被追究，只要不是重大犯罪，甚至屡教不改者，一般不会闹到违纪处罚的地步。人类社会已经给战士们最高等级的包容了，这个人也许比自己想的还要恶心。凌霄揉了揉手腕，眼神完全冷了下来。可以开始了吗？小崽子迫不及待地想，还揍了吗？柴胜豪脸上划出了狰狞的冷笑，他身子一弓，步伐狂放地冲了过来，犹如一头暴走的巨兽。眨眼间，2米高的巨人已经出现到凌霄面前。我要砸碎你的脑袋！接近常人脑袋大小的拳头撕毁空气，如同一把开瓢碎炉的钢锤自上而下，狠狠地抡向凌霄的脑袋。呀！观众席中传出一阵惊呼，有些观众甚至捂住了嘴巴，似乎不忍见到他头破骨碎。铁拳已然砸下，对方那残暴丑陋的面容近在眼前。凌霄眼神漠然，站在原地，没有任何要躲的意思。这模样在柴胜豪眼里是已经认命的意思。他脸上的笑容越加亢奋嗜血，仿佛看到了对方骨头塌陷、眼球爆裂的场面了。砰！啊！丑陋的巨人怔住了，情况没有像他想的一样发展。一只白皙修长的手掌接住了他的拳头，跟他的铁拳相比，
这只手掌是如此的纤细脆弱，感觉随便用点力就能让他支离破碎。但他的拳头却挥不下去了，前方犹如铜墙铁壁，纹丝不动，没有丝毫颤抖。而现在，铁壁在收束，碾压着他的骨头。啪嗒，体内威能充盈，猎人模式下的凌霄五指用力，恐怖的握力瞬间碾碎了对方的手骨，令人胆寒的骨碎声接连响起。柴胜豪目眦欲裂，面容痛苦扭曲，涨成了猪肝色。因为对方的嘶吼实在太难听了，凌霄对着他的脑袋来了一拳。砰！惨叫声戛然而止，一排碎牙飞起，脸骨塌陷断裂，口鼻鲜血飞溅。柴胜豪眼睛翻白，身子一软，向前趴下。但凌霄完全没有让他直接倒地的打算，迎着他倒下的躯体，一道化为残影的袭击，夹带着数万斤的巨力自下而上，狠狠地轰击在他的腹部。轰！仿佛有火药被引爆，恐怖的冲击力爆发了。上千名观众、选手席的战士、女主持人以及所有在场的工作人员，此时他们全都张大了眼睛，呆呆地看着场上的奇观。巨人飞了起来，2米多高的巨人此时宛如脱离了重力的束缚，笔直地飞上了天空，逐步攀升。天上的柴胜豪口舌张起，胃液血水逆流而出，犹如喷涌的温泉。巨人的躯体爬升了近10米，在快要接近天顶的屏幕时，他停了下来，接着急转直下，狠狠地砸向了地面。凌霄眼睛没有往上看，只是默默地往前走了几步，躲过了那些飘洒的秽物。砰！背后响起了重物落地的声音，甚至连地板都有些颤抖。就算没有确认，凌霄也知道对方不可能站起来了。这是他第一次下狠手，在军武大学，哪怕是讨人厌的同学，他也没有真的下重手，最多也就让对方躺上一天。而在面对真正的渣子时，凌霄觉得自己没必要心慈手软了。死不了，但肯定也快废了。5秒过去了，凌霄转过头，有些讶异地看向了主持人，为啥还不宣布他获胜啊？这位职业素养优异、总是满脸笑容的女主持，此时却安静地站在一旁，愣愣地看着趴在地上的巨人。她涂抹唇膏的红唇微微张开，漂亮的大眼睛一闪一闪的，似乎饱含着惊奇、畏惧以及欣喜。嗨嗨啊！随着凌霄的一声轻咳，女主持如梦初醒，她慌张地抄起话筒，结果手一滑，差点掉了。本次比赛的胜者凌霄，让我们恭喜他手擂成功。虽然有些狼狈，但女主持素养深厚，场馆里响起了清丽高昂的嗓音。也多亏了她，场馆里的观众们也从呆若木鸡的状态中醒了过来，铺天盖地的欢呼声响起，感觉都快把天花板掀翻了。哦，凌霄，凌霄，凌霄，老婆，快出来见上帝！牛逼！凌霄，牛逼！卧槽！震惊我全家1个月！太屌了，太酷了，太猛了！芜湖，那腿把老子裤衩都帅湿了！凌霄小哥，姐姐爱死你了！在欢呼与口哨声中，女主持走向了凌霄，笑容比之前更加绚烂夺目，更加的真挚迷人。请问您是选择继续手擂，还是放弃挑战？手擂，这个柴胜豪只是插曲，怎能影响他赚钱大计？好的，让我们有请下一位挑战者上台。在主持人甜美的声音中，凌霄静静地等待着下位选手。10分钟后，凌霄无辜地眨了眨眼睛。阿乐，咋没人上来？第47章，不让我手擂，还占人便宜。选手席鸦雀无声，几十位战士坐在沙发上，用惊为天人的眼神看着凌霄。他们脸上满是赞叹、钦佩，有人给他竖起了大拇指，有人由衷地鼓起了掌，甚至还有几位蛮漂亮的大姐姐对着凌霄眨眨眼睛，甩起了飞吻。但就是没有人站起来。凌霄和他们大眼瞪小眼，心中充满了焦急。你们不上，我该怎么挣钱？我又不会对你们下狠手。好像没有挑战者耶。女主持手扶着脸颊，面带微笑地询问道。那我们算凌霄选手卫冕擂台成功，直接结束本次挑战。此时选手席的战士们呈现出了非同一般的默契，他们整齐划一，满脸笑容地点起头来。好的，让我们恭喜凌霄卫冕擂台成功，总奖金翻倍。哦！漫山遍野的掌声中，女主持握住了凌霄的右手，高高举起，似乎让他把胜利的喜悦分享给大家。但是凌霄心里没有喜悦，他现在充满了憋屈。区一个总奖金翻倍，怎么能满足他？他本应该能赚更多的钱，但规则就是这样。事与愿违，凌霄被请下了擂台。屏幕上又开始了新一轮的抽选，他的号码好像被排除在外了。哈哈，凌霄小哥，你也太强了！你真的是大3学生吗？我感觉你比地级猎人还厉害。凌霄隔座，性格豪迈的胡子老哥拍着他肩膀，毫不掩盖地表述自己的夸赞。为什么我不能参赛了？
凌霄撇起嘴，语气稍显委屈。那也没办法，你卫冕擂台成功，就代表我们都打不过你，当然不能再上场了。哈哈！在胡子老哥的大笑声中，凌霄越发失落。难道自己的赚钱大计胎死腹中？叮咚，短信响起，凌霄打开一看，原来是奖金到账了。第一场1000，第二场2000，卫冕擂台成功后奖金翻倍，总共6000元。看着丰厚的余额，凌霄稍稍好受了一些。不过提前发奖金，是不是代表他不能继续比赛了？相当于逐客令。就在凌霄怅然若失时，两人走了过来。戴着墨镜、大背头、一身黑色西装的男人站在凌霄面前，微微鞠躬。凌霄先生，奖金我们已经全额发过去了，请您查收。在男人旁边的是赛场的女主持，她对着凌霄挥了挥手，带着端庄迷人的笑容。此时擂台的战斗进入焦灼状态，她也有了离场的空闲时间。谢谢，钱我已经收到了。凌霄点了点头，有些好奇两人的来意。好的，今天内您可能无法在8号擂台继续比赛。戴着墨镜的工作人员脸上泛着苦笑，满怀歉意地说道：我们已经把您的号码空出，您现在已经是未报名状态，随时可以离开。当然，如您想要在这观赏，我们保持着万分欢迎的态度，绝对遵循您的意愿。可恶，果然是逐客令，简直欺人太甚。这个8号擂台已经没有了他的容身之地了吗？等等，8号擂台？凌霄虎躯一震，郑重其事地问道：我出去后还能参加别的擂台房间吗？当然，您捍卫成功的是8号擂台，与其他房间没有任何关系。墨镜老哥面带微笑，微微颔首。好爷！凌霄站起身子，心情瞬间轻松了下来。行，那我就先离开了，请您稍等。面容姣好的女主持突然叫住了凌霄，她直视着凌霄的眼睛，语气真挚地说道：凌霄先生，请接受我的谢意，真的是非常感谢您。女主持细腰弯下，深深地对着凌霄鞠了一躬。诗涵小姐经常受到那人的骚扰，似乎看出了凌霄的疑惑，墨镜老哥小声地说道：如果我们不是狂斗道馆的员工，那人可能已经使用非法手段了。凌霄恍然，一个强大非人的战士，如果想要对普通人下手，那肯定是接近噩梦般的场面。想必这位诗涵小姐也是心惊胆战的，估计连觉都睡不好。你的谢意我确实收到了，这边就先行。香风袭来，柔软的粉唇印在了他的脸颊，带着凉凉痒痒的触感，以及些许温热的吐息。凌霄瞳孔紧缩，整个人都僵住了。少请。女主持轻快地退后2步，双手背在身后。今天的您真的非常帅气哦。她俏皮地眨起眼睛，笑容落落大方，只是白皙的脸颊晕起了些许粉色。咦？选手席传出了大片的唏嘘声，他们满脸坏笑，眼神里充满了打趣揶揄。墨镜老哥推了下眼镜，目视前方，一副无事发生的样子。离开了擂台房间，凌霄捂着侧脸，双眼瞪视，愤愤不平。这个8号房不仅不让他比赛，还偷袭占他便宜，简直无法无天，太欺负人了。唉，算了，他凌霄也不是什么小肚鸡肠的人，现在不能斤斤计较，还是抓紧时间挣钱为重。手累越久，单价就越高，但如果展示的实力太强，也会让对手失去挑战的欲望。凌霄扶着下巴，眉头紧锁，必须在手累成功的前提下，让别的选手觉得自己有胜算。思索了一会，凌霄打定主意，报名了5号擂台房间。考验他演技的时候到了。场馆里呼声阵阵，观众们双拳紧握，屏住了呼吸，兴奋地看着下方的战斗，目不转睛，似乎怕错过每一个画面。擂台上，凌霄和对手正进行着激烈的交战，两人身法敏捷，灵动如猫，拳风凛冽，势若奔雷，鞭腿挥舞，斩断空气，带着江河奔流之势，连绵不断，一波接着一波。明眼人都能看出来，这两人势均力敌，不分伯仲，战况焦灼紧迫，每个失误都能影响胜负。呵，随着对手的一个出拳过身，凌霄抓住了对方的手臂，旋转下扭，握住对方的后颈，一个擒拿技将对方按在地上，无法动弹。5秒后，恭喜凌霄选手获得本次比赛的胜利，让我们为他欢呼喝彩。新的主持人小姐姐宣布了胜者，场馆里响起了热烈的欢呼与掌声。对手从地上爬起，脸上满是畅快的笑容。打得不错，我输得心服口服。凌霄喘着粗气，面容疲惫不堪，声音虚弱地说道：侥幸而已，下次可能就赢不了你了。哈哈，那下次我们再好好比一场。两人笑着握了握手，好像棋逢对手一般。凌霄选手，请问您是打算继续守擂，还是放弃挑战？凌霄面色挣扎犹豫，沉吟了一会，随即露出了坚毅的表情。虽然有些不自量力，但我想挑战一下自己的极限，继续守擂。第48章，敬业的演员。凌霄的第2个对手登场了，
是一名留着齐耳短发的女性。她大概30岁左右，肌肉匀称，呈流水型，体格较瘦，如同一匹优美矫健的猎豹。小伙子，毅力不错啊！短发大姐上下打量凌霄，轻笑赞叹道。凌霄喘着粗气，看起来状态已经跌落很多，但他仍顽强地握起双拳，摆好架势，大喊道：“前辈，请多多指教！”犹如一个勇于挑战、积极向上的热血青年。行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短发女人冲了过来，如同离弦之箭，长腿化作钢刃，直直劈落。没有用全力，她认为对方的状态已不足继续战斗，但出乎意料，凌霄躲开了。虽然步伐狼狈不堪，但却有效地躲掉了这次攻击。看来这个年轻人比自己想的还要有骨气。短发大姐脸上泛起了赞许的微笑，她不再留手，拳腿交杂，渐渐地提起了攻击速度。凌霄左晃右闪，实在躲避不及，就夹起双臂，强行挡下攻击。很勉强，力量的滑跌让他无法完全防下，脚步重心凌乱溃败。在对手一波一波的攻势下，凌霄犹如风中残烛，随时都可能败北。看着他倔强坚持的表现，下面的选手钦佩地点着头，观众们更是不吝啬掌声，为他加油打劲。加油，凌霄小哥，你很棒，一定能行的。哎，多好的年轻人啊！毕业后他一定能成为猎人。太青春热血了，让我想起当年轻的时候。哪怕输了，这也虽败犹荣。战斗已经过去了10分钟，在观众眼里，战局是一边倒的，凌霄败北是迟早的事情。但凌霄的对手短发大姐却觉得有些不对劲，为什么就是打不倒他？他现在打得有些急了，连威能武化都用上了，但就是无法结束战斗。对方的力量不如他，步伐狼狈杂乱，体内的威能更是10不存1了吧？为什么他能坚持这么久，甚至还能抓住破绽给他2拳？虽然因为体力耗尽，力量不是很大，但那几拳也是实打实的打在肉上，该疼还是疼的。无间断进攻，缠斗了这么久，对方还在坚持，他的状态反而下滑了。体能的威能可是在无时无刻的消耗，再不结束战斗，估计他也无法面对下个对手了。焦急之下，短发大姐打得越来越凶，甚至有些不顾凌霄的攻击了，而这成了他的破绽。在他接连吃下几个直拳后，凌霄一记扫腿，短发大姐顿时身体侧跌。他伸手想要撑住地面，但凌霄乘胜追击，扳住双腿，压坐在他身上，向后发力，一记标准的柔术擒拿。短发大姐顿时动弹不得，使不上力气。5秒后，恭喜凌霄选手获胜！哦，观众们迸发出狂热的吼声，他们有的喊得面红耳赤，有的轻擦泪水，似乎跟着凌霄一起取得了胜利。天哪，他真的做到了，了不起！坚持就是胜利。我好像爱上他了，人家最受不了这种王道剧情，看得我热血沸腾。年轻人特有的朝气，不服输，实在太棒了。凌霄礼貌地扶起对手，这位短发大姐似乎有些神情恍惚，喃喃自语道：“我竟然输了，是前辈手下留情了。”凌霄按住对方肩膀，眼神认真地说道：“如果您一开始就用全力，不给我适应的时间，那我肯定支撑不下来。是这样的吗？”短发大姐愣住，思考了一会，内心开始有点赞同凌霄的说法，毕竟给自己的失败找借口是人类的天性。算了，输了就是输了。他摇了摇头，看着凌霄，由衷的赞叹道：“了不起，你成功捍卫了擂台。”凌霄挠了挠头，脸上露出笑容，羞涩中带着些许自豪。真是个阳光青涩的大男孩啊！这是凌霄给大家的印象。凌霄选手，请问您是继续守擂，还是准备结束挑战呢？漂亮的女主手持着话筒，笑眼盈盈，语气清静温柔，看来她对凌霄的表现也是颇具好感。凌霄合上眼睛，停顿了一会，随后他眼帘抬起，脸上充满了觉悟。我想要继续挑战，直到失败为止。哦，观众的呼声响彻云霄，他们热泪盈眶，被那百折不挠的精神所感动，毫不吝啬自己的支持与掌声。他真的，我哭死！天哪，这孩子是怎么回事啊？向着夕阳奔跑，那是我逝去的青春啊！凌霄，我爱死你了！观众为凌霄的坚持而感动，选手们被他的顽强所折服，甚至连主持人小姐姐都轻擦眼角，弄花了妆。一时间，凌霄在5号擂台房间成为了万人迷。可惜这种情况没有持续太久，他接二连三地迎来了自己的对手，艰难地赢下第3场胜利。凌霄手脚颤抖地举着话筒，大吼道：“我感觉身体还有力气，我不会放弃，我选择继续战斗，我的双腿还站着，我没有倒下。擂台继续，打到最后一刻是我的梦想，输在赛场上是我的荣光，我要挑战到底。第6场，来吧，我还站在这呢。”
力气挤一挤就有了。一开始，观众们还会接二连三的欢呼，他们不敢置信，欣喜若狂，见证凌霄取得奇迹般的胜利。可当赢的场数逐渐增多，大家的眼神开始不对劲起来了。哈哈，凌霄选手，你想继续擂台，还是放弃挑战？女主持人眼角抽搐地看着凌霄，语气稍显微妙。哈哈哈！凌霄喘着大气，似乎精疲力竭一般，颤颤巍巍地接过话筒。我还想要接着战斗，虽然身体已经快不行了，但是我的意志还在燃烧。热血沸腾的台词吼完了，没有欢呼，没有喝彩，场馆里寂静无声。观众们面无表情，眼神冷漠，完全看不到刚才那副备受感动的模样。凌霄轻哼一声，不理会这些薄情的观众，他看向了选手席，瞪着那群战士：“你们为啥不上啊？”对于凌霄的怒目而视，选手们呵呵一笑，睁大眼睛瞪了回来：“你当我们是沙比啊？”第49章序列被迫提升，这5号场也待不下去了。凌霄绷着张脸，怒气冲冲地夺门而出。亏他还敬业地演了一上午，每场战斗都必须打得势均力敌，艰难焦灼，时长严格控制在15至20分钟以内。演员都没有这么专业。算了，反正擂台还很多，凌霄觉得自己完全不需要慌。打开手机，看了下余额，62603。嘿嘿，凌霄脸上顿时乐开了花，心里美滋滋的。孩子长这么大，第一次见到这么大笔的巨款，这可比打工来钱快多了。随手转账，把欠方文的1000块钱先还回去。没想到对面也正在看手机，秒回了消息：“你那边也结束了吗？要不先去吃饭吧？”凌霄愣了一下，才发现已经下午1点多了。挣钱的时间过得好快。行，通道集合。狂斗道场有内置食堂，里面菜品很多，像一条美食集市。凌霄两人拿了点饭菜，随便找了空位坐下。竟然这么快就把钱还给我了，早上的战斗怎么样？方文轻嚼了几口蔬菜，眼睛里满是好奇。还行，打了几场，小赚了一笔。赚了多少？凌霄比了个手势。方文玉手捂住小嘴，略带吃惊地问道：“6000，你上场这么多次？”凌霄摇了摇头，脸上露出了谦逊的笑容。6万多。方文睁大了眼睛，看凌霄的眼神就好像看抢劫犯一般。随后，凌霄说了一下今早发生的故事。当说到被擂台房间赶出来时，凌霄顿时义愤填膺，满腔怒火。可恶，他们竟然都不上，30来号人跟个木头一样，只会瞪眼睛。我的7连胜就这样中断了。7连胜啊！拿起桌上的冰水，一口闷下，让不知实情的人看到，还以为他在借酒消愁呢。哈哈，我觉得正常人都不会再上了。方文眼神偏离，语气微妙的干笑道：“不过凌霄，你要不要去挑战一下序列4的擂台？你的实力在序列5好像强过头了。”对于方文的建议，凌霄沉吟了一下。序列4虽然单价高，但是里面的强者也多，消耗上还好，他的体质高达25点，体力、威能储备非常夸张，恢复能力也是远超常人。主要是序列4的擂台，凌霄很可能守不住，无法一直连胜提高单价。如果受伤太多，他甚至得打道回府，中断挣钱进程。明天再去挑战序列4，今天我想要多薅点，多熟悉一下擂台。你还不够熟悉吗？方文眼睛眯起，没有戳穿对方的小心思，只是脸上挂起来揶揄的笑容。凌霄想得很美，但他的挣钱之路进展得并不顺利。第3趟，他去了11号擂台，连胜了4场。第4趟，15号擂台连胜了2场。第5趟，让我们恭喜凌霄选手获得胜利。观众席上的欢呼依旧热烈，但这次凌霄没有装成精疲力竭的样子，因为已经不起作用了。请问您是想要守擂，还是结束比赛？守擂。凌霄语气平淡地回答道。好的，有哪位愿意挑战的凌霄选手吗？选手席上满堂无言，那些战士们握了握拳，似乎想要站起，但瞥了眼天顶的大屏后，他们又打消了念头，老实坐下，脸上充满了自知之明。姓名凌霄，职业学生，大3，胜场16，总场次16，战斗16场，胜率100%。打个屁！如果凌霄不是大3学生，他们都以为这人是炸鱼的，虽然也差不多就是了。领着2000块奖金，凌霄无言地走出擂台房间。这次外面有一群黑衣人在等着他。什么？你们要把我的序列升高？凌霄啪叽啪叽地拍着桌子，怒不可遏，脸上写满了不公平。是的，真的非常抱歉。后台显示您的胜率实在太高了，不符合序列5的水准。梳着大背头，一身黑衣的工作人员拿起毛巾擦了擦额头汗水，满脸尴尬地说道：“我可是大3学生，信息可查的。”凌霄可不买账，想挑战序列4他随时能去，但一旦等级升高了，
他就没法回到序列5了。而且最主要的是，这种被迫调整的感觉很不好，他感觉自己受到了歧视。工作人员面露难色，但并没有退步。见此，凌霄继续狡辩道：“胜率高只是我运气好，遇到的对手不强，我的总场次太少了，不能当做参考。可是您打败的有好几位第一梯队的战士。”大背头老哥面带苦笑，毫不留情地戳穿了凌霄的诡辩。而且，您可是在1天之内完成了16连胜的壮举，那些人根本没有消耗掉您的体力。凌霄脸色一僵，摆了连忙摆手，否认道：“你可不要乱说，我只是表面看起来没事，其实已经浑身无力了。啊，我也能耗尽了，身体好空虚，看来今天没法战斗了。如果没什么事，我就先回去了。”稍等稍等，大背头老哥手掌抬起，语气诚恳地说道：“我们也知道这样不符合规定，损害了您的正当权利，但为了其他选手的利益，系统不得不做出调整。对此，黄豆道场充满歉意，愿意给予您一些经济补偿。”凌霄立马打起了精神，炯炯有神地看着对方。多少？大背头老哥竖起了一根手指：10万元。虽然很难受，但身为正直青年，凌霄同意了这个补偿。炸鱼是不对的，他坚决抵制。领到钱后，凌霄看了下时间，已经临近傍晚了。今天就到这吧，他不打算在这待到深夜。联系方文，等了一会，身上带着些许轻伤的少女出来了，两人结伴回到了学校。洗完澡，清爽躺床，凌霄掏出手机，给老妈跟妹妹各发了个转账红包，面额170,000，转账备注：找到了好兼职，儿子挣到钱了。面额10,000，转账备注：找到了好兼职，你哥挣到钱了。不到几秒，他收到了2条回复：珊珊，太多了，还有什么兼职？妈，我把你生这么好看，你可别去做那种奇怪的事情。凌霄突然觉得自己的人格遭到了严重的质疑。第50章，你好好看看我是怎么被虐的。周日，凌霄早早起床，完成肌肉训练后约了下方文，没想到他今天不打算去狂斗道场。方文捏了捏肩膀，略带歉意地说道：“昨天受了点伤，我得稍微休养一下。”凌霄表示理解，毕竟不是每个人都像他一样有着牲口般的体质。那今天就自己一个人去吗？凌霄眼睛一瞥，青梅竹马赵思雅以及叠词少女陈菲菲，这两人此时宛如好奇娃娃，眨巴着眼睛看着他。可以带你们去，但在大3期间，我不建议你们上擂台。虽然两人能开启擂台权限，但说实话，实力还是不够格。想要上擂台，至少要有阿晨甚至方文的水准，不然进去估计也是谁都打不过，只能白白挨揍，吃了苦头还打击信心。方文在旁介绍了一番狂斗道场以及各序列擂台的实力范围，两女顿时大惊失色，当场打消了挑战的念头。他们也不是笨蛋愣头青，真想挑战极限，找凌霄、方文不好吗？至少他们不会下重手。凌霄教你自己去，我跟小雅雅要在学校训练，等姐变强了，我再去叱咤道场。不能打擂台后，两人也懒得去狂斗道场了，锻炼设备学校都有，还是免费的。刚走到校门口，凌霄突然愣了一下，想到了某个人，抬起手机找到了好友白闪。你想不想找人打架？很快消息就回复了，懵逼挠头点 JPG， 兄弟带我。哈哈，凌霄，你真是我的挚友啊！发现好地方知道带上我。办完入会后，留着刺猬头的白闪仰头长啸，右手用力地拍着凌霄的肩膀。凌霄嘴角抽搐，不是因为他力道大，而是太丢人了。没看到那些工作人员都在往这边盯着吗？行了，我们赶紧去擂台。凌霄推搡着白闪，想要把这个脸皮厚的社牛带走。对了，你打算参加哪个等级的房间？白闪挠了挠脑袋，满怀期待地问道：序列5实力如何？凌霄略微沉思了一下，不太确定地回答道：序列5第一梯队大概跟第4名刘玉倩差不多吧，可能略微弱他一点。那肯定是去序列4啊，怎么会有人找比自己弱的打架？哈哈！在白闪豪爽的大笑声中，凌霄心虚地移开了眼睛。相比序列5，序列4的房间数量直接缩水了一半。两人分开，各选了一个擂台参加。站在2号通道前，凌霄正绞尽脑汁地想着昵称。是的，序列4的擂台需要给自己取一个绰号，这让凌霄想到了猎人协会，听说里面的猎人也都以外号称呼对方。考虑了一会，凌霄填下了萌新2个字，点击确认。该名称已被使用，请重新输入。这种名字都有人抢，凌霄不能理解，但大受震撼。略微犹豫，又打下2个字：灰烬。他有些太不敢点确定。虽然这个名字很帅，跟他的灰烬模式也很契合，但也因为他太拉风显眼，取这么酷的外号，要是输了，那岂不是加倍丢人？算了，无所谓了，丢脸就丢脸吧。昨天
上千名观众的嫌弃目光他都承受住了，还怕这点毛毛雨？脸他都不要了。点击确认，命名成功，祝您参赛愉快。竟然没有人抢住这个名称吗？果然大家都有点虚，不敢把自己搞得太酷炫。凌霄收起手机，刷开了房间通道。哦，铺天盖地的欢呼声响彻云霄。序列4的房间给凌霄的感觉就是大，非常的大，应该有序列5房间2倍以上。观众数量目测2000-3000人，而且他们脸上都戴着一副奇怪的眼镜，凌霄也不知道什么效果，类似看 3D 电影的道具。擂台也是直接70×70米，范围相当的夸张。场上的2名选手实力更是明显提上了一个档次，力量、速度远超序列5的战士。最让凌霄觉得不同的是他们神态气质中的压迫感，那是身经百战、鲜血与屠戮中染上的肃杀气息。这2人都是猎人，投身于异兽狩猎，生活在刀尖之上的猎人。他们的威能武化用得熟练无比，精心计算着每份能量的消耗。凌霄甚至在较强的选手眼中看到了一层灰色的纱罩，那是附着的威能。这个人的威能武化已经达到了缠绕阶段，他现在使用的应该是类似凌霄的子弹时间，毕竟这种技巧很简单实用，大家都摸索得出来。那名猎人没有在身体上缠绕威能，估计是为了减少能量消耗，以便接下来的手类。这不是那个对，凌霄小哥吗？选手席上一道洪亮的嗓门响起，让凌霄回过神来。一个身高接近2米、浑身腱子肉的壮汉站了起来，满脸惊喜地挥舞着双手。他的脑袋圆润光亮，在灯光下闪烁着耀眼的光芒。高亮雄，他怎么会在这里？也因为高亮雄的大嗓门，选手席的猎人们把目光投了过来，满是审视与好奇。凌霄尴尬地笑了笑，在众目睽睽之下，快步走到高亮雄旁边坐下。凌霄小哥，你咋过来擂台房间了？而且还是序列4。高亮雄抹撒着自己的脑袋，大脸上爬满了好奇。当然是打擂台啊！对方的大嗓门犹如音波攻击，震耳欲聋。凌霄揉了揉耳朵，满是无奈。你要打擂台，应该去序列5啊！高亮雄一拍双手，搂起凌霄的脖子，小声说道：“这里可都是猎人，打不赢的。”虽然压低了声音，但在常人眼里，这就正常音量，周围的猎人都听得到啊。凌霄也很好奇，为啥这货会跑到序列4？他现在属性力量15，敏捷13，敏捷提高了一点，实力有所上升。但在序列4的房间里，这实力应该是不太够看的。你打得过他们吗？当然打不过呀。高亮雄咧开嘴巴，露出了2排大白牙。他拍了拍澎湃的胸肌，眉毛挑动，给自己竖起了大拇指。但我喜欢挑战强者，说了也很开心。凌霄刚想吐槽他2句，可被主持人的高昂的声音打断了。恭喜鬼虎选手获得本轮比赛的胜利，让我们为他喝彩。哦，在震耳欲聋的欢呼声中，获胜选手选择了手类。高亮雄立马站了起来，双手合十，对着房间里的选手微微鞠躬。各位大佬，接下来就让我上吧，求求别抢，反正我很快就输下来了。他笑容满面，诚恳地征求着其他选手的意见。而在场的猎人们似乎对高亮雄挺熟悉的，挥挥手就示意他上去。好嘞！高亮雄拍了拍凌霄的肩膀，笑容豪迈地说道：“凌霄小哥，你待会看看我是怎么被虐的，再考虑要不要上场哈。”高亮雄大步走向擂台，留下凌霄在后面一脸懵逼。第51章，前辈，我还没使用威能武化。高亮雄走后，周围的几位猎人看向了凌霄。你跟那壮雄认识，也是大3的？凌霄的左侧，一位留着及肩卷发、神情冷漠的女人淡淡的问道。是的。凌霄点了点头，壮雄应该就是高亮雄的绰号。高亮雄隔座，留着板寸头的男猎人也打量了一下凌霄，略带好奇的问道：你跟壮雄谁的年段排名高？他的排名比较高。凌霄露出了干巴巴的笑容，他的排名可是相当炸裂，哪怕放在整个年段也是吊车尾级别，说出来都嫌丢人的那种。那可不行。卷发女猎人摇了摇头，语气严肃地说道：不是看不起大3学生，但你应该在序列5好好磨练一下，而不应该好高骛远。另一旁，男猎人指了指台上的高亮雄，接着他的话说道：像那头壮雄在序列5擂台算相当不错，但在这里勉强只能当个沙包。好的，序列4里没有厉害点的学生吗？凌霄有些好奇，难道序列4都是猎人？大4里当然有好手，但在大3里……女猎人敲了敲扶手，语气骤定地说道：应该只有冰公主了。冰公主？冰公主是我们自己叫的。男猎人敲了敲扶手，纠正了一下细节。他绰号叫做白雪，相当的强，哪怕在序列4擂台，他也是第一梯队的高手。甚至男猎人手指着天花板，语气深沉地说道：如果他认真起来，在序列3也能有一定的胜率。序列3不就是 C 级猎人吗？
凌霄大吃一惊，他好像知道那位冰公主是谁了。年段第2位，仅次于庄剑宇的数值怪物货真价实的异能石，待会应该就来了。他很喜欢2号擂台。卷发女猎人瞥了凌霄一眼，略带劝告的说道：“你好好看下壮雄的表现，再掂量掂量自己要不要上场。”凌霄虚心颔首，抬头看了下大屏，上面显示着双方的数据：姓名鬼虎，职业猎人，地级，胜场73，总场次105。姓名壮雄，职业学生，大3，胜场1，总场次22。场上的战斗可以说是相当的一边倒。高亮雄已经威能全开，最大程度的宣泄着自己的实力，但哪怕是这样，他的力量在序列4也只能算是合格，而在灵敏技巧方面可能连平均线都到不了，完全称得上笨重了。他的对手那名经验老道的猎人鬼虎，在高亮雄毫无停息的攻势下，他躲闪规避，偶尔反击一下，神情是相当的风轻云淡。凌霄猜测他连威能冲影都没用上，能打这么久，估计就是看在对方是大3学生，放点水指点一下，省得他白上来一趟。很快5分钟过去了，鬼虎开始进攻了起来。砰砰砰，他的拳头堪比连发的子弹，一拳接一拳轰击在高亮雄庞大的躯体上，触之即离，没有丝毫停顿。高亮雄根本躲闪不及，只能双臂护前，艰难地承受着那无止境的拳炮。就好像女猎人跟凌霄说的一样，他成了一个大型沙包，连反击都难以做到。砰！最后随着对手的一记膝踹，高亮雄闷哼一声，随即双腿一软，直直地倒了下去。5秒过后，恭喜鬼虎选手成功捍卫了擂台。哦！欢呼与掌声接连响起，还夹杂着一些对高亮雄的打趣声。哈哈，壮雄这次撑久了一点，这小伙子也太愣头青了，完全不怕挨揍的。大3这样已经很不得了了，明年他就能赶上这群猎人。加油，未来可期，未来可期。一队医疗人员抬着高亮雄下台，女主持走到了猎人身边，恭敬地问道：“鬼虎选手，请问您是手累还是结束挑战？”手累。鬼虎的呼吸平缓如常，似乎刚才的战斗连热身都算不上。好的，让我们邀请下一位选手上台。选手席中，凌霄站起身子，面对直勾勾盯着他的猎人们，凌霄轻挠脸颊，有些不好意思地说道：“前辈们，能让我试一下吗？应该很快就结束了。”哼！卷发女猎人轻哼一声，低声念道：“现在学生里怎么那么多铁头啊？去吧去吧，吃点苦头，下次得长记性了。”板寸头的男猎人甩了甩手，直视着学生的眼睛，语重心长地劝解道。其他的选手们也移开了视线，默许了他的参赛。好的，多谢前辈，我先上场了哈。凌霄礼貌点头，转身大步走向了擂台。好的，让我们欢迎新的挑战者灰烬选手。女主持话音刚落，大屏上显示出凌霄的选手信息：姓名灰烬，职业学生，大3，胜场0，总场次0。看到又一个大3生出没后，场外的观众们顿时议论纷纷起来。嘿，又来了一个愣头学生。哎，至少要大4才有看头，大3还是太早了。没准他是跟冰公主一个实力呢。白雪在学生中是最顶层的，哪能随便比？外号取得还挺酷啊。希望能有点实力，至少别比壮雄弱。又是学生吗？猎人鬼虎无奈地摇了摇头，淡淡的说道：“事先声明，刚才壮雄把我的耐心耗完了，接下来不太想手下留情了。”好的，凌霄表示理解，态度很端正。哎，鬼虎叹了口气，招了招手，算了，你攻过来吧，我再陪你打2分钟。看来这位猎人大哥也是面冷心热，说着不留手，但还是想给年轻人一点面子。对于这种心善的前辈，凌霄也心怀尊重，他弓起身子提醒道：“前辈，我要上了。”鬼虎刚点下头，凌霄的身影已经消失在原地。猎人眼睛一凝，略带惊讶地看着近在咫尺的学生。砰！坚如磐石的胳膊挡住了凌霄的直拳。鬼虎掂量了一下力道，赞叹道：“威能5化开启得很熟练，力道、速度、发力技巧也都比壮雄强，你很不错。”前辈，凌霄眨了眨眼睛，轻笑道：“我还没使用威能。”鬼虎愣了一下，随即难以置信地睁大了眼睛。现在我要开启5化了。接着液态的威能汹涌而出，恐怖的力量瞬间充盈全身。第52章，现在条件对等了。呼！凌霄深吐了一口气，感受着体内那汹涌澎湃的能量，他狡黠一笑：“前辈，小心了。”漆黑的鞭腿掠起，带着残影，犹如一把死神的巨镰，以骇人的速度划过空气，夹带着恐怖的力量挥向对手。
猎人鬼虎瞳孔紧缩，没有丝毫犹豫，直接开启了威能武化。哈！他一声大喝，肌肉狰狞隆起，威能充盈双臂，想要正面拦下这道攻击。砰！鬼虎的身影顿时爆射而出，击击撕击击，坚韧的鞋底在擂台地面上摩擦，划出一条灰黑的轨迹。场馆里响彻着锐长的噪鸣声，是如此的突兀刺耳。终于在10米开外，冲击力逐渐消散，他的身体终于停下了向后的趋势。鬼虎撤下了防御，紧绷抱起的肌肉也在渐渐放松，逐步松弛平缓。大屏的镜头聚焦在了他的双手，这对挡下鞭腿的粗壮手臂，此时正在不受控制，微微的颤抖着。场馆里无声一片，观众们面面相觑，眼睛里满是不可思议。选手席的猎人们反应更是热烈，他们瞪大了眼睛，猛握双拳，有的甚至一拍扶手蹦了起来，神态完全没有了刚才的高冷淡然，表情里充满了惊愕。被他骗了，又是一个小怪物。卷发女猎人看着手中扯下来的发丝，撇起嘴巴，恨恨地嘟囔道。刚才跟凌霄搭话的男猎人更是双手捂着脸，悠悠地叹道：壮熊排名是怎么比那小子高的？卧槽！卧槽！哈哈！凌霄啊，不对，灰烬小哥原来这么强吗？被人念叨的高亮熊趴在地上，任由旁边的医护人员上要绑绷带。他高翘着脑袋，睁大了铜铃般的眼睛，满脸亢奋地盯着擂台。那洪亮高昂的嗓音中气十足，瞬间传遍了整个房间，完全不似一个刚被人打趴的伤者。也多亏了他的怪叫声，场馆里的寂静被打破，观众席上也开始热闹起来了。这 TM 的是大3的，哎呦我去，刚才那腿太快了，我眼睛根本没反应过来。好家伙，该不会是新的冰公主吧？那倒不至于，不过确实比壮熊强多了。鬼虎揉搓着双臂，直视对手，眼神无比凝重，神情完全不似刚才的风轻云淡。我说错了，你比壮熊强的不止一星半点。凌霄轻轻笑了笑，没有虚伪否认。我接下来会认真起来，把你当成真正的对手。猎人压低身子，无形的气势开始攀升，灰色的纱罩爬上了瞳孔。砰！犹如猛虎发现了猎物，他冲了上来，带着狂暴血腥的压迫感。凌霄不甘示弱，正面迎上，是要直面虎兽威势。拳风可怖，劲比大炮，密若散弹，腿击强猛，速如极光，势若惊雷。两人激战在一起，没有人想要暂避锋芒，是要狭路相逢，正面击溃对手。砰！随着两人的一记铁拳相撞，鬼虎后退了2步，嘴角抽搐地看着凌霄：你的威能密度到底多大？为什么力量增幅这么高？之前凌霄的肉体力量要略弱于他，现在两人使用上了威能武化，情况却颠倒过来，他的力量反被压制住了。凌霄带着谦虚的笑容，伸出手指比划了一下，还好，也就比别人高上一点。猎人满是狐疑地看了他一眼，随后重重地叹了口气：算了，你的实力在地级猎人中也算是偏强的了，不过想要赢我还不太够。灰色的能量一出，包裹四肢，犹如一层纱罩，薄如蝉翼，一触即破。但没有人会小瞧这层薄纸，因为它代表着能量的缠绕，是威能掌握程度的证明。在它出现的一瞬间，场馆的氛围顿时火热了起来。赶紧把探查眼镜戴好，鬼虎使用威能缠绕了。卧槽，他完全认真起来了。这学生这妖牛吗？普通猎人可没法让鬼虎使出全力，地级猎人里能使用缠绕的有多少？估计就2-3成吧。我将用尽全力击溃你。砰！地面爆起气浪，鬼虎的身体化作虚影，瞬间抵达了凌霄的侧面，包裹着灰纱的鞭腿犹如森利巨斧，直劈对手的胸腹。凌霄眼神一凝，完全不敢忽视这道攻击。他侧步移位，躲开了腿击最大出力点，随后肩肘运力接下了鞭腿的余力。哒哒，澎湃的巨力带着凌霄退后了2步，艰难地稳住重心。鬼虎收回右腿，没有继续追击，淡淡地问道：怎么样，还想打下去吗？被附着威能的攻击打中，可不好受吧？哈哈，确实有够痛的。捏着又痛又麻的肩膀，凌霄终于体会到了被威能缠绕击中的美妙感觉，不似肉体相触，反而像被一条钢柱扫中，坚硬无比，并且伴随着爆炸般的冲击感，就好像有榴弹贴着他肩膀引爆一样，巨大的冲击力把他的肩膀都震麻了。想到当初白闪竟然用肉体去对抗他的灰烬模式，凌霄对他顿时肃然起敬，那是真的能忍啊。看到凌霄这么诚实，鬼虎点了点头，指了指擂台外面，既然明白了，那就投降下去，这玩意的力道可不好控制。凌霄明白他的顾虑，这技能威力太大，一不小心就人打坏掉了，除非对方也使用威能缠绕。鬼虎表情怔住了，
嘴巴缓缓张大，见鬼般的瞪大着眼睛。噗！选手席里，留着板寸头的男猎人刚灌口冰水，瞥了眼比赛，顿时吓得喷了出来，很狼狈，但没有人在意他的失态。四周静悄悄的，猎人们呆若木鸡，满脸震惊地盯着擂台，甚至连吵闹的观众们也逐渐安静。他们收敛起呼吸，眼球张大，没有了说话的心思，如同刚才的场景重现。深灰色的能量流出，逐步爬升，缠上四肢，形成了一层轻薄的焰纱。凌霄缓缓睁开了眼睛，熊，暗炎掠起，在瞳孔中熊熊燃烧，世界变慢了下来。现在条件对等，可以开始下个回合了吗？话音刚落，房间里顿时炸开了锅。第53章，超频的鬼虎冰公主出现。威能缠绕，那个学生也会用威能缠绕？怎么可能？他不是才大3吗？不是刚接触威能武化吗？冰公主不也会吗？为什么你们反应这么大？那不一样，我听说白雪的出身可不一般，难不成这小子是个大天才？场外热火朝天的议论声并没有进入鬼虎的耳朵里，他凝视着凌霄手上的能量，面色有些恍惚，似乎无法相信一般。你学习威能武化多久了？10来天吧？是吗？猎人的脸上泛起苦涩，随后便释然地笑了出来。你以后可能会成为不得了的强者。多谢。凌霄没有假惺惺的否认，而是坦率地接下了对方的夸赞。那来吧，酣畅淋漓地打一场。鬼虎心里明白，现在应该是两人差距最小的时候了，以后等对方成长起来，他连成为对手的资格都没有。不，哪怕是现在，他估计也完全不是对手了。凌霄的能量密度远高于他，使用充盈时，力量增幅到已经能压制他了。现在使用威能缠绕，两人的差距会被进一步拉大，为此必须提升自己的强度。呵，鬼虎弓起身子，体内的能量源源不断的流出，附着于体表，最大限度的压缩着威能缠绕的密度。他不再斤斤计较的节省威能，全额掏出，只求将力量增幅到最强的程度。凌霄表情平静，默默的等待着对方状态攀升。当能量的流动逐渐平缓，鬼虎抬起了眼睛，没有交流，两人默契的消失在了原地，全力攻向对面。轰！拳臂相交，却响起了金属般的撞击感，气体压缩迸出，在空中形成爆炸般的冲击波。鬼虎的状态无法维持多久，时间紧迫，两人没有任何话语，只是竭尽全力的发起了攻势。凌霄只在四肢上缠绕了点威能，没有开启灰烬模式。但哪怕是这样，压缩极限的鬼虎在力量上也只是和他相当罢了。25点的体质太超模了，能量密度简直无法相提并论。鬼虎的体质是13点，其实已经远超一般学生，接近庄剑宇这个属性怪物了。不过相比起凌霄，差距还是太大了。轰轰轰！两人激战在一起，拳脚没有丝毫停顿，骇人的冲击波不断击出，震荡空气，响彻整个场馆。无论是选手席的猎人们，还是场馆的观众们，此时都屏气凝神，目不转睛地看着场上的战斗。这是一场精彩异常的对决。超频发挥的鬼虎在短时间内实力已经接近了序列4的第一梯队，虽然只要拖延片刻，猎人的战力就会大大跌落，但凌霄完全没有暂避锋芒的想法，他迎墙而上，与对方打得旗鼓相当，没有纠缠，没有退避，只有不断的正面对抗。这是力量记忆的极端对决，是必然决出胜者的单行通道。狂猛的对轰持续了几分钟，鬼虎身上的能量逐渐稀薄，威能缠绕的强度越来越小，已经无法支撑对凌霄的正面对抗了。砰！伴随着凌霄的一记直拳，鬼虎身上的能量纱罩直接破碎消散，他本人也被恐怖的巨力击垮，狠狠地摔在地上。哈哈！躺在地上，猎人喘着粗气，目无焦距地望着天顶，脸上充满了畅快。凌霄站在他身边，没有催促，只是面带轻笑地看着他。我说了。坦然的话语落下，女主持的声音直接响起：比赛的胜者是灰烬选手。哦！在震耳欲聋的欢呼声中，鬼虎接过凌霄伸来的右手，踉跄地爬起身子。你小子，刚才有用全力吗？凌霄脸上带着狡黠的笑容，没有正面回答，但鬼虎却瞬间明白他的意思。操！你他妈是人！猎人一声笑骂，摆了摆手，走下了擂台。灰烬选手，您是选择守擂，还是结束挑战？守擂。除了单价高，凌霄发现了序列4擂台的另一个好处，那就是经验值的飞涨。鬼虎的肉体力量略弱于白闪，但综合战力却在他之上。毕竟对方战斗经验丰富，威能武化使用的出神入化，甚至还掌握了威能缠绕。而大3学生武化课才开多久，能熟练使用充盈已经算天才了，离缠绕还远着呢。凌霄不算，他是开挂的。
比赛继续进行着，擂台上的凌霄已经面临着第3个对手，但他的体力仍然充沛，战斗力未见衰减。这一点，选手席的猎人们也发现了。现在的年轻人身体这么逆天的吗？卷发女猎人啃了口巧克力，表情茫然地发问道：“不要把他当成范例。”板寸头的男猎人撇了撇嘴，无语地叹了口气：“那个臭小子简直就是怪物，没准我们待会也会被他收拾了。”此话一出，顿时取得其他猎人一阵赞同。对，灰烬是真的离谱，大4生也没几个这么猛吧？哎呦，先上的先丢人，下轮谁打算上？被学生守擂成功，不是更丢老脸？今天2号房间没有第1批队的，难受啊！不，第1批队的来了。卷发女猎人摇了摇头，语气悠悠地说道：“只不过她也是大3学生。”听到这话，猎人们顿时一怔，齐齐地看向了门口。一名黑发及腰的少女走了进来，她的肌肤如雪般白皙，脸庞很小，乌黑的刘海遮到了眉梢，漂亮的五官端正秀美，仿佛名家雕琢的人偶，精美细腻，恰到好处。代号白雪，也被猎人们称作冰公主。序列4里真正的第1批队强手。哒，女孩走进房间，目不斜视。她的气质清冷高丽，脸上缺乏表情，犹如独自绽放的高岭之花，亦如凛冬飘扬的动人冰雪。猎人们噤声闭口，收敛情绪。不知道是不是错觉，总感觉冰公主出现后，室温似乎下降几度。没有与任何人交流，白雪独自在角落位置坐下。她抬起头，静静地看着赛场，黑宝石般的眼眸清澈瞪净，无声倒映着2道激战的人影。就在这时，擂台上那个同龄男生的手臂燃起了焰杀。白雪眨了眨眼睛，无表情的脸上罕见地浮出了一丝讶异。第54章，白雪登场，随手挡下猎人老哥的攻击，瞥了眼对方的数值：力量16，敏捷15，体质12，精神11。凌霄眼帘微垂，默不作声。战士们的体质、精神双属性普遍强于学生，这是打擂台的2天里他发现的某种现象。虽然长年累月的能量吸收、威能控制确实能提升这2个属性，但是幅度并不高，远比不上力量属性提升的快。在学生当中，8点体质算正常水平，低于8点基本都是差生，比如以前的凌霄。而达到9点体质的，都是班级里非常优秀的学生，比如阿晨、方文之类的。至于10点体质，凌霄只在年段前列的几位中看过，如刘玉倩、武志行、高亮雄。当然也有一些超乎常人的怪物，比如庄剑宇、白闪，他们的体质分别是14、12。这些30岁左右还处于序列4的战士，以前是优等生吗？凌霄觉得应该不是，他们在学校估计也只是普通水平的学生，毕业考上军队，实力提升后再考猎人协会。可就是这些普通水准的战士，他们的体质、精神双属性全都达到了至少11点以上，这就有些奇怪了。越后面属性提升的难度越大，单靠日常的威能提炼，真能有这么大的涨幅吗？尤其是精神属性更加不好提升，哪怕是白闪，精神属性也只有9点，跟刘玉倩差不多。凌霄估计他每天要在威能吸收上花费很长时间，像以前凌霄的10点精神属性，基本上已经算非常顶尖的了。大学2年多里，他并没有感觉到自己的精神强度有明显提升，至少没达到点数升高的幅度。至于庄剑宇的16点精神，那简直是断层式的高度，凌霄根本无法理解，要不然为啥叫他数值怪物？大家都是学生，凭啥你这么挂逼？他又没有系统。唰，附着威能的鞭腿袭来，凌霄抬起缠绕着燕莎的手臂，正面接下。轰！冲击波震荡，狂乱的空气浮起了凌霄的前发，也让他暂时收起了脑海中的猜想。尽快结束吧。这位猎人虽然略弱于鬼虎，但也是掌握了威能缠绕的好手，在掏空能量的情况下，还是能跟凌霄打上2分钟的。当然，现在也到极限了。砰！随着凌霄的一记直踹，猎人手上的威能杀罩直接破碎。庞大的巨力以及爆炸般的冲击波，让他整个身体直接飞了出去，掉到了擂台外面。恭喜灰烬选手获得胜利，让我们为他高呼！哦，灰烬，灰烬，灰烬！在铺天盖地的欢呼与口哨声中，凌霄一如既往地选择了守擂。他呆站在原地，默默地计算着奖金额度，安静等待着自己的下一个对手。没一块，凌霄发现有些不对劲了。场馆里，观众的声浪在慢慢降低，甚至逐渐安静了下来。他们的视线全都集中在选手席，嘴巴张大，满脸惊喜，看起来情绪相当的激动。凌霄转过头看向对面，一名黑发飘飘的少女走上了擂台。她穿着军武制式的白衣黑裤，人偶般精致的小脸上没有表情，只是直直地盯着凌霄，默不作声。一身军武校服的女生，再结合观众们那剧烈的情绪波动，哪怕主持人还没介绍，
凌霄也知道对方是何方神圣了。让我们欢迎下一个挑战者，白雪选手。哦，白雪，白雪，白雪！场馆的寂静被引爆，热烈的呼声都要把屋顶掀翻了，足以了解到对方在观众里的恐怖人气。凌霄甚至还听到了许多撕心裂肺的怪吼声。白雪，冰公主，我的女神，今天依然是最美的。序列4最强梯队的选手来了，好想当白雪小姐的狗。冰公主，快来让姐姐亲亲。妈妈，白雪为什么是神？在谈论这个问题之前，我想先说说其他猎人相较于白雪究竟差在了哪里。妈的，一群神经病！凌霄揉了揉耳朵，嘴角抽搐，感觉自己要受到精神污染了。一时间，他真分不清这群观众到底是慕强还是单纯的好色，也许两者都有吧。主持人已经退下，看着对面的三无少女，凌霄竟有些不知道该说啥了。打声招呼，可人家貌似不是什么爱聊天的类型，要不直接开打算了。我上了。凌霄试探性地问道。白雪微微颔首，表情没有丝毫变化。行，那就打吧。凌霄弓起身子，体能威能汹涌充盈，直接开启了猎人模式。他不清楚第二名的数值，但可以肯定的是，对方比白闪要强上很多。论实力，鬼虎也不及对面，毕竟他才是序列4的第一梯队，这不是可以小瞧的对手。想到这，凌霄眼帘微闭，当眼睛再度张开时，暗炎已燃烧于瞳孔。咻！凌霄化作一道虚影，爆射而出，没有丝毫怜香惜玉，数吨重的拳锋瞄准了对面的俏脸。砰！理算当然的，这记攻击没有起到任何效果。一只娇小白嫩的手掌挡下了凌霄的攻击，他的力量犹如石沉大海，没有掀起一丝波澜。纤细微凉的五指扣住了他的拳头，犹如一副钢铁枷锁，深陷其中就无法自拔。力量19，敏捷19，体质14，精神16，搏击术 LV2， 步法 LV2， 威能 LV1。这女人绝对是跟庄剑宇一个等级的。没有丝毫犹豫，深灰色的焰杀一出，直接缠上了凌霄的四肢。轰！对方的手掌与凌霄体表的威能直接接触，炸开了强烈的冲击波。他的五指微张，凌霄得以脱手逃出。退后了10几米，凌霄死死地盯着对手，神态惊险凝重。异能冰雪，对方是异能使，这点凌霄早就知道了，但他能成为序列4最强的几人，绝对不是因为异能，而是他本身的实力。白雪好奇地看着凌霄的手臂，那层附着的威能焰杀。他唇瓣微张，清澈空灵的嗓音响起：“你真的是大3学生吗？”第55章太阳坠落了。这个冰山美人竟然说话了。凌霄愣了一下，有些无法理解他的问题。是的，大屏上不是显示着我的资料吗？为什么你已经学会缠绕了？白雪歪了歪脑袋，表情中带着些许疑惑。原来是好奇这个啊。凌霄抬起手臂，有些无奈地反问道：“你应该也会吧？学得稍快点不是很正常吗？”他可是亲眼看到了对方的威能 LV1， 可不会被糊弄到哦。不一样。白雪轻轻地摇了摇头，没有过多解释。他闭上了眼睛，深吸了口气，无形的气势开始逐步攀升。凌霄明白，那是对方开始调用威能了。等他眸眼再次张开，身影已经消失不见了。凌霄猛然回头，借助着子弹时间的动态视力，勉强捕捉到了对方的攻击。那是一道化作光流的手刀，瞄准的目标是他的胸口。当！柔嫩的玉手劈到了凌霄举起的小臂，如同钢铁被巨力撞击，擂台上响起了沉重的闷响。冲击波爆发，但没有让白雪有一丝后退。他的长腿犹如一条长鞭，灵巧地拍击在敌人的肩膀。看似轻盈，但里面蕴含的力量却堪称恐怖。当！凌霄感觉自己遭受到了卡车的撞击，狂暴的力量经过了威能焰杀的削弱，依然让他丧失掉重心，双腿离地，低空掠起。但没等他落地，对面已经站着一道倩影。他对着飞来的凌霄又是一击简单的直拳。凌霄可不敢抱有任何小觑之心，他急忙架起双臂，用缠绕的威能接下这一拳。轰！冲击波爆起，凌霄再次不由自主地飞了起来。但像上次那样，白雪已经守在了落点，不想给他任何调整的机会。当！此时的凌霄犹如一颗无法落地的羽球，飘荡在空中，相当的郁闷难受。凭借着子弹时间，他能勉强用威能杀罩挡下对方的攻击，至少让对方无法直接打中他的肉体，但无法接触地面，他连反击都难以做到。10几次的空中攻防过后，白雪的攻击突然停了下来，终于站在了擂台。凌霄内心不禁泪流满面。大地母亲，我现在才明白了您的好，重力万岁！不过对面为啥停下来了？凌霄看着站在对面的白雪，内心有些疑惑。不过在看到对方微微颤抖的双手时，凌霄顿时乐了。同学，手麻了吧？敢用肉体打在缠绕的威能上，不说痛不痛吧，
那个冲击波肯定能把人震麻。虽然能忍耐，但肯定不太好受。凌霄觉得对方可以向白闪多多学习，忍耐力还不够优秀。似乎是察觉了凌霄眼中的笑意，白雪的嘴角撇了下来。第一次，凌霄在这个高岭之花身上感受到了负面情绪。他伸出双手，灰色的能量流出，蔓延，最后包裹住整只手臂，犹如一条丝质的轻薄手套。白雪捏了捏拳头，冷冷地看向凌霄，黑瞳中闪着幽幽的光芒。他好像生气了。凌霄的嘴角泛起了苦涩，他可不想体会女人发火时的力量，尤其是这女的能轻松撕碎一头大象。但事情已无法挽回，少女的身影从视野里消失了。等凌霄再次捕捉到对方时，两人已近在咫尺，他的鼻息里还能嗅到寒冬雪梅般的幽香。凌霄瞳孔紧缩，死死地盯着对手攻下的身子，一道缠着丝质薄纱的右拳自下而上，狠狠地轰向凌霄的肚子。摧枯拉朽！凌霄尝试用双手挡在拳头的路径，但没有起到效果。恐怖的力量压着他的双臂，在他的腹部引爆开来。砰！就好像身下装有火箭推进器一般，凌霄的身子飞了起来，犹如一个逆飞的流星，以极快的速度冲上天顶，爆射向擂台房间的天花板。轰！伴随着强烈的撞击声，天顶好像遭受了榴弹的轰击，在巨大的冲击波微微颤抖，破碎的砖石水泥颗颗坠落，犹如尘沙豪雨从天顶零落而下。不管是场外的观众，亦或是选手席的猎人们，此时他们都情不自禁地站了起来，目瞪口呆地盯着上方的天花板。在那遭受轰击的区域，浓厚的尘烟弥漫，别说凌霄的身影了，连屋顶的窗口都看不清楚。这也太离谱了吧！已经回到了选手席，全身包裹着绷带的高亮雄仰视着天顶，摸了摸自己光洁的脑门，感觉一片茫然。卷发女猎人挥了挥手，将飘洒到附近的灰尘撇开，有些不确定地说道：“那小子该不会被镶进墙里了吧？”灰烬小子身子好，也掌握了威能缠绕，虽然不至于受重伤。板寸头猎人手撑着眉头，淡淡的说道：“但也差不多丧失战斗力了。冰公主这拳太霸道了。”而这时，呆若木鸡的观众们也逐渐缓过神来，场馆里响起了一片又一片的怪叫声。卧槽，这真的不是导弹吗？刚才上面好像震了一下。灰烬小哥不会扑街了吧？白雪的小拳拳也太恐怖了，是不是卡墙里了？冰公主刚才好像发火了，好羡慕，宁愿挨这拳的人是我。你挨这拳早成肉末了。白雪往外走了几十米，躲过了直落的碎石，没有去确认天顶的对手，他不觉得对方还有留有战斗的余力。除了异能外，刚才那一拳是他的全力出手，对方应该将所有威能都用来保护身体了，哪怕意识还清醒，体内也没有残余的能量了。接下来只要等待工作人员将其救下。主持人宣布。等等！白雪突然扬起了脑袋，细眉紧蹙，死死地盯着天顶那个晨雾缭绕的窗口。一股莫名的气势在攀升，强烈的能量波动正在压缩、收敛、凝聚，随后轰然爆开。轰！巨大的冲击波爆发，天顶的烟尘被瞬间冲散击碎，消失在空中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团深灰色的威能火焰，它空中熊熊燃烧，带着难以言喻的压迫感。那是什么？场馆里的所有人的内心都浮出了这个疑问，他们张合着嘴巴，满脸震撼地仰视着天上的太阳。白雪眼神微正，随后突然一凛，优秀的战斗只敢在疯狂地发出告警，他已经被强大的对手锁定了。轰！恐怖的爆炸声再次响起，冲击波犹如实质，汹涌激荡，迸射出了数百米的气状圆环，火球化为流光，直射擂台。深灰的太阳坠落了。第56章灰烬模式。凌霄的全力以赴，灰焰从天而降，化为一条流星，爆射向擂台的少女。白雪眼睛一凝，快步退后，躲过了这波爆发攻势。也因为她的躲闪，擂台的地板成为了直击目标。灰色的流星坠落了。轰！剧烈的爆炸声响起，以擂台为中心，巨大的冲击波呈环状迸射而出，带着强大的风压涌向了观众席。场馆里好像刮起了一阵短暂的大风，从正面呼啸而来，它刮起了观众的帽子，撩起了众人的刘海前发。这群围观群众们很明显没想到自己会遭受波及，观众席上顿时响起了片片惊呼：哇哇！我的帽子被吹飞了，这是炸弹爆炸了吗？哈哈，你的发型成鸡窝了，这尼玛也太夸张了吧！我真的不是在看特效电影。擂台上状况惨烈，一片狼藉，遭受直击的擂台地板直接被炸出了一个大洞，以它为中心，层层皲裂，向外辐射蔓延了10几米。但没人在意擂台的损伤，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窗口的中央，目不转睛地凝视着那个造成这个场面的罪魁祸首。一团深灰色的火球屹立于擂台之上，熊熊燃烧，带着难以言喻的压迫感。
让人提心吊胆，惶惶不安。光是看着他，就有许多观众汗毛耸立，直咽口水。然而，比起外行的一般观众，选手席上的猎人们更能理解这团火焰代表着什么。他们嘴巴大大张起，感觉都能塞进一颗鸡蛋了。这全都是威能！开什么玩笑！卷发的女猎人手抓着头发，表情里充满了难以置信。现在就有这种威能储备，等以后修炼了真正的威能提炼法，那小子会增幅到什么程度？板寸头的男猎人拍了拍大脸，眼神呆滞地说道。听了他的话，在场的猎人们顿时反应来了，这小子可是学生，还没经过提炼法的增幅呢。一时间，他们像是群体牙疼了一样，面容扭曲，倒吸着空调冷气。基础越强，完整提炼法的增幅越是夸张，这也是军武大学只提供残缺功法的原因。搞不好，他们真的见识到了一个即将诞生的怪物。白雪呆呆地看着对面的威能焰团，眼睛睁大，小嘴微微张合。他有些无法理解，这种程度的威能储备为什么会出现在一个同龄人身上。不过他很快就收起了思绪，因为对方的情况开始发生变化了。灰焰开始膨胀收缩，犹如一颗跳动的心脏，散发着骇人心弦的能量波动。当收缩的频率达到极致，焰团猛然引爆，咻！一阵巨大的冲击波爆发，震散了零散飘荡的灰尘。深灰色的火球消失，取而代之的是一个身材高挑的人影。他穿着深灰色的高领修身外套，衣摆及膝，纹路鳞状破碎，燃着森厉的暗炎。修长的手掌上裹着一层手套，袖摆如护腕般延伸，带着火焰般的纹路。冒着火星的长筒战靴抬起，踩在了破碎的石坡上，啪嗒啪嗒。人影迈着步伐，一步接一步地走出深坑。碎石刚接触到鞋底，顿时被无形的能量碾成粉末。鞋子抬起，地面上燃着零星的灰焰。当对方走出了深坑，正式踏上了擂台，顶部的大屏上照显着他的脸部特写。那是一张年轻俊逸的面庞，他眼瞳中跳动着焰杀，白皙的脸颊上爬着些许深灰色的纹路，犹如火苗般的刺青，又如盘旋垂落的泪痕，仿佛灾难与战火中走出的神秘战士。凛然中夹杂着魔性，森严中透露着肃杀。是灰烬，是那位年纪轻轻的新人选手。在确认了凌霄的身影后，场馆里的气氛被瞬间引爆了。卧槽，太帅了，太酷了吧！这是什么？变身吗？为什么没有看其他猎人用过？可以了，老娘今天晚上的素材有着落了。妈耶，他好犯规，把老子裤衩都帅掉了。啊！看着他的脸，我心脏跳得好快。变身，灰烬形态启动。捏了捏拳头，凌霄面容严峻，一步一步，目光谨慎地走向对手。灰烬形态其实有点类似于鬼虎的超频模式，都是最大程度释放威能，将战斗力压缩提升到极致。只不过凌霄的灰烬形态做得更加彻底，浩瀚高密的威能储备让他的增幅更加夸张，战斗力更加的离谱。而且不同于他们那仅有几分钟的爆发，凌霄能整场都维持着灰烬模式，直到战斗结束。现在的凌霄并不忌惮白雪体魄的力量，不贸然进攻，主要是提防对面未曾展现过的异能。近了，少女的身影越来越近了。对方好像在发呆，眼睛直勾勾地盯着凌霄身上的战袍，身子没有任何防备的打算。见到对方如此松散，凌霄也开始观摩起了对方的漂亮脸蛋。不是欣赏美女，他只是在挑哪里好下手。虽然他并不记仇，但身为男女平等主义者，对方给他的那几拳，凌霄决定好好的还回去，让这个混蛋冰山美人也试试当羽毛球的滋味，把他塞进天花板，变成真正的高岭之花。范围已接近5米，凌霄感觉自己开始手痒难耐了。他弓起身子，准备给对方的漂亮脸蛋来记狠的。然后他就看到了白雪微微张合的粉唇。卧槽，牛逼！凌霄眼睛眯起，面无表情地揉了揉耳朵。灰烬模式原来会出现幻听吗？就在这时，白雪也从失神中走了出来。她双手握拳，威能纱罩缠上了四肢，认真严肃地凝望着对手，如临大敌，但并不畏惧。两人对视一眼，同时沉下了双眼。砰！地板破碎，两道年轻的身影瞬间消失在原地，直奔对手。轰！如同炸弹被引爆了，缠绕着威能的拳头在空中相撞，沉闷的轰鸣声响起，恐怖的冲击波喷涌激荡。但无论是凌霄还是白雪，皆没有退缩的打算，他们内心只想着全力击垮对手。赢的人只有一个，自己绝对不是那个败者。轰！轰！轰！拳腿化作狂风暴雨，接连相撞，整座场馆回荡着绵绵不绝的冲击波。场外的观众们也面如死灰，被一阵阵的飓风磨平了棱角。第57章，冰蓝涌起，虚假的胜利。燃着灰焰的拳风摧毁空气，直直地轰向对手。白雪侧手一挡，拍离权势轨迹，
随后长腿高竖，犹如断头台般劈向对手的肩膀。凌霄猛然一转身，缠绕着威能的下劈落向了地面。轰！擂台表面顿时被巨力引爆，碎石飞散，层层皲裂。这不是什么特殊情况，在这场超过了20分钟的激烈对战中，2号场馆的擂台已经变得坑坑洼洼，到处都是伤痕累累的疤痕。被2个怪物般的选手所波及，整座擂台已临近销毁，几乎找不到多少平坦地面。但没有人在乎这个擂台的好坏，无论是场外的观众，还是选手席的猎人们，他们的眼睛都紧盯着场上的2道人影。他们化为流光，奔跑在擂台的各个角落。双方一旦接触，场上立刻爆起阵阵恐怖的冲击波，地表就好像遭受了接连的轰炸。2头人形怪兽厮杀搏斗，无意间摧毁着沿途的无辜事物。胸口硬吃了对方一拳，凌霄喉咙发出一声闷响，但他没有退缩，抓住机会，对着对方的小脸来了一记猛烈的勾拳。白雪的侧脸涌起焰杀，及时挡下攻击，但强大的力量哪怕经过了削减，仍让他好生吃痛。白皙的脸上泛起红肿。第2名的威能武化使用的非常熟练，这是凌霄的亲身感受。他总能在最好的时机使用缠绕，将无法躲闪的攻击正面接下，随后又迅速地将能量收起，以减少威能消耗。非常聪明的做法。并不是所有人都有凌霄那恐怖的威能储备的。白雪能和凌霄激战这么久，就是因为这种高超的威能使用手法，不然以现在的威能消耗，他早该油尽灯枯，任由凌霄的铁拳蹂躏。不过现在也差不多了。轰！凌霄双手挡住对方的腿肌，身体被夸张的巨力击退，鞋底在地表摩擦了数十米，给擂台带来了一条长长的疤痕。揉了揉小臂，凌霄掂量了一下体内的能量，大概还剩下1半左右。自从体质升到了25点，他一次明确地感受到了威能的消耗。没办法，灰烬模式本身就很超频，而这次他又将消耗的功率提升到了极限。为了跨越巨大的力量鸿沟，凌霄必须疯狂地燃烧威能，以换取那夸张的作战能力。现在他的力量属性应该有21点，跟使用了威能缠绕的白雪相差不大。为什么他不使用异能？看着白雪手臂上那愈加稀薄的能量纱罩，凌霄的脑袋里一直回想着这个问题。这样下去，他肯定会输。这一点想必对方也很清楚，但凌霄一直没见到他有使用异能的打算，哪怕当成底牌也早该使用了。等能量耗尽，不就真的有能耐没处使，憋屈败北？不过身为对手，凌霄当然不会去提醒对方这些事，他只想把这个冰山美人狠狠打飞，把他塞进天花板里。凌霄再次加快了进攻频率，双方缠绕着威能的拳脚接连碰撞，轰轰轰，犹如高频率的打击乐。擂台上炸起了阵阵猛烈的冲击波，连绵不息，毫无停顿。而白雪的脸色也越加吃力，手上的威能逐渐透明。砰！最后随着凌霄的一记鞭腿，对手身上的威能纱罩完全消散了。接！捏着已经跃跃欲试的右拳，凌霄心里阵阵冷笑，准备用你的可爱下巴来迎接凌霄先生的升龙拳吧。钻到对方身前，凌霄双腿微蹲，腰躯弓起，右拳缩后，强击蓄势待发。然后他就看见了白雪的眼睛，那是一只近乎透明，如同宝石，泛着蔚蓝光芒的眼眸。战斗神经在疯狂地发出警告。凌霄身上汗毛根根竖起，全身都笼罩在毛骨悚然的氛围中。再往前，输的只会是他。砰！凌霄顿时爆射而出，远离了对方数十米距离。哈！站在破碎的石块上，凌霄喘着粗气，心脏在高速跳动，额头上冒着出豆大的冷汗。世界好像变得不一样了。身处灰烬模式的凌霄，眼睛能清晰地看到空气中飘散的威能粒子，它们五颜六色，无序飘荡，自由零散。它们没有主人，是中立的能量，除非用身体将其吸收转化，谁都无法驱使这些威能。可现在一切都变了，这些光粒停下了移动，静止在空中。以那个少女为中心，这些威能颗粒失去了原本的颜色，被染上了蓝白，犹如细微至极的雪花，晶莹透亮。它们沿着某种轨迹移动，环绕于白雪身周，犹如最忠实的仆人，任他驱使，并且对着凌霄充满了敌意。天顶之上，一道蓝白色威能光柱从云端坠落，它们没有被吸入体内，直接溢散于空气，雪花般的威能光粒充盈着整个擂台。场馆提供的探测眼镜虽然能看到缠绕的威能，但似乎无法察觉这些能量光粒。观众们看着躲到远处如临大敌的凌霄，脸上浮出了一丝疑惑。随后他们打了一个寒战，瞥了眼空调，暗骂谁把冷气调低了。选手席上，几位较强的猎人死死地盯着擂台，表情很是慌乱。冰公主好像冲动了，这里可不是序列3的房间。板寸头的男猎人捏爆了手中的水杯，语气非常沉重。卷发女猎人揉了揉眼眶，有些无奈地叹道：
看来灰烬小子真把他逼急了。咋了？发生了什么事情了？看着周围大佬们凝重的脸色，高亮雄摸着自己那光洁的脑门，一脸懵逼，感觉自己好像包围了。看着无处不在的蓝白光粒，凌霄悄悄地咽了道口水，到处都充斥着危险的预感。这些能量光粒就好像蓄势待发的士兵，只等冰公主一声令下，就是将凌霄斩于台上。他们会怎么发动攻击？冰枪、暴风雪，亦或是直接低温冻结？凌霄一无所知，他没见过异能使的战斗，他仅能做的就是用体内的威能裹住身体，不放过任何一片肌肤。而此时，白雪慢慢抬起了右手，这位冰霜美少女此时正轻咬着粉唇，有些生气地瞪视着凌霄。空气中的威能粒子在微微颤抖，似乎马上就要发生异变。凌霄严阵以待地等了一会，却不见情况的变化。咋回事？凌霄看向白雪，却发现此时她正表情十分的挣扎，就好像玩游戏被人虐了，在犹豫要不要开挂干回去一样。她可能不知道，其实是对方先开的。纠结了半分钟，白雪嘴唇撇起，放下了胳膊，恨恨地跺了下脚。砰！擂台的砖石顿时炸裂破碎，为这片残破的场地再添风采。我说了，让我们恭喜灰烬选手获得胜利。哦，灰烬！观众们不懂发生了什么，他们只知道自己看了一场华丽刺激的比赛，并且序列4又多了名第一批队的选手，他的称号叫做灰烬，拥有着货真价实的强大。在观众的欢呼声中，凌霄有些迷惘地取得了胜利，总感觉怅然若失。第58章，冰雪美少女，星星的祝福。又是狂斗道场那间熟悉的办公室，又是那个熟悉的大背头黑衣人。时隔一天，没想到我们又见面了。大背头工作人员将泡好的茶水放到凌霄桌前，面带笑意地说道：凌霄先生以及这位凌雪小姐。凌霄也完全没想到自己会被再请过来喝茶，虽然这次有了个伴。瞥了眼旁边这位泰然自若的少女，凌霄顿时有些恨铁不成钢，人家明显就是鸿门宴，居心叵测，你咋还开心地品上茶了？不行，凌霄决定自救，捏起桌上的茶杯抿上一口。凌霄手指轻敲桌面，脸色犹豫，一副不知道当讲不当讲的样子。哎，没想到道馆的擂台质量不太好呀，老哥是不是施工的时候偷工减料，被人挪用了公款？狂斗道场的擂台都是严格按照各序列的力量标准搭建的。大背头老哥擦了擦额头的汗水，颇有些无奈地说道：2号擂台会损毁到无法进行比赛，可能是跟您2位的实力太超规格有关，你可不要随便乱说哦。凌霄急忙举起双手，努力地辩解道：我可是标准的序列4水平，你不能再给我升级了。序列4都打得这么艰难，到了序列3他不是玩球吗？那还怎么进行挣钱大业？其实您的实力到序列3也不算太弱，不过请放心，今天不是要给您提升序列的。不是要升序列，那要干嘛？不会是想要他赔偿2号房的损失吧？凌霄顿时瞳孔巨震，突然感觉整个人都不好起来了。只有这种事绝对不要啊！看到凌霄面容死灰的脸色，大背头老哥似乎猜到他在想什么了，也不是要商谈赔偿，他给凌霄续上茶水，轻笑地说道：您请放心，狂斗道馆家大业大，比赛的合理损耗当然由我们自行承担。这次商谈的主要对象其实是您，凌雪小姐。黑衣人看着凌雪，一副您让我们很难做的表情。什么嘛，原来自己只是被殃及池鱼了。凌霄顿时情绪舒缓，美滋滋地眯起了茶水。他还顺便侧过身子，看着隔壁的冰山少女，准备好好欣赏对方的表演。凌雪捧着茶杯，表情如常，面不改色。凌雪小姐，序列4的房间是不允许使用异能的，也没有针对观众的防护措施。大背头工作人员语气有些小心翼翼，似乎在斟酌着言辞。还请您多多的控制一下，这不仅是擂台规则，也是为了大家的安全着想。凌雪微微摇头，唇齿微张，清澈空灵的嗓音响起：我没使用异能，可是您好像有准备。我没用异能，这个我们的探测机器显示我没用。没用。好的，您没有使用异能。大背头老哥已经满头大汗，他拿着一条手帕擦拭着汗水，看起来好生狼狈。而凌霄已经用惊若天人的眼神看着这位同学了，不愧是年段第2，不仅是实力强横，在不要脸方面也远超常人。凌霄愿称她为实力、美貌与脸皮厚度并存的冰雪美少女，值得所有学生学习。那就当作是我们主办方的诚切恳求，请凌雪小姐以后千万不要在序列4擂台使用异能。黑衣人看了看凌雪，又转头看向了凌霄，苦笑地说道：也请2位稍微收敛一下力量，下次请不要再把场馆拆了。序列4的第一批队实际上就相当于序列3的一般选手，2位如果有兴趣，可以去那边找点好对手。大背头老哥的话里充满了各种明示暗示。
但很可惜，在场的2位都有意无意地将他的苦口婆心忽略掉了。白雪不知道，但在凌霄看来，现在的他去序列3是纯粹找虐的，可能比高亮雄在序列4好一点，但也改变不了弱鸡的事实。真要去也可以，但得在每天赚够钱回校前的最后一场去，不然的话，他估计打完一场就得濒临扑街，从哪来滚回哪去。在2人离开的时候，林雪突然给了凌霄一个眼神暗示，似乎有事要跟他谈谈，这让凌霄不禁有些好奇了起来。能再变一下那个形态吗？林雪直直地盯着凌霄，语调平静地问道。你想干什么？凌霄有些好奇对方的目的。学习。学习？这个其实就是威能缠绕，跟你们使用的没什么区。学习怎么弄得这么酷？凌霄的眼睛变成死鱼眼了。站在原地开着灰烬模式的凌霄，双手横向平举呈十字形，两眼无神地目视前方，面无表情。而他身上一双柔嫩白皙的小手正对着凌霄上下其手，捏捏衣袖，拽拽衣摆，有时2只大眼睛还会凑到凌霄身前，仔细打量着他脸上的厌世纹身，时不时还能听到少女的小声嘀咕：卧槽，好看好看，这个纹理我记一下，该怎么修改成雪花图案，以后做成女士礼服的款式好像不错。凌霄觉得这位女生的性格其实跟她的形象气质相差很大，说好的高岭之花，冷酷3无的冰山美少女呢？那群猎人跟观众都被骗了。不行，凌霄决定为他们讨回公道。你看起来蛮活泼的，为什么赛场上一副不爱说话的样子？听了凌霄的问题，林雪眨了眨眼睛，很认真地对凌霄解释道：妈妈说我画少的时候显得很优雅，很有魅力，很符合冰雪少女的气质。我喜欢雪，冰雪少女真的很酷。凌霄抿了抿嘴，表情欲言又止。你妈妈说的对。对了，林雪，可以问你一个有些冒昧问题吗？之所以放弃抵抗，在这里任他屈辱蹂躏，凌霄也是抱有目的。你问，你是怎么觉醒异能的？这个问题已经藏在凌霄心里好久了，如果不是这2天混在狂斗道场，他可能会去武器馆碰碰运气，看能不能逮住某只剑仙。异能？林雪手指抵着下巴，细眉轻皱，似乎在仔细回想。当时我想看下雪，然后就觉醒了异能。啊？没办法，少女对凌霄点了点头，语气沉重地说道：南方人没见过雪，好羡慕。那确实挺羡慕的，凌霄也没见过。而且异能觉醒能获得星星的祝福。林雪竖起2根食指放在了头顶，略显神秘地说道：精神强度会超级上涨哦。第59章五花班正式开始。领着5万块奖金，凌霄今天先行回校了。白闪那货消息也不回，电话也不接，凌霄估计他是乐晕在擂台房间里了。在回去的路上，他一直在回想着林雪说的那段话，只是想看雪，异能就觉醒了。因为理由太简单了，反而让人不知道该如何分析。如果他也能觉醒异能，那他想要的是什么呢？钱？啪！凌霄狠狠地给了自己一巴掌，心里怒斥自己要长点志气。不过班导吴清华似乎也跟他说话，想要赢过前2名，他必须明确内心的渴望。他内心渴望的到底是什么？不是不知道，而是太多了。人的欲求是无限的。现在他还想去食堂吃炸鸡，总不能蹬一下就觉醒异能，成为远近闻名的炸鸡侠吧？操，白雪好像就是这样蹬一下觉醒异能的。难道凌霄先生以后真的要化身为炸鸡哥哥，每周双休到 MFC 打工，给购买了儿童套餐的孩子们表演空手变炸鸡？一想到这样的未来，凌霄顿时陷入了前所未有的混乱当中。叮咚！好在这时通讯软件的消息音响起，凌霄得从震撼人心的幻想中走出。打开是班导吴清华的消息。对了，上次班级对抗赛你表现得很好，我把战利品分你一点。厉静茹猫儿女仆装鸭子做45度吐舌仰望点 JPG。虽然这张图卖出去能值100万，但为了你的生命安全，我建议你不要传播。凌霄怔怔地看着手机里的写真图片，整个人都在风中凌乱了。周一早上，吴清华把大家提前聚集了起来。今天开始5花班人员选拔。他的身侧摆放着一张小桌子，桌子上是一颗架起的水晶球，就是上次凌霄见到的那颗。这颗水晶球中储存着少许威能，出自于某位 A 级猎人。吴清华手抚水晶球，语气郑重地说道：而他就是5花班的老师。吴清华话音一落，班级里顿时炸开了锅。A 级猎人，我操，这不是超级大人物吗？这种大佬来给我们教课？是给5花班教课，不是给你的。听说校长还有我们大3的教导主任也曾经是 A 级猎人。什么？校长那秃头老爷子这妖牛逼？也不怪 C 班学生们咋咋呼呼的，所谓 A 级猎人已经是响当当的大人物了。那种怪物级别的异兽讨伐、隐士秘境探索之类重大任务，许多都是由他们在完成。
在这之上，也就剩下蓝星的百席议员，是论外级别的存在。学校能找到 A 级猎人上课，可以说是非常看重武化班的进度了。好了，肃静！吴清华拍了拍手，继续说道：“抓紧时间开始考核，考核内容就由首席上来示范一下。”在几十个好奇宝宝的眼神攻势下，凌霄无奈地站起身子，走上台去。大家仔细看好，操作方式就是用精神力将沉淀的威能拽起来。吴清华说完，让开身子。凌霄右手轻触水晶球，像控制着自己的威能一般，将其往上一拉。能量光点开始躁动，它们泛着青色的光芒，漂浮旋转，沿着特定的轨迹，在水晶球内部形成微型的龙卷。这就是考核成功的标准。吴清华扶了扶眼镜，对着 C 班学生说道：“接下来按照班级排名，请诸位依次上台。”凌霄回到位置，默默看着同学们的艰辛努力。虽然操作方式确实跟控制自己的威能一样，但困难程度却要提升很多，因为那些能量根本就不是基础的威能粒子，那是经过人为转化，有点类似于白雪的使用异能时的染色，那些蓝白色的雪花光粒。凌霄不禁有些好奇，难道五花班老师也是异能使？不过还是有不同点的，这堆青色的威能，他能凭借着强大的精神力拖拽，而白雪用异能整出来的威能光粒，凌霄根本无法控制，就好像他无法直接操控空气中飘散的威能一样。凌霄，我失败了呀！赵思雅哭丧着小脸，快速地摇起他的肩膀，把凌霄的脑袋晃出了残影。凌霄急忙按住了发小的双手，轻叹了口气：“我知道了，你别慌，班里也没几个成功的。除了凌霄、武志行、方文、阿晨4人以外，目前 C 班还没有达到合格标准的学生。还真应了班导以前的猜测，整个班级能被选入的不超过4人。武化班也就进度快了些，能学的东西其实是一样的。这点班导以前就讲过了，不会因为老师是 A 级猎人而有太大的变化，学生们最多也就学到威能缠绕，这已经很了不得了。毕竟有些地级猎人还做不这点呢。对啊，小雅雅，我们还省得跟他们这些变态比。”陈菲菲遮着嘴巴，像是做贼般贴近赵思雅。而且林潇潇他们走了之后，我们就是最强的一批了。什么？赵思雅张大了眼睛，嘴巴嘟圆，似乎受到了巨大的震撼。经过了几秒钟的头脑风暴后，他拍了拍凌霄的肩膀，语重心长地说道：“阿潇啊，你放心去吧 ，C 班接下来有姐罩着呢。”凌霄有些无力吐槽了，他也就早上的武化课不在 C 班，你们就想着图谋篡位了。而且你俩有这样牛逼吗？比你们强的还有好几位呢。不到半小时 ，C 班的学生已经全部测试结束了。果然没有出现意外惊喜，后面的学生全扑街了。凌霄、武志行、方文、阿晨，本班合格的就这4位。吴清华转过头，对着凌霄他们说道：“你们可以先去武化班教室了，就在这条走廊的最后一间，提前过去。那位老师待会就来。”凌霄4人离开了教室，其他班级的学生也陆陆续续出现在走廊，都是零散的3-5人，不出意外，这些都是各班顶尖的学生，并且还有许多熟人。凌霄，我的挚友，一起啊一起！隔壁的地班走出了一个刺猬头，浑身包着绷带，满脸阳光爽朗的笑容，看得出这逼人昨天的擂台打得很是惨烈。在不远处的 B 班，一个黑发飘飘，犹如高岭之花般的美少女出现了，她面无表情，气质高冷清雅，看来今天也有听从妈妈的忠告，认真地维持着冰雪少女的形象。上次班级对抗赛的对手刘玉倩，头上锃光瓦亮的巨型壮汉高亮雄，凌霄甚至还看到了一个御剑飞行的剑仙。等等，御剑飞行，装剑与长发束冠，双手背后，脚踩着一把长剑，在走廊上低空漂浮，脸上面若清风，犹如一个逍遥自在的剑仙。在 C 班门口，他停了下来，和凌霄大眼瞪小眼：“我要举报，有人用异能装逼。”第60章，内心的悸动，蓝豹到来。武化班的教室也是类似于正常的修行道馆，不过面积要大了1半左右。大3 10个班级，通过考核要求的也才40来号人，都是各班的绝对精锐。C 班一行人抵达教室后，就各自分散坐下，没有聚在一起。阿晨人缘好像不错，跟许多别班学生混得很熟。武志行自己窝在角落里，一如既往地板着张脸，一副老子就是最屌的样子。除了高亮雄过去跟他聊了一会，好像也没人找他说话，看来臭脸怪也是声名远扬。方文坐在凌霄不远处，跟刘玉倩混在了一起。凌霄隐隐约约间听到了一些不符合军武大学氛围的话题：长太高了不好买衣服，网上裙子码数都好小，腿太长了，有些裤子还会露脚踝。市中心有家理发店，刘海剪得很好看。看来长得高的女性也是有着许多烦恼啊。不过凌霄很疑惑，你们成天穿着学校制服，买衣服是要做什么？也没见你们穿过呀。当然，
这种事情也就心里想想，凌霄感觉问出来会遭人讨厌。顺便一提，他现在跟庄建宇凑在一起，后面还坐着白闪。林雪也在附近，不过他没有与任何人交流，优雅端坐，合着眼睛，一副闭目养神的样子。凌霄猜他在偷听别人说话，因为这边也聊到了比较刺激的话题。什么？你竟然问我异能是怎么觉醒的？庄建宇眉头紧皱，手指着凌霄，怒斥道：凌霄啊，凌霄，你怎么会问出这种没有分寸的问题？这个问题很私密吗？凌霄被他那勃然大怒的样子镇住了。难道异能觉醒是很严肃的秘密？可看林雪的回答也不像啊。很私密。庄建宇揽起身后的长发，裹住自己的下脸，只露出一双冷峻的剑眉星目。就好比把你年少的空间动态曝光，把你写的情书小纸条当着全校师生面前朗诵。凌霄眨了眨眼睛，他没搞过空间动态，也没写过情书小纸条。会尴尬吗？非常的尴尬。庄建宇双手抓着凌霄的肩膀，情绪十分激动，似乎想要得到他的共情。跟你同学来家做客，长辈把你儿时光屁股的相册拿出来欣赏一样尴尬。跟你想心血来潮想尝试一下女装，结果中途被亲妈发现一样尴尬。你能理解我的痛苦吧？凌霄，我不能理解。凌霄此时的回答显得如此冷漠无情，以至于庄建宇脸上浮出了些许绝望。嘿，后面的白闪拍了拍凌霄的肩膀，竖起了大拇指，咧嘴笑道：你可以理解为当众拉屎。死！这下凌霄完全理解了，他惊恐地看着庄建宇，实在无法想象这人是怎么有勇气活下来的。你这样看我干什么？我只是比喻，不是说我真的经历过这些事情。庄建宇慌张地挥舞着双手，似乎想要扭转他们的观念，但很可惜，在场的两位都没有接话，只是面带同情地看着他。甚至连冰山美人状态的林雪都破功了，她面带惊悸地凝视着庄建宇，眼神好像在看一只社会怪物。几番解释无果，庄建宇面色悲凉地合上了双眼，眼角流淌着两行清泪。最后，庄建宇加上了凌霄的好友，私信告诉他觉醒的原因。我从小就爱看灾变前的仙侠电视剧，尤其是蜀山剑仙的胡歌持剑点 JPG， 帅死我了。当时我满脑子想着我也要成为剑仙，御剑飞行，然后就觉醒异能了。是啊，熊猫挠头点 JPG， 又是如此简单的理由。你们异能者觉醒的原因都如此纯粹吗？就在凌霄有些迷惘的时候，庄建宇又发来了消息。我也知道这个说法很儿戏，但是在看到电视剧里主角们遇剑而行的那一幕，我的内心真正的感受到了憧憬、悸动。憧憬、悸动。凌霄微微的愣了一下，说到悸动，他就想起了那个手持暗红色战刀的猎人，那道劈碎天灾、贯彻天地，仿佛能弑杀神明般的斩击。唰，教室门打开了，噔噔噔，一位身材高挑、扎着高马尾、体格矫健匀称的女人走了进来。她穿着夹克外套，前襟敞开，里面搭着修身的深色背心，下面则是厚实的工装裤以及战术长靴。秀丽的面容上，一道细长刀疤从眼角沿至下巴，不显丑陋，反而给人一股野性的美观。走到教室前台，女人扫视了一眼班里学生，嘴角咧出笑容。看来都到齐了，小崽子们。她的嗓音略显沙哑，带着磁性，语气直率豪爽。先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王兰，是名猎人。当然，你们也可以叫我的代号蓝豹。王兰拍了拍胸脯，笑容飒爽地说道：哈哈，我喜欢这个名字，你们以后就这么叫我吧。学生们暗自点头，蓝豹这个外号跟眼前这位气质狂野的女性很搭，以后就由我来教你们威能武化。蓝豹双手叉腰，打量着眼前的学生们。你们都是各班的精英，学校对你们的要求是在毕业前掌握威能缠绕，但我的要求要更高一点。老师伸出右手，紧紧握拳，眼神如虎豹般锐利。我想要你们在大3结束前就学会威能缠绕，这代表着你们在大4就拥有了至少地级猎人的实力，对你们实习期的处境很有帮助。蓝豹的语气愈加低沉，身上充斥骇人的压迫感，犹如上位烈士般的气场。在异兽的地盘，实力代表着一切。你们的实力不仅决定了你的安全，也决定了猎人小队对你的态度。在大4期间，实力较强的学生会进入猎人小队实习，每支猎人小队最多只带1名实习生，是累赘还是战友，全都取决于你们自己。相信我，被人照顾的感觉并不好受，尤其是因为你的弱小拖累整个队伍，有人流血牺牲的时候。蓝豹凝视着学生们的眼睛，语气严肃且郑重。那种阴影可能会伴随你的一生，甚至走向自毁、疯狂。整个班级寂然无声，学生们正襟危坐，默默将老师忠告收入心底。身为 A 级猎人，蓝豹可能有30-40年的猎人生涯了，
这些悲剧不幸绝不是他的臆想，而是切身的目睹遭遇。哈哈，好了，严肃的话题就到这吧。随着蓝豹一声豪迈的大笑，班级里凝固的气氛被打破了。现在开始五化班的第一课。蓝豹竖起一根食指，嘴角咧起，眼神就像盯着猎物一般。你们知道威能五化的终极目标是什么吗？第61章群星卷者，空之王座。威能五化的终极目标，这个问题实在太过于超前了，根本没有人知道怎么回答。看着面面相觑的学生们，蓝豹脸上露出了有些坏心眼的笑容，似乎并没有出乎他的意料。那我再换一个问题，威能五化的起源，或者说创始者的目的是什么？是为了变得强大，对抗异兽？混迹在人堆里的阿晨高举右手，试探性地问道。蓝豹摇了摇头，否认道：无论是变强还是猎杀异兽，这些都只是副产物。在大灾变以前，全球各地的隐界里都存在着类似的秘籍，猎人协会将它们收集、订正、整合起来，再经过适当的筛选、实验、改造、新增，最后形成现在的威能五化体系。而那些先人们创造秘籍的出发点只有一个。蓝豹将手指垂于嘴边，语气悠悠地说道：让凡人也能行使奇迹。奇迹？那是啥？这个东西也太抽象了，在不同的时代也有着不同的解释。对古人来说，现代社会的不到处都是奇迹，包括凌霄在内，五化班全体学生一脸懵逼。看到大家的表情，蓝豹哈哈大笑了起来，接着解释道：所谓奇迹，你们可以理解为对世界的操控权限，或者说某把钥匙。当然，它现在有一个官方名词。蓝豹眼睛扫过某两位学生，嘴里淡淡的吐出一个词：异能。所谓威能五化，从一开始就是对异能的拙劣效仿。如此强而有力的断言，瞬间在班里掀起了轩然大波。同学们议论纷纷，脸上惊慌失措。他们所赖以变强的秘法，竟然只是对异能史的模仿。那身为普通人岂不是无论再怎么努力，都只是在追赶与异能史的差距？这种事情太荒唐，也打击学生信心了。没有人愿意接受自己永远在人之下，大家都相信自己拥有无限的未来，甚至连庄建宇都眼神迷惘，完全不能理解这种判断的依据。哈哈，你们先别急。蓝豹挥了挥手，试图驱散学生的不安。因为能力还有精神强度，异能史确实普遍偏强，但不代表普通战士无法超越他们，而且异能史也是需要学习五化的。只不过在象征意义上，他们确实站在了顶点。蓝豹眼睛瞥向某位少女，呵呵一笑道：你应该是林森老头的孙女，林雪是吧？是的。林雪微微颔首，小脸上泛着些许疑惑。能请你上来演示一下吗？就前兆步骤就好，这对我后续讲课很有帮助。蓝豹老师招了招手，嘿嘿笑道：好的。略带犹豫之后，林雪站起身子走了上去。见状，班级里情绪逐渐热烈了起来。哎，要展示异能吗？以前在期末排位赛里看过，一直觉得超级酷炫，每次看都觉得好羡慕。前2名到底怎么觉醒异能的？难道得从小就开始地狱培训吗？老师为啥不叫你上去？你这个第1名真没排面。凌霄瞥了眼身旁的首席异能使，语气酸溜溜地说道：哈，你不知道吗？庄建宇愣了一下，有些奇怪地看着凌霄。林雪的爷爷林森是大3教导主任，也曾经是一名 A 级猎人，老师跟他爷爷肯定是熟人啊。原来大3教导主任叫林森啊。消息有点不灵通的凌霄羞愧地低下脑袋。好啦，你们既然能被选入五化班，那肯定已经学会威能冲印了。白雪已就位，蓝豹拍了拍手，对同学们说道：赶紧把能量汇聚到眼睛中，有多少凝聚多少。威能密度不够，可看太不清楚。这个技巧叫针眼，完整版需要使用缠绕，现在用冲印也勉强凑合。听了老师的话，五化班学生乖乖照做，教官顿时传出片片惊呼：卧槽，从未见过的世界，太帅了吧，这些都是威能吗？你们以前没试过吗？都学会冲印这么多天了，可恶，你这种提前学会的肯定是偷跑的。真偷跑的凌霄默默开启了针眼，世界顿时变得不一样了，蓝得更蓝，红得更红，空气中存在着许多氤氲光粒，五光十色，灵絮飘散。哼，针眼，什么垃圾名字，感觉不如他的子弹事件。凌霄对官方命名甚是不满。啪！看到大家都已经准备好了，蓝豹打了个响指，对着林雪说道：行，那就开始吧。教室里瞬间安静，所有人都目不转睛地看着前台。林雪点了点头，眼睛轻合，待再次张开时，蔚蓝已经覆盖了她的眼眸。停住了，空气中的氤氲光点不再飘动，凝固在空中。以林雪为中心，无形的波澜泛起，那些五颜六色的威能光粒被染上了蓝白，如同细微至极的雪花，晶莹剔透。
室温也似乎降低了好几度。哇！看着如卫兵般环绕着少女飘动的能量光点，同学们皆张大了嘴巴，眼神里透露着艳羡。凌霄也一样，这也太酷炫了，他也好想要。老师，觉醒异能的条件是什么？是精神强度吗？看着高举右手再次勇敢提问的阿晨，五化班学生们立马对他投以赞许的视线。果然不止凌霄，大家都想知道这个的答案，毕竟谁不想觉醒异能呢？异能使的精神强度确实远超常人，但提高精神强度是无法觉醒异能的。蓝豹摇了摇头，语气沉重地说道：首先，你们把因果关系弄反了，不是因为精神强度高就能觉醒异能，而是你本身就是异能使，所以精神强度高。从出生开始，异能使的身份已经明确了。什么？这个回答简直出乎了所有人的意料，比威能五化是模仿异能的暴论更让人难以接受。真有人从出生开始就是非凡？看着消沉低落、喃喃不语的学生们，蓝豹挠了挠头，重重地叹了口气。算了，林雪，你把王座投下来给大家看看。王座？林雪满脸疑惑地看着老师。蓝豹指了指上方，咧嘴笑道：就是你放在天上的威能。这下少女理解了，她深吸了口气，莫名的威势开始攀升，空气中充斥着一股令人毛骨悚然的压迫感，就好像身体被某种恐怖的存在盯上了。凌霄顿时打起了精神，这种感觉他太熟悉了，昨天刚亲身体验过。教室里鸦雀无声，同学们看向了天花板，身为各班的精锐，他们的质感都非常优秀，脑海里的神经在疯狂预警，有股力量要降临了。轰！穹顶之上，一道蓝白色的威能光柱从天而降，穿透层层阻碍，瞬间降临到白雪深州。他们没有被人吸入体内，而是四散扩溢，瞬间充盈了整个教馆。空气中的能量密度比任何时候都要浓郁，它们呈着统一的白蓝色，而且拥有着明确的隶属，无法被外人干预。凌霄偷偷运转了一下威能提炼法，但是失败了，根本无法吸收。这些威能原来是林雪存放在天上的。异能者是群星的眷者，从出生开始，他们就在星空拥有了王座的种子。蓝豹仰望着天顶，面容上浮出了些许感慨。空之王座代表着奇迹，代表着改变世界的权限，这是威能五化的最终目标。王兰老师看向了学生们，嘴角上翘，略带神秘地说道：你们知道吗？许多 S 级猎人都未能拥有王座，所以说在某种象征方面，异能师已经处于了顶点。第62章，威能放出，剑气全压空之王座。说实话，这个词听起来也太唬人了，莫名的感觉逼格好高。五化班学生们不约而同的把视线投向了班里唯二的2名异能使，眼神里满是惊异。以前觉得年段前2的这2位很厉害，但没想到能这么离谱，人家还是群星的眷者，是货真价实的天之骄子。而在众人的瞩目之下，庄剑宇面若清风，目不斜视，脸上带着轻松惬意的微笑。林雪优雅淡然地将前发撩于身后，表情毫无波动，似乎对这种赞誉漠不关心。看到了他们那处之泰然、无动于衷的态度，其他同学们顿感，果然这就是高手风范啊。但凌霄是知道的，这2个逼其实就是在装，他们心里早就乐开了花。默默地看了下手机里的消息，凌霄眼神微妙地瞥了一眼旁边的高手。哎，原来我这妖牛逼吗？熊猫挠头点 JPG， 空之王座这词是不是装过头了？我自己说出来会不会显得很掉价？感觉简称王座比较帅，以后把仓库的能量拉下来，我就说欢迎来到我的王座。卧槽，感觉帅炸了！凌霄已经充分感受到对方的喜悦了，但他实在不想搭理这个中二装逼犯。哼，帅的人又不是我，为什么要帮你想台词？没想到原来异能使是有外在的威能仓库啊！凌霄还以为那是类似于提炼法，直接把天上的威能拽下来。看来这些能量是储存在所谓的空之王座上面。可是凌霄总感觉很奇怪，为啥那道光柱每次都在凌雪的正上方投下？难道王座跟卫星一样，也会跟着地球一起自转？或者说他们一直跟随着异能使的方位调整位置？那可太贴心了，凌霄也好想要。不过空之王座到底是什么样子？他那2次抵达的云端之上又是什么？哈哈，好了，我们开始威能五化的话题。蓝豹老师一声爽朗的大笑，打破了凌霄的逐渐走远的思绪。他让凌雪下去，自顾自地打开了前台的大型储物柜，从里面搬出了2桩假人。铜，很重，外表看起来像塑胶的，但里面应该裹着金属，下面也有一坨钢铁底盘做支撑。你们老师应该只跟你们讲到缠绕吧？威能五化的后续阶段是不是都还没了解？蓝豹拍了拍手掌的灰尘，面带笑意地向大家问道。学生们纷纷点起了脑袋，毕竟现在大家只学会了充盈，除了凌霄跟凌雪外，连庄剑宇都还没学会缠绕。凌霄是开挂的，
林雪，估计是人家爷爷偷跑教的。哎，列三代。行，那我展示一下后续的几个阶段，让你们提前有些概念。首先，从威能缠绕开始。蓝豹伸出右手，深灰色的能量流出，附着于手臂，犹如一层蝉一般的薄纱。缠绕就是自身威能的凝聚物，你可以把它看作身体的延伸。在你发动攻击或受到伤害时，它会向外释放能量，以达到增幅、防御效果。老师手伸到假人的胸口，中指轻轻一弹，砰！空气中炸开闷响，就好像装了消音的大口径手枪一样。那个轻巧的弹指蕴藏着巨大的力量，在空气中荡出肉眼可见的冲击波。假人轻轻摇晃，胸口的橡胶破碎凹陷，碎屑洒在空中，从窗口处能隐隐看到里面那冷色的金属。缠绕的防御本质就是能量的抵消，用你体内的威能去抵消外在伤害。不仅是简单的物理伤害，在面对高温、低温、腐蚀、声波，甚至一些精神攻击上，它都有一定的效果。蓝豹凝视着学生们的眼睛，语气严肃地说道：不要太过于依赖缠绕的防御力，伤害越高，威能损耗越多。面对攻击最好的方法是躲开它，不然威能消耗殆尽就是慢性死亡。同学们老实点头，毕竟谁也不想拿自己的命开玩笑。当你们熟练使用缠绕后，就可以试着将体表的威能外延。蓝豹从外套内兜掏出了一张折起的 A4 纸，展开卷成一条长棒，看起来皱兮兮的，歪斜扭曲，连挺直都做不到。就在这时，深灰从他的手中蔓延，攀上了整根纸棒。唰！深灰色的纸棒瞬间挺直，看起来坚硬平滑，犹如一根暗色的铁棒。这有利于你们学习五花的第3个阶段，威能放出。老师拿纸棒轻敲假人，看起来也没用力，但假人身上却炸开了一阵气浪，底盘剧烈摇晃，像是遭到了巨锤的猛击。同学们好奇地看着那根 A4 纸卷，怎会想到这玩意也能变成恐怖的凶器？当你们熟练度高到一定程度，可以试着让威能远离体外，就能做到一些比较特别的招式。蓝豹走到了前台的另一侧，面带轻笑地说道：比如说剑气。纸棒轻轻挥下，一道如同月牙深灰色的斩击爆射而出，速度比子弹还快，瞬间抵达了假人胸膛。当！假人体表的橡胶瞬间被撕碎爆裂，露出了体内的钢铁内核。那道剑气犹如强猛锐利的斩击，从右肩到下腹，斜掌的疤痕深深地凝刻在他的金属身躯上。又比如拳压。还没等大家细瞧，蓝豹那边又开始了。他左手握拳往前一挥，一团圆状的威能喷涌而出，逐渐放大，最后印在了假人胸口。轰！如同遭受了大炮的正面轰炸，沉重的假人瞬间倒地，巨大的力量在地面上砸出了一道浅坑，附近的地板断裂皲裂，呈现着不同程度的损伤。学生定睛一看，假人的胸口已经凹陷下去，钢铁的躯体被外力硬生生打出了形变。见状，学生们的眼睛纷纷亮起。卧槽！剑气！真的是剑气！五化修炼到放出阶段就能放气功炮吗？太帅了吧！芜湖，这下拍电影都不用特效了。没有人能拒绝这么酷炫的招式，凌霄旁边的这位剑仙更是直接怔住，感觉思想已经梦游天外了。估计这货在幻想着自己随手数百道剑气，剑芒震天，荡气回肠的场面了。对此，凌霄内心嘿嘿一笑，先掌握威能放出的绝不是你庄剑宇，而是我凌霄大。当你们掌握了放出，那代表即便在 C 级猎人中也算得上抢手了。蓝豹随手将纸卷丢进垃圾桶，对着学生们挑了挑眉头，脸上露出了狂野的笑容。而接下来，威能五化开始真正的走向超凡，你们将掌握异能。话音刚落，教师的眼眸染上了青蓝。第63章，真正的天灾降临了。青蓝奔涌，蓝豹此时的眼睛犹如碧翠透明的水晶，闪烁着莹莹微光，细微的光点在里面旋转环绕，带着莫名的压迫感，似乎蕴藏着可怖的风暴。威能五化的第4阶段叫做异化。蓝豹伸出缠绕着威能纱罩的右手，青铜扫视了一眼学生，淡淡的说道：你们看好了。从他的指尖开始，深灰色的能量开始被染上青蓝，一点点往上蔓延，直至小臂。不到2秒钟，深灰色的能量已经消失了，取而代之的是一层碧翠的薄膜，它附在老师的手臂上，犹如一条宝石质感的手套。风刮了起来了，在蓝豹老师的手臂外侧，接近透明的风墙开始旋转呼啸，速度逐步加快，犹如一道微型的龙卷。呼呼！随着转速的加快，空气中的躁动声越来越大，那道龙卷越加接近实质，墙上的窗帘开始剧烈晃动，地上的灰尘开始飞散涌起。此时五化班教室就仿佛处在台风前兆的时间，空气中气压低的可怕，连呼吸都开始不顺畅了。咕嘟！班级里传来了一片口水干咽的声音，所有人都目瞪口呆地看着老师手臂上的风暴。可能是因为染上了灰尘，
它的颜色染上了灰黑，而转速已经快到了让人毛骨悚然的地步了。凌霄甚至在那道暗色龙卷中看到了闪光，犹如雷电火花一般，在老师的手上交错闪动。蓝豹走到假人附近，脚向上一勾，破碎的地板碎片直接飞起，射向那条裹着风暴的右臂。噗呲，就好像进入了粉碎机里，地板瞬间化为木屑，犹如散弹一般甩出，轰击在假人身上。砰砰砰！恐怖的速度带来了强大的动能，瞬间炸飞了假人脸部的橡胶，在他的金属内核上留下了粒粒凹陷。这些木屑如果砸到普通人或者较弱的战士身上，后果可能就不堪设想了。手掌朝上，小臂上的风卷犹如拥有自我意识一般，逐渐外移，爬上掌心，悬浮在上方。手捧着灰黑色的龙卷，蓝豹看向了学生们，咧嘴一笑，说道：“所谓异化，就是将体内的威能转化为某种能量粒子，用它们来实现接近异能的效果。如果能掌握异化，那么恭喜你，你至少已经是 B 级猎人，是整个人类社会的中坚强者了。”蓝豹的话说完了，但整间教室都静悄悄的，只有风声在呼啸。所有人都目不转睛地盯着老师的掌心，那道电光闪烁的神秘龙卷。大家的目光激动闪烁，呆然的表情里逐渐爬上亢奋，甚至开始面红耳赤。这不就是异能吗？也就是说，我们只要持续进步，以后也能掌握异能。卧槽，那是不是也能掌握其他属性，比如火焰之类的？我要变成钢铁侠！对于这种类似于异能的记忆，凌霄也是兴奋不已，不过内心也是浮出了稍许疑惑。这个异化转变的好像是自己的威能，不像凌雪可以直接将空气中那些无主的光粒染色，而且凌雪使用异能时好像是不需要消耗自己的能量的。你能把自己的威能转化为使用异能时的能量粒子吗？凌霄轻碰了一下庄剑宇，直接发出了自己疑问。不可以。庄剑宇摇了摇头，满是讶异的看着前台的老师，说道：“我只能把外界的能量转化，体内的威能也是跟普通学生一样的。那怪不得蓝豹老师会说，异能使也需要学习威能五化的。异化染色的是自身的能量，而异能使是将外界的威能转化，方向不太一样。”看着情绪激动的学生们，蓝豹飒爽一笑，右手轻弹了一记响指，吃！那道悬浮的龙卷顿时像针戳气球一般消散，灰尘在空中汇成涨流，整齐地浇入身旁的垃圾桶里。这个可不是异能，只是威能五化的一个阶段罢了。蓝豹眼睛看向了凌雪，又看向庄剑宇，而且哪怕是异能使，也必须掌握这个技能，这能完善你们自身。相比普通战士，你们在异化方面的修行速度会快上很多，毕竟经验十足嘛。至于其他人，蓝豹扫视着其他的学生们，指了指自己的眼睛，说道：“普通人要学习异化，就得多使用针眼，仔细观察空气中的威能光粒，它们的种类可能多到超乎你们的想象。这个时间会很长，可能是2年、5年，甚至10年。等你们充分认识、理解某种能量后，你们就可以尝试转换自己的威能，正式开始修行异化了。”同学们默默地点着头，将老师的嘱咐牢记在心。这可是 A 级猎人的经验，十分宝贵，能让人少走很多年弯路。就在这时，神一般的阿晨再次高举右手：“老师，您刚才说这还不是异能，那异化之后是不是还有别的阶段？”卧槽，这年轻人！大家面带尊敬地看向阿晨，莫名觉得此时的他是如此帅气，连那下巴的大痣都变得威风凛凛起来。哈哈！面对阿晨的提问，蓝豹发出了豪放的笑声，脸上的笑容显得狂野不拘，甚至有点傲慢。你说后面还有没别的阶段？当然有，只不过后面就是 A 级猎人的领域了。老师伸出5根手指，随着话音，手指一根根折下，充盈、缠绕、放出、异化。如果你们已经掌握的炉火纯青，那么接下来就可以开始。蓝豹的眼帘抬起，眼中碧翠闪耀，脸上爬起了诡异的微笑。侵蚀世界！以老师为原点，碧翠开始往外蔓延，溢出窗外。修行教室的楼外是学生早训的操场，相当的宽阔，现在空旷无人。而此时，随着那道碧翠的扩散，操场地表、上空所有的威能粒子全被染上了颜色，犹如一片青蓝的海洋。呼呼呼！狂风开始呼啸，天色变得乌黑，漆黑的云层里，电光接连闪烁，狂雷豪怒奔涌，恐怖的雷暴响彻天空，似乎要彰显天灾的威严。数百米宽，覆盖整个操场的龙卷冲天而起，连接穹顶，夹带着难以想象的恐怖能量，以骇人的姿态屹立于大地之上。真正的风暴降临了。第64章，会那么一点。持续了近10分钟，天灾般的风暴消失了，土地翻卷，草坪消失，大3校区的操场一片狼藉。万幸的是，
那个恐怖的龙卷被人为的锁定在原地，没有扩散移动，附近的楼房树木并无太大的损伤。在教职员办公楼的最高层，一名体态佝偻的老人站在落地窗前，他拄着一把纯木拐杖，身穿宽松的灰色睡袍，苍老的脸上长满了褶皱。老人双鬓花白，脸上没有胡须，光滑油亮的脑门上一小撮秀发梳捋齐整，竟趴于颅顶，彰显着最后的倔强。唉，凝视着惨烈的天灾现场，老人低声叹道：“蓝豹也老大不小，都5、60岁的人了，怎么还会如此冲动？对于 A 级猎人，这个年纪不是正值壮年吗？”在老人的后方摆立着一张茶桌，上面是一盘黑白棋局，双方棋子战况焦灼，对局正进行了一半。在茶座的左侧坐着一位鹤发垂胸的老人，他一身白衣白褂，眼眸清澈如镜，红润的脸庞爬着些许皱纹。他就是大3的教导主任林森。老夫当年不也是60多岁才结婚生子，蓝豹现在年少轻狂，我们应该加以理解。哼！拄着拐杖的地中海老人轻哼一声，面带不满地转过身来，对着林森怒斥道：“你知道申请经费有多麻烦吗？操场翻修，我又要写上1000字的报道。年轻人肆意妄为，让我这个老头子给擦屁股，我要扣他薪水，把他这几个月的工资全扣光。”老人挥舞着拐杖，对着空气张牙舞爪：“扣呗，你觉得 A 级猎人会缺那点钱吗？”林森抿了口茶水，轻瞥了对方一眼，继续说道：“而且写报告不就是你这校长该做的事情吗？”这名地中海老人就是潞州军武大学的校长钟文荣，已经在任近100年了。我要退休！这破校长早就不想干了，我要回去颐养天年！校长老头拿着拐杖啪啪地敲击着地板，老脸上满是怒火。老头子，你至少还能活个100年，可别这么早就想着退休的事情。林森急忙劝道：“要是这糟老头子真溜了，那接下来遭罪的就是他了。”哼！蓝豹这臭屁孩，明天开会我一定要喷他1个小时，让他写1万字检讨给我。钟校长走回茶桌，拿起杯子将茶水怒饮而尽。林森呵呵一笑，一边帮对方续上茶水，一边调侃道：“你现在这么得罪他，就不怕蓝豹以后真成了君主，回来给你上上嘴脸？”“不怕。”钟校长摇了摇头，轻蔑一笑：“只要我老死够快，他就找不到我的麻烦。而且他再厉害，也是我教出来的。到时候老爷子我就是君主的老师，坟墓上也得给我刻着。”啊！看着嘎嘎怪笑的秃头老人，林森摇了摇头，无奈地说道：“好了好了，棋局继续。”钟校长安静了下来，低头凝视着棋局，默然不语。啪！臭小子，你又趁机偷换棋子了！老校长一拍桌子，枯老的手指颤颤巍巍地指着林森，似乎想要戳掉他的良心。老夫什么时候换过棋了？你这个糟老头子是不是想耍赖？对于这种污蔑，林森气得吹胡子瞪眼，对着他怒目而视。钟校长面无表情，拿着拐杖点个棋子：“这可明明是白棋，你肯定偷换过了。”林森撇了撇嘴，不屑地说道：“我看你是老年痴呆，记性也不太行了。先把脑门的几根毛数清楚，再谈记棋吧。79根，我头上还有79根头发，每早都有数。”装修清雅的校长办公室里回荡着2位老人的唇枪舌战，久久不能停息。望着外面那被天灾肆掠过的地表，五化班的学生们面色正然，心情久久不能平静。相信其他班级的学生也像他们一样，将刚才的画面深刻脑海。原来这才是 A 级猎人真正的实力，那是临近人类顶峰，犹如人形核弹般的怪物。好了，既然把威能武化的各个阶段都示范完了，我们也得开始进入正题了。蓝豹拍了拍手，把大家的注意力集中起来。林雪，你爷爷有没有提前教你威能武化？林雪老实地点了点头。阶段缠绕。蓝豹露出一副不出所料的表情，轻笑道：“那你进度比大伙快很多，训练课程得单独制作。班里还有没有修炼到缠绕的学生？”虽然在问全班学生，但蓝豹的眼神却瞥向了庄建宇，可能在他预测里，也就这一位天才能拥有超前的进度了。庄建宇微微摇头，他虽然也不是普通家庭出身，但父母任务繁重，没在学校任职，威能武化也是按照正常进度学的。见状，蓝豹收回了眼神，刚想就这么算了，却发现班级里的几位学生视线有些奇怪。待在座位上，林霄正接受着某几位同学疯狂盯视，有林雪、白闪、高亮雄以及 C 班的3位，他们默默地看着凌霄，一副你还想装到啥时候的表情。凌霄抿了抿嘴，将右手举起，脸上带着内向腼腆的笑容。身旁的庄建宇顿时满脸惊悚地看着他。蓝豹上下打量了一番这位学生，有些讶异地问道：“你也学会了威能缠绕？”凌霄挠了挠头，有些害羞地回答道：“会那么一点。”这句话刚说出来，教室里顿时翻起了几道白眼，尤其是附近的林雪，小嘴下撇，
弯成了一座拱桥。哎，不错不错。蓝豹双手环胸，眼中满是惊喜的点着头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凌霄。年段排名第几？382。听到这名次，蓝豹顿时皱起了眉头，有些疑惑地看着凌霄。威能武化的熟练度这么高，代表你精神强度优异，为什么排名这么低？没办法，用早上刚升到17点力量的手臂拍了拍25点体质的胸口，凌霄的脸上露出了苍白的笑容。从小体质柔弱，身体无力，我也就精神强度这块略强一点。此话一出，不仅是凌霄的熟人，连上次的敌班对手 F 班的那几位也绷不住了。刘玉倩更是眼角抽搐，嘴唇微微颤抖，像是要喷出某些粗鄙之语。承受着10几道鄙夷的视线，凌霄面不改色，眼神坦然地看着老师。明白了这名学生的情况，蓝豹手指扶着下巴，沉吟了一会。你可以展示一下缠绕的进度吗？我好给你制定课程。全力吗？当然。凌霄点了点头，老师给他制定课程当然是好事，这样刷经验值肯定快多了。不过说到缠绕，其实灰烬模式并不算什么高超的能力，那只是依靠着巨大的能量储备，超频压缩燃烧威能，高消耗高提升，力大飞砖的技巧而已。真要说难度，应该是班导吴清华让他练的，将威能附着于外物，尽可能的向外延伸。凌霄手抚在地板上，深灰色的能量从掌心逐渐流出，以手掌为中心，地板表层附上了一层能量，缓缓的蔓延扩散，然后灰焰掠起。熊！武化班教室燃起了圆状的火海，它的半径有5米多，深灰色的能量焰沙熊熊燃烧，夹带着骇人心弦的能量波动。教室里顿时响起了一片惊呼，除了凌霄身旁的几位熟人，其他在灰焰范围内的学生直接拔腿跳起，快速的远离了这块是非之地。唉，没去管身旁这位惊掉下巴的剑仙，凌霄感受着那已经无法延伸的能量，重重的叹了口气。他摇了摇头，抬起脑袋，有些无奈的对蓝豹说道：老师，我好像只能做到这一步了。蓝豹漠然的看着这盐狱般的地面，喉咙里缓缓吐出了疑问。只能？第65章杂技演员。A 级猎人的拳头很痛，被威能附着的地板也很硬。头顶着2颗大包，凌霄今天深刻明白了这个道理。武化班的大部分学生现在要么在打坐，要么在对着空气出拳。从他们身上弥漫的气势来看，现在体内应该威能汹涌。蓝豹根据不同的进度制定了好几种修行方案，比如说凌雪，他现在就举着一根短棍，将手上的威能缓缓往上蔓延。从他憋得通红的小脸可以看出，这娃现在吃奶的劲都使出来了。蓝豹行走学生之间，依靠着老练的经验指导着每个学生。整个武化班都处在积极向上的学习氛围里，除了凌霄，他现在显得如此格格不入。唉，凌霄深叹了口气，明明在一个班级，为啥他这么寂寞？现在他一个人坐在教馆的后端门侧，地板上铺了个小软垫，旁边还有一个垃圾桶，里面全是废纸团。远离同学们10几米远，凌霄一个人躲在后面丢纸团玩。体内灰焰一出，将手里的纸团染上威能，这团 A400 纸顿时灰黑，犹如泛着火苗的煤球。手掌高举，凌霄像投篮一样对着窗户方向轻投，丢！在脱离手部1米多的距离，纸团灰焰褪去，它划过高高的抛物线，慢悠悠地掉落在地板上。威能 LV1，经验值加16，这是蓝豹跟他制定的修行方案，效果还是相当不错的。先把威能缠绕在戒指上，让其远离身体，一点一点地扩大距离。这个方法有一个好处，那就是可以一直给凌霄足够的压力。现在把威能附着在大剑上对凌霄很轻松，因此给的经验值也变少了，只有2、3点。而让戒指离开身体是可以控制距离的。一开始凌霄只能让威能离开身体几10公分，现在已经能达到1米左右了，进步很大。但系统给的经验值一直没有变少，毕竟它远远没有抵达上限。纸团能飞多远，它就还能提升多远。丢！威能 LV1，经验值加17，威能 LV1，经验值加15。看着已经空空如也的垃圾桶，凌霄无奈地站起身子，将地板上的废纸一一拾起。刚才丢得多潇洒，现在就捡得多狼狈。等等！凌霄脸色突然一怔，只要让戒指脱离身体就好，他也不一定要用丢的。手捧着纸团，凌霄将威能缠绕在上面，掂量了一下手感，向上抛起。丢！纸团凌空浮起了2米高，停顿，坠落，直直落入凌霄手中。威能 LV1，经验值加15，没问题。凌霄顿时大喜，双手各持一个纸团，开始抛起落下，左右开弓。丢丢！威能 LV1，经验值加12，威能 LV1，经验值加14。哼哼哼，这点经验值可不能让凌霄先生满足，我还能抛更多。接下来武化班教室出现了一道奇景，7、8个纸团凌空飘起，
循环有序，从左到右画出美妙的抛物线，在2只手掌上依次循环。蓝豹眼角抽搐的看着教馆后方的学生，不知道的还以为学校请了马戏团抛球演员来表演杂技呢。biu biu biu biu， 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11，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13。沉浸在愉快地刷经验时间，凌霄完全没有注意到威能 LV1 的经验值已经逼近 40% 了。他只是一点一点的提高着纸团的高度，直到丢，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6。砰！燃着灰焰的纸团砸到了天花板，瞬间响起了巨大的爆炸声，尘埃散起，沙粒遍地，原本光滑平整的天顶现在落下了一块狰狞的疤痕。凌霄的身子僵住了，他回过头，看到全班同学都在静静的凝视着他，默然无言，气氛有些尴尬。而蓝豹老师则双手环胸，对他咧开了充满野性的笑容，那感觉就像饥肠辘辘的猎食者看到了肥嘟嘟的兔子一样。凌霄就是那只肥兔子。下午搏击课上，双手缠绕着压缩到极致的燕莎，凌霄神情专注，对着沙包挥舞起拳头。轰！搏击术 LV2， 经验值加3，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4。轰！搏击术 LV2， 经验值加2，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8。攻击没有直接击下，在距离沙包10公分远，凌霄的拳头就停了下来。拳头表面的燕莎荡起，似乎想要脱离肉体的束缚，但在每次都浮起几厘米就开始跌落，无法触及目标。这是蓝豹教给他的方法，让他在搏击课上也能顺便修炼武化，充分利用好每节课。可惜没有戒指，威能离体的难度瞬间高了很多，凌霄现在只能让他们远离2-3厘米。轰轰！巨大的力量轰击在空气中，响起了骇人的轰鸣声，气流爆裂，震得沉重的沙包微微荡漾。搏击术老师王刚心惊胆颤地看着这个场面，身为曾经的猎人，他当然明白那层深灰色燕莎有着怎样的威力。一旦他在脱离肉体几公分，那强横的冲击力就像炸弹爆炸一样，可以瞬间击爆沙袋。想起那漫天飞溅的沙粒，王刚顿时头痛欲裂了。可现在学生在修行武化，他又没有正当理由制止他。轰轰！近了，越来越近了。王刚感觉自己心脏在抽搐，就好像眼睁睁地看着炸药包的倒计时，实在太折磨人了，他无法忍受下去了。凌霄，你给我过来！看着这个一脸懵逼的学生，王刚深吸了一口气，为啥感觉这小子越来越难搞了？你以后就在这里练，指纹我给你录好了，以后搏击课我也不给你点名了。砰！搏击课老师摔门而出。身处王刚老师的私人办公室，凌霄看了看眼前的钢铁沙包，茫然地挠了挠头，这个好像能放心打下去了。轰！搏击术 LV2， 经验值加2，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9。当！巨大的轰鸣声震起，王刚老师的办公室像是铸铁厂一般，回响着连绵的金属打击乐。可惜好景不长，午休被吵醒，浑身低气压的许若梅老师逮住了凌霄，将他狠狠地踩在地上蹂躏。第66章，一起打网球吧。几天后的武化课，凌霄无家可归了。由于现在威能 LV1 的进度已经达到了 70%， 能量附着在戒指上的距离越来越远，正常教室的范围已经无法满足他的修炼了。再混下去，武化班的教馆估计要被他搞得破破烂烂。蓝豹老师将他赶了出来，并给他指了一条明路。背着专属于自己的大剑，凌霄来到了多武器道馆巨工厂。工作人员满脸疑惑，估计是在想这学生是不是翘课了。凌霄没有做啥解释，只是默默地取走巨弓，并带上了好多桶箭矢，选择了最远的300米靶场，开始搭弓射箭。深灰色的威能流出，箭矢燃起了焰沙。凌霄稍微瞄准了一下，射出，咻！箭矢冲天起，在距离凌霄10几米的空中，灰焰消失，箭矢退回了原本的模样。砰！箭矢命中靶子，准心还是可以的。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12，巨弓 LV1， 经验值加2。继续搭弓，这次凌霄直接上弦了3根箭。咻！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18，巨弓 LV1， 经验值加4。多用了3倍威能，竟然只加了这点蚊子腿，这系统真的欺人太甚。轻叹了口气，凌霄继续3根一组的射了起来。谁叫他就能量最多呢？有时候射得头昏眼花，有些腻歪了，凌霄就握起大剑原地开练起来。在缠绕了威能的情况下，整把大剑都庞大了不少，剑身长度也从 1.6 米变成了 1.8 米，像一把深灰色的光剑。这20公分就是凌霄现在的极限了。无戒指的威能离体，他现在也是差不多这个距离。轰！威能 LV1， 经验值加10，大剑 LV2， 经验值加2。唉，修炼的道路真是寂寞如雪，现在真的好无聊。
附近连一点说话声都没有，平时课堂上还能听到同学们吹逼呢。于是凌霄决定给自己找一些乐子，放下大剑，重新搭上巨弓，灰焰蔓延。这次不只是附着了箭矢，整把巨弓也燃起了灰色的火焰，包括弓弦。凌霄手指用力，试着往外一拉，重，超级重，感觉拉的不是弓弦，而是某种高强度的合金。无奈之下，凌霄开启了猎人模式，双手也缠上了灰焰，力量瞬间暴涨。噔噔噔，在强大的力量下，弓弦慢慢发生形变，空气中荡起阵冲击波。凌霄现在非常好奇这家伙的威力，他瞄准了靶子，减少了抛物线，放开手指，轰！空气中响起了恐怖的震荡，像开炮了一样，箭矢瞬间消失。虽然10几米后，上面的灰焰已经褪去，但巨弓附着的动能依然存在，箭矢带着前所未有的速度轰向靶子。砰！强大的冲击力下，箭矢瞬间击碎了半块靶身，而代价就是那根箭矢也跟着烟消玉殒，爆裂开来。幸好附近没杀人，凌霄重重的松了口气，决定赶紧换个靶场，转移案发现场。然后他就看到了身后的蓝豹老师。咋啦？为啥我感觉你有些心虚啊？看着眼前这位脸色僵硬的学生，蓝豹咧开嘴巴，露出了耐人寻味的笑容。哈哈哈，没事没事。老师，您怎么过来了？看到这位老师的笑脸，凌霄觉得脑袋有些发疼，能让他25点体质都无法忘却的疼痛。哼，不愧是 A 级猎人。那边训练也进入正轨了，我就来看看你进度怎么样。蓝豹摸了摸下巴，看着凌霄轻笑道：你看起来蛮无聊的呀。凌霄表情含蓄的点了点头。走吧，跟我换个地方。老师，要去哪？蓝豹回眸，飒爽一笑，陪我打网球去。凌霄茫然的眨了眨眼睛。军武大学里没有网球场，蓝豹开车载着凌霄离开学校。听说有一间私密的网球俱乐部，是为猎人开的。你小子原来真是382名，我还以为上次你是在唬我呢。开着车子，蓝豹对侧座的学生淡淡的说道：老师，我从来不撒谎。凌霄面色诚恳，拍着胸脯给自己挽回信誉。听到这话，蓝豹瞥了他一眼，脸上勾起了微妙的弧度。会不会撒谎？待会我就知道了。在一家名为阿炳网球俱乐部的大型场所前，车子停了下来。凌霄看了一下位置，这里离军武大学还是蛮近的，也才10来公里。旁边还有一家纷纷乐器百货，店面也是相当大，跟小型商场似的。里面乐器种类看起来五花八门，有键盘、吉他、打击鼓，还有一些古筝、长箫之类的国风乐器。你在发什么呆？快跟上！凌霄连忙跟上老师，走进了网球俱乐部。场所很大，装修也很豪华，但里面却十分冷清。俱乐部前台坐着一位身穿背心、短裤的中年男子，在这华丽的装潢下，他的存在显得如此格格不入。两人走近，发现他正在刷短视频，对着性感热舞的高美颜博主，男人的小心心点出了残影。砰砰，敲击了几下桌子后，中年男人终于发现了来客。哎，蓝豹，好久不见啊！你怎么过来了？哈哈，这不是怕你店面倒闭，过来照顾一下你的生意。蓝豹老师豪放一笑，指了指那没几个客人的场馆。你这不亏死，哪有你这样做生意的？男人挥了挥手，满不在乎地说道：还好啦，店面我都买下来了，每月也就亏个几万块钱。随后他看到了后面的凌霄，脸上的表情顿时严肃了起来。蓝豹，作为前队友，我觉得有必要提醒你一下。中年男人凝视着蓝豹的眼睛，语气低沉地说道：老牛吃嫩草是不行的。砰！这位俱乐部老板阿炳被塞进了墙里，字面意义上。凌霄目不斜视，完全无视了这个惨剧，取走一副网球拍，跟随着老师的身影来到了一个地下室的场地。跟上面的网球场不一样，这里的地面是金属的，非常的坚硬。老师，为啥要在这打？感觉这地板手感很差啊。因为这里的地板都是微母合金。对面的蓝豹咧开嘴角，手上的网球拍燃起了灰焰。可以稍微放开手脚。柔软的网球化为深灰色的流光，带着长长的焰沙轰击在凌霄身旁的地面上。轰！地板犹如遭到了流星撞击，恐怖的冲击波爆发，狂风撕扯着凌霄的头发。啊！昨晚我去林雪家做客，听说她在狂斗道场输给你了。蓝豹伸出2根手指，面带笑意地看着凌霄。体质柔弱，身体无力，呵呵。我今天就想看看你的身体到底有多单薄。又一颗网球抛起，流星再次坠落，这次的目标是凌霄。妈耶！深灰燃起，凌霄毫不犹豫地开启了灰烬模式，用缠绕着焰沙的网球拍狠狠地击向流星。轰！网球真的好可怕，凌霄想回家。第67章后山灵异事件。又到了周日，凌霄，
赵思雅四人一如既往聚一起吃早饭。这件事情是我的室友乔亲身遇见的。赵思雅脸色凝重，声音压低，语气神秘地对凌霄他们说道。乔有个习惯，在洗完澡后，他会独自去后山散步。要知道，除了月初的对抗赛，后山几乎是不会有工作人员的。乔喜欢那种寂静的氛围，他喜欢一个人在那看星星，这能让他紧绷的精神得到放松。可这2天晚上，他听到了一些奇怪的声音。赵思雅的声音越来越低，似乎在努力营造着恐怖气氛，让大家身临其境。某种意义上，他成功了。对面的陈菲菲跟方文已经细眉紧蹙，面色僵硬了。凌霄没入戏，他一直看着对方侧脸的米粒，身上好像有蚂蚁在爬。要不要提醒他？但他这么努力地讲着鬼故事，打断他是不是不太好？在凌霄陷入纠结的时间里，赵思雅并没有停下他的故事。那个声音像是某种乐器，但却杂乱无章，毫无音律，光听着就让人头昏脑胀，呼吸不畅，恶心欲呕，有一种精神上的窒息感。陈菲菲轻捂嘴巴，畏畏缩缩地猜测道：那是不是某种音波攻击？也有可能是灵魂生命。方文眯着眼睛悄声说道：听说在威能浓度极高的地带会衍生出某种亡灵般的怪物，他们的躯体由能量跟精神力构成，可以伤害人的灵魂。凌霄不知道。赵思雅微微摇头，神色凝重地说道：但可以肯定，那不是人类能发出的声音。乔真的很害怕，那道诡异的声乐让他毛骨悚然。他跑了起来，想要远离声源，但没想到的是，无论他跑到哪，那个声音都如影随形，宛如复古之居，深深地刺入他的脑袋。死！陈菲菲跟方文倒吸一口凉气，为中央空调增加了一点工作压力。看着他们感同身受般的神色，凌霄抿了抿嘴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那只是山里回音比较好？啧！赵思雅狠狠地白了他一眼，像是在看一个草木渔夫，一个坐井观天、孤陋寡闻的无知者。林潇潇真的很不懂气氛。凌霄，安静一下。凌霄莫名其妙下被大家嫌弃了。凌霄委屈地啃起了馒头。赵思雅竖起一根手指，接着讲道：在逃避无果后，乔放弃了，他想要离开后山，彻底远离这个恐怖之地。但最可怕的事情发生了。什么事情？他没事吧？对面的2位少女缩起了脖子，似乎心都提到嗓子眼里了。在听了那么长时间的魔音后，乔的大脑似乎发生了某种变化，那道令人作呕的声乐，他竟然听出了某种节奏感。赵思雅捏了捏耳朵，小脸上惶恐不安，语气甚至都变得生硬起来。他竟然理解了那道乐曲，甚至他还觉得挺好听的。此话一出，顿时引起2位忠实听众的强烈反馈。这是不是认知发生了变化？就好像被人精神操纵了一样。我听说灾变前有种神话，里面邪神的一语带着污染，让人逐渐变成怪物。看着情绪激动、讨论的面红耳赤的3位少女，凌霄斟酌言辞，小心翼翼地发表了看法。有没有一种可能，是那人的乐器演奏水平提升了？这次凌霄收到了3道白眼，被直接赶了出去。纷纷乐器百货，凌霄提着一把吉他，满脸尬笑地站在前台。又要退货？你小子是不是在消遣老娘？前台的办公椅上坐着一位看起来30岁左右的女人，她穿着宽松的棉质睡裙，头上烫着波浪卷，脸上敷着黄瓜片，此时正口吐着烟圈，眼神冷冷地瞪着凌霄。怎么能算又呢？芬姐，我上次也就退了把唢呐。凌霄摆了摆手，努力地为自己辩解道：像一开始买的那4件乐器，我可没退。这个女人就是这家店的老板，叫做柳芬，跟隔壁的老板一样，也是名退休猎人，闲着没事开店闹着玩的。我说，你买这么多乐器干什么？现在军武学生这么闲的吗？女老板柳芬弹了下烟灰，右手操纵着电脑，漫不经心地问道：个人爱好吧。凌霄确认了一下手机的退款到账通知，脸色顿时轻松下来。看了下时间，13点40分，还差20分钟。芬姐，我这边时间还没到，架子鼓能借我玩一下吗？舔着厚脸皮，凌霄对着女老板露出了阳光的笑容。柳芬翘起2郎腿，满脸嫌弃地看着凌霄：你敲得难听死了，把我的客人们都赶跑了。实际上这里本来就没啥客人。当然，凌霄没傻傻的把实话说出口。我有进步的，上次不也是越敲越好吗？乐器真的很贵，为了能少买一种乐器，凌霄据理力争。而且我可是大客户，怎么能一点优待都没有呢？那4把乐器可不是一笔小数目，花的钱让他心在滴血。你不就是在等蓝豹过来吗？这点时间也想着练鼓？柳芬撇了撇嘴，略带狐疑地说道：难道那男人婆内心有浪漫情怀，喜欢养音乐男孩类的小白脸？凌霄愣了一下，随即露出了十分险恶的笑容。嘿嘿，
你如果不让我玩架子鼓，我就把刚才的话告诉蓝豹老师。你小子！拿起鼓槌，凌霄轻松随意地敲打起来，砰锵砰锵砰砰砰锵，鼓点略有生涩，但节奏感还是可以的，至少不算难以入耳。架子鼓 LV0 经验值+3，架子鼓 LV0 经验值+4。这些天他斥资重金买了那么多把乐器，就是为了挣钱利点。为了不吵到他人，他每天晚上背着乐器跑去后山，趁着夜色无人偷偷开刷。没想到还是伤害到了某些无辜学生。跟棋类一样，乐器也是有经验惩罚的。目前他刷到了4个潜力点，分别来自电钢琴、小提琴、长箫、古筝、吉他、唢呐都触发了经验惩罚，经验值都少得可怜。其他乐器凌霄也稍微试过了，绝大部分都没啥性价比了，目前也就这个架子鼓还行。叮咚，时间到了，老师那边的消息也发过来了。砰锵，架子鼓 LV0 经验值+3，架子鼓 LV0 架子鼓 LV1 潜力点+1。打开个人面板，姓名凌霄，潜力点2，力量17，敏捷16，体质27，精神26，技能威能 LV1 97.3%。跟老师打了几天杀人网球，这次也差不多该升级了。第68章威能发出，纯黑与月白。网球是门高超的技术，在对手把球轰成流星，在地上产生巨大的爆炸时，不能慌乱，更不能被那冲击波扰乱阵脚，要调转全身威能，结合 LV2 的发力技巧，将附着灰焰的球拍狠狠地击向目标。在球拍网面接触到球体时，必须及时将自身的威能扩散到网球身上，并在离体后保持着威能缠绕的效果，不然那颗软球会瞬间化为齑粉。这几天学到很多，凌霄深深感慨，这真是技艺深奥的运动啊！就是不知道为啥他没给自己潜力点。轰！威能 LV1 经验值+11，威能 LV1，威能 LV2 潜力点+1。凌霄闭上眼睛，任由蓝豹老师将球轰击到己方球场，巨大的冲击波暴起，狂乱地撕扯着他的头发。小子，咋突然停下来了？蓝豹甩了甩手中的球拍，有些疑惑地看着对面的学生。凌霄深吸了口气，身上的灰焰突然暴涨，犹如一团熊熊燃烧的火炬。黄！眨眼间，他身上的威能焰杀全都消失不见了，只剩下军武制式的白衣黑裤以及一根深灰的网球拍。见状，蓝豹皱了皱眉毛：“你把灰炭模式取消了，是不是想挨揍啊？”“是灰烬模式。”凌霄睁开眼睛，有些无奈地矫正道：“而且网球再打下去，可能也没啥锻炼效果了。”“臭小子，你有点飘啊！”球拍竖向挥落，一道弧形的能量斩击破空而出，犹如深灰色的毁灭锋刃，瞬间切断中场的球网，直奔女教师胸口。蓝豹瞳孔一震，怔怔地看着这道迎面而来的剑气。噗嗤！恐怖的能量刀刃停住了，被一只女性右手抵在了前方。锋利且高密的威能刀光狂暴躁动，似乎想要撕碎一切事物，但就是无法挣脱这只手掌的束缚。蓝豹好奇地眨了眨眼睛，右手一捏，砰！这道纯粹的能量斩击瞬间如镜子般破碎，零散的威能碎片溢散于空气，渐渐地消失不见了。咋样？凌霄转着手中的球拍，对着老师挑了挑眉，嘿嘿一笑。他当然不担心自己会伤害到对方，对于 A 级猎人来说，这攻击可能跟诱饵一般无力。蓝豹五指张合，沉吟了一会，似乎在回味着刚才的手感。冲击力、速度、锋利度、硬度都还不错，单论剑气强度，比绝大多数 C 级猎人要强。你小子真是有够离谱的。女老师抬起头，凝视着凌霄，略感牙疼地说道：“大三能有这水平的威能武化，哪怕放眼全世界，估计也算天才级别的。这不是老师您教的好吗？”凌霄挠了挠脑袋，脸上写满了谦虚与腼腆。哼，蓝豹嘴角翘起，略带打趣地说道：“我可教不出你这种学生，也许再过10来年，你就能把我踩在脚下了。”10来年？老师您说笑了，那怎么可能？凌霄皱眉摆手，连忙否认了这个说法。呵呵，就当是这样吧。蓝豹摇了摇脑袋，脸上再次挂起了狂野的笑容。再对着老娘多来几发，我今天要好好检查一下你的水平。对此，凌霄自然从善如流。地下室里，恐怖的斩芒接连喷发，里面还夹杂着几道凛冽的拳压。对于学生的全力倾泻，蓝豹照单全收，没有一丝闪躲。回校坐的是老师的车子，凌霄瘫坐在副驾驶上，脸上满是慵懒。他体内被完全掏空，真的一滴能量都没有了。这是他第一次面临威能消耗殆尽的情况，体感很奇妙。虽然不难受，但有些犯困想睡觉。威能放出的破坏力很大，
消耗也很大。每道斩击都是能量的高度凝聚物，它能远距离、大范围的撕碎敌人，但每次释放也会带走体内大量的威能。虽然对凌霄的威能储备来说，这应该不算什么，但耐不住他攻速快啊！1秒1发，毫不间断，像洒水一样的释放能量斩击。哪怕是他，也有油尽灯枯的时候。而那个正面接下他全部攻击的人，现在却毫发无伤，精神抖擞的开着车子，喉咙里轻哼小曲，看起来心情还不错。开启面板，潜力点剩了3个，这是他专门预算好的。老师，相比学生版的提炼法，完整的威能提炼法有什么特别之处吗？当然有。蓝豹瞥了眼旁边的学生，对于这个问题倒也不惊讶。威能提炼可是力量的基石，一切的根本。经过无数的修正打磨，完整的威能提炼法可是人类真正的瑰宝，它能让战士们实现脱胎换骨。我以前也是学生，很理解你们对此的好奇，但那东西并不是越早接触越好。蓝豹目视前方，淡淡的说道：你们现在要做的就是努力的打好基础，让身体最大程度的成长。正式毕业之后，会有人来帮你们补全的。完整的威能提炼法并不是越早接触越好。对于这个，凌霄其实早有了些猜测，主要是凌雪这个猎3代，他用的也是残缺提炼法。如果真的越早学越好，人家那个 A 级猎人爷爷估计早就给他偷跑了，跟威能武化一样。洗完澡，躺在床上，看着面板里仅剩的3个潜力点，凌霄想了一下，先在体质加了1点，达到了28，剩下的2点他要加在精神上，但不打算一口气加完，因为昨天晚上在把精神点到26的那一瞬间，凌霄又一次的踏进了云端之上。他和星空的屏障似乎越来越薄了，薄到每次加点都能让他思维变得空灵。也许再过不久，哪怕不借助潜力点，他的意识也能自由的触及星空。精神26大于27，在将精神点上的一刹那，凌霄的思维逐渐放空，等眼睛再次张开，他再次的抵达了星空。这次他所处的位置已经没有了那些五颜六色的光点了，象征着力量、物质、毁灭，犹如深渊般的纯黑，代表着精神、概念、规则，仿佛梦幻般的月白。除了这2种颜色以外，其他的威能光点都消失了，也不知道是被驱赶还是被同化了。而这黑白光点也不像以前那样交织在一起，现在的他们水火不容，泾渭分明，对彼此充满了敌意，甚至他们还试图吞噬同化对方。现在的凌霄也不是一无所知的小白，他在隐约间已经明白了某种事情，这2种威能是最适合构成他异能的例子，他们自己也是这么想的。因此谁也不服谁，势必要干掉对面，成为构成王座的唯一颜色。这是场战争，是倾尽一切不共戴天势不两存的战争，可能会持续上1周、1月，甚至好几个月，除非有外力干预，比如说异能的主人自己亲自做出选择。到时候尘埃落定，异能也就觉醒了。凌霄知道这一点，但他不想做出抉择。2种都好酷，他都想要。第69章，笨鸟先飞，不及雄鹰掠翅。时间飞逝，又过了半个月，凌霄终于回到了武化班教室。好像很久没见到你了。庄建宇看着身旁这位许久不见的同学，脸上浮出了些许好奇。老师究竟给你安排了什么课程？是啊，凌霄，我也非常想知道你是咋训练的。后面的刺猬头白闪高举右手，带着一如既往的阳光笑容，连附近的凌雪也把微微侧耳，估计在认真偷听。我想想。凌霄手抚下巴，皱着眉头沉吟了一会，随后露出了一言难尽的表情。丢纸团、马戏团抛球、射箭。还有呢？庄建宇跟白闪点了点头，前2个他们在教室有看到，后面射箭也还能理解。打网球，去后山修树，处理突兀的山岩，打磨岩壁，甚至……凌霄抬起头，一脸苦逼地说道：我还去锯木加工厂，免费帮忙切木头，免费的。庄建宇跟白闪一脸懵逼，最近这娃到底经历了什么奇葩事情？哎，不说我了，你们这的进度怎么样了？白闪挠了挠头，嘿嘿笑道：我感觉快了，再过1周我应该就能让威能流出了。凌霄表示不出所料，白闪虽然看起来像热血笨蛋，但毕竟是年段老3，天赋可是很强的。再加上以前作为对练的报酬，凌霄提前教了他一些威能武化的技巧，现在有这进度也是不出所料。而另一位呢？庄建宇嘴角浮出些许弧度，他伸出手，灰色的能量溢出，爬上了他的手掌。凌霄眨了眨眼睛，略带惊叹：可以啊，你这进度还蛮快的。武化班才开了这么点时间，能这么快掌握威能缠绕，这中2剑仙也是无愧于天才之名。我还以为这学期你会赶不上凌雪，从此掉落年段首席之位。呵呵。庄建宇摇了摇头，轻笑道：笨鸟先飞确实能带来一时的领先，但当雄鹰展翅之时，
这点距离将毫无意义。凌霄，这人真的好装逼啊！而且他还把林雪比作笨鸟。在凌霄看来，这两人都是响当当的天才，天赋是一个级别的，把人比作笨鸟，真的好过分。而且那个冰山美少女可是一直在偷听，她肯定听到了吧？凌霄转过头，发现林雪大小姐此时脸色毫无波澜，如往常一样面无表情。她似乎看破了名利，内心早已心如止水，不被外界的红尘俗事所干扰。当然，也就外表了。凌霄能感觉室温变低了一些，然后他就看到林雪掏出了手机，先指灵活地点击起了屏幕。嗡嗡，凌霄默默地查看了消息。那个贱人骂我笨，他凭什么这么说？除了用异能赖皮，他都不一定打得过我。天天装得像个世外高人，一副我就是剑仙的样子，其实骨子里就是装逼犯，还留长头发，娘娘腔。他背地里肯定天天穿女装，然后自拍美颜修图发网上，对着那些宅男卖弄风骚。呕吐点 JPG， 他没准喜欢男人，你小心点。林雪的好友是在昨天加的。周日，他跑到了狂斗道场赚点外快，再次碰到了这位高岭之花，两人又打了一场，但这次可没那么势均力敌了。他的升龙拳狠狠印在对方的肚子上，让他也体验了一把被塞进天花板的快感。然后他就被林雪加了好友，被他整整喷了一晚上。那如同瀑布般不间断的消息，实在是太有压迫感了。谩骂、叫嚣、取外号诋毁、表情包攻击、抽象 emoji 攻击、语音攻击、连麦直喷、视频直喷，甚至他还偷拍凌霄的照片，给他 P 图做成表情包发过来。之所以这么气急败坏，凌霄怀疑是自己让他当众丢大脸的原因。他可以输，但不能输得这么丢人。总而言之，这个女人其实非常记仇的，千万不能小瞧她。啊，气死我了！凌霄，你赶紧给她脑袋一拳，让她摔个狗吃屎！我要拍下来，然后把她挂到学校的匿名网上，让这傻逼身败名裂。凌霄撇了撇嘴，这个神经病女人在开什么玩笑？她怎么可能伤害自己的兄弟呢？面额10000转账备注，给她脑袋来上一拳。凌霄抿了抿嘴，你把我当成什么人了？面额20000转账备注，来一拳。等一下，我觉得你实在太冲动了。面额30000转账备注，让他丢人现眼。他可能不是在说你，姐，你先冷静一下。面额40000转账备注，把他脑袋塞进地板里。这之间可能存在着什么误会，都是同学，我帮你们调解一下。面额10000转账备注，打。这个庄建宇也太过分了，连凌雪姐姐这种慷慨大度、冰清玉洁、温柔善良，宛如天仙般的美少女都能被他气成这样，简直有违天理，罪大恶极，人人得而诛之。凌霄今天就要替天行道，他早就看这个中二贱人不爽了。庄兄，凌霄双手抱拳，面露忐忑之色，叹道：“鄙人有一事相求。”庄建宇见状，面色一正，立马如戏道：“林兄，为何行如此大礼？您所求何事？快速速道来。今日见庄兄神功大成，竟已达缠绕之境，鄙人实在心痒难耐，想与您切磋一二。”庄建宇微微颔首，面带轻笑：“原来如此，此事甚小，庄某应下便是。木石，自由对抗。”善。在白闪猛圈的眼神中，两人相视而笑，一切尽在不言中。林雪也笑了，她把相机调成了连拍模式。来吧，凌霄，今天就让你见识一下年段首席的真正实力。左手背后，右掌至前，上面还缠绕着威能轻纱。庄建宇此时宛如功夫片里的大师，面若清风，潇洒气派。好，深灰涌动，火焰燃起，在片片学生的惊呼中，自由对抗的场地上绽开了太阳。在前天力量已达18点，身穿灰烬战袍的凌霄从火焰中走出，捏了捏拳头，轻笑道：“今天咱们就好好比划比划。”庄建宇啊！当天晚上，鼻青脸肿的大三首席高清丑照被挂在了学校的匿名网站，引起了年段全体师生间的轩然大波。凌霄承受了邻座同学整整1周的幽怨视线攻击。第70章临近期末了，班级对抗赛高塔之顶，比赛场地是一座类金字塔建筑，听说曾经是某种庇护所，被学校重新改造，供军武学生们比赛使用。整座高塔分有10层，获胜规则很简单，看哪个班级的学生最先抵达顶层。每层都分布着许多上行通道，而要想开启通道，必须拥有完整的钥匙。每个学生的权限手表相当于半把钥匙，另外半把需要掠夺敌班学生的权限。一把完整的钥匙只能让一名学生前往上层，而且使用过后，掠夺的权限也会消失。也就是说，如果要通往塔顶，需要击败9名敌班学生。漫步于第8层，凌霄无聊地打起了哈欠。
这个项目跟投狼猎杀不同，首席实力并不是非常重要，只要能力有方文、阿晨那个档次，然后运气好一点，每层都能遭遇敌班学生，这样就能及时获得上行权限，以最快的速度登顶。凌霄运气就不太好，在第8层他晃悠很久了，他很怀疑敌班学生跟他错过了。凌霄，果然是你！后方突如其来的声音让凌霄回过神来，转头一看，在几十米外的拐角处，一名国字脸、五官挺立、气势英武的男人站在那里。他双手抱肩，体格健壮，身高跟凌霄差不多。你好像是……凌霄感觉对方有些脸熟，但又想不起名字。I 班首席孔川明，年段排名第9。孔川明撇了撇嘴，无奈地说道：“不说我们都在五化班，你至少把敌班的首席信息记一下啊。”抱歉，我这人记性不太好。凌霄脸上略带歉意，主要是这比赛记首席也没啥用，他也懒得去了解这些。哼，算了，既然遇到了，那就打一场吧。孔川明双手握拳，眼神凝视着凌霄，淡淡的说道：“我知道你威能五化学得很快，但现在大家也跟上了。”灰色的能量从他手中溢出，贴合皮肤，犹如一层轻薄手套。凌霄看着对方的威能杀罩，赞叹的点了点头：“不错，可你的进度应该还比我差上一点。威能五化不是评判战力的唯一标准。”孔川明弓起身子，语气没有多少起伏：“实战看的是力量、速度、综合实力。”砰！男人化作一道黑影，瞬间抵达了凌霄面前，带着无可匹敌的铁拳：“给我倒下！”孔川明的拳头落空了，在他的瞳孔紧缩之下，一只大手抚上了他的面庞。“你说的对，战斗看的是综合实力。”身体下倒，视角偏移，难以想象的巨力压着他的脑袋，狠狠地撞向地面。轰！凌霄放开手掌，下面的 I 班首席已经陷入了婴儿般的睡眠。年轻真好啊！刚想掠夺对方的权限，凌霄的手表上响起了震动。滴滴滴，顶层已开启，权限识别 C。恭喜 C 班获得胜利，本次比赛正式结束。在凌霄一脸茫然之中， C 班获得了胜利。班级聚会上，陈菲菲手捧着橙汁，面容庄重地向 C 班学生们发表重要演讲。让我们向 C 班的胜利女神方文文致以热烈的欢呼掌声。大家鼓掌！哦，啪叽啪叽，在如雷般的掌声中，方文浑身颤抖，耳朵粉里透红，快冒烟了。凌霄相信，如果下面有个洞，他一定会毫不犹豫地直接钻进去。看到他害羞的模样，班里的同学更起劲了，四周传来了各种鬼哭狼嚎的声音，而且几乎都是女鬼。方文姐不鸡，嘿嘿，方文腿长长的，身子香香的，我每天都想着方文姐睡觉呢。方文，大白腿让我舔舔吧。PR， 看着眼睛已经失去焦距的方文，凌霄面露同情。这群女变态放飞自我，比男的还可怕，至少班里的男生可不敢出口调戏方文。赵思雅啃着羊排，顺手拍了张方文害羞失神预照，转头看向凌霄。话说，下周好像就要开始期末评测了，这么快？凌霄愣住了，他这才发现时间的飞逝。期末评测完，马上就是年段排位赛，打完之后，大3学年就正式结束了。后面放的暑假，他们就要正式进入大4阶段，去军队或者猎人小队实习，成为战士，正式开始与异兽搏杀的生涯。接下来好像得和朋友们分开了。赵思雅、陈菲菲，你们是打算去军队实习，还是猎人小队？看着两人的眼睛，凌霄还是有些关心这个问题的。现在他俩的实力处于很尴尬的位置，在军队偏强，去猎人协会又偏弱。哼。赵思雅跟陈菲菲对视一眼，不约而同的双手抱胸，露出了满脸得意的笑容。这件事班导有找我们谈过，他给了完美的解决方案。没错，凌潇潇，我也一样哦。经过他俩的解释，凌霄才知道军武大学其实是有5年毕业制的，像他们这种实力不错但又不够顶尖的学生，可以选择2年实习方案。第1年去军队实习，第2年实力足够再去猎人小队实习。听到这，凌霄也放心下来，他就怕这2人头铁直接去猎人协会实习，那真的有点冒险了。我和小雅雅能在军队见面，但你和方文文好像就很难见着了。凌霄，猎人小队好像只接受1个实习生。2人眼神有些落寞，可能也是想到接下来大家就要分开了。凌霄脸上带着微笑，轻声安慰道：猎人每次休息时间可是很长的，到时候想聚还是没问题的。与友人分别是很难受的，他也一样。但现在的离别是为了各自的成长，以及未来更好的重逢。纯黑与月白，泾渭分明，互不干涉。再次抵达云端，看着这种情况，他深深的松了口气。在前段时间，他已经能凭借自己的意志登上星空了。来这里的目的只有一个，那就是劝架。你们都是我的翅膀，
不要再打了！经过多天的意志干涉，这两种光力也堪堪停战，没有互相吞噬了。不过他们没有妥协，也不打算合作，只是暂时的偃旗息鼓而已。对此，凌霄并不担心，有一就有二，有二就有三。而且在凭借着自己登上星空后，他隐隐的有种预感，王座会成的日子很快就到了。第71章，潞州军队异兽观察基地。周一上午，班导吴清华宣告了大三的评测事项。本次评测除了原本的搏击术、步法、选修武器、威能提炼、实战5项外，另加了威能武化这个考核项目。吴清华扶了扶眼镜，语气严肃地说道：其次，实战考核也不再是以前的与人搏战，而是真正的异兽猎杀。此话一出，顿时激起了全班的强烈反应。哎，真的是打异兽？要去荒区吗？是不是太早了一点？是有猎人小队带我们吗？卧槽，这辈子第一次直面异兽，学生们有些忐忑不安。凌霄很理解他们，毕竟真正参与异兽猎杀应该是大4的时候，并且由军队或者猎人小队带领。现在的大3学生毫无狩猎经验，让他们自己直面异兽也太离谱了。并不是让你们去荒区，这次的考核地点是……吴清华操纵键盘，在背后的投屏上敲出了几个大字：潞州军队异兽观察基地。本次的异兽种类、等级都经过筛选调整，是军方专门圈养出来考核学生、新兵的。班导扫视着同学们，面无表情地说道：5人为一小组，成功猎杀一只异兽，小组成员可获得 C 评价；单人猎杀一只异兽，可获得 B 评价。最后，吴清华的眼睛看向了凌霄、武志行、方文、阿晨几人。单人狩猎5只以上的异兽，可获得 A 评价。各小组成员将由军方随机选取，并且是以整个年段为单位，等你们到了，军队会给你们安排的。整个大3陷入了如火如荼的考试氛围当中，而各班级的科任老师这段时间也真的忙得头昏眼花。搏击课全力考核项目，排了好一会队伍，凌霄见终于轮到自己了，立马抡起膀子走了上去。他准备给这个记力器来点狠的。凌霄过，还没等他挥拳，王刚老师的便面无表情的在表格上记下了分数。凌霄茫然的眨了眨眼睛，你还待在这干嘛啊？不要浪费老子时间，其他几项考核你也别排了，我直接给你 A 评价。王刚老师把凌霄赶了出去，继续接待其他需要考核的同学。领着一个 A 评价，啥都没做的凌霄站在教室门口挠了挠头，算了，直接去找其他老师考试吧。哎，你这个小坏蛋，没看到老师很忙吗？过来捣乱干嘛？快出去出去！许若梅老师直接把凌霄踹了出去。凌霄，你没事自己在旁边挥剑，不要来找我。刚踏进双手剑教馆，已经忙得满头大汗的妙飞老师对着凌霄甩了甩手，叫他哪凉快哪待着去。好了，你可以走了。班导吴清华直接在威能提炼上写了个 A， 无言地驱赶着他离开。至于蓝豹老师，学会威能缠绕的自己填 A， 没学会的填 B。他直接在五花班的群里发了个表格，让学生自己填写。人都不在学校，也不知道跑哪去了。莫名其妙下，凌霄拿到了5个 A 评价，但他其实啥都没有做。漫步于校园，凌霄有些迷茫了。现在要干啥？大家都好忙，就他一个人闲得发慌吗？哦，好像也不是。一个长发竖起、面如冠玉的男人屹立于高空之上，他脚踏着长剑，双手背后，表情安然自得，似乎在居高临下的欣赏着众生百态。而在对面，一个留着刺猬头少年正对着凌霄迎面走来。他不远处的身后还有一个黑发及腰、面若冰霜的少女。哈哈，终于找到你啦，挚友！他们都在考试，搞得我无聊死了。白闪搂着凌霄的脖子，脸上满是清爽开朗的大笑。不过凌霄没有说话，只是默默地仰望着天空。走到他旁边的林雪也是这个姿势。你们咋了？上面有啥东西？哎，那不是庄剑宇吗？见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自己身上，庄剑宇淡然一笑，轻声道：站在不同的高度，人看待万物的视角也不同。他张开双手，低头俯视着凌霄他们。什么时候你们才能和我并肩，和我一起屹立于天之王座，去俯瞰这凡尘俗世，这芸芸众生？庄剑宇微微摇手，面色悲凉的叹声道：无知友人们，剑宇真的好生寂寞啊。凌霄面无表情，弯身拾起地上的碎石，掂量了一下手感。轰！一颗燃烧着灰焰的流星冲天起，直奔天上的剑仙。咻！庄剑宇面不改色，底下的长剑突然一个变位，险之又险地躲过了流星冲击。哼哼哼哼哈哈！庄剑宇手抚着下巴，嘴里吐露着轻笑，并且随着时间流逝，这个笑声越扩越大。哈哈哈！没用的凡人们！剑仙似乎化为了天魔，
他两臂高抬，食指张到了极限，想握住这天地大道，妄想将本尊拉下凡尘。你们这是做不到这一点的。林雪眯起眼睛，打了个响指，啪！咚咚咚，附近的地面顿时插上了几十根冰锥，它们长约1米，两端非常尖锐，像投掷用的标枪。弹药。凌霄和白闪理解了，他们各自拔起了一根冰锥，默默将灰色的气焰缠了上去。见状，天上的庄剑宇连连摆手，语气惊慌地说道：“等等，学校是不允许用异能伤害同学的，你们犯规！犯规！”凌霄眉头轻皱，略带不解地问道：“什么异能？这冰块不是地里长出来的吗？”白闪面带阳光笑容，对着庄剑宇竖起了大拇指。庄剑宇，轰轰轰！对不起，我错了，你们不要再射了，别射了，别射了，很痛，救命！啊！潞州军事基地，穿着军官制服、胸口满是勋章的威武男子操作完电脑，站起身子，对着旁边的女性敬了个军礼。王兰将军，我已将系统预设完毕。哈哈哈，不好意思，这次麻烦你了，小周。不，这只是举手之劳。威武男子沉吟了一会，略带担忧的开口道：“分组是小事。但为什么要放出危险异兽？这对那条路径的学生实在……没事。”蓝豹挥了挥手，脸上一如既往的勾起了狂野的笑容。那些给新兵训练的异兽太弱了，我怕他们考试的时候睡着了。第72章清水欠的野望。2B， 为什么我的成绩有2B 啊？陈菲菲摇晃着脑袋，直直的发丝凌空飞舞，俏脸上写满了不甘。吃了她几波头发攻击的赵思雅撇了撇嘴，冷漠无情的说道：“因为你就是2B， 接受现实吧。”小牙牙好没有礼貌，而且你不是比我多了一个 B 吗？住口！吃你牙姐一拳！两个女孩扭打在一起，获得5个 A 评价的方文、凌霄完全无视了两耍宝逗逼，两人一边吃着晚饭，一边讨论着实战狩猎的事情。明天修缮调整1天，后天早上军队的车辆就过来接我们。方文扶着下巴，略微思考后继续说道：“然后就是作战服发放、武器选配、队伍分组、路线确认、环境熟悉，考核正式开始时间。”应该是大后天早上。凌霄点了点头，异兽猎杀不是儿戏，要做好充足的前置准备。想必后天他们会在军队先住上1晚，之后再开始实战考核。话说分组到底是怎么分的？依据实力，还是完全随机的？对着这个，凌霄也是有些好奇的，毕竟如果完全随机，也太看运气了。实力差的学生编成一个小队，那很可能连 C 评价都得不到，只能拿到不合格的 D。听说是由军队的 AI 智能划分，严格调配每组小队的平均实力，让每个小队都有较大的合格几率。这个考核项目是很重要的，为了防止徇私，军队应该是不允许人工调配的。方文眯起眼睛，用开玩笑的语气说道：“除了很高级的军官，应该没有人能改变 AI 的算法。”凌霄了然地点了点头，看来军武学生的实战考核也是重中之重，毕竟这关乎到军队跟猎人协会的新鲜血液。为了杜绝黑幕以及某些人为过失，将所有的学生信息交给高级 AI 计算，以得出最合适的解法。对学生来说，这是一场相对公平的挑战。至于人为改变 AI 算法，凌霄想了想，便被自己的念头逗笑了。怎么会有大人物这么无聊，专门过来找大3学生乐子呢？漫步于无垠的星空，看着越发平和的两种光力，凌霄面露思索之色。下午见到庄剑宇跟林雪施展异能之后，凌霄家的黑白小坏蛋顿时安分了不少。虽然仍不愿意合作，但也没有那么相互敌视了。在庄剑宇、林雪释放异能时，凌霄能感觉到他们的情绪，那是厌恶、不屑、鄙夷、一致对外的感觉。相比于彼此，这黑白光力更讨厌别人的异能。他们似乎找到了共同的敌人。要不，下次把那2位中2异能使约出来打一场，用尽全力的那一种。在凌霄的心里，这2位好友已经被贴上了觉醒工具人的标签了。一天的休憩过后，早上7点，军方的车队抵达了潞州军武大学。潞州军队异兽观察基地，记录官待机处。穿着深色背心、体格高挑的女战士对着身旁的同事问道：“西，你是第一次当考生记录官吧？”“是的。”被询问的是一名表情严肃、穿着黑蓝色士兵服的少女。她留着及肩黑发，后脑勺上扎着一个小马尾。相对于其他女性战士，她的体格较为娇小，大概在1.53米左右，五官标致秀气，给人一种很可爱的稚气感。我记得你才实习了1年，今年也才大4，去当记录官真的没问题吗？身穿背心的女战士低头看着少女，语气中透露着些许关切。所谓考生记录官，就是在大3的实战考核中，跟随在学生小队深州的军方人员，负责记录学生小队的考核情况，以及充当学生小队的最后保险。
正常的受伤流血不用管，但如果学生们真的不敌异兽，记录官要确保学生们能活下，至少别死在实战考核里面。这项工作要求记录官必须拥有轻松猎杀考核用异兽的实力，一般是需要入伍几年、实力强悍的战士来担任的。像这位仍处于大4实习阶段的少女，实在不应该安排这份工作。哈哈，没问题的，小倩她可是5年制学生。一旁同样只穿着背心、留着的板寸头男战士摆了摆手，豪爽笑道：过2月他就要去猎人协会实习，现在的小倩可不弱于地级猎人，比我们强多了。看着女战士那满脸诧异的神色，少女轻轻点头，给了她肯定的答复。所谓5年制学生，就是针对那些优秀但又不够顶尖的军武学生所创立的制度。清水倩老家在英省，从小在潞州长大，毕业于潞州军武大学。毕业时的名次班级排名6，年段排名57。可以说，除了5化班的那些最强精英，她已经是处于头部的学生了。之所以不去猎人协会实习，主要是老师出于安全考虑，建议她选择5年毕业制。爹！就在这时，3人的军用手机响了起来，应该是记录官任务更新了。男战士打开手机，对着2位女同事说道：分组信息发布了，你们也确认一下自己带的小组。清水倩查看了一下讯息，小脸微微一怔。怎么了？女战士凑过身来，瞄了一眼，顿时皱起眉头。4人小组，小倩碰到了4人小组，那可就麻烦了。正常来说，学生狩猎小队都是5人小组，战力也比较充足，但不可能每届军武学生都是5的整数，因此运气不好的记录官也会碰到4人组的队伍。相比于正常队伍，这种4人小队战斗力上可能略显薄弱，沦落险境的概率大大增加。对记录官来说，工作难度变高了，注意力也得多多集中，不然学生一不小心就扑街了。总而言之，就是挺糟心的。没关系，我可以完成任务。看着面露担忧的2位前辈，清水倩表情平缓，面带轻笑，示意他们宽心。现在经过了1年的锻炼，清水倩已经熟练掌握了威能缠绕，即便在地级猎人当中，她也算得上强手了。她有信心在那些考核异兽的獠牙中保障那4位学生的安全。虽然有些害羞，但少女其实很享受后辈的信任与崇敬。看着屏幕里4位学弟学妹的名字：庄建宇、林雪、白闪、凌霄。清水倩嘴角勾起了一丝弧度，黑黝黝的大眼睛明亮有神，带着些许期待的光芒。接下来就让可爱的晚辈们见识一下本学姐的威严与风采。第73章黑幕。威严满满的记录官，浩浩荡荡的军方车队载着大3全体学生前往异兽观察基地。一下车，军武学生们便被基地规模吓到了。坦克遍地，战车横行，电磁炮发射台、火箭炮发射台、巨型雷射武器装置、导弹发射台等等大规模杀伤武器应有尽有。驻守的战士们气势威武，眼神冷冽犀利。他们手持着一款大型的反异兽枪械，只有常年经受威能洗礼、体魄强悍的战士才能随身使用，不然单单后坐力就能要了普通人半条命。这里不是潞州军事总部，也不是城市驻防边境，仅仅是圈养异兽的观察基地，竟拥有如此规模的战略储备。不过在军方人员带学生们进入基地，眺望了一番周边情况后，大家便恍然大悟。这里说是观察基地，但实际上更应该算是大型的自然保护区。平原、树林、丘陵、山峰真的是广阔无垠，不知道存在着多少只异兽。只不过相比荒区，这里的异兽都是经过人为筛选，而且不同等级的异兽活动范围也经过了军方限制，考核异兽、普通异兽、高危异兽不能相互混杂。在后勤处，凌霄领到了自己的作战服跟武器，这些学校都提前收集报备过了，军方仓库早就准备好了。作战服是全套黑蓝色的，尺码合适，布置厚实，但又很有弹性。按照后勤工作人员的介绍，这是用一种大规模圈养的猪类异兽蛛丝，经过特殊加工制成的，在抗冲击、防切割、防腐蚀、抗燃、透气、防灰方面都有着不错的表现。当然，防御力虽然有，但别想着用它来抵抗异兽攻击，不然死都不知道怎么死的。凌霄领到的武器是双手大剑，款式跟军武制式大剑很像，最大的不同点就是这把剑是开刃的，凛冽的双刃锋利骇人，能很好的将异兽开膛破肚。好了，在考核期间，您的手机已经拥有了基地的网络、卫星地图使用权限，相应的小队分组也会发送给您，请查看后直接前往对应休憩室。给凌霄开通手机权限的是一名职工姐姐，不是战士。毕竟相比总人口而言，战士数量实在太少了，哪怕是军事基地，也是需要大量普通工作人员的。凌霄查看了一下分组讯息，38小队，也就是说，他今晚的住所是3-8号房。一开始，凌霄还以为住的会是帐篷或集装箱，
但没想到军方这边提供了一栋专供学生小队的宿舍楼。想想也是，几十年来每年都有学生过来进行实战考核，次次扎帐篷不影响通行吗？而且学生不在的时候，这些房间还能提供给军区人员居住。通过基地地图，凌霄找到了学生宿舍楼，登上3楼8号房，用手机刷开房门。B， 打开房门，但里面已经有人了。一个留着刺猬头、满脸阳光爽朗笑容的男生对着凌霄摆起了手。哟，凌霄，整间宿舍类似于套房，3室1厅，2套卫浴，一个厨房，一个阳台，卫生整洁，空气清新，看来有人专门清理过了。凌霄对这里满意的不能再满意了，但现在的问题不是宿舍本身，而是他的舍友。黑幕，绝对有黑幕。坐在客厅的沙发上，凌霄敲击着桌子，一副发现了惊天阴谋的表情。而他的舍友们挠着脑袋看着他一脸傻笑的白闪，双手背后漫步客厅，惬意欣赏室内装修的庄建宇。坐在主位，宁心静气，全神贯注投入泡茶大业的林雪。可恶，竟然没人接他的话。凌霄看着他们的眼神充满了怒气不争、朽木难雕、恨铁不成钢，以及你们3人好今儿没意思。逛了一圈，庄建宇坐回沙发，手拄着下巴抬杠道：没准这是人家 AI 的新算法，你说黑幕有证据吗？那这 AI 肯定是用脚算的。凌霄撇了撇嘴，面无表情地吐槽了一句：这组队伍是要考核啥？看谁宰的异兽比较多吗？茶。哦，谢谢。林雪递上茶杯，凌霄连忙轻触桌面表示感谢。见状，少女点了点头，露出了满意的表情。这个冰雪少女好像认为泡茶是件很酷的事情，一进来看到这里茶具齐全，立马就烧水准备装一手。茶，哈哈，谢谢哈。林雪又向白闪递了茶杯，白闪接过也不嫌烫，直接一饮而尽。砰！一颗白皙的拳头落在刺猬头的侧脸，直接把他打飞了10来米，像驼抹布一般，整个人趴在墙上。2秒后，白闪像个没事人一样回到原地，一脸懵逼。你不礼貌！林雪拿纸巾擦了擦拳头，语气冷若冰霜。凌霄嘴角抽了抽，他好像知道这位少女的意思了。在他递茶的时候，白闪没有轻触桌面回礼，让他觉得很没面子。B， 就在林雪想递出第3杯茶时，房门被打开了。站在门外的是一名身材娇小的少女，她穿着黑蓝色士兵服，黑发及肩，扎着小马尾，神情虽然严肃凛然，但配上那可爱的小脸，却给人一种孩子装大人的感觉。娇小少女双手背后，一步一步地走进宿舍。她仔细打量着室内的4名学生，小嘴轻启，声音平缓地说道：介绍一下，我是38号小组的记录官，名字叫清水茜。我的任务分为3个：1. 帮你们熟悉小组的考核路线； 2. 记录你们的狩猎表现、考核战绩； 3. 砰！清水茜手拍向桌面，凝视着几位学生，语气沉重且凛冽地说道：在小队陷入生命危险时，拯救你们的性命。看着面面相觑，明显已经被自己震慑住的学生们，清水茜面露轻笑，内心对自己的开场发挥非常满意。为了这一幕，他昨晚在脑海里排练了一晚上，兴奋的差点失眠了。学姐的威严从第一印象开始，不过也不能太过，不然他们对自己只有畏惧、敬畏。这可不是清水茜的目标，他要的是那种尊重、憧憬、饱受信赖的师兄妹关系，是那种晚辈们一想到他就顿时充满安全感，那种发自内心的信赖。想到这，清水茜的小脸上顿时浮起了和蔼的微笑，语气也轻柔起来。好了，你们有什么想问我的吗？凌霄4人俯视着这位娇小的记录员，互相对视了一眼。林雪，茶。哎，好的，谢谢。幸好清水茜小姐很懂礼貌。冰雪少女对她好感度暴增。第74章，学姐会帮助你们的。这里就是 B3 路线的入口。站在异兽保护区的一侧入口处，清水茜举着手中的平板，向自己带的小队学生们介绍地图。路线一开始是平原地区，异兽数量很少，但后面有经过大木森林，这有个分岔口。清水茜顿了一下，语气变得严肃起来。大木森林的东侧路线是考核用异兽，数量比较稀缺，但越往西异兽密度越高，救助区也越少。在靠近黑风山这一块，少女眼睛凝视着学生们，一字一顿地说道：可能存在着真正的地级异兽。虽然记录官必须保持考核人员的态度，不能干涉学生的行进路线，也不能阻止他们做选择，但是旁敲侧击地提醒一下还是可以的。经过他的介绍，正常人都知道了森林西侧很危险，根本不适合学生小队考核。如果想要顺利地完成考试，就应该果断选择东侧路线，离黑风山越远越好。果然，在他近乎明示的提醒之下，学生4人面面相觑了一会，随后便不约而同地点起头来，对他露出了懂你意思的笑容。太好了，
这几个孩子很机灵，也很听劝。清水茜内心微松了口气，如果走森林西侧路线，那他的工作难度要大大提升。如果运气不好碰到地级异兽，他甚至没有把握保证学生们的安全。甚至如果地级异兽太多了，他本人都有可能陷入危险当中。当然，最多也就普通的地级异兽，黑风山上的高危地级异兽乃至 C 级异兽都被基地封锁了，不可能下来游荡的。对于异兽管理，军方还是很靠谱的。哇！突如其来的压迫感从背后传来，少女陷入了一个软卧，鼻息里满是雪梅般的幽香。林雪，能不能不要这样抱着我？不行。此时，林雪把下巴轻放清水茜的头顶，双手绕过对方的脖颈，将她整个人都拥入怀中。清水茜很无奈，但也理解后辈的行为。毕竟明天就要进行狩猎考核了，她心里肯定满是惶恐，想要找人依靠。相比她的队友，肯定是自己这位学姐更令她有安全感，更让人觉得可靠的。虽然学妹的依赖让清水茜很高兴，但问题是在这姿势太丢人了，让不知道的人看到，还以为她是小孩子呢。感觉自己陷入威严下滑危机的清水茜轻咳一声，连忙找话题转移大家的注意力。对了，我还不知道你们的实力怎么样呢。白闪举起手，爽朗大笑道：哈哈，我最弱。凌霄和庄剑宇、林雪对视了一眼，语气模糊地说道：我们3个应该差不多吧。庄剑宇、林雪颔首表示赞同。经过了这么长时间的修炼，大家都有了不同程度的提升。白闪和林雪的力量各长了一点，庄剑宇敏捷提高了一点，力量也有所增长，但没达到点数提升的地步。而凌霄，他的四维已经变得离谱起来，力量21，敏捷19，体质28，精神28。在大3里，庄剑宇已然退位，他才是最恐怖的数值怪物。如果前2位不使用异能，哪怕不用威能放出，凌霄都能一个人打他们2个，按在地上抽屁股的那种。我明白了。清水茜点了点头，沉吟了一下，道：凌霄，你的年段排名是多少？382。神！清水茜眼睛睁大，刚想惊呼出声，但想到自己这反应太伤人了，她当即止住了话语。382名在年段里是货真价实的差生水平，庄剑宇跟林雪也和他实力相近，甚至……记录官少女瞥向了一旁那位一脸阳光傻笑的刺猬头男生，这娃竟然比他们3个还弱，那得吊车尾到什么地步？想到这，清水茜顿时头痛了起来。这 AI 是怎么分组的？为什么会把差生分到一起？还是4人小组？难道他们被学校、军方放弃了？清水茜想到了这种恐怖的猜测，顿时觉得呼吸不畅了起来。她觉得自己内心的柔软被触动了。她想要尽全力的帮助他们完成考核，多给他们提示，多出谋划策，至少要成功猎杀一只考核异兽，拿到合格的 C 评价，这样他们还有点毕业的可能性。看着这几位年轻的后辈，清水茜轻歪脑袋，脸上挂起了圣母般的慈爱笑容，语气温柔地说道：别担心，你们一定能通过考核的，学姐会帮助你们的。听到这话，凌霄等3位男生茫然眨了眨眼睛。啊，林雪的这只新玩具在说啥？熟悉完路线，清水茜带领着学生们去食堂吃饭，提升了一下小队感情。这个学妹实在太热情了，而且也太尊敬她了。吃饭的时候都要黏在旁边，还夹着薯条想要服侍她。虽然是晚辈的一番好意，但清水茜还是觉得蛮不自在的，这让她有种被当成投喂宠物的错觉。回来的时候，清水茜带着他们领了狩猎背包，里面有水、食物、高光手电、打火机、医疗用品等。在宿舍里给学生们仔细讲了一遍明天的大致流程，确认没有遗漏后，清水茜便先去洗漱，将讨论时间留给学生他们。今晚记录官也要在这过夜。军方提供的3间卧室本来就是供6个人使用的，每间寝室摆着2张床，他和林雪一个房间。躺在床上，哪怕隔着消音不错的房门，清水茜也能隐约听到大厅里的激烈声响。想必他们应该在为明天的战略争论的面红耳赤吧。清水茜脸上勾起了怀念的笑容，去年的这时候她也是这样，为了狩猎的行动方案和队友们在大厅里唇枪舌战，谁也说服不了谁，最后差点大打出手起来。而当时的记录官也是像他这样早早地躲进房间，不去干涉考生们的意愿。他要做的就是在明天竭力保证大家的安全，并且在不违规的情况下给他们一点帮助提示。想到这，清水茜定下心来，安然地闭上了眼睛。而此时大厅里面，看着屏幕里已经输掉的红方小队，庄剑宇激动得面红耳赤，对着队友怒吼道：白闪，你怎么又死得这么快啊？哈哈哈，不好意思啊。白闪挠了挠头，笑容有点发虚。而另一边，身为胜者的蓝方、凌霄、林雪露出了高手寂寞的表情。
他们小队琢磨了一晚上，终于实现了用手机充当手柄，在大屏电视上联机开黑的壮举。第75章，年轻人的第一只异兽。一大早，军方战车就将凌霄一行人送到了 B3 路线的平原救济站上。下车后，凌霄打量着队友们的武器，林雪用的是长柄大刀，白闪手持着单刃宽背的巨斧，而记录官学姐则握着一把巨型钢锤，锤身长度都快赶上她身高了，看起来反差感十足。而最奇葩的是庄剑宇，他左手菱形大盾，右手宽刃战刀，背包上还绑着2把长剑，整得跟武器大师似的，与大家格格不入。学校的武器填选是没有限制数量的，所以理论上大家都能携带多把兵器。似乎看到了众人眼睛里的疑惑，庄剑宇嘴角勾起，略带得意地解释道：“那你背后的2把剑有屁用啊？”清水茜抿了抿嘴，差点没克制住情绪，当场喷出来。他实在想不清楚，这绑在背包上的剑该怎么拔出来，还影响自身活动。凌霄眺望了一下平原，目之所及，一切都显得如此祥和安逸。学姐，好像这边都没异兽啊。因为这里离救助站较近，异兽不会待在附近。清水茜指着前方，继续说道：“路线越靠近森林，异兽的出没的概率应该会增大。我带你们到森林附近，你们跟上吧。”手持巨锤的少女跑了起来，化作一道黑影，其速度比奔驰的轿车还快。害怕后辈们跟不上，清水茜略微放慢了点速度。幸好这些学生们还算争气，没有被他拉开太大的距离。跨越了几十公里的平原，森林的绿影也出现在了视野之内。清水茜渐渐停了下来。接下来就要进入异兽区域了，我身为记录官，不能再对你们多加干涉，只会在附近看着你们行动。清水茜抬了抬下巴，示意学生们自己向前。好嘞，谢谢学姐。小队4人摆了摆手，快速越过了前方的巨锤少女。果然，一旦接近森林，异兽的身影就开始出现了。看着前方那只毫无潜伏、蓄势待发的庞大兽影，凌霄一行人停下了脚步。那是一头身负黝黑重甲的尖头异兽，它高约 1.8 米，算上尾巴，体长有4米以上，双眼猩红，头上长着尖锐骇人的独角，细长的双颚上獠牙凌乱锋利，四肢粗壮，长条的弯爪上泛着金属般的光泽。在距离学生小队几十米远的地方，清水茜注视着这头异兽，不禁细眉皱起。黑角穿山甲虽然也是考核用异兽，但狩猎难度较高，它的黑鳞能防御力很强，爪子的锋利度接近钢刃。虽然身体转向比较不灵敏，但冲锋速度非常快，加速度带来的恐怖爆发力，配合那犹如骑士枪般的独角，能瞬间贯穿猎物的躯体。没想到他们碰到的第一只异兽就是这种难缠的货色。清水茜深叹了口气，但也没打算去插入战局，毕竟是考核用异兽，强度在合理范围内，只要学生小队配合得当，心态平稳，还是有猎杀成功的概率的。他身为记录官，只要保证4人的生命安全就行了。黑角穿山甲叶，我们要咋上啊？白闪转了转脖子，满脸兴奋地看着对面的异兽。我还是第一次见到异兽，好想试试手感。实不相瞒，剑宇虽然是猎人家庭出身，但活着的异兽也是首次遇见。庄剑宇扶着自己的长发，目光似箭，紧盯着不远处的兽影。通，林雪也是目不转睛，大眼睛一闪一闪的，满是好奇之色。看来大家都是在温室里长大的花朵呀。凌霄点了点头，他也没见过异兽，也想试试手感。那我们每人砍上几刀，注意力道，别把他打死了。对于凌霄的提议，3人很是赞同。而那只被放置了10来秒的异兽似乎已经按耐不住了，他前爪弯起，后肢刨地，将恐怖的独角对准了猎物。砰！几吨重的异兽奔跑了起来，犹如一辆飞驰而来的钢铁战车。看着开始冲锋的黑角穿山甲，清水茜的心不禁提了起来。他急忙把视线转向了呆立在原地的学生们，躲开，一定要躲开正面的冲击。然而他内心的呐喊没有传达给学生们，迟钝的庄剑宇大步向前，似乎想用合金盾正面接下这次冲锋。八嘎，笨蛋！见状，清水茜顿时脑袋充血，嘴里直接蹦出了家乡话来。合金盾虽然能扛下独角，但力量还是要自己承受的。被顶飞还是小事，如果手脚一软，格挡角度发生偏移，他很有可能被贯穿躯。就算没有被独角贯穿，一旦遭受异兽碾压，被踩断骨头、撕开血肉，也是在所难免的。唯一的最优解就是躲开，绝对不能硬吃冲锋的伤害。但哪怕再焦急，也于事无补。在学生陷入生命危险之前，他不能干涉考核。清水茜只能快步向前，尽量靠近一点，以免发生最严重的后果。就在这时，异兽的恐怖尖叫与庄剑宇的灵盾发生了碰撞。当！庄剑宇身体爆射而出，像一颗足球一样在低空划出了长长的轨迹。10几米后，他的双脚落地，凶悍的巨力仍带着他的向后滑行，鞋底在土地上划出了近10米的长线。
太好了，他完美的格挡下来了。清水茜顿时重重的松了口气，警惕的心脏终于放了下来。黑角穿山甲在冲锋被打断之后会陷入短暂的恍惚，接下来只要他队友抓紧机会进攻。少女的视线瞥向了其他学生，立马气得眼角抽搐了起来。为什么你们只站在一边看着啊？这异兽冲锋的力量好像不错啊，能让一个成年男性飞那么远。凌霄略带赞叹地看着眼前的异兽，现在他似乎因为刚才的撞击，脑袋陷入了些许混乱，双爪、尾巴对着身周凌乱挥舞，应该是某种应急自保措施。白闪提着巨斧上前，脸上洋溢着笑容。我先砍下试试。控制了一下力道，刺猬头青年的斧头砍向了异兽的右爪。当，火星冒起，斧刃与鳞甲相击，震出钢铁相撞的声音。嘎吼！剧痛让异兽脑袋瞬间清醒，他尖牙暴露，眼睛凶光暴起，喉咙里撕扯着怪吼。刚才白闪的斧头虽然没砍下他的爪子，但也在鳞片上留下了深深的凹陷，想必下面的骨头也受到些许损伤。可以啊，挺硬的。白闪竖起了大拇指，向队友们表示货很对口。唰！躲过异兽的几道爪击，凌霄跟凌雪也提起了武器，对着黑角穿山甲来上了一刀。当！嘎吼！你们别偷吃，让我也来几下。庄剑宇飞奔归来，立马加入了试手活动。看着围住异兽枪枪乱砍的学生们，清水茜的眼睛里透露出了一丝讶异。他这才发现，原来这群后辈们步伐还挺扎实的。虽然黑角穿山甲的灵活度确实一般，但没有失误，近距离躲过这么多波攻击，确实很值得称赞。就是力量上有些不足，无法有效破甲，砍了这么多下还打不死异兽。而且他们为啥不往弱点砍？文化课没有好好学吗？黑角穿山甲的弱点是下颚、前脖、眼睛，并且他正面的鳞片硬度要比背面的弱很多，找准角度，可以在他挥爪的时候砍下前肢。唉，清水茜摇了摇头，虽然很想提醒这些没好好读书的坏学生，但现在学生小队是优势，他还是得维持一下记录官的素养。而且看着那只鳞片处处凹陷，身体上渗着血水的，眼睛猩红，攻击不到人只能狂暴嘶吼，无处发泄的异兽，清水茜疑惑地歪了歪脑袋，咋感觉这异兽有点可怜？黑角穿山甲疯狂地挥舞着躯体，爪击、撕咬、角撞、甩尾，攻击很强悍，但都毫无成效。每次攻击一空，凌霄他们都会挥下武器，对着硬甲部位来上一下。积少成多，异兽的鳞甲到处凹陷皲裂，从那颤抖的四肢可以看出，下面的骨头估计也受损了。感觉也熟悉的差不多了，凌霄对着众人说道：“结束吧，接下来得去考试喽。”三人点头，第一次见到异兽的新鲜感也差不多满足了。凌雪挥舞大刀自下而上，从异兽的下颌划过，噗嗤！黑角穿山甲的头颅顿时掉落，大量的鲜血从断面喷出，染红了大地。啪啪啪！清水茜拍着掌，缓缓走了上来，面带微笑的祝贺道：“恭喜，你们顺利的完成了考核。”他拿出军方手机记下了分数，抬头笑道：“没想到进展这么快，接下来我们去附近的救助站，我联系战车过来接。”学姐，庄剑宇摆了摆手，有些奇怪的说道：“我们考核还没结束呢，你们想要冲击 B 评级？”清水茜停下了动作，眉头轻皱。虽然你们心态很平稳，发挥也没有失误，但 B 评价可是要求单人猎杀异兽，这可比团队围杀困难，危险许多倍。算了，清水茜重重的叹了口气。身为记录官，他并没有权利阻止学生的选择。森林东侧异兽密度不高，一只一只来，他也有把握保护学生们的安全，就让他们挑战一下吧。东侧是那边，你们如果决定好了，就继续前进吧。清水茜抬起手臂，指了指森林口的右侧分叉路线。好嘞，谢谢学姐。凌霄四人对着清水溪竖起大拇指，转身毫不犹豫地往森林西侧跑去。有一瞬间，清水茜觉得自己的心脏抽痛了起来，勃然的愤怒充斥着胸腔，使她嘴唇张合，可爱的面容开始扭曲，全身上下都在微微颤抖。呵呵，原来这群臭小子完全没把他昨天说的话放进脑子里，蠢货！清水茜怒吼一声，提起巨锤，快步跟了上去。狂放的步伐中夹带着滔天的怒火，看势头像是要把前方的学生们一一爆头。第76章，您需要帮忙吗？笨蛋，蠢货，兔子！清水茜已经在附近骂街好久了。凌霄挠了挠头，有些疑惑地重复起他的话语：“宝卡，啊吼，好该，学姐在说啥呀？好像是英省方言，估计在提醒我们注意安全吧。”庄剑宇沉吟了一会，给出了自己猜测。众人恍然大悟，自家学姐就是心善，他可能因为害羞，想关心他们又不好意思说出口，所以才用英语嘀咕着。
眺望着前方的大树，白闪眼中缠着威能杀照，嘴角勾起弧度。那棵树下好像有只隐刃螳螂也，身高不超过 1.4 米，估计是亚成年个体。凌霄也开启了针眼，评估了一下这只异兽的实力等级。在那棵大树的阴影下，一头体态类似昆虫的异兽正潜伏在那里。它身高在 1.2 米左右，两只钩爪犹如钢铁巨镰，锋利且布满倒钩。异兽的躯体灰黑通透，与周围的阴影融为一体，似乎是利用威能实现了某种光学隐身，单靠肉眼很难发现。成年的隐刃螳螂是真正地级异兽，别看它体型小，但爆发力量却相当恐怖，这应该是昆虫类异兽的共有特征。这只就交给我了。剑宇十分好奇它的潜行能力是如何实现的。庄剑宇提刀向前，宣布了猎物所属。我们先溜了，你那边赶快跟上来哦。好的。凌霄三人准备离开，打算去寻找别的异兽。等一下，你们就这么走了？看到学生小队打算分道扬镳，徘徊在附近的清水茜直接绷不住了，他也顾不上什么记录官的素养，直接快步拦在了凌霄三人面前。你们同伴还在与异兽单挑呢，你们怎么能这就走了？清水茜手指着正与异兽搏杀的庄剑宇，气得满脸通红。要是他输了怎么办？那不是连救他的人都没有吗？凌霄三人转过头，那边的庄剑宇正和亚成年的隐刃螳螂玩得不亦乐乎。异兽出连剑仙举盾，剑仙挥刀，螳螂架连，一人一兽你来我往，看起来相当势均力敌。估计回校后他就能写篇研究报告，名字叫《隐刃螳螂的攻击习性与前行特征》。没事学姐，我们相信他能赢。白闪笑容爽朗地看向清水茜，两排大白牙闪闪放光。这不是信任的问题，万一他输了怎么办？万一有别的异兽出现怎么办？清水茜急的语速都快了很多，额头都开始冒出细汗了。凌霄三人对视了一眼，看来确实让他有些难做了。庄剑宇要赶路了。噗嗤，凛冽的寒光暴起，连带着异兽的两把巨镰与脖梗一刀两断。隐刃螳螂的脑袋飘向了空中，密集的复眼中似乎透露着满满的疑惑，啪嗒一声掉落在了土地上。砰！异兽的躯体倒下了。清水茜，那是刚爪豹，一定要小心。她极其灵活，速度更是快弱。黑发及腰的少女脚步轻晃，闲庭信步般躲过了黑影的突袭，大刀挥下，扑唰，3米长的兽影顿时定住了。可怖的猫科异兽顿时头身分离，血水化作喷泉滋润大地。清水茜合上了嘴巴，不要劈孔牛的前颅，那里的硬度堪比钢铁，凭你的力量。当！刺猬头青年挥下巨斧，钢刃与巨兽的颅角相撞，厚实的角层顿时凹陷破碎。巨大的冲击力震晕了异兽的大脑，他瞳孔涣散，数吨重的躯体悍然倒地。清水茜，凌霄将手中的大剑一甩，暗红色的血水洒落在地上。在他的面前，一头身高接近3米，全身泛着金属光泽，肌肉狰狞暴起的巨熊失去首级，静静地趴在地上。队伍很安静，总感觉缺少了什么。哦，是少了老妈子学姐的嘱咐声。凌霄回过头，看着身后这位安静异常的记录员。厚重的巨锤被横置于地面，清水茜坐在锤面上，双脚敞开，两手放于膝盖，眉眼低垂，面无表情，犹如工作12小时没有加班费的社畜，全身上下充斥着满满的幽怨气息。学姐，你是不是要记录一下？因为看他心情好像不太好，凌霄的语气显得小心翼翼。啧。清水茜眼帘抬起，冷冷瞥了他一眼，随后从口袋中掏出手机，啪啪按了几下，站起身子，少女面色不善地走到凌霄的身边。你小子竟然把我骗得团团转！他踮起脚尖，双手猛然抓住学生的衣领，用力往下一扯。凌霄，清水茜，然后他就双脚浮空，挂在了凌霄身上。凌霄默默地弯下腰，让学姐双脚落地，贴心地帮他摆脱这尴尬局面。你小子竟然把我骗得团团转！清水茜眼睛眨了2下，随即像无事发生一般，继续扯着学生的领子怒吼起来。少女的脸上充斥着愤怒的潮红，情绪特别激动。凌霄甚至感觉自己脸上被喷了几颗口水星子。学姐，何出此言？我什么时候骗过你啊？凌霄觉得备受冤枉，他一个诚实正直的5好青年，怎么会做骗人的事情？你不是说你年段排名382吗？清水茜咬牙切齿地摇晃着这名学生的脖子。如果不是这个小子，他怎么会以为小队全是吊车尾？他一路提心吊胆，操碎了心，生怕这几个学生被异兽宰了。结果一看，好家伙，个个都是高手。这4人至少拥有年段前50的水平，冲击个 A 评价都没太大问题。可我确实是382名啊！你还想骗我？还想骗我？是不是以为我好欺负？清水茜眼睛瞪大，脸越凑越近，像不良少女一样特意扭面容，
试图让自己看起来更加凶狠有气势。枪！不好意思，两位，打断一下。庄剑与刀盾相撞，打断了记录员和凌霄的友好交流。他眼睛注视着黑风山方向，轻笑说道：“那边好像有大家伙过来了。”砰砰砰，树木遭受到巨力扫荡，枝干破碎断裂，轰然倒塌。几百米远处，一只肩高接近5米的庞然大物，正一步步笔直地往这边走来。它外表接近棕熊，通体红棕色，毛发粗糙尖锐，犹如根根钢针劈过全身。熊掌上挺着5根黝黑锋利的巨爪，随意挥下，旁边的树木宛如遭受了切割机的巨砍，砰然碎裂，断面平整光滑。凌霄定睛一眼，那恐怖的钢爪表面正流淌着一层灰色的气体，犹如烟雾一般。这只异兽会使用威能缠绕。地级异兽，赤棘大熊。清水茜手持着巨锤，死死地盯着对面的巨熊，脸色冰冷凝重，但并不畏惧。他娇小的身子上，无形的气势节节攀上，灰色的焰沙从手中涌出，包裹了手臂与垂身。你们几个离我远一些，这只可不是考核用异兽，把它交给我来对付。虽然在对着后方学生小队说话，但清水茜眼睛一直紧盯着对面的异兽，不敢有丝毫松懈。对于双方而言，这几百米距离简直就是转瞬即逝，无法带来任何安全感。他并不担心自己会输给这只异兽，但就怕学生们在旁边束手束脚。那缠绕着威能的巨爪，哪怕只是擦到，也能瞬间撕碎他们的肢体。白闪挠了挠头，有些困惑地问道：“学姐，地级异兽不允许学生们狩猎吗？”这句话直接把清水茜整脑淤血了。他嘴巴抿起，刚要吐出粗鄙之语，但林中接连传来的骚响，直接让他身子僵在了原地。肩高接近2米，身上弥漫着灰雾的幽影巨狼，拥有着尖锐硕大的灰角，牙齿狰狞锋利的视肉麋鹿，体长超过15米，鳞片上闪烁着灰芒的双角巨蟒，通体黝黑，獠牙上发散着灰雾的鬼面獠蛛。绝望！清水茜手脚一阵冰凉，上天就好像跟他开玩笑一样，平时偶尔碰到一只的地级异兽，此时就像扎堆了一样齐聚在一起。这里虽然是森林西侧，但离黑风山还有一定的距离，为什么会有这么多地级异兽在这？该怎么办？现在别说保护学生了，这么多异兽围攻，他自己都可能活不下来。死！捏了捏锤柄，清水茜深深地吸了口气，语气颤抖地向后说道：“你们全速往东跑，我替你们拦。”哈哈，太好了，正好一人一只眼。白闪阳光爽朗的笑声，此时在少女耳中是如此的刺耳。她脑海里的弦香断了一样，猛然回头，破口大骂道：“你们给老娘适可儿！”瞳孔4只燃烧着能量焰沙，武器上附着灰色薄膜。早开好了威能缠绕的4名学生看着突然过激的学姐，8只眼睛里满是关心疑惑。咋了姐？清水茜脸上浮出了苍白的微笑，重新转回脑袋。人家也觉得一人一只确实挺不错的，说：“哈哈哈。几分钟后，您真的不需要帮忙吗？”不需要。你们不准帮忙，敢帮忙我就咬死你！已经解决完的对手的大3学生从背包掏出高糖零食，默默围观着学姐与异兽的战斗。第77章，你是记录官，我们会保护你的。双腿被锤烂的赤棘大熊轰然倒地，缠绕着威能的钢锤猛然挥起，自侧方击向巨熊的甲骨。噗嗤，骨骼破碎，血水喷涌，异兽的眼睛连着一起炸裂脱落。清水茜高举巨锤，自上而下对着巨熊的脑门来了最后一击。砰！就好像西瓜爆炸了一样，强猛的地级异兽头骨炸裂，顿时毫无声息。啪啪啪！一阵掌声响起，清水茜擦了擦额头的汗水，面无表情地转过身来。那几位本该受到他保护的学生，此时正站在身后，连成一排，十分给面子地拍着手掌。明明同样解决了一只地级异兽，但他们的身上却干燥整洁，不见汗水灰尘。清水茜眼睛瞥向周围的4只异兽尸体，被大剑劈成2半的幽影巨狼，被长柄大刀斩首的噬肉麋鹿，被宽刃战刀剁成好几段的双角巨蟒，被巨斧劈碎脑门的鬼面獠蛛。每个人赢得都比他轻松干净利落，而他们仅仅是4位大3学生。清水茜眯了眯眼睛，语气低沉地问道：“你们每位的年段排名是多少？”白闪老3，林雪第2，庄剑宇第1。果然是这样。清水茜深深地吸了口气，脸上露出了释然的苦笑。从他们解决地级异兽的速度就可以看出来了，只有年段最顶峰的几位才能在大3时期拥有匹敌，甚至超越地级猎人的力量。凌霄，我真的是382名，吃我一腿！清水茜跳起来，狠狠踹着凌霄的屁股。好了，对这位满嘴谎言的坏学生略施惩戒后，清水茜收敛情绪，正色道：“你们接下来肯定是要刷评价是吧？
四人纷纷点头。那我们就继续往前探索，在走出森林之前，应该凑齐异兽数量。西侧森林异兽密度还是挺高的。庄建宇拿起手机，划开地图。我看了下路线，可探索范围好像包括了黑风山山脚地带。哈哈，学姐，那里异兽是不是非常多？白闪高举巨斧，笑容里充满了跃跃欲试。林雪抬手一指远处的山峰，语气肯定地说道：“就去那里了。”清水倩抿了抿嘴，眉角垂成了正八字，弱弱地说道：“那里有很多地级异兽。”点头，我可能打不过他们。说这句话的时候，清水倩毫无底气，声音越来越低，脸上充斥着羞耻的红晕。凌霄和同伴们对视了一眼，转过头，将手放置于学姐的肩膀。接着，他模仿白闪，对着清水倩竖起大拇指，露出了阳光爽朗的笑容。没关系，你是记录官，我们会保护你的。清水倩，莫大的悲伤笼罩了心头，少女的眼角湿润，真的要哭出来了。她清水倩可能是有史以来第一个被学生保护的记录官，全身覆盖着重甲，犹如一台陆行坦克般的巨角怪蜥正在狂奔。它深棕色的长角犹如倒钩獠牙，上面缠绕着能量薄纱，看起来攻击性十足，十分骇人。凌霄一个侧身躲开了异兽的正面突袭，缠绕威能的巨剑挥起，砍向异兽的脖颈。扑哧轰，剑锋破开重甲，砍进去小半，但没有将它斩首，反而被巨力弹开了。哞！巨角怪蜥吃痛惨叫，硕大的伤口处萦绕着能量雾纱。在最关键的时候，他感受到危险，用威能缠绕抵住下落的刀刃。虽然成功保住了性命，但冲击波在他窗口内爆起，直接掀开了大块的皮肉。每只异兽对威能的使用也是有熟练度之分的。通过狩猎多只异兽的对比，凌霄也发现了某些规律。考核用异兽并不会使用威能缠绕，但身体会无意识地使用威能充盈。而地级异兽，它们会在爪子、尖角、獠牙、鳞甲上附着威能，但大多数是本能，不会去灵活控制。只有少部分比较强大，也可能是活得比较久、战斗经验丰富的地级异兽，比如说这只巨角怪蜥，它就能熟练使用威能缠绕。要不然刚才那剑它就不仅是重伤，而是该头颅落地了。哞！疼痛使这只异兽彻底愤怒了，它猩红的兽眼中掠起薄纱，四肢、脖颈、侧腹的重甲上也涌起灰蒙蒙的雾气，狂暴的气势在一步步攀升。看来怪蜥把凌霄当成了强敌，开始不吝啬能量了。这个姿态应该是类似于战士们的超频模式，并且他很聪明的在脆弱部位也裹上威能。凌霄挑了挑眉，果然越靠近黑风山，高危的地级异兽也越来越多了。这只巨角怪蜥其实比大多数地级猎人要强，如果让学姐上，还真不一定是他对手。当然，在现在的凌霄手里，他还是略显脆弱。砰！瞬间出现到异兽身侧，凌霄高举大剑，也不在乎对方威能缠绕与重甲，直接挥下。扑哧！膝头掉落，鲜血喷涌，异兽尸体倒了下去。现在的凌霄在力量上是货真价实的怪物，远远超过了地级猎人的范畴了。更别说他那极度夸张的能量密度带来巨大增幅。一旦开启灰烬模式，再使用威能放出，凌霄也不知道自己的实力在什么水平了。只能说大多数的 C 级猎人应该不会是他的对手。看了下同伴们，庄建宇跟林雪的对手也奄奄一息了，看起来马上就要结束了。白闪仍在和一只袋鼠厮杀，你来我往，打得不可开交，战斗还在白热化当中。至于清水溪学姐，她躲在中心的巨树下，表情哭丧，握着锤柄的手掌因为太过用力，已经开始泛白了。为什么森林会有这么多高危异兽？他们不是被封锁在山上吗？这喃喃自语的模样，可以说相当紧张无助了。看着走来的凌霄，清水倩眼睛顿时一亮，随即便重新绷起小脸，装模作样的说道：“你们每人的猎杀数量已经达到5只，再待下去也没啥意义。我们还是结束考核，趁早回去休息吧。”好，等白闪那边结束吧。凌霄轻笑一声，也没有再去逗弄这位学姐。黑风山山脚附近的森林，高危的地级异兽实在太多了，许多都不是清水倩可以应付的。哪怕是白闪，在经过4、5轮激战，现在也有点状态消退了。虽然凌霄仍感觉意犹未尽，但为了同伴的安全，还是得见好就收的。以后成了猎人，这种日子还长着呢。对着已经解决掉异兽的庄建宇，林雪打了个招呼。凌霄刚要把视线移到白闪那边，但突然身子一怔，猛然转身看向黑风山方向。目之所及，森林树木一片安逸，看不出与之前有什么区别。但凌霄没有放松，他的眼睛一直注视着山顶方向，脑海中敏锐的探查神经发出了预警，这是那些地级高危异兽无法带来的感觉。某些能对他造成威胁的强敌就要出现了。第78章 C 级异兽玄黄与蓝白奔涌。
怎么了，凌霄？看着凌霄突然严肃的表情，清水倩面露疑惑，小声的问道。庄建宇顺着凌霄的视线向山峰方向看去，那里是不是有东西要下来了？林雪眨了眨眼睛，略带好奇的问道 ：“C 级异兽？”凌霄沉吟了一会，不太确定的点了点头。C 级异兽肯定有，而且不止一只。28点的精神带给了凌霄极其优秀的威能感知能力，有2股骇人的能量波动，密度很高，量级也很大，应该就是 C 级异兽。但在他们的后方似乎还存在着零散的威能波动，有大有小，因为距离太远了，凌霄无法感知清楚。情况有点危急，但也有好消息，那些异兽都比他弱。C 级异兽，他们怎么能跑下山的？一听到 C 级异兽，清水倩顿时大惊失色，她语气惊慌地提议道：“我们赶快逃吧，这可不是开玩笑的。”哈哈，被锁定了，估计跑不掉了。凌霄将手放在学姐的肩上，能感觉到她的身体在微微颤抖。别担心，放异兽出来的人有分寸，强度在我们能应付的范围。哪怕用屁股想，凌霄也知道这是人为事件。按学姐的说法，这附近平时应该连高危的地级异兽都不会出现，哪像今天这样，连 C 级异兽都蹦出来了。再结合他们的分组，凌霄大概猜到是哪位大人搞的手脚了，也就是他才能这么清楚学生的底细。这只肌肉袋鼠真的好猛啊，我差点没打赢它，哈哈哈！身上挂着几处彩的白闪一边大笑走来，一边拿着绷带包扎伤口。看到全体的目光都在注视着某一方向，白闪脸上浮出一丝好奇。咋了？你们都在看啥？扑唰，4到10几米宽，凛冽高凝，弧度弯曲的威能锋刃呼啸而来，他们撕开空气，斩断沿途的树木，直奔凌霄一行人。枪！玄黄晕染空气，2把无人握持的合金长剑爆起，凌空斩下，在众人前方的空气中划了一道 X。是威姆合金的钢刃与能量爪印相触，震起火花与巨大的冲击波。双方在空中僵持了半秒，爪印开始龟裂碎裂，滋滋作响，随后啪的一声轰然碎裂，零散的威能碎片消散于空气之中。威能放出，那是 C 级异兽的威能放出。清水倩学姐惊呼一声，又立马看向了身周漂浮着玄黄光点的庄建宇，瞪大了眼睛。这是异能？庄建宇原来是异能使吗？庄建宇没有解释，只是面色森严地看着攻击迟来的方向。在茂林之中，缓缓地走出了一道兽影。那是一只白色的雄狮，和其他强大的异兽相比，它的体型有些娇小，身高约2米，体长也才3米多。长长的鬃毛披散于脖颈，步伐沉稳优雅，青色的兽瞳中燃烧着灰焰，给人一股恐怖的压迫感。清水吸咽了咽口水，口齿干涩地说道： C 级异兽，白玉狮子。雄狮的视线瞥向空中的长剑，瞳孔中火焰荡漾，似乎察觉到了什么，目光直接锁定了某位长发剑仙。庄建宇淡然一笑，眼瞳犹如琥珀，散发着玄黄光泽。看来他把剑宇当成狩猎目标了，那这只异兽我就接下了。他持刀提盾，空中2把长剑飘荡，正面走向了对手。他难道想单挑 C 级异兽？这也太冒险。清水倩的话还没说完，另一侧的树林里又是一阵巨响，一团直径接近半米的灰色光球轰然而来，里面蕴藏着恐怖的能量波动，躁动不安，犹如一颗即将落地高能炸弹。蓝白涌动，厚度1米以上冰之城墙拔地而起，阻隔了威能光炮与众人的接触。轰！光炮轰击在冰墙上，引起了巨大的爆炸。恐怖的狂风刮向树木，绿叶散起，离得最近的几棵大树更是枝干弯曲断裂，不知倒地。遭受轰击的冰墙也是充满了裂痕，冰屑纷飞，森凉的寒气更是让周围的温度骤降，犹如身处冰柜之中。林雪蓝宝石般的眼瞳一瞥，冷冷地盯视着自己的目标。那是一只身高超过1米的灰色青蛙，它通体晶莹，舌头卷曲，质感犹如水晶。透过光滑剔透的表皮之下，能看到流动的灰色液体，那些全是高密压缩的威能。灰水晶巨蛙 C 级异兽。凌霄，后方交给你了。留下了一句酷飒的话语，林雪手提大关刀，空中凝聚着几十把冰刃，脚下延伸出长长的冰道。咻！像滑冰一样，少女的身影弹射滑出，飞驰向异兽。看着异能使们潇洒离去的英姿，凌霄嘴角往下一撇。可恶啊！真让这2个混蛋装到了，他们心里肯定暗爽到颅内高潮，恨不得录像回顾的地步。唉，凌霄暗叹了口气，倒也没去抢他们的对手。山上还有一批似乎卡住了，还没下来，到时候肯定得由他来应对。而且看着他们使用异能，穹顶的黑白光力又开始骚动起来了，向外传达着各种消极情绪，排斥、厌恶、鄙夷、敌视、不屑。他们不安涌动，无序变换，似乎想让凌霄将目光移回自己的王座，不要去看外面的妖艳贱货。而凌霄偏不，他就看就看。
他要看到家里黑白粒子妥协，让他异能觉醒为止。林雪竟然也是异能使！清水茜呆呆地望着少女消失的倩影，震惊的小嘴微张。白闪挠了挠头，笑着问道：“学姐，你们那届没有异能使吗？”清水茜微微摇头，无奈地说道：“我们首席听说也是异能使，但我从来没见他使用异能，哪怕年段排位赛，第2名与首席实力断崖太大了，哪怕不用异能，他也能轻松获胜。这倒也是，异能使精神强度远高于普通学生，在威能提取、威能武化上面拥有着巨大的优势。我们真的不用去支援他们吗？”清水茜紧了紧锤柄，不安地说道：“C 级异兽无论肉体强度还是威能使用水平，都不是D 级异兽可以比拟的。”哈哈，我俩现在过去好像有些拖后腿。白闪指了指身上的绷带伤口，哈哈大笑道：“而且他们估计也不想别人插手，毕竟平时可没有能放心使用异能的对手。对人使用异能跟对异兽使用是不一样的，因为异兽死了就死了，不会束手束脚。学姐别担心。”看着女孩眼中仍有些担忧，白闪拍了拍凌霄的肩膀，竖起大拇指：“有我的挚友保底，真有问题他肯定会出手的。”哈哈哈！清水茜抬起脑袋看向了凌霄，这个男人正目不转睛地看着远方的战斗，也不知道是不是他的错觉，那月白色的瞳光中似乎燃烧着黑焰。第79章，以最快的速度碾死他们。将军真的要放第3波异兽吗？身穿军官制服、面容威武的男人眉头皱起，紧紧地盯着眼前的屏幕。那是由卫星以及多台无人机拍摄，再由 AI 智能拼凑的监控画面。大屏里面，2名年轻的异能使正与 C 级异兽正进行着激烈的搏战，局势焦灼，无法短时间内分出胜负。第3波异兽群总共10只，9只 D 级高危异兽，1只 C 级异兽。现在2位异能使正陷入苦战，如果再加上第3波异兽，学生们可能就支撑不住了。威武男人周国立挺起了满是勋章的胸膛，直视着身旁的女人。军武学生是军队与猎人协会的心血，前几名的天才更是人类未来的顶梁柱。这种会造成学生夭折的命令，实在让他无法顺从。哪怕这位是人类将军，是能随手捏死他的顶级强者。哈哈，放心放心，小周你也太严肃了。蓝豹挥了挥手，没在乎手下的冒犯，脸上满是飒爽的笑容。完全没问题的，我可是给他们留了些余力。可是周国立面色犹豫，目光瞥向监控，担忧道：“前2名异能使已经被缠住，他们没有余力再应付一头 C 级异兽了。”不，小周，第3波的异兽可不是给异能使准备的。蓝豹嘴角咧起，笑容里充满了野性。他伸出纤长的手指，点向第3块监控的区域，那位手拄大剑、面容英俊的男性学生。第3只 C 级异兽，外加另外9只 D 级高危异兽，都是给他练手的。我想让他稍微捋清一下自己的实力水平。两边的战况愈加激烈，庄剑宇左手持盾，右手握刀，上面都缠绕着灰色的威能焰纱，2把长剑凌空飞舞，漫着玄黄光泽，急速斩向狮子异兽。而那狮子异兽也没硬抗，奔跑于林间，骑速如电，皎洁灵敏。只有躲闪不及之时，他才会用威能缠绕挡下钢刃，并用爪子隔空还以4道能量找击。而面对异兽的威能放出，庄剑宇或是躲闪，会用威能缠绕手臂，举盾硬吃。狮子试图近身搏杀，但2把长剑一直封锁着他的路线，那玄黄色泽的能量让他不能小觑。如果不用消耗威能去抵抗，哪怕是 C 级异兽的强悍躯体也会被其重创。而林雪这边情况也是十分纠缠，密集可怖的冰刺化为暴雨，不断的轰击向异兽。而那只灰水晶青蛙能量储备甚是夸张，半透明的表皮上时刻流转着厚厚的威能，将低温、冰刺的轰炸都防御在外。并且这只异兽的威能放出使用的相当优秀，长长的舌头蓄力弹出，一道躁动不安的能量炮弹就爆射而出。凌霄还注意到了，他跳起于空中时，4肢的蛙蹼之下会隔空放置一层威能板块，形成踏板，以便他在空中实现2次跳跃。这是威能放出相当熟练的运用技巧。视线在两方的战局间扭转，凌霄的神情十分的专注。同伴们大展手脚的异能令人神往，那飘逸起伏的玄黄，漫天散落的蓝白，犹如色彩泼洒的神秘油画，扣人心弦，让他心旷神怡。而在他被外界的异能光力所吸引之时，穹顶的黑白粒子忍耐已抵达了极限，他们停止了躁动，开始蜂拥汇聚，黑白分明，犹如临阵掠谈的2军士兵。在无垠虚空之中，黑白开始勾勒，他们划过月牙般的弧度，为某个即将诞生的王座铺垫框架。四周充斥着低沉兽吼、嘶鸣，一只只庞大且充满压迫感的身影正咄咄逼近。怎么可能？清水茜目光惊惧地环视着四周，浑身漫起了鸡皮疙瘩。巨齿鳄鱼、黑色蝰蛇、血色山羊、巨爪灰狼，这些全部都是地级的高危异兽。
这近10只异兽不知道从哪里跑出来的，等众人发现之时，他们已经深陷包围之中。猎！猛禽的厉鸣声响彻天地，让清水茜浑身一颤。他猛然抬头，凝视着天空中的巨影。那是一只翅展超过10米的庞然大物，它徘徊于几百米上的高空，羽毛泛着漆黑的光泽，尖长弯曲的鸟喙犹如钩镰，流淌着灰色的脉络。那翡翠般的壁瞳里浮现着残暴与戏谑，似乎准备欣赏一场对人类的猎杀演出。嘿，黑翼金刚雕，那可是 C 级异兽啊！清水茜的俏脸中一阵煞白，干涩的话语中蕴含着无力和绝望。哎呀，好像真的麻烦了。白闪挠了挠头，脸上也没有了笑容，表情极其严肃。哪怕是他也觉得显得现在处境相当不妙了。挚友，我现在貌似只能挡下一只。转过头，白闪看向凌霄，瞳孔顿时急剧紧缩。小心！那是一只身高超过2米，体型远超同类的隐刃螳螂。他隐身潜伏到了凌霄附近，金属般的巨镰高高抬起。不只是白闪，清水茜也注意到了。他嘴巴张大，目眦欲裂，都来不及发出声音。可异兽的镰刀已化作流光，急速斩向猎物脆弱的脖颈。而那个被袭击的男人现在仍呆呆地注视着远方异能使，似乎对一切毫无察觉。在白闪、清水茜绝望的眼神中，斩击触及了凌霄的脖子。咔嚓，什么东西飞了起来，不似人类的头颅，反而像一把弯折的巨镰。隐刃螳螂呆愣在原地，庞大的复眼紧盯着自己折断的前肢，似乎无法理解眼前的一幕。凌霄将目光收回，散去脖上的威能焰杀，也没有说话，只是把视线缓缓移向身旁的异兽。轰！右拳挥出，在隐刃螳螂毫无反应之下，他的脑袋炸裂了，化为碎屑，飘散树林之中。熊！灰焰燃起，爆裂，消散于空气中。身穿灰烬战袍的男人走了出来，他脸上爬着焰痕，右手握着被威能包裹、长度已接近2米的灰岩大剑。凌霄面无表情地环视了一眼身周的异兽，眼神十分冷漠。对于这些想打搅他飞升的臭虫，他相当的不爽，所以要以最快的速度碾死他们。趴下！哎！清水茜被凌霄的灰烬模式震到，仍处于精神恍惚的状态。但白闪可反应过来了，他左手对凌霄竖着大拇指，右手捏在了清水茜的脑袋上，笑容爽朗地按了下去。砰！两人瞬间扑接在地。凌霄提起灰岩大剑，从右到左挥出了巨大的扇形。扑唰！深灰色的斩击迸发扩大，如同上百米宽的月牙，将附近的异兽揽盖其中。第80章星剑汇成，异能觉醒。深灰月牙急速掠过，快如流光。斩击经过沿途的巨木，就好像菜刀划过了豆腐，没有丝毫停顿，直奔附近地表的所有异兽。好！扑唰！断躯飞起，鲜红喷涌，瓢泼的血水泼洒于森林大地。砰砰轰！而就在这时，沿途的树木才发觉自己被那灰色斩击所波及，粗壮的树干纷纷倾斜、滑落、倒塌，断面平整，光滑入镜。凌霄略眼望去，有5只异兽瞬间暴毙，或是腰斩，或是斩首，而剩下的3只，一只铁甲巨象，一只盾臂怪猿，一只钢脚跳蚤。前2者将全身威能集中于防御，以身受重伤的代价挡下了这一击，后者瞬间跃起了数十米，毫发无损。凌霄脸色毫无变化，再次挥出2道竖向的剑气。这次那2只地级异兽已没有能量抵挡，恐怖的斩击切过兽躯，将它们直接分成2半。随后他的目光移向了树林上方，那只半米高的钢脚跳蚤已经吓得亡命逃窜，它弹跳于树干，以每秒数10米的速度逃离这里。但凌霄不打算放过它。轰！地表凹陷龟裂，凌霄的身影化作一道灰色的流光，爆射向空中。深灰色的火焰踏板浮现于空气，战靴踩下，空中爆起直径100米的冲击波。轰！轰！轰！凌空3段加速，凌霄后发先至，瞬间跨越了数百米距离，与弹跳于空中的异兽并肩而去。钢脚跳蚤黑溜溜的眼球转动，凝视着身旁的人类，似乎在疑惑对方何时出现的。但下一秒，他的问题就消失了。燃烧着灰焰的鞭腿挥过，犹如攻城巨锤，轰击在异兽胸腹。砰！钢脚跳蚤炸开了，他的躯体碎成上百道零件，归落于森林大地。啪嗒！脚踩着用威能放出做的火焰踏板，凌霄屹立于森林上空，丝毫没有想要庆祝的情绪。他的眼睛直勾勾地盯着同伴的上方，那只翅展超过了10米，徘徊于数百米高空的 C 级猛禽异兽。轰！冲击波再次爆发，凌霄冲天起，犹如一颗不断加速的逆飞流星，带起深灰色的尾焰。烈！黑翼金刚雕的臂瞳里已经不见任何戏谑，刚才的斩杀让他清楚认识到了，眼前的人类是真正的硬骨头。他调整方位，巨翅挥下，
突突突突，强悍的威能化作数百根羽状的利刃，森厉害人，犹如铺天暴雨一般轰击向对手。烈异兽亢奋高鸣，似乎想欣赏人类被轰成碎块的美景，但事与愿违，迎接他羽刃的不是猎物的血肉，而是数十道宽广强悍的剑气。砰砰砰，没有所谓的势均力敌，那些威能羽刃与弯弧的斩击相触，瞬间破碎，在空中引发剧烈的爆炸。深灰斩击的所蕴含的威能，无论是量级、强度、密度，都远超异兽的羽刃风暴，就像途中碾过了苍蝇一般，数十道剑气完好无损，以恐怖的威势掠向猛禽异兽。黑翼金刚雕被这幕吓得肝胆尽碎，他急忙转向俯冲，灵巧躲过了绝大多数的剑气，实在避无可避，再用威能附着于金刚般的巨爪，强行抗下剑芒。而在他忙于抵抗威能斩击之时，凌霄的身影已经赶到了他面前。烈猛禽异兽厉声高鸣，雕如后仰弓起，尖长弯的鸟喙缠绕燕杀，犹如金刚石雕成的钩镰猛然击下。轰！黑翼金刚雕的脑袋动不了了，一只燃着灰焰的左手强行扼住了他的长喙。那只手上的能量密度高到他无法理解，不仅直接防住了他的攻击，其力量更是完全压住了他的颌骨，让他张嘴都做不到。噗嗤！剑光掠起，凛冽的灰芒在猛禽场景中爆发，碾过上面的威能遮罩，撕碎羽毛，切断血肉筋骨，全部一刀两断。数百米高空，庞大的躯体俯冲掉落。哇！白闪、清水茜连忙向外跑，远离巨物的落击范围。轰！轰！两道巨大的轰鸣声中，土地塌陷炸起，环状的冲击波袭向两人，撕扯着他们的前发。清水茜定睛一看，庞大的异兽尸体旁边站立着一位身穿灰岩战衣的男人，他的左手随意地抓着猛禽的头颅，表情很是平静，就好像刚才只是出去散步了一圈。怔怔地看着黑翼金刚雕的尸首，清水茜嘴唇微张，喉咙里吐不出一丝话语。这个男人到底是怎么回事？那匹敌 C 级猎人的肉体力量，那浩瀚如海的能量储备，那贯穿天地的灰色剑压，这些东西根本不应该出现在一个在校学生身上。哪怕在 C 级猎人当中，又有多少人能做得比他更好？清水茜抬起头，把视线移向凌霄的面庞，却看到这学生也正望着这边。他看了看少女，又看了看手中的头颅，脸上露出了恍然大悟的表情。丢！砰！娇小少女被黑翼金刚雕的脑袋砸倒了。你干嘛啊？清水茜满脸异兽鲜血，双手撕扯着凌霄的脖领，面目狰狞地做起了引体向上。身上挂着一只学姐的凌霄满怀歉意，他还以为对方看上了猛禽脑袋，想吃 C 级异兽的烤鸟头呢。散去了灰烬模式，凌霄转过身子，直直地看向了异能使的战场。那边的局势也要进入最后阶段了。穹顶之上，玄黄、蓝白两道光柱直坠而下，充盈着双方战场。庄剑宇御使着数十米长的玄黄器剑，浩然斩落，犹如有无形的巨人在倾泻愤怒，将白玉狮子一剑剁碎。凌雪屹立于冰山之上，右手高举，无尽的白蓝光点蜂拥汇聚，在空中形成了直径超过10米的蓝色光球。玉手挥下，由威能与极寒构成的光球坠向大地。轰！啪嗒啪嗒，剧烈的冲击过后，是万物被冻结的声音。大地、树木、花草、岩石，以及那只化为冰雕的 C 级异兽。目睹了这一切后，凌霄缓缓地闭上了眼睛。云端之上的王座已经出现了，星剑绘制已完成，异能觉醒，获得祝福，璀璨群星之馈赠，获得称号王座储君。当右军握有力量，星王才将觉醒。凌霄重新抬起了眼帘，眼瞳月白，皎洁如玉，宛若天上的圆月。而在月瞳的中心，漫溢着不祥的漆黑，犹如可怖黑焰，神秘不安，无序晃荡，似乎在预示着，当那黑焰熊熊燃起之时，月白就变少了。第81章两轮弯月。监控里的战斗已然结束。身穿军官制服的周国立愣了一会，英武的面容上满是诧异。咋样，小周？这届的学生很不得了吧？蓝豹啪啪拍着男人的肩膀，脸上满是畅快的笑容。是的。周国立回过神来，凝视着那名手持大剑的学生，由衷赞叹道：他的综合水平，即便在 C 级猎人当中也算是出类拔萃的。再加上2位异能使，这届学生的高端战力确实非同寻常。异能很稀有，并不是每届学生都能有异能使诞生。往届学生中如果没有异能使，那白闪的水平已经能担任首席了。这届大三生能拥有庄剑宇、凌雪2名异能使，以及1名丝毫不输于他们的黑马学生，在高端战力上可以说相当豪华。如果周国立的记忆没出错，这应该是近10年来潞州军武最优异的一届学生。哈哈，如果让校长老头知道，他肯定乐得嘴巴都合不上。
蓝豹抓着自己的马尾，脸上露出了不怀好意的笑容。你说，我先把他脑袋上的毛拔掉一根，在老头要发疯的时候，把这消息告诉他。他的表情是笑还是哭？我猜他老人家会边笑边哭。周国立绷住了脸，不敢把自己的心里话说出口。老校长虽然几百岁了，但也是货真价实的 A 级猎人。别看他现在老态龙钟，好像随时能嗝屁的样子，真发起火来，捏死他不还是跟玩一样？而且人家的将军军衔可还在呢。老校长也是他周国立的顶头上司啊。哈哈，算了算了，挥了挥手，蓝豹打消了这个念头，笑道：等期末排位赛他就会发现了，我到时候再近距离观摩观摩。这里的树原本有倒这么多吗？庄建宇手抵着下巴，环视着周边的树林，脸上满是疑惑。而且这种断面为啥像威能放出的气刃造成的？林雪眯了眯眼睛，面无表情地看向了旁边的男人。他们被你和那只狮子的战斗波及到了。凌霄啃着零食，面不改色地说起了谎。是吗？庄建宇挑了挑眉，嘴角带起一丝戏谑。我还以为某些人偷偷练成了威能放出，特地藏起来，不想让大家知道呢。随即他就好像刚发现了地上的尸体一样，浮夸地大叫起来：哟，这不是 C 级异兽黑翼金刚雕吗？是哪位大佬把他从天上砍下来的？对此，凌霄双手握住娇小少女的侧腰，将其高高举起。是清水茜学姐干的，老娘宰了你！清水茜双腿锁住了凌霄的脖子，施展了出色的绞杀柔技。虽然付出了这么大的代价，但凌霄的狡辩根本没人相信。坐军方战车回去的路上，庄建宇、林雪都在用看藏狗的眼神盯着他，这让凌霄失落地叹了一口气。不能在排位赛用剑气赢他们一手，实在太让人遗憾了。回到基地，天色已经暗了下来。众人在食堂吃了晚饭，去医务室处理了一下伤口，便回到了宿舍准备休息了。毕竟高强度战斗了一天了，身体还是比较疲惫的。洗完澡后，凌霄带着大剑一个人来到了阳台。宿舍的其他人已经呼呼大睡了，现在房间很安静，就他一个人还在蹦跶。晚风徐徐，清凉宜人，树枝上轻响着蝉鸣，似乎在迎接即将到来的盛夏。凌霄深吸了口气，抬起眼帘，双瞳已染上了月白，黑焰在不安跳动。世界不一样了，蓝的更蓝，红的更红，氤氲多彩的光点在空中荡漾，自由零散，无忧无虑。凌霄没有调用体内的威能，没有使用针眼，但他还是看到了这个五光十色的能量世界。这种感觉跟使用针眼时不太一样。针眼是将眼睛充盈缠绕上威能，强行提升了眼睛的等级，去获取观测世界的能力。而凌霄现在更像是直接获得了权限，只要他愿意，哪怕没有威能，他的眼睛也理应看到真实的世界。注视着空气中这些无主飘荡的能量光点，凌霄眨了眨眼睛，将自己的意志下达出去。停住了。在凌霄的精神触及他们时，附近所有的威能粒子都停了下来，就好像流民接受了君王的招抚，他们开始服从凌霄的命令，染上全新的颜色。漆黑延出，月白漫起，阳台上的光力只剩下了这两种色彩。他们就好像侍奉同一君主的两个军队，左右分明，互不侵犯。凌霄伸出右手，光力开始涌动汇聚，他们依附于掌心两侧，看起来乖巧静谧，毫无攻击性。但凌霄可是知道自家情况的，这黑白光点与和平完全扯不上关系，它们代表着两个极端的破坏性。抬起头，阳台灯光闪耀，硕大的飞蛾围绕着赤灯扑腾飞舞，不知疲倦。凌霄注视着飞蛾，心念一动，掌心的月白升起，凝聚变幻，犹如一小轮月牙逆飞而上。白色的月牙划过空气，但没有发出一丝声音，很是梦幻。它就犹如一道流光，直直击中了天上的飞蛾。飞蛾停了下来，它的翅膀收合，身躯僵硬，垂直地往下掉落，就好像突然陷入了睡眠一般。咻！又一道流光直掠而起，但这次不是那梦幻般的月白，而是纯粹的漆黑。漆黑的弯月燃烧着黑焰，锋利暴躁，带着令人不安的噪鸣声，与掉落的飞蛾相处。噗！飞蛾的躯体消失了，化为肉眼不可见的基本粒子，彻底的消散于空气之中。月白代表着梦幻，它触及的是抽象领域，精神、意志、概念、规则等等。那道白色月牙击中了飞蛾，它的肉体虽然毫发无损，但已经没有了生命的自我。说神棍一点，那就是灵魂已经破碎了。虽然看起来很恐怖、很高端、很无敌，但那只是因为使用对象是只飞蛾罢了。生命是有肉体的，它会阻碍月白能量触及灵魂。凌霄感受了一下，仅仅是穿透那只飞蛾的躯体，已经让那道月牙消耗了接近1成的能量了。如果想靠它杀死异兽，消耗的能量估计能让凌霄将他们挫骨扬灰数十遍了，可以说相当得不偿失。他所针对的就应该是抽象的东西，比如说精神力。
又比如说方文上次提的那种灵魂生命，凌霄也不太清楚，他见识的东西实在太少了，异能也才刚觉醒，一切都得慢慢熟悉，慢慢练习。至于黑焰，那可就实际多了，它就是最纯粹的能量，最极端的破坏力，没有牵扯任何梦幻与抽象，只针对现实事物，锋利、尖锐、暴躁、混乱、不稳定，不管是树木、矿石、金属、肉体，统统撕碎、穿透、毁灭殆尽。凌霄左手平举大剑，燃着黑焰的手指轻轻抚上剑身，赤，就好像按在了橡皮泥上，手指微微凹了进去。凌霄滑动手指，剑身上面一道符合他食指宽度的划痕出现了。第82章10月雨斩击，这可是对异兽用的威武合金武器，无论是 C 级异兽还是之前的凌霄，哪怕使用威能都无法让他的刚刃受损，但在这黑焰下，他却显得如此柔软，如此脆弱不堪。有什么可以抵挡这个能量吗？凌霄设身处地想了想，如果是他被这漆黑能量所攻击，该如何防御？除了躲避以外，似乎只能用威能强行进行抵消了。无论是月白还是黑焰，都是某种威能粒子，只不过它们的特性完全不同，所擅长的领域也截然相反。既然是威能粒子，那么理所当然可以用自己的威能进行抵抗。只不过想要抗下这黑焰，不仅对自身的威能密度要求很高，所消耗的能量估计也是相当夸张的。自己的异能很危险，心里明了这一点后，凌霄闭上了眼睛，精神在拔高，思维逐渐空灵。等他再次睁开了双眼，已经身处星空，凌驾于云端之上了。不，按照蓝豹老师的说法，这里是他的王座，是这个世界上专属于他的领地。面前已不再是一片虚空，而是一轮巨大的圆月，它的直径接近100米，由黑与白两种颜色组成。月牙皎白，弯着优美的弧度，透露着梦幻安逸。而在月白之外的部分则混乱躁动，燃烧着漆黑不祥的烈焰。整个圆月看起来并不似一体的，反而像一黑一白两轮残月强行拼凑，揉成了一个整体，透露着怪异不协调。不过这毕竟是自己贪心不足造成的，凌霄表示很理解，也很满意。身处王座之中，凌霄久违地打开了面板，姓名凌霄，称号王座储君，潜力点0，力量21，敏捷19，体质28，精神33，异能10月，祝福璀璨群星之馈赠。10月，凌霄勾起了嘴角，轻笑了起来。这个系统还给他的异能取了个文雅的名字，但实际上凌霄的异能的本质只有一个，那就是斩击，能切断万物，劈碎天地，诛灭异兽，弑杀神明，象征着最强的斩击。在儿时看到的那道 S 级强者的刀光，让他下定决心走向猎人之途，那是他最初的憧憬，内心最深的激动。无论是那梦幻的月白，还是那不祥的黑岩，都只是构筑他异能的基本威能粒子罢了。之所以会有两种，那是因为凌霄的内心并不明确，斩断规则概念与斩断宇宙万物，哪个才是最强的斩击？这个让凌霄内心深深困扰，他觉得都好强啊，但很可惜，并没有能同时满足这两种需求的威能粒子。这月白与黑焰已经是最符合他需求的能量了。不过系统的这个10月命名的还挺准确的，从外表上看，凌霄的王座像一个正在进行着月食现象的月亮，只不过蚕食着月白的不是无光阴影，而是漆黑的烈焰。从力量角度看，他的两种异能粒子只是同意了和平共处，共同构建王座，但他们并不愿合作，更不愿交杂在一起。他的异能就像月食，盈缺相抵，黑焰多了，月白就少了。在现实中，凌霄无法在黑焰上附上月白，他们相互抵触，绝对不愿合作。这也就代表了他的每道异能斩击只能有一种特性，而在星空中，他们也不愿交杂共处，反而泾渭分明。这颗圆月就是他的王座，或者说能量仓库。他现在刚刚构建，还能扩大，还能继续同化，吸取星空中的威能。但这个能量仓库是有一个上限的，他根据凌霄的精神强度决定储能上限。凌霄现在可以同时吸收储存两种威能粒子，但哪种颜色多就得由他自己做决定了，反正总量固定在那。唉，凌霄摇了摇头，轻叹了口气。事情并没有十全十美，但结果还是相当不错的。也许以后他变强了，异能使用也更加熟练，这种情况就会发生改善吧。还有林雪说的异能觉醒，能获得星星的祝福，原来是真的呀！璀璨群星之馈赠，精神+5，精神成长速度正100%。看了眼精神属性，凌霄顿时脸都要笑歪了。怪不得蓝豹老师会说异能使是群星的眷者，原来还有这种福利，直接给他省了5个属性点。
至于精神成长速度，还是可以的。现在看起来有些聊胜于无，但等以后加点慢了，这个属性的优势就体现出来了。凌霄猜测，庄剑宇跟林雪以前精神属性也是10点，异能觉醒后加了5点，然后又靠着这个 buff 自己提升了1点。不过属性越后面差距越大，凌霄的5点可跟他们的不一样，相比于28点的时候，他的精神强度直接翻了好几倍。还有就是系统标识的称号原来也是有加成的。王座储君，当星之王座降于大地，异能强度正100%，也就是说，当他把仓库拉下来，他不仅可用的能量变多了，连异能的强度也提升了1倍。庄剑宇的那柄玄黄光剑，以及林雪的那个冰寒光球，是不是就相当于王座降下后的大招？怪不得之前都不放。而且不知道为啥，明明他连别人异能名称都看得到，但就是看不到别人面板里的称号和祝福。这两属性有这么特别吗？搞清楚这些后，凌霄也决定开始增加仓库储量了。王座吸收童话星空中的威能，并不需要他运转什么功法，而是只需要他下达命令。有了他的首肯，这个10月就会自己去成长，直到抵达凌霄的上限为止。思索了一会，凌霄确认了黑焰与月白的比例7比3。目前看来，黑焰的力量实在很多，月白的属性虽然很高大上，但目前对他来说有些派不上用场。等他以后成长了，或者眼界变高了，这些比例还是可以调整的。而且以凌霄的精神强度，这3成月白威能的储量估计已经远超多数的异能使了。打定如意，凌霄对10月下达了自己的意志。星空之间，黑白王座闪起一道白光，似乎在向世界宣告储君的意志。在王座的周边卷起了一道无形的漩涡，海量的威能光力被吞噬吸入。等光力经过漩涡抵达那轮10月之时，它们的颜色已被黑白所替代。第83章，绿色笼罩着你。实战考核结束后，潞州军武大学开始了最后的期末排位战。实际上，在大3学生前往异兽基地前，大1、大2的比赛已经开始进行了。等大3比赛进行到一半的时候，前2个年段的排名已经出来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所谓年段排位赛并不是一锅乱炖，而是有事先进行成绩划分的。像年段前列的学生，他们的所有科目包括实战考核成绩全部达到了 A 评价，实力与正常学生差距明显，肯定不可能参与同一片赛区比赛，不然就是浪费比赛时间。这些年段最强的比赛以前被叫做5A 排位赛，现在多了威能5化，应该叫6A 排位赛了。它的开始时间最晚，一般都是等到所有赛区排名结束，再由该年段教导主任亲自举办进行。而这时候，几乎全年段的师生都会去围观。现在想来，这可能是学校有意为之。这些顶尖学生的战斗就相当于一个年段盛会，让大家都能观赏参与。除了一些自闭学生，比如以前的凌霄同学。而除去最后的6A 排位赛，整个大3 400多名学生总共分为了 A、D 4个赛区，每个赛区的实力各不相同。A 级赛区基本上都是班级实力优异的学生，而 D 级赛区几乎都是年段吊车尾，那些很可能无法毕业的学生。赵思雅跟陈菲菲都在 A 赛区，凌霄、方文2个无所事事6A 学生就在下面啃起了零食瓜子，进行强势围观。哦啦，哦啦，哦啦！长宽30米的擂台上，赵思雅毫无保留的解放威能，双拳急速挥舞，开始了最后的决胜进攻。他的对手是一名一般的壮汉男生，实力跟他在伯仲之间。两人已经打了快20分钟了，现在基本都是脸上青肿冒血，全身伤痛不支的阶段了。面对赵思雅的爆发进攻，那名壮汉双手颤抖前举，试图守下这波攻势，但已是强弩之末的他，最终还是被对手击破了防线。砰！少女那全力过蹲的小拳拳轰在了他脸上，壮汉不知倒地，昏去了过去。叮咚，胜者是赵思雅哟！裁判席上，步法老师许若梅按下了胜负响铃，宣判了比赛结束。医疗人员木门抬着担架，快步跑上台去。他们将壮汉抬起了救助车里，转头便看向了赵思雅。同学，你要不要上车？我不用哈，这边会有人带我过去的。医疗人员们点了点头，关闭车舱，快速启动离开了赛区。赵思雅走出了赛场，浑身的伤痛搞得她龇牙咧嘴，四肢都在微微颤抖。而在外面，凌霄、方文已经提前守在了这里。快快快，凌霄，赶紧带你雅姐去回复点。爬到了凌霄背上，赵思雅双臂搂住凌霄的脖子，浑身无力地瘫在了上面。凌霄背起少女，转头看向了方文。我先过去了，待会陈菲菲就由你处理了。方文轻笑的点了点头。他和方文守在这里，除了围观友人的比赛，也有担当救护车的功能。比起学校车辆的绕道，他俩送过去要快很多。抓好了！哦，轰！深灰色的焰纱裹住了背后的少女，凌霄化为一道火焰流星，直接冲天起，在空中划出一道长长的轨迹。
不到10秒钟，他就跨越了几千米的距离，降落到了学校的中庭广场。这片本由石砖铺盖的灰白广场，此时已经化为了一片碧绿海洋。无论是石板大地，还是广场的上空，全都漂浮着绿叶般的光点，光看着就让人神清气爽，心旷神怡。广场上已经铺好了许多软垫，到处都是伤员和医疗人员。凌霄刚将赵思雅放下，便有一名白大褂姐姐过来检查伤口，在确认她没有受到重大伤害或者缺血过多后，医疗人员帮她简单消毒了一下，便丢下一袋营养食品离开了，是正常的牛奶、面包、鸡蛋、肉干以及1包多维生素软糖。赵思雅像只仓鼠一样，嘴巴塞得鼓鼓的，以极快的频率啃着食物。在她吃东西的时候，周围的绿色光点蜂拥聚集在她的身上，淤青在消散，伤口在结痂，甚至连少女眉宇间的疲惫感都逐渐散去。这些绿叶光点就好像勤劳友善的治疗精灵，带走学生的伤痛，还快速补充着体力。如赵思雅所言，这里是货真价实的回复点。好了，营养补充完毕，我要开始威能提炼了。赵思雅擦了擦嘴巴，原地盘腿，开始提炼威能。凌霄也没啥事了，他转过头看向了广场的中心，那里摆着一套桌椅，主位上坐着一名白衣白褂、鹤发长须、眼眸清明如镜的老人。他手捧茶杯，悠然自得地品着茶水，时不时抬起眼帘，平静地观察着周围的学生们，眼神温和，饱含笑意。林森，大3教导主任，也是曾经的 A 级猎人。这片绿色治疗圣地就是他凭一己之力搞出来的。基本上每年学校举办排位赛的时间，这位老人都会到这个广场上泡茶，顺便制造一片绿叶海洋。也多亏了他，学生们一天能上好几场擂台，大大加快了比赛进程。像赵思雅这种伤势，基本上就是补充好营养，然后提炼1小时威能，就可以原地满状态复活了，相当神奇。这种治疗能力到底是怎么实现的？凌霄伸出手指，轻轻触摸着前方的光点。这些绿叶般的威能光点，特性十分的温和，性格也很安逸。它们依附在凌霄的手指上，攀爬转悠了一会，似乎找不到伤口在哪，便慢悠悠地飘走了。见此，凌霄怔了一下，咋有种自己打搅了他们工作的感觉？咻！突然间，凌霄前方的绿色光点开始排列汇聚，摆出了2个大字：喝茶。凌霄抬起头，看向了广场中央，那位鹤发长须的老人正举着茶杯，轻笑地看着他。教导主任找自己干嘛？凌霄眨了眨眼睛，脑袋里满是迷茫。他好像跟这位老人也没啥交集啊。不过疑惑归疑惑，凌霄还是屁颠屁颠地走了过去。比起在这无聊，能去蹭口茶喝也不错。刚一落座，老人林森便给他递上了茶水，笑呵呵地说道：“凌霄同学，是吧？”“是的，主任，您找我有什么事吗？”“没有没有。”林森摆了摆手，开怀大笑道：“只是听说我家小雪交了新朋友，老夫想着趁机认识一下。”“原来如此。”凌霄恍然大悟，没想到林雪这么把他当朋友，竟然还会跟家里人介绍他。凌霄心里很感动，决定6A 排位赛揍他轻一点。林雪是怎么跟您说的？对于好友在家人面前是如何评价自己，凌霄还是很感兴趣的。他抿着茶水，满脸期待地看着教导主任。老人林森扶了扶长须，似笑非笑地说道：“小雪说，你在几千人面前把他塞进了天花板里。”噗！第84章28王座。可恶，对方来者不善。哈哈！从桌上抽出纸巾，凌霄擦了擦嘴，表情略带尴尬。林雪同学真是心胸豁达呀，竟然会跟家里人讲这种事情。打了小的来了老的，这个世道实在太差了。不，林森摇了摇脑袋，轻笑道：“他一开始没有告诉我们，只不过那天他骂骂咧咧了一晚上，全家都被他吵得睡不着觉了。”老人扯了扯胡子，脸上泛起一丝苦涩。小雪被他们按在了地上，用拖鞋抽了10分钟，才不情愿地透露了这件事情。死！凌霄顿时倒吸一口凉气，怪不得那晚他越喷越起劲，原来是遭受到亲妈的酷刑拷打了。本来经过了几小时文字加抽象表情包攻击，林雪的火都快灭了，没想到那位阿姨中途又浇了烫油，心火爆燃的少女又找上了凌霄，对着他发泄了一整晚。想起了那长达数小时的视频语音攻击，凌霄脸上满是不堪回首。那晚对方的攻击性真的太强了，他纯洁柔弱的内心真的遭受了巨大的创伤。等等！凌霄眉头一皱，发现了蹊跷。他看着老人，有些疑惑地问道：“他都被亲妈、被伯母发现了，为什么后面还能开视频骂我？”林森表情僵住了，他无言地捏起茶杯，抿了一口，随后重重地叹了口气。小雪的母亲还有她的奶奶觉得你做法太过分，不能就这样算了。他俩在网上找了一大堆对人词句，让小雪对着你骂个遍。我孙女和你视频时，
他们就在旁边举着平板，提供攻击词汇的援助。尼玛的，神经病吧！凌霄感觉自己的眼睛在抽搐，他实在无法想象这家的女人到底都是什么性格。怪不得那女的出口成脏，舌战莲花，妙语连珠，字字珠玑，名句用典一个接一个。当时凌霄对喷不过，背对的精神恍惚，都开始觉得这娃没准是个文学才女了。原来对方是开挂来的，哈哈，我家女方的个性比较独特，还希望同学你多多担待。林森满脸苦笑，看来也是知道自家事情。他给凌霄续上茶水，轻声说道：今天老夫找上你，除了想认识一下小雪的朋友，还有就是想问你一件事情。凌霄同学，是不是觉醒异能了？凌霄眼帘微微抬起，很是惊讶地看着老人。您是怎么发现的？当然也只是惊讶而已，他倒也没什么慌乱的情绪，毕竟异能觉醒不是什么中世纪女巫，不需要特地去隐瞒。凌霄喜欢藏着掖着，只是单纯的性格原因，就好像威能放出一样，他感觉留点底牌比较有安全感，也比较酷。哈哈，老夫之所以发现这个问题，当然是因为我孙女也是异能使，我对你们比较熟悉。林森招了招手，一大片的碧绿光点围了上来，他们围绕在两人身边轻舞跳动。这些是老夫同化出来的威能，正常情况下他们只会受我的意志影响，但凌霄同学，在刚才你确实轻微的干涉到他们了。看着凌霄疑惑的表情，林森呵呵笑道，虽然异能使的王座只是象征，有名无实，但确实代表着正统，拥有着特定的权限。林森轻点了一下眼睛，接着说道，比如说你现在明明没使用真眼，却仍然看得到他们，不是吗？您真是目光如炬，果然姜还是老的辣，人家这么懂，凌霄当然也没啥好否认的。而且他还有问题想问，主任，您刚才说的异能使的王座只是象征，那真正的王座是什么？这句话貌似蓝豹老师也说过，凌霄还真蛮好奇的。这个吗？林森抚着白须，微微沉吟道，在你成为 A 级猎人之前，我很难给你解释这个概念。你需要不依靠王座权限，单靠威能武化，实现同化粒子，侵蚀世界，才能真正理解这个东西。凌霄微微颔首，这应该就是威能武化的第5阶段，也是蓝豹老师以及教导主任的水平。离现在的他确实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呵呵，看着沉默不语的学生，林森抿了口茶水，手指轻敲桌子。虽然无法给你解释这个概念，但我可以侧面回答你的问题。林森直视着学生的眼睛，悄声说道 ：S 级猎人，蓝星百席议员中第7席到第34席，他们被统称为王座。凌霄瞪大了眼睛，原来 S 级还有等级之分的吗？嘘，静声。林森手指立在嘴前，嘴角含笑的说道，这种事知道了就好，不要向外张扬，影响不太好。明白。这种超级大人物的八卦还是少谈为妙，该知道的等他等级到了就自然清楚了。看到凌霄很懂分寸后，老人和煦的点了点头，继续说道，凌霄同学，既然你确实觉醒了异能，老夫这边有些建议要给你。您说。凌霄正襟危坐，把态度端正好。每种异能随着自身的成长以及能力的熟练开发，效果会越加广泛，其应用方式也会逐渐超出想象。异能使们会略微透露自己的能力，但绝不会将自己的底细交代干净。林森微眯着眼睛，语气深沉地说道，自古以来，有人的地方就有斗争，哪怕是军方，哪怕是猎人协会。战士中有恶人，有嗜血者，有善妒者，有疯子，有贪图享乐，有心怀不轨，有以他人苦痛取乐之人，当然还有立场不同之士。砰！林森轻拍桌子，眼神十分严肃。哪怕是现在5国联邦仍不可能完全的互通有无。我们虽然在大局上是盟友，有着消灭异兽、解放蓝星的大目标，但在利益、话语权上的争夺是从来没有停过的。5国之间从来没有分享过各自的异能者名单，更别说其能力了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凌霄老实的摇了摇头。因为异能使一旦达到 S 级，有很大的概率成为真正的王座。林森伸出右手比了个数字，我们华亚总共就6位王座，每位王座都能给各国的话语权加上一份筹码。异能使，尤其是非常优秀的异能使，在别国领土上可不是受欢迎的人物。林森给自己续上一杯茶水，略带警告的说道，如果以后你的猎人等级达到一定高度，开始执行多国秘境任务，最好多留点心眼，不到万不得已不要透露自己的异能底细。在军队、猎人协会中，对外邦人士透露队友的异能可是严重违纪，不容开玩笑的。凌霄严肃点头，这可关乎他的安全，多听劝，少吃亏。呵呵，你也不用过于紧张。看着学生那眉头紧皱的模样，林森面带轻笑的给他续上茶水。在华亚境内，自家的异能使可是香饽饽，我建议你最好向学校或者猎人协会
报备、登记异能使的身份，这样在你实习的时候会受到某些照顾。照顾是指什么？老猎人们特殊关照吗？猎人协会会给你安排靠谱的小队。林森挑了挑眉，小声笑道：他们实力不一定非常出众，但在为人处事方面一定是正直靠谱，让人放心的。也就是说，猎人协会会给异能使安排在值得信任的队伍，防止他们夭折。凌霄明白了，这确实挺不错的。1年实习可不短，能有正直友善的队友，那以后确实能舒心很多，至少不用担心背后捅刀子。见学生都听进去了，老人林森面带温笑，轻声说道：好了，今天我要说的话就到这了。凌霄站起身子，对着老人微微躬身，非常感谢您的教诲。他也决定了，明天排位赛结束就去找学校报备。那主任，我这边就先走。且慢。林森掏出了手机，左右看了2眼，随即捂着嘴巴对他小声说道：凌霄同学，你把小雪塞进天花板的糗照有没有拍下来？啊，老夫拿其他照片跟你换。这东西吵架的时候可以当表情包嘲讽他，贼好用。凌霄眯了眯眼睛，无语凝噎。他现在怀疑林森主任家可能不止女方有问题。唉，不过他还真有糗照，20连拍的。一老一少2个男人交换了好友，彼此露出了心照不宣的笑容。第85章排位机制。经过了几天的排位对战，除了6A 学生外，其他4个赛区的年段排名已经出来了。食堂里，赵思雅紧握着手机，嘴巴嘟起，眉头锁成了道8字。而在她的身旁，陈菲菲将脸凑到她的身边，表情贱兮兮的：小雅雅，你怎么才86名啊？我还以为是68名呢。哎呀！随后她捂住嘴巴，像是刚想起了什么，浮夸的惊呼道：瞧我这记性，原来我才是68名。嘿嘿。对于旁边这位眨眼吐舌、敲脑袋装可爱的贱人，赵思雅没有犹豫，抡起拳头就呼了上去。我现在就让你知道86名的铁拳！哈哈，没用的，没用的，嫉妒使你面目全非咧。看着又扭打在一起的2个沙雕，凌霄转头看向了方文，有些疑惑地问道：我一直很好奇，咱们学校的名次到底怎么算出来的？这样真的准确吗？年段排位赛的比赛机制很奇怪，它不能算淘汰赛，毕竟那种赛制只能决出前几强，还有很大的运气成分。但如果说它是积分循环赛，又有很大的水分。像赵思雅所在的 A 赛区，平均每人也就打了9-10场就已经得出排名了。这样子真的精准吗？方文沉吟了一会，对凌霄解释道：我们的排位赛它其实是多种赛制混合的，其比赛场次也是通过 AI 去计算调配。一开始我们每个学生其实都有一个初始评分。初始评分？对，那个初始评分是由上学期的排名决定的。方文将刘海撩于耳后，轻笑道：因为那个初始评分在前几个回合 AI 会让较强的选手与较弱的选手相遇，依次切割实力梯队，最后再开始循环赛制。所以在比赛的第一天，你遇到的对手不会存在势均力敌的情况，强弱分化非常明显。凌霄了然点了点头，但随后脸色便古怪了起来。那他上学期的初始评分不是低的爆炸？年段拿到6A 评价的不到40个，而且都是5花班的学生。以 AI 的算法，他第一天碰到的岂不是前10几名的学生？想来方文也是想到了这一点，他笑眼盈盈地看着凌霄，打趣道： AI 肯定想不到会有人1学期进步这么多，到时候许多场次他都得重新计算了，而且还会有几个倒霉蛋被你刷下来，得进入循环赛多打1-2场。方文抿了抿嘴，苦笑道：希望不会是我。那确实蛮尴尬的。凌霄挠了挠脸颊，急忙转移话题道：那他这样排名不会出现问题吗？如果对排名不满，可以在后面申请段位挑战赛。方文竖起手指举例道：比如说你觉得排在前面的学生实力不如你，可以向年段提出擂台申请，如果赢了，学校会人工给你提升排名。但学校 AI 算法经过了几十年的优化完善，还是相当精准的，很少出现挑战成功的例子。也就是说，被自己刷下来的学生最多就是受累多打个几场，到最后排名还是会升上来的。那就好。凌霄微微放下心来，他这个人心善，见不得同学遭受不公。军武大学贵宾接待大厅，宽敞的招待厅里摆着10来套沙发桌椅，室内茶香四溢，酒水、饮料、水果、零食、冷盘储备齐全，包括校长、教导主任在内，整个大3年段的教师都聚集在一起。他们分散落坐在沙发上，啃着瓜子，品着茶水，与同事们随意攀谈。而位于中央的主桌上，则只坐着3个人：秃头地中海、老态龙钟的潞州军武大学校长钟文荣，白发鹤须、眸清如镜的大3教导主任林森，竖着高马尾、气质充满野性的5化班导师蓝豹。
此时，这3位地位最崇高的 A 级猎人正默默地啃着桌上的花生瓜子，脸上写满了无聊。哎，每年这时候，我个老头子都得出来苦憋接客。老校长努了努嘴，吐出瓜子壳，脸上的皱纹聚成了一团，看起来表情相当委屈。老夫也不喜欢这日子。林森抿了口茶水，摇了摇头，叹道：“但没办法，大3的6A 排位，猎人协会重视的不得了，一定要过来视察。6A 成绩的大3学生可都是真正的好苗子，毕业后能直接进猎人协会的那种。而且不同于后续考上猎人的战士，这些学生的天赋都是1等1的，过个10年，没准就能成了 C 级甚至 B 级猎人了。那可是一大批中流支柱，猎人协会的心肝宝贝们。实际上，前几天军方的官员也有过来视察，但那是由各班老师们接待的。在座的3位 A 级猎人，在军衔上可都是将军。如果让他们接待军方，估计那位视察的官员感觉到的不是荣幸，而是惶恐了。但猎人协会就没办法了。某种意义上，协会过来视察的那位也是诸位的顶头上司，哪怕是 A 级猎人，他们也得出来营业。为什么我要和你们两老头坐一起？老娘青春靓丽，和你们又没啥共同话题。蓝豹撇了撇嘴，目光艳羡地看向周围的教师们，他们今天只是过来陪同凑场，在下面该聊聊该玩玩，气氛好不热闹。住口！你好歹也是 A 级猎人，在下面算什么话？老校长怒拍桌子，勃然大怒道。蓝豹恶狠狠地盯着校长，眼神里满是狐疑。臭老头，你就是想托人陪你受罪吧？哼，是又怎么样？老校长不屑一哼，嘴角露出了十分阴险的笑容。我在这受罪，你们还想在下面玩？门都没有！老校长卑劣的心里激起了在场2位的强烈不满。就在他们准备大打出手之时，外面接待员的迎客声响起来了。这边请！教师们谈话声顿时安静了下来，3名 A 级猎人也站了起来，表情很是震惊。厅门划开，外面似乎站着几位客人。率先走进来的是一位留着红色的寸发、身材魁梧壮硕的男人。他穿着简单的背心短裤，面容粗犷，举止看起来有些大大咧咧的。一进门，男人感受到全场目光的注视，挠了挠头。啊，都在欢迎我吗？哈哈，那还怪不好意思的。砰！一颗花生化作灰色流光，像狙击枪一样狠狠地轰在男人的脑门上，直接把壮汉砸飞了出去。给我滚！老头子，我可没邀请你们。教师们收回眼神，大厅里又恢复了热闹。而门外的不速之客们也完全不在乎校长老头的张牙舞爪，舔着笑脸溜了进来。第86章3大军团。此时的主位席上又多了3位外来的客人，2男1女，背心短裤，大大咧咧的红色寸发男人，穿着淡紫色长裙，发丝微卷垂肩，带着紫色挑染，嘴角含笑，目光狡黠的漂亮女性。还有一位穿着兜帽风衣，目光淡漠，面容冷酷的英俊男士。他们穿着，性格看起来差异颇大，但也有一个共同点，那就是脸皮都很厚。面对老校长他们那不加掩饰鄙夷、嫌弃，这3个人面色如常，跟自己家一样，拿起桌上的零食就吃了起来，还很不客气的给自己倒了杯茶。看着3位不速之客，老校长皱巴着脸，碎碎念道：“每年都臭不要脸的蹭过来，你们这些军团到底有多闲？我家学生还没毕业呢。”这几位并不是猎人协会的官方人员，而是由猎人小队组成的军团，或者说工会。潞州的猎人协会分部只有1个，但猎人小队非常多。其中一些强大的猎人小队，经过了几十年的积累，人数越来越多，已经发展成了工会规模。眼前的这3位就是来自3个不同的工会，也是潞州最强盛的3个军团。每个军团都有2、3位 A 级猎人，而旗下各个等级的猎人小队多达数十支，可以说相当枝繁叶茂了。哈哈，老校长，我们这不是来关心猎人协会的新鲜血液吗？大家都是一家人。红色寸发的男人豪爽大笑，完全没有被嫌弃的自觉。刚才吃了老校长的含怒一击，这人的脑门上也只是有点红印罢了。你们就是想提前物色学生，然后忽悠他们加入你们军团？老校长双手抱胸，满脸鄙夷地看着红发男人。这人可是暴怒兵团的3把手，代号延寿，货真价实的 A 级猎人。这一点，另外2位也一样。这些大人物来这里，就是想要给军团挑选好苗子，而且还不是一般的好苗子。身为 A 级工会，他们挑的都是最顶尖的那一批。只要他们看对了眼，觉得这娃以后有潜力成为干部，从大4开始就会开始坑蒙拐骗，各种忽悠诱惑，大饼一个接一个，严重影响了学生的实习氛围。当时专门把蓝豹从外地调回来教课，就是不想让这些本市的工会提前知道学生底细，要不然估计人还没毕业，学生就被他们打包带走了。但你不可否认，在我们那实习条件、环境、安全都是最好的。
身穿兜帽、面容英俊的男人抿了口茶水，淡淡的开口道：“我们确实只挑选精英，但对于优秀的新人，狼群从来不会吝啬。”代号幽鬼，血色狼群的二把手，同样也是 A 级猎人。对于他的话，老校长撇了撇嘴，倒也没去反驳。他只是看不爽这些军团的吃相做法，但人家发展的确实好，对新人的培养也是十分成熟。听着几位男性的斗嘴，身穿长裙、发丝带着紫色挑染的女性勾了勾嘴角，转头看向了林森。林老哥，赶快把你孙女的联系方式给我，我跟她好好聊聊。小雪还没毕业，这是不是太早了一些？林森揪了揪胡子，表情十分纠结。哪里早了？女人挥了挥手，轻松惬意地说道：“反正到时候也会加入我们全路州，没有比我们那更适合女猎人了。”代号紫妖，荆棘蔷薇的二把手。从团长、干部团队到普通小队，荆棘蔷薇90%以上都是女性。男性队员也招，但除非特别优秀，不然不会去跟兵团、狼群竞争。这种招人方向经过了数十年考验，可以说相当的成功，多数顶尖的女学生都被他们打包带走，甚至在他们工会里还发展出了一整套扩展业务，什么时装搭配、护肤保养、美妆发型、桑拿洗浴、浴液香水、零食饮料、娱乐运动、生理用品，各种取向、健康或不健康的精神毒物、双头等等，只要是女性需要的服务，他们那全都有，而且还是陆州最高端，全都为女猎人们量身定做的。他们自己就是实验对象，保证大家来了就不想走了。这可是荆棘蔷薇从3大军团中脱颖而出，女性新人经久不衰的法宝。甚至在教师团里，子妖也看了几位熟人。嗨，手放在额头上，子妖眨了眨眼睛，俏皮的打招呼起来。而对面戴着金丝眼镜的吴清华微微颔首，嘴角轻轻弯起。在他的旁边，打扮得像个软萌少女的厉静茹更是直接比起了剪刀手，脸上满是窃笑。跟2位退役好友打完招呼，子妖重新转过头看向林森：“考虑的怎么样？赶快把你孙女介绍给我。”“行吧。”林森重重的叹了口气。每个工会都有各自的特点，暴怒兵团和尚班男性居多，而且大部分都是热血大汉。血色狼群男女比例正常，但听说比较有冒险精神，偶尔会接危险指数不定的任务。思来想去，好像确实没有比荆棘蔷薇更让他放心的。林森跟子妖点起了手机，看到对方3两句就招到了一位超级新人，延寿、幽鬼羡慕的眼睛都红了。林森孙女他们可是知道的，那可是年段第2的天才异能使，好好培养几年，保准能成为干部。哪怕是现在，估计也有 C 级猎人的实力了。不过幸运的是，这种新人听说还有一位，一定要抢到手。2人面无表情，缓缓对视，视线在空中蹦出了火花，气氛逐渐焦灼起来。哈哈，大家都在啊，看来这次是我来的最晚。门口突然传来了一阵洪亮的笑声，一位气质儒雅的中年男子走了进来。他头发灰白，梳理齐整，身上一件浅色的衬衫，深色西裤，脚踩黑皮鞋，胸口打着领带。一见到他，接待厅里的教师们都站了起来，包括在场的6位 A 级猎人。江会长，快来这边落座。老校长招了招手，跟刚才的臭脸不一样，现在他的表情充满了热情好客。这位才是他等了半天的贵宾，猎人协会潞州分部的副会长，曾经的 A 级猎人姜文龙。潞州猎人协会的会长是名 S 级大佬，但他只挂名，平时根本不管事。这位副会长其实就是潞州猎人协会的实际执政官，也是潞州所有猎人的顶头上司。呵，钟校长，我后面还有一位贵客呢。姜文龙侧开身子，让后方的女性走了进来。跟姜会长同行的是一名看起来已过中年的妇女，她梳着端庄的及肩黑发，脸上爬着些许皱纹。走进屋后，女人环视了一眼在座的教师们，脸上浮起了温和的笑容。钟校长，这边就不入座了，我想和教师们好好聊一聊。看到他的笑容，屋内近70%的教师脸色一僵，身子不禁地颤抖了起来。第87章，退役猎人婚育保障协会。瑟瑟发抖的教师堆里，中年女人缓缓地坐下，脸上的笑容很是温柔。诸位最近有找到对象吗？此话一出，一堆教师低下了脑袋，默不作声。而少数有家室的老师则昂首挺胸，打开手机，满脸得意地凑了上去。沈会长，这是我2岁女儿的照片。沈姐，这是我的全家福。来来来，您看看我的结婚照，帅不帅？我老婆跟我是同级猎人。中年女人看着诸位教师的手机相册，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。优秀，真是太优秀了。看到你们家庭美满，我感觉自己能多活个100年。由衷的欣喜过后，女人眼睛一转，缓缓看向那堆默不作声的教师们，她笑容渐渐敛起，深叹了口气。而你们
真的让我很难做呀。沈柔，退役猎人婚育保障协会潞州分部会长，专门操心退役猎人们的婚姻大事。猎人婚育率很低，这是猎人协会一直苦恼的一件事情。服役期间任务危险，大家都不想谈情说爱，这能理解。但问题是，现在退役了，生活工作也很安全，但结婚生子的却没多少。单身是会形成习惯的，这些猎人单身了几十年，他们完全习惯，甚至喜欢、热爱上单身生活。这可愁死了上面的协会领导。要知道，猎人们的孩子普遍对威能有极高的适应性，成为战士的概率远高于普通家庭。这些新生儿可是人类社会的宝贵心血，是珍宝。猎人协会恨不得他们退役就结婚，个个生3胎，胎胎3胞胎。但事与愿违，这些人就是对情情爱爱不感兴趣。而且退役猎人都是人类的功臣英雄，于情于理于法都不能强迫他们的意愿。思来所去，猎人协会开始想些偏门方法了。硬的不行，那可以来软的呀。因此退役猎人婚育保障协会诞生了，主要任务就是媒婆、游说、诱惑他们谈恋爱去。他们整合了各个等级、年龄的适婚退役猎人，游走于各个部门、学校、军队、猎人协会、店铺，无孔不入。甚至连自个独居在外、宅家混日子的猎人，也能被他们查到地址，找上门去。介绍相亲，举办联谊、休闲旅游，开展活动、鬼屋、桌游、密室、选秀，甚至还成天在网上给你推荐东西。什么猎人相亲网站、退役战士幸福家庭纪录片、萌娃短视频、甜到掉牙的爱情科幻片，看了浑身燥热，整晚都睡不着的电影、漫画、小说等等，简直无所不用其极。工作能力可以说相当恐怖了。你们也是50岁的人，老大不小了。沈柔直腰端坐，双手交叠放于膝盖，看着诸位老师，语重心长地说道：现在年轻帅气，青春靓丽，不找人谈恋爱，是不是太可惜了？再过个几十年，你们的皮肤开始松弛，脸上开始有皱纹，比如像我这样。沈柔伸出手指点了点自己鼻眶、眼角的亲纹，神色悲凉地说道：到时候一切就都晚了。他们会嫌你老，嫌你丑，嫌你秃头，嫌你油腻，嘴上喊着哥哥姐姐，背地叫你们大叔老阿姨，瞎猜你的更年期。诸位，我沈柔真的不想看到你们沦落于此啊！听着这苦口婆心的念叨，教师们的嘴角微微一撇。您都活了快200年了，称呼你老阿姨真的有问题吗？感觉叫奶奶都有点不够尊重啊。当然，这种事情也就心里想想。面对婚育保障协会的催婚，绝对不能当面争论，更不能当出头鸟，不然他们会用你难以想象的耐心纠缠着你。教师低着脑袋，不应不答，似乎在虚心接受教诲。但沈柔知道，这些人只是左耳进右耳出，等他离开后，该咋样又咋样。唉，沈会长轻叹了口气，视线缓缓移动，在众人的身上掠过。被他直视的教师皆浑身僵硬，额头直冒冷汗。而那几位有对象、有家庭的人生赢家，此时正翘着2郎腿，啃着零食瓜子，气焰极其嚣张。他们知道，沈会长的压力才刚开始，接下来才是欣赏单身狗丑态的时候。沈柔的眼睛慢慢移动，最后一点点停顿下来。灵猫许若梅，喵！面对惊慌失措的女教师，沈柔如数家珍的开口道 ：“C 级猎人，步法极其优秀，今年45岁，未婚。”为什么会这样呢？沈柔揉了揉眼眶，疑惑地问道：“难道是训练多了，把自己腿整歪了，自卑不敢出去相亲吗？”才没有歪呢！你看，你自己看。没理会这位努力想证明自己的女教师，沈柔的眼睛瞥向了某位长发披散杂乱、胡子邋遢的男人。狂剑妙飞，66岁，虽然未习得异化，但在威能发出领域出类拔萃，属于破格提升的 B 级猎人。虽然战力上破格，但没学会异化。你的寿命依然是 C 级猎人的层次。沈柔摇了摇头，语气十分遗憾。66岁不小了，下面的剑再不用，以后就成面条了。呵，对于这种嘲讽，妙飞潇洒一笑，连辩解都懒得辩解。看到如此坦荡的妙飞老师，沈会长沉思了一会，叹气道：“以前听说暴怒兵团的男男氛围焦灼，我还以为是假的呢，没想到，当然是假的呀。”这次妙飞没法沉默下去了，他急得脸色紫红，青筋暴起，大声的辩解道：“暴怒兵团都是纯爷们，铁直男，我们又不是荆棘蔷薇。”说出这句话后，妙飞就后悔了。某2位女教师正直勾勾的盯着他，看得他脊背发凉。不过也因为这句话，催婚婆的视线从他身上移开了。看着面色僵硬的2位女教师，沈柔勾了勾嘴角，轻笑道：“B 级猎人红女鬼吴清华，47岁。B 级猎人黑暗淑女厉静茹，46岁。”啪啪啪，
沈会长拍着手赞叹道：“真是两位出色的女性，即便在猎人协会，你们也称得上天资卓越。明明这么优秀，长得也这么漂亮，孤老终生实在太可惜了。”沈柔掏出手机，脸上浮出了温和的笑容：“我这边也有许多青年才俊，无论相貌、天分、为人、年龄都是格外出色。我们加一下联系方式，现在就发给你们挑选。”“不用了。”厉静茹摇了摇头，脸色略带慌张的胡扯道：“人家喜欢年轻的哦，超过25岁我就不感兴趣了。”“25岁？”沈柔皱起了眉头。“对的，我尤其喜欢大学生。不过您放心，我深刻明白这是错的，绝对不会下手。”“没关系。”“哎。”厉静茹愣住了。“没有关系。”沈柔直视着厉静茹的眼睛，语气中带着鼓励：“这并不犯法，不，就算犯法也不会追究。如果你有本事让学生迷上你，那这就是爱情，两个成年人的爱情。你完全可以把他带回你的宿舍，在他毕业前抓紧时间争分夺秒，搞出人命就结婚。”厉静茹脸直接绿了。当然，男教师绝对不允许，请诸位离女学生们远一点。毕竟厉静茹就算老牛吃嫩草成功，怀孕的也是她自己，学生还可以继续学习工作。而男教师如果敢对女学生出手，那估计会被校长捏爆蛋蛋。沈柔对厉静茹比了个大拇指，随后将眼神投向了吴清华：“清华，你呢？我暂时不考虑婚恋。等再过个40-50年，哪怕是 B 级猎人也会开始老了，到时候长出皱纹，那我成为 A 级猎人便是。”吴清华推了推眼镜，斩钉截铁地说道：“也行。”沈柔沉吟了一会，脸上便露出了相当满意的笑容。如果催婚能催出个 A 级猎人，那确实真赚大发了。沈会长放过了吴清华，把火力对准了其他教师们。厉静茹推了推友人的肩膀，疑惑道：“你真要成为 A 级猎人？休息够了，我感觉自己可以更进一步。”吴清华双手抱肩，淡淡的说道：“等这届学生正式毕业，我就回军团赴任。”厉静茹眼睛转了下，嘴角勾起了狡黠的笑容：“那我也要成为 A 级猎人，要不然以后见面你还这么年轻，我却长皱纹了，这种事情光想想就浑身鸡皮疙瘩。明年我们一起回军团赴任。”吴清华瞥了眼友人，嘴角勾起了淡淡的弧度，没有拒绝。而另一边的主座上，对姜文龙副会长的寒暄汇报也结束了。老校长重新给他续上热茶，和煦笑道：“明天就是6A 排位赛了，这些日子您就在学校住吧，房间已经准备好了。”随后他目光瞥向某3位不速之客，悠悠地说道：“这边可没有给你们准备住所哦。”对此3位军团干部不屑一笑，他们早猜到了，所以都是开着房车过来的。姜会长抿了口茶，儒雅笑道：“本届6A 评价的学生竟有30多名，甚至里面还有2位异能使，接下来的比赛真是让人期待啊。”听了这句话，林森和蓝豹对视了一眼，脸上默契地浮起了笑容。“会长。”顶着大家疑惑的目光，林森扶了扶白须，略带神秘地说道：“您今年的期待感或许可以再放高一点。”第88章黑焰的可能性，6A 排位正式开始。下午，学校后山，空气中飘散着漆黑的能量粒子，它们狂暴躁动，散发着强烈的不安与危险。站在一棵大树下，凌霄平举着一根树枝，深吸了一口气，光力逐渐汇聚，一朵熊熊燃烧、充斥着不祥气息的黑焰出现了。招了招手，黑焰附着于凌霄的掌心，看起来十分乖巧，任由他拿捏。但这仅限于他自己。凌霄将手中黑焰凑近树枝，试图将它附着在上面。1厘米、2厘米、3厘米，在爬上了3厘米之后，黑焰完全没有了刚才那乖巧模样，它熊然暴起，直接吞噬了整根树枝，将自己的天性完全暴露。锋利、尖锐、暴躁、混乱、不稳定。熊！树枝粉碎了，化为肉眼不可见的尘埃，飘散于空气中。唉，凌霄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脸上倒也没有多少失望。他心念一动，手中的黑焰继续变形，他弯曲勾勒，形成了一片薄如蝉翼，燃烧着黑岩的月牙。咻！黑月掠起，途经丛杂的枝芽，化为一道流光，直冲云霄。沙沙沙，啪嗒，绿叶散落，几根树枝掉了下来。凌霄随手捡起一根，神色里充满了愁容。他在锻炼自己的异能控制水平，尤其是黑焰的。凌霄的异能启动总共分为3个阶段，一个是同化威能粒子，也就是那些黑色光粒。这个阶段的威能虽然具有不稳定的特性，但不具备攻击性，是安全的。第2个阶段则是黑焰，从这时候开始，凌霄的异能已经开始展现出恐怖的杀伤力了。他可以将这些黑焰附着在手上，只需要轻轻触碰就能将物品摧毁殆尽。至于第3个阶段，就是异能正式成型，黑焰直接化作残月般的斩击。这个阶段的杀伤力最高，高到凌霄也不知道它的极限在哪。
但有一个问题，那就是异能成型后，凌霄只能控制它发射，劈向敌人，并没有太多额外的操作，最多就微调方向或者提前驱散斩击，可塑性较差。反而是第二阶段的黑焰拥有着极其自由的使用方式。凌霄甚至想跟威能缠绕一样，将黑焰附着全身，把武器也全部包裹上。光想着那个画面，他就不禁心潮澎湃起来。用黑焰去做成灰烬模式，那时候的凌霄可能会化作极其恐怖危险的怪物。异兽如果近身攻击凌霄，估计是伤他100自损1000，跟开了反甲似的。但事情完全没他想的那么简单。比起安逸梦幻的月白，这个黑焰能量实在太暴躁，太不安定了。除了凌霄自己，其他的物品一接触就会被摧毁，包括身上的衣服。上次试了一下，结果当天凌霄光着屁股跑回宿舍，当然是开着灰烬模式，不然他估计已经丧失了活下去的勇气了。拨弄着手上的树枝，凌霄陷入了沉思当中。该怎么让黑焰得到控制呢？威能5化水平、精神强度、异能熟练度，这些如果提升了，应该都能让自己更好的掌控黑焰威能粒子。但这些得慢慢来，不可能一步而就。现阶段有没有什么方法？不奢求别的，至少要让他别伤害自己衣服的武器、衣物。这黑焰实在太暴躁了，除了凌霄自己，一切的物质能量都是他攻击的范畴。除了自己，凌霄眨了眨眼睛，愣了一下。他的威能属不属自己的范畴？毕竟许若梅老师曾说过，威能相当于身体的延伸。总之试一下就知道了。深灰色的焰沙流出，缠上了整根树枝，使其看起来像根燃烧着灰焰的烧火棍。凌霄操控着空气中的黑色光粒，让其蜂拥汇聚，形成一朵满是不祥气息的黑焰。操控着黑焰，凌霄将其小心翼翼地接触树枝。咻咻咻！黑焰似乎刚想爆起，但又感受到上面熟悉的威能，停顿、扩散，停顿、扩散。渐渐的，他攀上了树枝的表面，依附在深灰纱罩上，与凌霄的威能混合在了一起。而树枝完好无损，成功了！凌霄的眼睛顿时亮了起来，没想到真的有效。虽然现在的异能黑焰实际是以他的威能为载体，没有真正的依附在物品上，但效果确实达到了。不过也有额外的消耗。凌霄感受了一下，树枝上缠绕的威能正以平时3倍左右的速度损耗着，似乎是承托黑焰的代价。对此，凌霄咧开了嘴角，他的威能储备略多于其他猎人，消耗感觉完全可以接受。而且平时他也不会用这么危险的力量，除非真到了危急时刻。现在试试灰烬模式，可以不？咻！凌霄毫不犹豫地开启了灰烬战衣，周围所有的黑色威力全部聚集起来，在空中形成了一团躁动不安的漆黑烈焰。来吧！烈焰吞噬了凌霄，他灰色的手套、战袍、长裤、焰痕、战靴全部染上了漆黑，上面黑色的焰沙在不安跳动，充斥着极端的不祥与魔性气息。握了握手掌，凌霄满意的点了点头。就叫神啊！扑通！燃烧着黑焰的战靴洞穿了碎石泥土，凌霄整个人陷入了大地里面，久久不能自拔。以后开这个模式，鞋底一定不能附着黑焰，这是他今天学到的教训。早晨，艳阳高照，今天是6A 排位赛正式开始的日子。作为最重要的大3最终排位战，这次的比赛场地设在了潞州军武的中央竞技场。这个场所面积十分开阔，四周都是环形的观众席，供学生们更好的激情围观。场所内部设有一个主擂台，3个分擂台。主擂台占地面积最大，是140星号，140米，有狂斗道场序列4的4倍大小。分擂台位于场所南端，都是70×70米，专供那些被主擂台淘汰进入循环赛的学生们使用。此时场馆内里热闹非凡，观众席更是坐满了学生。坐在选手席的凌霄大致估算了一下，这起码超过了1000人。看来这次不只是大3，连其他年段的学生也溜过来了，里面没准混杂着回校的大4生。就在这时，绿光涌起，蔓延，渲染了整片场馆，目之所及已是一片碧翠海洋。场馆里的嘈杂散去，很快安静了下来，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场馆的北侧。那里有一片突出的平台，上面摆着许多桌椅沙发，这里坐的也都是学校里的大人物，老校长林森、蓝豹，猎人协会副会长姜文龙，婚育保障协会会长沈柔，大3各班教师，以及3位不请自来的军团干部：暴怒兵团严寿、荆棘蔷薇、紫妖、血色狼群幽鬼。看着场馆氛围已经安静，白发鹤须的林森站了起来，背负双手，一步一步地走向前台。他环视着场馆，淡淡的开口道：今天我们潞州军武大学将再次举办大3年段6A排位大赛。没有话筒，
但透过微微颤动的绿色光粒，老人清亮的声音传遍全场。大三 6A 评价的学生是在校生的最高水准，所以这项比赛也是每年含金量最高的战斗，请各位学生好好观望、学习，并以此为目标，激励自身。本次的战斗将取消武器限制，让每个学生得以发挥最强实力。现在，我宣布，林森伸出右手，用力挥下，比赛正式开始。洪亮的声音落下，碧翠的海洋沸腾起来，擂台上的威能洪流汇聚，形成一根根半透明的枝叶，丛生于地板，漂浮于半空。而周边的光点则形成了一道绿色屏障，犹如一个巨大的半圆大碗，扣在了场馆内部，隔绝了观众席与擂台。随后逐渐无色透明。大三的 6A 排位赛现在正式开始了。第89章，评委精彩的表演。场馆里热闹非凡，四周的观众席上掌声雷动，学生们的欢呼、口哨声不绝于耳。主擂台上，比赛正平稳而精彩的进行着。是的，平稳而精彩，相当矛盾的两个词，此时却放在了一起。好的，让我们开始下一轮比赛。高昂清脆，犹如黄鹂般的女声响遍全场。场馆北侧露台左侧被安排了一个单独的主持座位，一名黑发垂腰、妆容俏丽的女主持举起话筒，满脸笑容地宣布着下场比赛的开始。这位女主持名叫朱静，实际上是位大一教师，而且她还是今年刚入职潞州军武大学，某种意义上她也是位职场萌新。因为性格热情开朗，比较能说话，这次校方把她捞过来充当主擂台的主持人。当然，也是因为其他教师都是老油条，都懒得去做这份工作。下一组选手 I 班孔川明以及 H 班刘壮，让我们掌声有请。哦，热烈的欢呼声中，北侧露台顶部悬挂的高清大屏上也展示出了2名学生信息：姓名孔川明，班级 I 班，往期排名第9；姓名刘壮，班级 H 班，往期排名第33。在这块大屏的右侧列表罗列着主擂台后续3场的比赛信息：疯猫 H vs 陈明 C， 方文 C vs 白晨 F， 高亮雄 E vs 林晴 A。 这些是 AI 安排的主擂台赛事。场馆南侧的分擂台也有一块屏幕，那里显示着进入循环赛的学生信息。其实在 AI 内部已经提前算好了，第1天内会被淘汰进入循环赛的学生。他安排的对局，双方的实力名次都存在着一定的差距，胜负一开始就定下来了，所以今天的比赛都相当的平稳。之所以说精彩吗？那是因为今天在主擂台发挥表演的主角不是强势选手，而是那些即将淘汰的败者。选手席上，2名男性走上了擂台，一位背负巨斧，国字脸，五官英挺，气势威武，他就是孔川明 I 班首席，曾经的年段第9。而他的对手刘壮则身负一把长柄大刀，身材壮硕，但面容很是和善憨厚。2人一上台，四周的观众席上便响起了大片的呼喊声，尤其是 I 班和 H 班的聚集区域。老孔，帅啊！首席，转过来拍张照。孔川明，别留手太多翻车了，那可太丢人了。而另一边的刘壮所在的班级，其气氛更是热闹。刘壮，好好表现啊，全力发挥好，把威能都用了，打得好看一点，把自己长处都发挥出来。真赢了的话，是不是大冷门？拿头赢，能赢你把我调剁了。下面把擂台交给选手，比赛正式开始。教师朱静的话音已经落下，但台上的2名对手并未立即动身。孔川明直视着对手，语气平静地问道：你想怎么打？先武器还是先空手？先空手吧，我威能缠绕不熟练，没法附着在武器上。刘壮摸了摸脑袋，脸上露出了憨憨的笑容。对此，孔川明点了点头，将背后的武器卸下。来吧。好嘞。灰色的纱罩从壮硕男人的手中流出，犹如一层半透明的薄纱，一股莫名的威势充斥着刘壮的身躯，单单注视着他，就让人脊背发凉，浑身冒起鸡皮疙瘩。砰！没有丝毫犹豫，已经威能全开的刘壮爆射而出，眨眼间就来到了对手面前。硕大的拳头夹杂着凶悍的巨力挥舞而出，而孔川明面不改色，手掌上缠绕着灰纱，正面接向这一拳。轰！庞大的冲击波爆起，在擂台上炸出了几十米宽的气态圆环。而被接下这一拳的刘壮脸色没有改变，接连的发起了滔滔攻势，勾拳、鞭腿、掌击、膝撞，他的化为了一头战斗机器，攻击流畅顺滑，把自身所学全力以赴的发挥出来。而身为他对手的孔川明，或是躲避，或是硬接，只有在对方破绽很大时，才偶尔反击一下，攻击也未尽全力，全程都以防守为主。这种场面
明眼人都看得出来他在留手。但无论是在场的选手，亦或是场外的观众，都不对此感到意外，因为今天的主角就是这些弱方选手，他们会被主擂台淘汰，进入分擂台的循环赛。对于一些实力较差，无法从循环赛中脱颖而出的选手来说，今天很可能是他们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登上主擂台。也因此，各班班导都向实力顶尖的学生通过气了，在第一天至少要让对手发挥出全部的实力，让他们将自身所学全部展示表演出来。毕竟只有主擂台才能有这么多观众，只有主擂台才能得到北侧露台上那些猎人协会官方人员的注视。刘壮是吧？场上学生的表演已进入武器使用阶段。猎人协会潞州分部副会长姜文龙微微颔首，脸上浮出了儒雅随和的笑容。他打开手中的档案，翻到了对应的页面，从衬衫口袋中掏出水笔记了起来。发力，均等；步伐，均等；武器，均等；武化，中上；力量，较弱。暂定为地级猎人中下水准。哈哈，怎么样，会长？在姜文龙的旁边，老校长摩挲着手中的拐杖，笑眯眯地说道：“今年的学生水平不错吧？”确实不错。姜文龙轻笑了一声，说道：“在实习之前就有30多位学生掌握了威能缠绕，这次的武化班教师水准很高。”对面的蓝豹勾了勾嘴角，对校长露出了得意的笑容。见状，老校长轻哼一声，颇为不要脸地对姜会长说道：“哎呀，会长有所不知，这位武化班教师是我的学生，现在能有这种成就，也不愧老夫曾经对他的悉心教诲。”哈哈！在众人无语的视线中，老校长扯着嗓子怪笑了起来。林森怒瞪了这老逼灯一眼，随即转过头对姜文龙慢声说道：“姜会长，学生的安排就交给您了。”放心。姜文龙温和点头，轻声笑道：“这些学生可是猎人协会的未来，我会根据他们的水准妥善处理的。”之所以会有这种表演，就是为了让姜文龙对每位6A 评价的学生水准都有足够了解，其实也是某种走后门，让他对这些实习生有些印象，以后略微照顾一下。毕竟能在实习之前就拥有地级猎人水准，这些年轻人可谓前途无量，好好发展，以后都是人类的中坚战力。当然，在场的也不是只有姜文龙在做这事，某3位军团干部此时也掏出手机，对着屏幕一顿敲打，嘴里还旁若无人地嘀咕起来：“刘壮，操，打错字了！幽鬼，你那边评价写好了吗？发我一份呗。自己写，我们可是竞争对手。刘壮，评价 D 级，人才等级3等，资源倾斜 C 级。这个男孩不适合我们荆棘蔷薇也。评价不合格，搞定。”而此时主擂台的选手席，剩下的20来名学生分散扎堆，与朋友们聊天谈笑，没有任何急迫气氛。毕竟今天的输赢早就定好了，也没啥好紧张的。两边无人，凌霄搂着未开封的大剑，双脚开合，脑门低垂地坐在沙发上，不长不短的前发自然垂落，挡住了眉眼，让人看不出他的表情。而在他的右前方，则流转着琐碎的女性聊天声。真的，前天我真看到了一个裸男，屁股白花花的那种。哎，在校内吗？我们学校还有这种变态？抚摸着怀中的钢刃，凌霄双目无神，瞳孔失去了焦距。第90章，凌霄的把柄，倒霉蛋熟人。凌霄的右前方坐着4位女生，方文、刘玉倩以及与刘玉倩同班，身材娇小，留着蘑菇头的少女 F 班3席赖小鱼。此时这3个人正聚精会神地听着另一位女生讲述她遭遇变态的经历。正绘声绘色讲着故事的是一名身材很纤细的女同学，她皮肤呈淡淡的小麦色，留着零散的吉尔碎发，长相不错，但表情举止大大咧咧，有种假小子的气质。H 班首席风妈，年段第10名。经过了5化班长时间的相处，跟方文、刘玉倩等几位女生关系不错。那天大家都在排位考试，我闲着无聊，就跑到后山附近的校区闲逛。方文、刘玉倩点了点头，前几天大家都在比赛，就他们这些6位学生闲得要死。当时我塞着耳机听歌，刚想着去山上逛逛，结果风妈竖起2根手指，从左往右一拉，一道男性残影咻的一下就跑过去了。残影？刘玉倩皱起眉头问道：“他的速度很快吗？”“很快，跟闪电一样。如果不是我动态视力好，都差点没发现他。”风妈严肃地点着头，张开双手比划道：“当时我回过神，看到的就是2片白花花的屁股，一眨眼就不见了。那也太恶心了吧！”赖小鱼歪了歪嘴，一副难以忍受的样子。对此，风妈摇了摇头，倒不会，那兄弟身材不错，还怪好看的。此言一出，另外3女便满脸震惊地看着他，速度快得让你都差点忽略。那人是何方神圣？难道是教师？刘玉倩甩了甩自己的高马尾，
语气有些迟疑。疯猫的实力他是知道的，步伐、神经反射、动态视力都相当优秀，不比他弱多少。能让他都反应不过来，这速度已经超越学生范围了。不知道，疯猫眯着眼睛想了想，说道：“但我感觉到了超级恐怖的能量波动，那人肯定全身都裹着威能。”全身都裹着威能？方文轻皱细眉。刘玉倩点头赞同道：“这倒是，毕竟速度能这么快，肯定消耗了极多的能量。”赖小鱼揉了揉小脸，无奈地叹道：“话说，那变态该不会想用威能当衣服，以为这样就不算裸奔了？当衣服？”方文眨了眨眼睛，小声重复了一遍。刘玉倩沉吟了一会，叹道：“那他的威能储备肯定非常夸张，实力至少也有 C 级猎人水平。”疯猫大为赞同，意犹未尽地说道：“该不会真是哪位老师吧？要不要向学校举报？”方文抿了抿嘴，慢慢转过头，用难以言喻的眼神看着凌霄，困惑、惊疑、震撼、关爱、嫌弃，这娃真的学坏了。文姐对你很失望。很奇妙，凌霄惊讶地发现自己竟然能在一个人的眼神里看到了10几种含义。他张了张嘴，但干涩的喉咙里却吐不出一丝话语。想跑，想离开这个世界，这是凌霄心里唯一的想法。他现在多想在全身都裹住黑焰，直接沉入大地，从此深埋地心。成为异能使以后，他忘记了一件事情：普通人要看到威能是需要额外开启针眼的，哪怕是他的灰烬模式也不例外。也就是说，他在身无寸缕的情况下，真的在学校裸奔了。怀疑人生，欲哭无泪之余，又带着些许的庆幸。幸好当时大家都在忙着考试，幸好他不是真的变态，只想快速赶回宿舍穿衣服，要不然疯猫看到的就不是背影，而是一个悠闲遛鸟并且本人毫不自知的男人。那时候他就真的身败名裂了。没事，凌霄，没事的。就方文知道他这人善解人意，心肠好，晚上解释一下，肯定就理解我了。凌霄拍了拍脸颊，想让自己打起精神，然后他就发现了3道直勾勾盯着他的视线。你们什么时候坐过来的？刚才他附近的座位是空的，但不知道什么时候庄建宇跟白闪已经坐到了他的旁边。刚才看挚友，你好像情绪不对，我俩就过来看看情况。白闪挠了挠头，对着凌霄竖起了大拇指，笑容爽朗地鼓励道：“没事，真男人就该坦率面对世界。”庄建宇点了点头，语气赞叹地说道：“你这比我勇敢太多了，建宇内心对你抱有崇高的敬意。”凌霄面无表情地转过头，看着身后的某位高岭之花。林雪像看着脏东西似的，轻蔑地瞥了他一眼。他站起身子，像要远离他一样，走到最边的位置坐下，随即拿出了手机。凌霄，你也不想这个秘密被人知道吧？菜刀滴血点 JPG， 当我的人体模特，让你感受林雪小姐有史以来的最严密口风。响指 emoji， 坏人握住了凌霄的把柄。恭喜孔川明同学获得胜利。在学生们那热烈的欢呼声中，女主持朱静手持话筒，高声宣布着本次比赛的胜者，也祝刘壮选手在循环赛能脱颖而出，重新登上主擂台。场上，刘壮浑身颤抖地从地板上爬起，衣服破碎的胸口上又一道紫青冒血的印痕，看起来是遭受了钝器的击打。擂台上空，一根漂浮的半透明状的绿枝坠落下来，直接融入了他的身体。不到10秒钟，淤青涣散，积血涣散，印痕逐渐消失。痛苦远去后，刘壮那颤抖的身体也慢慢平稳了下来。互相点头示意后，2位学生先后走下了擂台，而主持的女教师也没有浪费时间，直接宣布起了下一组选手 ：H 班疯猫以及 C 班陈明。让我们掌声有请。疯猫和阿晨走上台去，大屏右侧的列表向上滚动一列，刷出了新的比赛分组：赵山君 F vs 凌霄 C。赵山君，这名字咋有点眼熟？凌霄环视了一眼选手席，随即在侧方发现了一个正盯着他的男人。他留着干净的平发，身体壮硕如熊，此时正无言地看着凌霄，脸色铁青。凌霄记得这人 F 班的第2席，实力跟方文差不多，当时在投狼猎杀的班级对抗赛中和他有过正面接触，被凌霄一记过肩摔秒了。凌霄露出了略带尴尬的笑容，试探性问道：“你的排名比我高很多，待会咱们是不是按照规矩跟他们一样？我全力进攻，你防守。”赵山君脸都绿了，他努了努嘴唇，欲言又止，止言又欲，似乎在控制自己不要吐出某些污秽之语。这他妈还打啥呀？给协会领导表演瞬间扑街吗？而周围这些对凌霄战力略有了解的5化班同学均用看倒霉蛋的眼神注视着他。下一组选手 F 班赵山君以及
C 班凌霄，掌声有请。满脸无奈的凌霄以及表情苦涩的赵山君走上了擂台。观众席上，学生们呼声热烈，只有2个班级的区域一片安静，显得格格不入。一个是 F 班，一个是 C 班。F 班学生皱着眉头，脸上写满了倒霉，而 C 班学生则神色微妙，略带同情地看着场上的壮汉。当大屏的面板变化显示出双方学生的过往名次时，场内的欢呼声逐渐的消去，变得安静下来。古怪的眼神开始在学生群中传播，感染了北侧露台的主持人朱静，也感染了露台的几位大人物。第91章，他球技不错，姓名赵山君，班级 F 班，往期排名第12，姓名凌霄，班级 C 班，往期排名 No.382。看着大屏上显示的名次，观众席上议论纷纷。382名，这是不是有问题？ AI 显示 bug， 其实是32名或者38名之类的。咋都说 bug 呢？没准是那学长今年开窍了，蹬一下就变成尖子生了。你丫的，以为这是游戏啊？是不是威能五化很牛？靠着威能五化变强了？北侧露台上，姜文龙笔盖轻敲着档案板，略带好奇地看着下方的学生。钟校长，没想到这学期还有实力突飞猛进的孩子啊。老校长皱了皱眉头，把视线移到了林森、蓝豹身上。林森自顾自地抿着热茶，似乎没注意到他的视线一样，表情十分悠然自得。而蓝豹，他直接对着老校长勾起了笑容，满是挑衅，但嘴巴没有要动的意思，一副老娘知道这回事，就是故意不告诉你的样子。哼！老校长不屑轻哼一声，转过头对着身旁的姜会长尬笑道：“学生进步是好事，待会他就要展示实力了，我们一起好好观摩观摩。”而另一桌的军团干部们此时也是满脸新奇，能从吊车尾闯到6A 排位赛，这名学生的进步不可谓不大，至少威能五化已经到了缠绕水平，没准是个好苗子。想到这，3位干部顿时精神一振，连嗑瓜子的速度都加快了几分。而后排看着自家学生又碰到了凌霄，厉静茹嘟起了嘴巴，怎么感觉这小子和我天生犯冲呢？缘分吧。吴清华眼睛注视着擂台，淡淡的说道：“呼呼呼，没想小青也是相信缘分的人啊。”厉静茹双手环肩，怪笑道：“来来来，把他好友推给我，我跟年轻人联络一下感情。先发2张自拍，让他感受一下老师的少女靓姿。”不用了，没啥必要。吴清华转过头推了推眼镜，眼神莫名的看了好友一眼。而露台左侧，主持人朱静的表情虽然有些怪异，但也没有忘记自己的职责，按着流程工作起来。下面把擂台交给选手，现在比赛开始。所有人的目光都集中在主擂台上，想看看那位逆袭的大三生是怎么展示实力的。但出乎意料，这次摆出进攻姿势的不是382名的学生，而是那位高名次选手。呵，背负巨锤的赵山君弓起身子，无形的威势从他身上泛起，想必体内已经完成了威能充盈。男人双手握拳，挥纱从体内溢出，给四肢裹上了一层薄罩。呼！赵山君抬起眼帘，眼神凝重地看着对手，说道：“我准备好了。你上吧。”砰！双方距离转瞬即逝。面对那轰鸣而来的铁拳，凌霄眼神平静，轻轻抬起了左手。轰！猛烈的冲击波横扫擂台，强大的劲风震起灰尘，在台上荡起了环状的气圈。缠绕着威能的强拳被手掌接下了，在手掌与拳头的相交处漫着轻薄的深灰纱罩。赵山君的表情没有丝毫意外，他开始接连的发起攻势，拳轰腿击犹如不绝的暴雨，带着雷霆的般的威势，无情的击向对手。轰！轰！轰！恐怖的爆炸声在擂台上接连响起，威能相撞所带起的冲击波犹如阵阵流弹，在擂台上炸裂轰鸣。相比于其他被淘汰到循环赛的选手，赵山君实在强太多了。他本该充当防守的角色，让对手充分展示实力，最后再赢下对局，将其淘汰。但此时他却发起了进攻，看那力道威势，攻击频率完全没有留手的意思。而被他狂轰乱炸的对手是那个排名低的离谱的差生。观众们将视线放在防守的学生身上，从刚才开始，他的脚步就没太多移动。面对年段12名的全力攻击，他只是两手轻抬，或是格挡，或是硬接，或是侧身躲开攻击，表情没有丝毫急迫感。甚至在防守之余，还能偶尔还击，让对手展示自己的步伐、灵活程度。这种感觉跟刚才的那些高排名选手面对低排名选手的姿态很像，甚至更加的轻松自在。但问题是，赵山君可不是什么弱者。那如惊涛骇浪般的攻势，那密度强度优秀的能量储量，那优秀的威能使用技巧，
那汹涌全场如火药剧烈爆炸般的空气震荡感，全都在凸显着这位选手的强悍实力。身为进攻方的赵山军，实力明显比刚才的选手强了1、2个档次。别说大3学生了，哪怕是那些对威能武化并不了解的大1、大2生，也能明显的看出来这点。而那位守方的男性竟能毫不费力的将这种强度的攻势一一接下，他的实力又是什么程度？想到此，观众席的气氛顿时开始热闹起来。离谱，简直离谱！这排名绝对有问题吧？好家伙，本以为是突飞猛进的小白兔，结果人家是刚睡醒的巨龙。妈的，那学长风轻云淡的姿态好帅啊，把老子都看腻了。怪不得他得当首方，果然选手比我们更清楚双方实力。那个赵山军也好猛，我上估计一拳就被秒了，这实力有年段前5吧？把他跟赵山军排一起，学校 AI 是用校长的头发算的吗？而北侧露台上，女教师朱静已经惊得瞪大双眼，她回过头看着后面的教师前辈们，那懵逼的表情似乎在疑惑：你们大3到底是咋排名的？而面对后辈的疑问，除了熟悉凌霄的几位教师，其他人也都满脸茫然，他们也不知道这小子这么猛啊。而隔壁的3位军团干部此时已收起了休闲的表情，正式进入了工作状态。在登记完赵山军的信息后，他们一直在盯着凌霄，准确来说是盯着他接触攻击的部位。在与对方攻击接触前，这学生身上没有缠绕任何威能，但在每当肉体短兵相接前一瞬间，总会有一层深灰薄膜浮现，替他挡下对方的攻击，并在随后直接消失。这小子威能武化相当熟练啊！抹撒着自己的红色寸发，严寿挑了挑眉，露出了相当感兴趣的笑容。幽鬼安静地看了一会战斗，俊逸的脸上面无表情，眼神十分深邃。随后他掏出了手机，稍微记录了点信息。凌霄、暂评一等人才，与年段前10同级。而子妖他已经凑到了吴清华旁边，对着凌霄的学生档案咔嚓咔嚓地拍了起来。清华，这孩子为人怎么样啊？还算正直。实力合格，人品合格，虽然是男人，但长相不错。子妖转了圈手机，狡黠笑道：这孩子应该可以争取，我待会发干部群问问，就说是你教出来的学生。吴清华扶了扶眼镜，没有接话。露台主座看着场上已经进行了一会的械斗，头发灰白的江会长移开笔尖，默默翻阅起怀里的档案，将其从凌霄页面翻到了赵山军的页面。他一边记录，一路对着老校长苦笑道：钟校长啊，下次再有这种惊喜，稍微提醒我一下，档案翻来翻去还是挺麻烦的。老校长摸了会光洁的脑门，转过头恶狠狠地瞪向大3教导主任：这学生啥情况？给我说明一下。林森扶了扶白须，不置可否地说道：老夫只知道他是 C 班的新首席，其余的也没太多了解。老校长又瞪向了蓝豹：我网球搭子，偶尔跟老娘去打球。蓝豹嘿嘿一笑，比了比挥拍的姿势：你们2个混账！对此老校长当然不信了，他气得咬牙切齿，抡起袖子就想跟2名与人拼了。结果这时候场上年轻人侧举大剑，像打网球一样，一个漂亮的侧面挥击。砰！大剑的侧面轰在了赵山军身上，炸起巨大的冲击波，壮汉连锤带人划出了充满弧度的曲线，啪嗒2声掉落在了擂台外侧。咋样？他球技不错吧？老校长。第92章无边无垠之恐惧。恭喜凌霄选手获得胜利。女主持朱静的话音响起。哦。短暂的寂静后，全场响起了巨大的欢呼与掌声。这次原本沉默的大3 F 班 C 班也开始高声呐喊：打得不错，老赵，去循环赛沉淀一下，过2天加把劲干回来。这凌霄简直牲口啊，跟我们 F 班天生犯冲，那逼人，首席也干不过他。第1天里谁碰到他谁倒霉。而 C 班那边则充满了对凌霄调侃声：首席今天依然很靓仔哦，凌霄我帮你把比赛英姿录下来了， V 我500发给你，凌霄我把录像发你妈了，快说谢谢雅姐。首席快摆个 pose， 我给你整张帅照。首席我把你比赛记下来，下次班聚会来听我说说。凌霄默默地看着场馆南侧那边循环赛大屏的赛事列表，在前几次主擂台主持人一宣判胜者，这列表就丝滑上滚，将败方的后续赛事罗列上去，而现在似乎卡顿了一下。 VS 赵山军 VS 陈明，刚才他在重新计算吧，这 AI 果然是提前算好了循环赛人选。而凌霄的胜出似乎打乱了后续的进程，导致他得将循环赛的赛事全部重新罗列一遍，看来自己给他增加工作量了。凌霄身怀愧疚，在心里默默忏悔了半秒钟，随后他转过身走向了擂台外的赵山军：赵老哥，身体没事吧？还行。
赵山君已经爬起了身子，身上并没有太多异样。凌霄是用大剑侧面轰的，身体接触面积较广，而且他用了点巧劲，后续力量是将人推出去，本身没伤筋动骨，被教导主任的治疗树枝一碰，身体就基本完好如常了。除了这已经耗完的威能，唉，赵山君深叹了口气，无言地看着凌霄，硬汉面容上竟浮出了几分委屈。他本应该轻松地进入下一轮擂台，没想到会碰到凌霄这个例外排名。这怪物的实力他可是清楚的，连自家首席都打不过，让他来不是送吗？现在输了，他不仅不能在选手席吃瓜休息，还得去分擂台加班打很多场循环赛，才能回来继续排名。想到这，他脸上的委屈更丰富了几分。凌霄打了个寒战，安慰对方2句，就急忙回到了选手席。那壮汉幽怨的眼神真让他浑身难受，到处都是鸡皮疙瘩。辛苦诸位选手的参与，也感谢大家的欢呼掌声。现在，今天的赛事全部结束。中午休息了一阵，在临近傍晚的时候，第一天的6A 排位正式赛结束了。从明天开始就是真正的强手对抗。选手们没有再被要求放水，毕竟剩下的10几人名次接近。学校心里也清楚，除了强的离谱的前3名，其他人也没多少放水空间了。和朋友们吃完饭后，凌霄修炼到深夜，然后溜出宿舍，一个人跑上了后山。今天王座满了，他要去看看自己的仓库咋样了。意念在拔高，思维逐渐空灵。睁开眼睛，面前已是一轮10月，黑焰汹涌燃烧，月白勾勒，弯成了美妙的弧度，犹如一半娟秀的月牙，在深渊般的漆黑中发散闪耀，皎白而梦幻。卧槽，长这么大了！凌霄瞪大了眼睛，满是震撼地看着自己的王座。相比于刚开始那100米左右的尺寸，现在的10月已经扩大了数十倍。凌霄精神一扫，粗略地估算一下，这直径起码有3000米以上，而这些可全部都是威能啊！如果在战斗的时候把这轮月亮拉下来，他将拥有多夸张可动能源？心潮澎湃之余，凌霄又冒出了一个疑问：这仓库降下去后还能回收吗？这可是个大问题。王座能量虽然无时无刻都在补充，但容量太大了，他可是存了好几天才存满，必须实验一下。心念一动，凌霄意识已经退出了王座，回到后山之中。抬头仰望星空，凌霄将意志放出，让王座抵达现实。云端之上，又一轮弯月出现了。它通体皎白，勾着美妙的弧度，比真正的月亮更加秀美，更加梦幻。而在月牙的弧度之内，则弥漫着最纯粹的黑暗。比起四周的星空，它的黑暗更加深邃，好像无法被任何光线透入。黑幕如火焰一般，轻晃波动，不详危险，充斥着难以言说的恐怖感。看着天上的10月，凌霄挑了挑眉。他以前一直疑惑，异能使的能量到底是怎么降临的？为啥一直在正上方？难道跟卫星一样吗？现在也终于理解了。王座一直处于星空之中，但位置很奇妙，飘忽不定。他第一次登上星空，能看到蓝星附近的月球，而后来每次降临云端，他的位置一直在变换，直到现在异能觉醒，王座的位置终于固定了下来。很远，不在蓝星附近，不在太阳系，甚至凌霄感觉他跟自己并不处于同一个世界。而异能使之所以能瞬间将仓库降临，是因为他们在天上被开了一个空洞，就像是王座本来的能力，在异能使与王座之间开出了一个直连的通道，穿越空间，直接从上空降临。凌霄默默感受了一下，很快就明白了使用方法。这个通道是可以调节功率的，可以整轮月亮全砸下来，也可以直接汲取一束能量，小量取用。这可太好了，方便了他的回收实验。凌霄意志放出，10月荡漾了，一道直径半米、漆黑到有些显眼的光束射下，穿过云层空气，瞬间抵达地面。凌霄的身周5米的范围内弥漫充斥着漆黑的能量粒子，它们因为密度太高，挤兑空间形成了纯黑的领域，连凌霄的身形都被遮掩起来。可以回收。轻触着眼前的光粒，凌霄右手一挥，接近一半的能量光粒消失，融于空气当中。他们回到了王座之上。啪！凌霄打了个响指，漆黑汇聚，在空中燃起了数道可怖的黑焰。这种形态也可以。啪！其中一道黑焰逐渐变形，勾勒弧度，形成了一道薄如蝉翼、燃烧着焰火的月牙。异能成型也可以。凌霄兴奋了起来，他心念一动，漂浮在空中的月牙化作一缕流光，瞬间斩向前方的大树的分支。咻！黑月斩击瞬间穿过了树枝，没有一丝停顿。啪嗒，小块树枝掉落。在他即将撕碎后续目标时，凌霄驱散异能，让能量消融于空中。咻！又一轮斩击飞出，这次没有人控制它，月牙依着45度仰角升天而起，穿透了无人的云层。凌霄感受着回收的能量，
仔细沉思了一会，得出结论：在能量未消耗之前，无论他身处什么形态，仓库都是可以回收的。而像刚才斩击摧毁了树枝，他消耗的能量是确定的，不可能收回，并且一旦异能逃离了凌霄的感知范围，这些威能也就真的消失了。这个范围很大，应该是跟自己精神强度成正比，正常情况下不会对能量的回收造成影响。双手环胸，凌霄点了点头，对这仓库机制很满意。怪不得庄建宇、林雪每次都毫不吝啬地降下王座，原来是有这样方便的功能在。抬起头，刚想关闭王座的通道，但看着天上的10月，凌霄突然愣了一下。理论上是可以将整颗月亮拉下来，但一定要让它以微能粒子的模式降临吗？可不可以直接以异能的形态落下？比如说将整个10月化作一道斩击？凌霄眨了眨眼睛，突然被自己的想法给吓到了。那么庞大的能量直接化作一道黑月斩击，伤害会有多夸张？这个想法超级危险，但又让凌霄亢奋的浑身发抖。好想试一下，虽然可能不实用，他也真的好想试试啊，哪怕只是看一下也好。对，就看一下，反正能回收，不劈下来，让他在天上挂着就好。说做就做，凌霄饱含期待地看向了10月，将禁忌的意志放出。10月降了下来，不对，他那皎白的月牙仍挂于远处，但那漆黑的部分正在剥离。庞大到恐怖的漆黑充斥着整个云层，它们犹如无光的深渊，涵盖了整片后山的天空。然后黑暗燃烧了起来，火焰勾出弧度，蜿蜒了数千米的距离，逐渐成型。四周越加安静，蝉鸣鸟兽的声音越来越少。而当那燃烧着黑焰充斥着整个天空的斩击出现时，后山真正安静下来。无边的绝望笼罩了大地，山上所有的动物失去了声音，沉浸在犹如末日般的死寂之中。在看到那黑月斩击的瞬间，凌霄便明白了一切，绝对不能让它落下，要不然除了他本身，整座后山都将消失殆尽。第93章，嘈乱且难以入眠的深夜。啪！没有丝毫犹豫，在斩击成型的一瞬间，凌霄直接回收了异能。黑月散去，融于天空，回到了属于他的王座。而凌霄本人也化作一道黑影，以最快的速度离开了后山。然后他就在山脚被带到了装饰典雅的贵宾招待房里，一名头发灰白的男子静静地躺在床上，他双手置于腹部，趁着浓郁的夜色安然入眠。可在下一瞬间，男人突然张开了眼睛，那是带着莫名威严的树瞳，金黄璀璨，在黑暗中闪烁微光。男人从床上走下，打开落地窗，双手背后踩着无形的阶梯，快步走上了天空。站在近100米的高空，看着毫无异样的校园，姜文龙的脸上浮出了一丝疑惑。刚才的能量威势是哪位 A 级猎人在实验招式？实际上并不只有副会长姜文龙被吵醒，在校长寝室的上空同样站着一名身躯佝偻的老人，他身上穿着一套粉白棉质睡衣，脑袋上裹着一顶粉色睡帽，此时挥舞着拐杖，破口大骂道：刚才是谁干的？乖乖站出来，大晚上不睡觉乱搞，扰人清梦。随后怒火中烧的老校长目光一瞥，看到了一步步走上来的军团干部们，顿时间他直接找到了目标。是你们干的吧？我就知道你们这些军团不安好心，想让老头子我早点嗝屁是吧？什么呀？穿着睡袍，脸上素颜无妆的子妖撇了撇嘴，抱怨道：我不也刚被吵醒，现在正烦着呢。身穿兜帽外套，面容俊逸的幽鬼摇了摇头，没有说话。老校长，你可别污蔑我们，我们仨可老实得很。严寿挠了挠头，脸上写满了无奈。刚才他被吓得一激灵，一不小心把房车踹爆了，今晚的睡哪都犯愁呢。哼！老校长恨恨地撇过头，狐疑地嘀咕道：该不会蓝豹那崽子吧？你个糟老头，瞎猜什么呢？轰！狂风骤起，转眼间满脸暴躁的蓝豹就出现在了众人面前。他穿着清凉的短裤背心，发丝上沾着一丝水汽，估计刚洗完澡。那能量是在后山出现的，反正都得查监控，看下不就知道了。蓝豹指了指后山，满脸不爽地盯着校长老头。这倒也是。老校长努了努嘴，不情愿地承认道：无论是调查还是查监控都是必要的。如果是猎人们干的那还好，可如果是异兽就危险了。人类的领地、领空，军方都设置了森严的防线，异兽几乎不可能悄然入侵。但如果是从下面钻出来，那就很难说了。鬼知道那玩意生活在多深的地脉。而刚才的能量波动已经达到了 A 级天灾的水准了，绝对不能放着不管。想到此，老校长也不耽搁了，吩咐道：蓝豹跟我去查监控，你们3个调查一下后山。不必了，刚才是老夫做的。一声洪亮声音传来，让几位 A 级猎人身形一愣，他们转过头看向了后山方向。只见一名白发鹤须的老人凌空而行，步伐不快，
但转眼间就到了众人身前。看着这位突然出现的大三教导主任，老校长直接气得口吐飞沫。林森，你不是住校外吗？没事跑后山发疯干什么？哼！林森手抚长须，满脸骄傲地说道：“老夫今晚跟家七斗徒博弈了一晚上，他骂不过我，就把我请出了家门。闲逛散心，看到后山新叶尽辽，叶茂花香，老夫心有所感，就想着以树为床，以天为被，聆听森音，沐浴星光，修身养性也。”老校长抓下了脑袋上的睡帽，拍了拍，面无表情地说道：“也就是说，你被老婆赶出来，没地方睡，所以跑到后山发疯去了。什么叫赶出来？”一听到这话，林森就不乐意了，他揪着胡子，勃然大怒道：“老夫是被请出来的，他在畏惧我那上万张的图库储备，不敢与老夫共处一室。而且老夫也不是没地方睡，只要我想的话，随时都可以回家。我管你睡啊！”老校长低下头，给对方指了指自己的脑门，怒骂道：“把吵醒了我怎么说？你知道熬夜会脱发吗？你那20来根毛掉了也就掉了，69根，是69根头发。”在两个老人的激情对喷中，3名军团干部打着哈哈，各回个家去了。蓝豹也往自己的宿舍走去，只不过半路中他停了下来，回头看了白发老人一眼。林老头真能同化出那么暴躁锋锐的威能吗？算了。想了一会，蓝豹飒然一笑，无所谓的抓了抓头发。他能想到这点，那跟林森认识更久的校长肯定也能想到，轮不到他来操心。狂风刮起，蓝豹的身影消失在原地。主任，如果校方发现那攻击是我搞出来的，我会被记过吗？哦，那倒不会，最多叫你去登记下异能，而且也藏不了。你一旦使用异能，他们马上就能联想到今晚的事情。那为啥您这么紧张兮兮，还叫我一定要保密？老夫想等他们在比赛中发现，到时候惊掉牙了，我可以趁机抓拍下来。幼女林雪捧腹笑点 JPG。 凌霄无言地收起手机，不知道该露出啥表情。他下山的时候被教导主任林森逮住了，也不知道那老人为啥大晚上不睡觉会出现在那里。既然被发现了，凌霄也直接袒露了实情。毕竟他只是去实验招式，既没犯法，也没造成学校损失，有啥好狡辩的？然后他被教导主任的表情吓到了。当时林森像做贼一样，一直提醒他要保密，千万不要让人发现，他会帮凌霄把这事叫搅浑过去。搞得凌霄都懵了，以为自己真犯了什么禁忌，躲在宿舍忐忑不安。没想到，凌霄叹了口气，退出聊天。也是这时，他才发现了自己有个好友请求：黑裙淑女请求添加好友，备注是厉静茹老师呀哟。凌霄眯起了眼睛，满是困惑的点击了同意。5分钟后，这么慢？你这孩子都不玩手机的吗？算了，锵锵，从今天起，你就是厉静茹姐姐的好友了。来，让我们开启年轻人的深夜话题吧。第94章，这个评估该怎么写？中央竞技场，人声鼎沸，主擂台，方文手持战刀灵盾，澎湃的威能缠绕四肢，而他的对手是手持大剑，快若疾风的少女风猫。在技艺、灵巧、威能五化方面，两人相差都不大，但力量、速度上，方文还是略显不足的。凭借着灵盾的防御优势，方文短时间内不会败下阵来，但也无法取得足够的胜机，战况进入了焦灼阶段。选手席上，白闪凑到了凌霄脸上，疑惑问道：“凌霄，为啥感觉你没什么精神？昨晚只睡了2小时。”凌霄打了个哈哈，眼睛眯了起来。见状，庄剑宇挑了挑眉，说道：“这可不行，你今天可是有3场比赛，不认真对待可是态度问题，剑宇严重谴责。”我也不想啊。凌霄轻叹了口气。昨晚那仅有一面之缘的 F 班班导加了他好友，然后十分自来熟的拉着他聊了一晚上。看着那几千条毫无营养的聊天记录，凌霄深深感到了话痨的可怕。凌霄很怀疑对方是寻仇来的，毕竟自己多次打趴了他家学生，而今天比赛很多，凌霄有可能跟刘一茜对上，所以昨晚那老师的动机十分不轨，很可能是想故意消耗凌霄精力，让他今天比赛状态差一些。不过最让凌霄不解的是，为啥那老师聊着聊着就会发几张私服美照过来？啥意思啊？美色诱惑，想让他一晚上硬是睡不着吗？凌霄感觉很困惑，他把照片都保存了一份，准备待会打包发给吴清华老师。话说，为啥你们3个今天只需要打1场？凌霄看了看隔座的庄剑宇、白闪，又瞥了眼左前方的凌雪，满是不甘地问道：“哈哈，因为我们隐藏分高啊。”白闪挠了挠头，对自己竖起了大拇指。庄剑宇双手环胸，淡然笑道：“系统已经默认我们会进入决赛了，再让我们上场只是浪费时间。
实际上，今天的前几场比赛就是他们3个参与的，对手分别是刘玉倩、武志行、高亮雄，无一例外，全都取得了碾压性胜利。打完那场，学校直接给他们发了今日比赛结束的信息，也不知道是 AI 操作还是有人工干预。顺便一提，凌霄这边也有条信息，上面是他所需要参与的对局数，凌霄 vs 凌霄 vs 凌霄 vs， 对手还没刷出来，但系统已经默认他要打满3局了。这点想必其他选手也一样，不是谁都有前3名的特权的。唉，虽然几天不睡觉也不会对军武学生的战力造成什么影响，但还是会有点低气压、烦躁症状的。凌霄现在也一样，他今天耐心不太好。如果是平时打3场就打3场吧，没啥差别。但现在他只想尽快打完比赛。庄建宇现在即便赢了，对手也不会被淘汰到分擂台吧？对于凌霄的问题，庄建宇思索了一下，回答道：现在就相当于主擂台的循环赛，除非累计败场过多，输一次是不会被淘汰的。行，我明白了，那就不需要给对手展示实力，直接结束就好了。凌霄捏了捏手掌，在心里默默地做出了决定。恭喜风猫选手获得胜利。经过了近20分钟的缠斗，方文还是很可惜地败下阵来。大屏上右侧的列表上滚，刷出了一条新的对局。与此同时，凌霄的手机也同步更新了邮件。凌霄 C vs 孔川明 I。 凌霄转过头看了眼那个国字脸、五官英挺的 I 班首席，孔川明此时也正看着这边，他眉头紧皱，如临大敌，但忌惮之中又夹杂着战意，似乎想一雪前耻，以报上次对抗赛之仇。对此，凌霄露出了满怀歉意的笑容。好的，让我们有请下一组选手。在女主持朱静高昂的语调中，凌霄和对手走上了擂台，而看到他们2人，场馆里气氛顿时热闹了起来。哦，又是那位学长，今天总能见识他实力了。他跟孔川明哪个强？我感觉凌霄小哥略强，但孔川明是首席，绝对不是傻软柿子。孔川明，争口气，打趴对面。老孔，今晚兄弟们给你暖床。别说了，首席，快使用巨斧冲锋。观众席们议论纷纷，又夹杂着 I 班学生们的助威嘶吼。至于 C 班学生，他们安静地坐在位置上，闲暇地啃着零食，似乎完全不关心比赛胜负，与周围有些格格不入。北侧露台，是那位排名怪异的学生。姜文龙敲了敲手中的档案，脸上浮出了一点兴致。哼哼哼，今天总算能看看他的实力了。老校长瞪着对面的林森、蓝豹，表情里充满了畅快。相比于10几名次席学生，各班首席的战力还是足够的，至少不会出现被碾压的情况。确实，姜文龙轻笑颔首，把档案翻到凌霄的页面，用书签塞住，随后又翻到孔川明页面，支起水笔，开玩笑道：我也得评估双方，今天工作量都是翻倍的。听着他们的对话，林森、蓝豹抬起眼帘，无言对视了一眼，随即2人的嘴角勾起了弧度。而在隔壁桌，3位军团干部也是收获满满。不同于昨天的表演赛，今天学生的战力明显提升了一截。他们的手机里已经存了好多位人才信息，2等、1等都有。而现在场上的2位，也是他们看中的1等人才。实际上，在3家军团的评级里，拥有前10首席战力的学生都是属于1等人才。这届的前3名例外，那属于破格人才，需要额外评级。尤其是那2位异能使，争取级别仅次于真正的干部。哈哈，今天真是挑得我眼睛都花了，丰收程度远胜往年啊！严寿喝了口啤酒，开怀大笑道：赞同。幽鬼点了点头，这届的学生质量确实比前几年强很多。而一旁子妖更是满脸兴奋：林雪、刘一茜、风妹儿，那个方文也可以算。一个破格，3个1等人才，直接到手。明明学生还没毕业，但看他的语气，似乎已经将女学生打包打走了。严寿跟幽鬼面色一沉，顿时郁闷了起来。相比于荆棘蔷薇，他俩的军团确实没有太多优势，尤其是暴怒兵团，几乎没几个女学生会入伙。严寿苦闷地灌了口啤酒，挥了挥手，叹声说道：不说这个了，看比赛，看比赛。好的，比赛正式开始。女主持话音落下，擂台上，孔川明取下巨斧，面容严肃地凝望着凌霄，沉声道：上次我确实掉以轻心，没用最佳状态面对你，所以那次的败北是我应得的。凌霄茫然地眨了眨眼睛，但这次我会把你当成真正的强敌，不会再有任何保留。孔川明沉下身子，无形的威势充盈着全身，而且相比于上次，我也更强了。灰色的纱罩一出，在缠绕了他的4只胸背后没有停止，威能漫向巨斧往上攀升，给这柄凶器裹上了薄纱。现在小瞧我，
战况可不会对你有利。确实变强了，很厉害。看着对方手中的灰色巨斧，凌霄坦率地点了点头。这个孔川明在威能武化上进步很快。给了对方称赞后，凌霄抬起手，礼貌问道：“我可以上了吗？”“可以。”话音刚落，孔川明的前额已被一只修长的右手握住了，重心失去，身体下倒，视角偏移。这种感觉，孔川明可太熟悉了。瞳孔巨震之下，他用此生最快的速度在前后脑勺裹上了一层灰纱，但没什么用。在孔川明对脑袋使用威能缠绕后，凌霄放心地加大了力道，难以想象的巨力碾压着他的脑袋，狠狠地向下砸去。轰！地板破碎，擂台上炸起了数百米的冲击波，气圈奔涌，扫向了观众席，扫乱了学生们的前发，吹散了他们手中的零食瓜果，同时也凝固他们的面容。凌霄放开手，默默地站了起来，像上次一样，I班首席躺在地板上，陷入了安然的睡眠之中。静，没有欢呼，没有掌声，全场鸦默却静，万籁无声，陷入了诡异的沉默之中。露台上，女教师朱静歪着脑袋，话筒放在嘴边，却吐不出一点话语。而在她的隔桌，姜文龙默默地看着档案，笔尖停顿，儒雅随和的面容上渐渐地浮出了一丝疑惑。这个评估该怎么写？刚才有谁展示实力了？第95章再战武志行。在寂静中等了一会，凌霄看向了露台的女主持：“姐，你愣着干嘛？赶紧宣布结束啊！”可，似乎是察觉到了他的意思，女教师朱静轻咳2声，抄起话筒，高声喊道：“恭喜凌霄选手获得胜利！”主持人的话音扰乱了场馆的氛围，观众席上也开始接连爆起惊呼：“卧槽！秒了！卧槽！瞬间躺了！刚才发生什么事了？咋有人在擂台上倒头就睡的？这实力差距是不是有问题？孔川明可是首席啊，很羡慕，宁愿被凌霄学长按头的是我。老孔啊，老孔啊，首席你咋瞬间扑街了？1秒都撑不住吗？”看着那位拎着对手下台的学生，姜文龙沉吟了一会，对老校长问道：“这位学生的实力是不是偏强了点？”老校长揉了揉颓然的脑门，瞪向了对面的某教导主任以及武化班教师。林森扶了扶长须，笑道：“毕竟是打败了第5名才成为 C 班首席，实力还是足够的。他今天还得打2场，你看下去不就知道了。”蓝豹挥了挥手，继续嗑起了瓜子。而隔桌的3位军团干部此时正拖着手机，皱着眉头凝思了起来。他们似乎在犹豫，要不要把凌霄的评级往上提。1小时后，选手席的凌霄收到了和自己对决的下个倒霉，和自己对决的下个对手。凌霄 C vs 高文 H班首席高文，年段第7名，一个华亚与欧罗巴的混血儿。此时，这个金发碧眼、面容俊朗的帅哥正愣愣地看着手机，似乎也无法接受这个噩耗。他抬起头，周围的同学都用同情的眼神望着他，而对面那个排名382的怪物正缓缓地转过脑袋，对着自己露出了友善的笑容。这个笑容很温暖，但却让他如触冰摇。当金属相撞的嗡鸣声中，代表着第7的男人冲天起，划过了长长的抛物线，啪嗒一声砸到了擂台之外。凌霄将沦为球拍的大剑收起，没有等待，直接看向了女主持：“恭喜凌霄选手获得胜利！”教师朱静眼角抽搐，语气微妙地宣判了比赛结束。可在2秒之前，他才刚喊了声比赛开始。这个学生实力绝对有问题，而看出这点的不仅是这位大一教师，连全场的学生们也发现了。又秒了，下个是谁？能不能坚持久一点？我对这个全是秒男的世界绝望了。秒男怎么你了？高文啊，可恶啊！论美貌首席可没有输给他。庄建宇，只有他今天真的很烦躁也。睡眠不足影响这么大，他是着急回家补觉吗？没理会旁边2位窃窃私语的屌人，凌霄此时正微眯眼睛，无言地盯着右前方的高岭之花。咔嚓咔嚓，林雪举着手机对着凌霄一阵乱拍，而且还是当着他面，连藏都不藏的。今天自己有啥不一样吗？凌霄打开了前摄像头，看了下自己的脸，依然是清爽自然的碎发，依然是清秀俊逸的面庞，唯一有区别的就是他的眉宇。因为等待时间久了，凌霄的情绪越来越急躁。此时他的双眉正不自觉地微微皱起，脸上也是面无表情，显得冷峻严厉，又附带着淡淡的气场，有种冰山禁欲系高冷男的感觉。说白了就是臭着一张脸。关掉手机，双手环胸，凌霄默默地等待着对局刷新。这3场对局 AI 是根据选手获胜情况来安排的，你这场比赛赢了，那下场的对手排名就会变高，反之就降低。
孔川明第9，高文第7。除去不用比赛的前3名，凌霄的对手只有从那3位挑了：刘玉倩、武志行、高亮雄。凌霄眼睛转动，在这几位熟人上掠过。高亮雄跟武志行坐一起，注意到凌霄的视线，他挑了挑眉毛，拍了拍自己澎湃的胸肌，脸上露出了豪迈又滑稽的笑容。他旁边的武志行今天仍臭着一张脸，跟凌霄表情十分一致。而刘玉倩则坐在方文身边，他似乎也觉察到了自己很可能会成为凌霄的下一个对手，此时正细眉紧皱，偷偷地盯视着他。凌霄和他对上眼，刘玉倩顿时一个哆嗦，他右手握拳在空中狠狠地比划了2下，左手则捂着小腹，似乎那里还隐隐作痛。随便了，这3人谁当对手都行。收回视线，凌霄眼帘微合，等待着对局的刷新。叮，对局邮件更新了。凌霄打开手机看了一下，凌霄 C vs 武志行 C。 抬起眼帘，武志行已站在了身前，他双手插兜，嘴角勾起，似乎对这场对局十分满意。有请下一组学生上台。背负大剑的凌霄以及手持刀盾的武志行走上了擂台，屏幕上也适时地显示出了双方的信息：姓名凌霄，班级 C 班，往期排名 No 点382，姓名武志行，班级 C 班，往期排名第5。这同属于 C 班的对局也让观众们提起了兴趣。武志行年段前5，他是 C 班首席吧？听说现在首席换成凌霄学长了，这是旧首席与新首席的复仇之战。哦，我燃起来了，你这么兴奋干嘛？而 C 班学生们此时也是表情古怪，毕竟是自家班级2任首席的对决，给谁助威都不太合适。至于胜负，在他们看来是没有什么悬念的。女主持干净利落地宣布了比赛开始。凌霄活动了一下手腕，刚想瞬间结束对局，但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喂，我能提个请求吗？凌霄歪了歪脑袋，没想到这种心平气和，甚至有些示弱的话语是那头狂兽说出来的。而手持刀盾的武志行此时面色平静，没有屈辱，也没有凶厉。他提起手中的战刀，指了指凌霄的腿部，说道：用上次的招式击败我。上次的招式是指开启灰烬模式的那一脚吗？凌霄摇了摇头，直接拒绝道：不行，你会死的。这不是挑衅，只是在陈述事实。现在的凌霄肉体力量已经发生了天翻地覆的变化了，一旦他开启灰烬模式，全力以赴，别说武志行，连白闪都有可能瞬间暴毙。如果不使用异能，他一个人能把前3名吊起来打。教导主任的治疗能力有多强？凌霄不知道，但这只是比赛，他可不想平白宰掉一个学生。是吗？出乎意料的，在听了这种话后，自尊心奇高的武志行竟然没有动怒，表情十分坦然。他沉默了一会，低下身子，支起盾牌，大吼道：那就用比上次强2倍的力量击溃我！无形的威势充斥着他的全身，灰色的焰沙源源不断的流出，缠绕四肢，附着体表，爬上灵盾，并且还在不断压缩。全额掏出体内的威能，最大限度的提升密度，以牺牲持续时间来换取最大程度的战力。这是狂斗道场的老猎人们使用的超频模式，也是凌霄灰烬模式的简化版。没想到此时竟出现在了武志行身上。看着他的状态，凌霄轻轻地低下了眼帘。行，第96章又一个破格。武志行的状态不能持续太久，凌霄没有浪费时间，他仅在鞋底附着了一层稀薄的威能，凝视着对方的眼睛，说道：我上了。砰，地面破碎，狂澜暴起，凌霄的身影消失了。等再次出现时，他已在对手的身前。凌霄右腿化作了黑色的雷霆，击碎空气，携带万钧之势直掠而出。哈哈！武志行双目圆瞪，全身肌肉紧绷暴起，青筋盘踞蔓延，侧举灵盾迎了上去。轰！当！纤维鞋底与钢盾接触，却发出了金属相撞的声响。在两者相撞的那一瞬间，犹如聚焦的火药被引爆了，恐怖的气压迸发，与盾面为平行，空气被排挤撕碎，肉眼可见的冲击波奔涌而出，疯狂地冲向天顶。武志行飞了出去，他仍保持着举盾的姿势，无法估量的巨力推噬着他的身体。鞋面在擂台地板上摩擦，迸出火花，离开了地板，拖出了上百米的疤痕。还没有停下，他的身体离开了擂台，双腿凌空，犹如一颗炮弹，持续向后滑行，直奔场馆的边界。那环绕四周人群密集的观众席，哇呀！看着马上就要砸过来的5大炮，观众席响起了片片惊呼。正面的学生甚至站起身子，想要赶紧远离这个是非之地，但他们多虑了。在武志行距离观众席数米的时候，一道透明的屏障拦下了他的身体。轰！
男人的后背与屏障发生撞击，泛起了绿色的波纹。噗！巨大的冲击力灌入了武志行的身体，使他胸肺一滞，口中喷出了胃液血水，眼白都开始微微翻起。锵锵，啪嗒，战刀与钢盾接连掉落于地，破皮流血的双手在微微颤抖，上面已不见一丝威能。鲜红的血水从嘴角溢出，划过嘴唇，滴落下巴，染红了前襟下摆。哈哈哈！武志行没有倒下，他双腿弯曲抖动，身体后仰，依靠着背后威能屏障，狼狈地喘着粗气。2分钟后，他终于从痛苦中缓和过来，艰难地睁开眼睛，看向了擂台上的男人，颤抖的右手慢慢举起。武志行咧开了嘴角，露出了被染红的牙齿，笑容有点难看。我说了，恭喜凌霄选手获得胜利！哦！欢呼口哨响彻云霄，掌声呐喊雷鸣震耳。凌霄走下了擂台，默默地站在武志行跟前。眼前的这个狂兽已是强弩之末，身体重伤力竭，威能消耗殆尽，但脸上却满是快意。虽然很勉强，虽然借助了钢盾，但他确实接下了那一脚，那是能瞬间踹爆一辆战车，能瞬间撕碎一头地级异兽，比上次首席选拔强上2倍的力道。武志行不是庸才，锤炼力量技艺，学习威能武化，他也变强了很多。干得不错！留下淡淡的话语后，凌霄转身平静地往选手席走去。钟校长，姜文龙手捏着笔杆，轻轻地敲击着怀中的档案，儒雅的面容中泛着些许苦笑。这个学生不应该出现在普通对局里。是的，老校长掏出丝巾，擦拭着满是褶皱的面庞，叹气道：我叫人把他塞进决赛，别让他瞎掺和了。断层太大了，这个学生应该跟前3名竞争，放正常对局里简直是欺负人。还有你们，有破格的学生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一看到对面的2人，校长就浑身来气，他这辈子最讨厌谜语人了。林森摇了摇头，淡声说道：他的往期排名太低了，上场是必须的。就是，你不让他打上几场，其他学生怎么能信服？蓝豹撇了撇嘴，附和说道：前3名的实力众所周知，可以直接放进决赛。而凌霄这个原吊车尾，如果把他塞进决赛，那就是妥妥的黑幕了。除非他彻底证明了自己的实力，像今天一样。而且，那小子真正破格的地方，你们还没看到呢。蓝豹想的是威能放出，林森想的异能，可以说相当各怀鬼胎了。哈哈，可以了，这小子我们暴怒兵团看上了。狂饮了一声啤酒，延寿打了个9嗝，豪爽大笑道：破格的学生大家都会争取。幽鬼轻轻地敲击屏幕，将凌霄的争取等级提升到与第3名并列。在待遇方面，狼群不会亏待任何人，到时候我们各凭本事。至于荆棘蔷薇的干部子妖，他已经把脸埋在了吴清华胸口，疯狂摩擦了。清华，那孩子喜欢什么风格啊？我打扮好去见他。那我可不太清楚。吴清华面不改色地滑动屏幕，查看起学生发来的消息。老师，发你个东西。厉静茹私房写真合集点 ZIP 284兆。吴清华解开压缩包，大概地扫了一眼，随后将其剪切到某个文件夹里。然后他重新点开聊天，从自己的收藏中选了几张，发送。厉静茹黑色兔女郎路北半球点 JPG， 厉静茹猫儿女仆装舔手点 JPG， 厉静茹比基尼泳装点 JPG， 厉静茹办公室女郎黑丝点 JPG。 这是回脸，继续努力，还有更好的。秉着教师的职责，给发问号的学生一点鼓励后，吴清华将胸前的女干部拉起，淡淡的说道：你可以问问厉静茹，听说他们关系不错，昨天聊了一晚上。学生的喜好他可能比我清楚。一旁的厉静茹眨了眨眼睛，俏脸上有些懵逼。静茹，子妖又趴到了厉静茹胸前。哎呀哎呀，好吧，就交给你静茹姐姐吧。厉静茹扬起了下巴，满怀自信地说道：晚上我再发几10张自拍给他，一定将那小子摸得一清二楚。回到宿舍，看着吴清华老师发的消息，凌霄满脸困惑，他是不是对自己有什么误解？还有，现在他们师生的关系怎么有些古怪？这是啥同好互助分享吗？算了，洗个澡睡觉吧。刚才点开老师发的照片，差点看得他灵机一动，幸好他品德健全，定力十足，要不然现在已经睡不着了。接下来的2天，凌霄轮空了，跟前3名一样，他也收到了今日比赛结束的讯息。凌霄没有去看比赛，他选择了一个人独处，对着电脑开始了苦憋的算背之旅。速记 LV1， 经验值+5，心算 LV1， 经验值+11，速记 LV1， 经验值+6，心算 LV1， 经验值+12。第97章威能结界。电脑屏幕里正以1秒2次的频率滚动数字跟计算符号，加14835，星号453，582，1122，等于
持续了1分钟，滚动终于停止了。凌霄闭上眼睛，脑海中将上百组数字一点点回忆、梳捋、计算，最后写出结果，等于255468247.6865。恭喜您，回答正确。速记 LV1， 经验值加7，心算 LV1， 经验值加33，心算 LV1， 心算 LV2， 潜力点加1。好耶！凌霄不禁高举双手，泪流满面的为自己欢呼。刷这玩意实在太枯燥煎熬了，心情压抑，胸口闷闷的，脑袋痒痒的，简直是对自己耐心毅力的极大考验。他现在用的软件是1周前发现的，叫做疯狂心算猪，专门给那些心算培训班的孩子们使用，可以调节难度，有10个等级可以选择。如果说前3级是认真做给学生使用的，后面的就是程序员的恶趣味了。数字乱填，啥计算符号都有，正常学生真的算得出那玩意，这简直是折磨啊！不过幸运的是，凌霄正好是他的受众，他挑战的就是4级关卡。精神属性的提高，强化了凌霄的记忆力跟计算能力。虽然脑力增幅远没有力量属性那么夸张，但相比于正常人，他的脑力确实远远超出，也因此他才能挑战非人关卡，给自己狠狠加压训练，还顺便刷一下速记 LV1， 虽然不多就是了。打开面板，凌霄确认一下属性：姓名凌霄，称号王座储君，潜力点1，力量21，敏捷20，体质28，精神33，异能10月，祝福璀璨群星之馈赠，技能威能提炼法残缺 LV2 55.2%， 搏击术 LV2 55.5%， 双手剑 LV2 39.1%， 步法 LV2 88.7%， 威能 LV2 28.8%， 速记 LV1 66.5%， 围棋 LV2 30.3%， 心算 LV2 0.1%。 LV2 的技能当中，步法提升最快，毕竟有机关通道可供他利用。围棋进度其实也很快，但他平时是以正常训练为主，下围棋都是在空余时间。搏击术除了日常训练，战斗中也一直在提升，之所以进度慢，可能跟对手强度有关。以后去狂斗道场多找些 C 级猎人肉搏，估计能加快提升进度。至于双手剑，他一般会在锻炼威能武化时一起训练，但相比于其他技能，他的进度确实是最慢的。升到 LV2 后，凌霄挥剑训练的经验值越来越少了。那天在军队实战砍异兽，是他收获双手剑经验值最多的时间。等大4实习去荒区猎杀异兽，他的双手剑进度应该会大大加快。至于威能 LV2 还行，现在他的进度是威能放出，按理说下一阶段是异化，将自己体内的威能转变为异能粒子。但说实话，这个对凌霄还太远了。蓝豹老师说要对威能光力足够熟悉。凌霄把自家的黑焰月白小可爱招出来，使劲揉搓观察，里里外外盘了几百遍，但对于如何异化体内的威能，他还是毫无头绪。这不是对熟悉度的原因，毕竟没有谁能比异能使更清楚自家的异能粒子了。凌霄之所以做不到，是因为他威能放出的熟练度还不够。什么剑气、全压，那只是最简单粗糙的使用方法。凌霄张开手右，深灰色的焰沙流出，在他的手中盘旋汇聚，凝聚成型。随后，一片深灰色的晶片漂浮于手心，它呈长方形，半透明，有点像深灰色的玻璃片，边角燃烧着焰沙。威能 LV2， 经验值加5，这也是威能放出的应用。当初凌霄在军队狩猎 C 级异兽时，就是用将它凝聚在脚下，以实现空中战斗的效果。相比于最简单的剑气、全压，它的难度高了很多，也变得更复杂起来。看着手中的威能晶片，凌霄眼帘微垂，掌心的灰焰开始扩大，1片、2片、3片、6片。威能 LV2， 经验值加6，威能 LV2， 经验值加4，总计6片威能结晶漂浮于凌霄掌心，4片长方形，2片正方形，它们盘旋环绕，匀速浮动。凌霄皱起眉头，全神贯注地操控起手中的晶片。威能晶片开始移动组合，最后形成了一个密不透风的立方体。它通体深灰，半透明，中心燃烧着一朵小小的焰花。威能 LV2， 经验值加15。呼，精神紧绷的凌霄松了一口气，凑近脑袋，满意地观察起手中的杰作。这个立方体是不是像某种防御结界？就好像教导主任林森在中央竞技场设置的屏障，只不过相比凌霄，那老人家做得更加巧妙，也更加深奥。这是蓝豹老师教他的，也凌霄现在锻炼的方向。等他威能放出的熟练度足够高，他才能去尝试异化方面的训练。散去手中的威能结晶，凌霄凝视着面板上的技能，在心里稍稍做出了规划。步法 LV2 之所以能提升最快，是有学校的机关通道配合。
那这次6A 排位赛结束，他不能立马回家，得在学校多逗留几天，尽快将其刷满。搏击术 LV2 不用着急，放假后有2个月假期，他多多去狂斗道场打暑假工，完全能在实习之前刷满。大剑 LV2 只能等着实习了，没有异兽让他砍，进度还是偏慢了。围棋 LV2 跟往常一样，训练之外的空余时间再搞吧，到时候在假期里也可以看看有什么技能可以捡漏的，再整几个潜力点出来。现在的话，他要在决赛之前的空余时间把速记 LV1 搞定掉。切到浏览器，打开书签、数字、字母随机生成器，啪嗒，打开后，里面是一个相当简单的操作界面，可以选择生成的数字数量，最小值是1，最大100万。凌霄把值调成1000，点击确认，刷，整个生成页堆满了1000个密密麻麻的数字、字母，它们毫无规律，完全随机生成，且没有意义。凌霄眼睛慢慢扫过每个符号，随后他闭上眼睛，开始在脑海中回忆一遍。速记 LV1 经验值加22。比起课文书籍这种没有意义、毫无规律的信息，记起来更加困难，系统给的经验值也更加丰厚。这是他刷心算时发现的，也是因为这个发现打开了他的受苦之旅。背这种玩意简直是对自我折磨，恶心难背，枯燥无味，还学不到半点知识，毫无意义，比背书无聊100倍。不过为了快速刷满速记 LV1，凌霄只能咬着牙对自己狠一点了。速记 LV1 经验值加21，速记 LV1 经验值加23，速记 LV1 经验值加24，速记 LV1 速记 LV2 潜力点加1，自由啊！终于，第二天傍晚，凌霄从地狱中逃脱出来了。他欣喜若狂地跑出宿舍，敞开双臂，跑于校园，顿时觉得这世界是如此的鲜艳，如此的丰富多彩。在途中，他还遇到了要去食堂吃饭的赵思雅、陈菲菲、方文3人。凌潇潇，今天比赛已经结束了，你往那边跑干什么？做什么都可以，我要跑遍每一处大地，我要拥抱每一棵树木，我要去踹王刚老师的屁股。现在的我是自由的。当晚，凌霄被3位友人押去医务室，做了一整套精神健康检查。第98章冰岚坠落。今天的中央竞技场气氛比往常更加热烈。经过了几天的持续比赛，6A 排位的大致排名已经出来了，而现在剩下的就是真正的主菜——年段前4的对决。是的，年段前4。今天因为多出了凌霄这个破格学生，录入决赛名额直接变成4个人，而这4个人代表着潞州军武在校生的最顶峰水平，他们的战斗也是最受大家瞩目的对决。持有这个心情的不只有台下的观众学生，还包括了台上的领导教师们。又到了老头子我每年最乐呵的时候了。钟校长揉搓着手上的拐杖，笑容的十分灿烂，连脸上的褶皱都团了起来。哈哈，这点我深表赞同。江会长抿了口茶，轻声笑道：每年的决赛日都让人忍不住期待起来。对于这2人来说，学校培育出的学生越优秀，越能让他们感到由衷的欣慰喜悦。而在另一边的军团干部们，今天更是打起了10分的精神，完全的进入了工作状态。哈哈，2名异能使，2名破格，无论是谁都让人难以取舍啊。严寿2只大手搓着掌心，脸上满是笑容。对于他的话，幽鬼点了点头，说道：往届如果没有异能使，首席战力也就与白闪、凌霄同级，今年学校确实人才辈出。嘿嘿，子妖手指卷着发梢，狡黠一笑道：小雪已经同意来晋级蔷薇了，大4实习也是在我们那，你们俩要加油啊！这话一出，严寿、幽鬼顿时沉下来脸，感觉整个人都不好了。妈的，真是人比人气死人！终于，我们迎来了万众瞩目的决赛日。主持人朱静手抄话筒，语气比以往还要高昂几分。相信大家都等待许久了，我们不浪费时间，直接展示今日的对决。哦，在热烈的欢呼声中，北侧的大屏上显示出了今天的比赛对局：庄建宇 vs 白闪，林雪 vs 凌霄。中场休息。林雪 vs 白闪，庄建宇 vs 凌霄。中场休息。白闪 vs 凌霄，庄建宇 vs 林雪。总计6盘对局，要在今天内比赛完毕。看校方的安排，应该是特意将前2名的战斗放在最后，把他们比赛当成真正的决赛进行，这很合理。无论是场下的学生们，亦或是台上的领导大人物们，他们都不觉得异能使会输给其他学生。好的，让我们请上第一组学生，庄建宇、白闪，掌声有请。哦，雷鸣般的欢呼中夹杂着2班学生的加油助威。庄建宇是无敌的，我们 A 班的首席，也是年段的首席，燃烧青春吧！白闪，给他们见识一下纯爷们的浪漫！哈哈，
我完全打不过你们几个啊！擂台上，白闪挠着脑袋，脸上满是阳光爽朗的大笑。但让你投降，肯定不愿意吧？庄建宇理了下衣服，淡然笑道。对此，白闪竖起了大拇指。那当然，我已经好久没跟你们打了。擂台上的两人赤手空拳，没有携带武器。这是白闪的请求，他喜欢拳拳到肉的搏击术。对此，凌霄三人当然直接同意了。选手已就位，比赛正式开始。主持教师的声音落下，全场直接安静了下来。而位于擂台左右两端的男人，此时也收敛起了笑容，表情变得严肃了起来。让人窒息的威势充斥着擂台，灰色的焰沙流出，缠上了他们的四肢躯体。然后，砰！两人身影消失不见了。待观众们再度捕捉到选手时，已是擂台的中央。他们弓起身子，将缠绕着威能的铁拳击出，拳锋相对，毫不退让。轰！巨型的炸弹被引爆，迄今为止，场馆里最猛烈的冲击波炸开了，犹如席卷而来的飓风，狂猛扫荡着观众席。但这仅仅是开始。对于庄建宇、白闪而言，这只是一记普通的直拳罢了。轰！轰！轰！气压在震荡，空气在哀鸣，整个场馆陷入了惊涛骇浪之中。那恐怖的巨响，那撕扯脸颊的狂风，连绵不绝，完全没有停止的迹象。只有在这时候，观众席的学生们才清晰地意识到了，为什么这几人会被直接放在决赛，为什么不让他们与普通学生较量。和其他学生相比，这根本不是一个级别的。轰！轰！轰！妈耶！这两个人是怪物吗？老子已经在狂风中凌乱了，我裤子都被吓湿了。防护罩呢？教导主任的防护罩呢？他们真的是学生吗？他们真的是学生吗？不错不错，用威能给脑袋上的头发做了层保护屏障。老校长眯着眼睛，笑呵呵地看着场上的对局。是的，白闪的实力确实出类拔萃。姜文龙带着满意的轻笑，在手中的档案中记写下评估，暂定为 D 级上位 ，C 级下位水准。随即，他抬起头看着赛场，赞叹道：“而且，这届学生关系似乎比较和睦，庄建宇竟然愿意如此配合。”哈哈，您有所不知，姜会长。林森手抚着长须，感叹说道：“包括我家小雪在内，决赛的4位学生都是关系不错的友人，这让老夫甚感欣慰。”哦，姜文龙挑了挑眉，露出了感兴趣的表情，轻声笑道：“那看来凌雪也会留手，如此甚好，我待会也可以好好观察凌霄的实力。”林森嘴巴张合，一时间竟不知道该怎么回答。而此时的选手席，众人所说的凌雪，此时正细眉紧皱，站在凌霄的面前，死死地盯着他的眼睛。你咋了？这女人已经沉默不语5分钟了，凌霄完全无法理解她在想什么。凌雪双手环胸，沉默了一会，冷冷地开口道：“如果不使用异能，我打得过你吗？”打不过。这种无聊的幻想，就由他凌霄先生来打破。很明显，凌霄的实话给对方造成了真实伤害。这个高岭之花撇起了嘴角，神色越加焦虑起来。看到他这样，凌霄歪了歪脑袋，好奇地问道：“所以你到底在烦恼啥？”仓库只有一个。林雪指了指上方，语气纠结地说道：“如果对你使用了仓库，那打庄建宇时就能量不足了。”原来如此。凌霄恍然大悟，不是谁都拥有10月级别的能量储备，一旦跟他全力以赴，凌雪王座上的异能粒子会大量消耗，想要恢复需要时间。在轮到和庄建宇对战的时候，他肯定是处于能量不足的境地。不过凌霄觉得他不需要烦恼这个。同学，你忽略了一个事情。凌霄站起身子，拍了拍凌雪的肩膀，表情微妙地说道：“庄建宇他不用异能也打不过我，所以等你们对战的时候，状态应该是一样的。”凌雪，冰雪少女顿时念头通达了。哈哈，我输了。经过了近15分钟的激战，白闪不知地败下阵来。场上暴乱的空气终于平静了下来，学生们头发凌乱，面色苍白地瘫在座位上，享受着这失而复得的宁静氛围。天哪，这比赛也太刺激了！我好像陷入了贤者时间了。下场也这么激烈吗？理智告诉我不要，但身体又老实得很想要。观众席的学生们陷入了一种矛盾状态，那狂暴的战斗让他们心有余悸，凌乱失措，但又让他们肾上腺素激增，内心觉得相当精彩，相当刺激。毕竟这样的对局才有决赛气氛嘛。给了大家10分钟的平复时间，女主持重新抄起话筒，宣布下一场对局。让我们有请下一组选手。林雪、凌霄。哦，在热烈的欢呼声中，2名选手走上了擂台。而这时候 B 班学生展示出了训练有素的一面，
首先是一位高昂尖锐的女性嗓音响起，提问：谁是大三最强的女人？林雪，林雪，林雪。提问：谁是手握冰霜、无可匹敌的异能使？林雪，林雪，林雪。提问：那个冰肌玉骨、沉鱼落雁、风华绝代，站在美貌巅峰的高岭之花，到底是谁？林雪，林雪，林雪。强悍团结的气场直接震慑到了其他班级学生们，他们看着 B 班学生的表演，目瞪口呆。太专业了，这整齐默契，这台词，这打 call， 不知道的还以为误入了小偶像演唱会呢。而这时候 C 班学生们也从震撼中跑了出来，他们扯起嗓子，不甘示弱地吼了起来：林潇潇可不会输的，长得再漂亮，我们首席也不会手下留情。对手越强，林潇揍得越狠。知道 F 班的刘一茜吗？被首席一拳注入。我家首席最擅长打女人了。站在擂台上，林潇听着两班学生的唇枪舌战，嘴角微微抽搐。林雪在 B 班的人气是不是高过头了？哎，果然憧憬是距离理解最遥远的感情。他老妈叫他维持的冰雪少女形象很有作用，直接欺骗了一群少男少女的芳心。还有就是，虽然 C 班学生的助威让他很感动，但也不能造谣啊。他林潇可是绅士，什么叫他最擅长打女人？他只是男女平等，礼貌地尊重每一个对手，无论高矮壮瘦，是美是丑，都能用他的铁拳来上一发，这才是崇高美德的体现啊！对于同学们的误解，林潇甚感难受。他取下背后的大剑，甩了个剑花，一边等待着女主持宣布进程，一边思考着待会要怎么打。跟庄剑宇、白闪一样，先热身对拼个几分钟吗？怀抱着询问的心情，林潇看向了对手。此时的林雪单手持着长柄大刀，眼帘清和，表情波澜不惊，将外界的争吵喧闹视若无物。随即他似乎注意到了林潇的视线，微微睁开了眼睛，那是一双晶莹剔透，如同宝石，泛着蔚蓝光泽的眼眸。林潇，好吧，看来对面并不打算热身。看着擂台两端手持武器的男女学生，姜文龙的脸上露出了儒雅的笑容。想必这次对局也能像刚才那般精彩。老校长点了点头，呵呵笑道：这林潇的水平不弱于白闪，只要林森孙女留点情面，那比赛就有的看了。对于这句话，隔壁3名军团干部深表赞同。只有势均力敌的战斗最能看出学生的实力。像刚才他们已经摸清楚了白闪的素质，接下来这局只要林潇不要轻易败下阵来，那今天的任务就基本完成一半了。所有人都将目光集中于擂台，在万众瞩目之下，女主持朱静举起了右手，用力挥下。比赛开始。话音一落，蓝白涌起，侵蚀全场。云端之上，苍蓝光柱神速坠落，带着异能使得王座降临于大地之间。蓝白暴涌，那雪花般的光力犹如凛冬中的士兵，飘荡于天空，堆积于大地，漫遍四溢，森寒密布。中央竞技场陷入了一片冰蓝，犹如雪国的世界里。姜文龙，老校长，延寿，幽鬼，子妖。第99章双爆。纯净的蔚蓝充斥着整个场馆，目之所及皆是雪花般的光点。怎么回事？为啥突然变得好冷？我鸡皮疙瘩都起来了。空调坏了吗？为啥我总感觉有股的寒意在身上？发生什么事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那些大三生怎么了？都不说话了。还没接触威能武化的大一大二生看不到那满天飘荡的雪花，但他们能明显的感觉到气温的变化。整个场馆的温度骤然下降，犹如置身于一个冰柜里面。而对于已经学会睁眼的大三生，却是亲眼见证了那威能光柱的降临。目瞪口呆的沉默之后，狂热的呼声爆发了。卧槽！异能，真的是异能？那个光柱是什么？天外加持吗？原来使用异能的前奏是这样的，以前都看不到。林雪一开始就认真了，我以为只有前2名决战才会用异能。完蛋，林潇这咋打？第2名不打算留守啊？听了大三学生那边的呼声，大一大二新生顿时心痒痒的，睁大了眼睛想要一窥究竟。但无论他们怎么努力，眼前的世界还是没有变化，急得他们像热锅上的蚂蚁，面红耳赤，抓耳挠腮。就在这时，某位教导主任出手了。观众席前，翠绿的薄膜泛起，荡漾着波纹，似乎在改变着某种结构。待它再度透明消逝，被能量所覆盖的真实世界终于出现在大一大二新生的眼中。无法掩盖的惊呼接连爆起，这些的年轻学生们睁大了眼睛，嘴巴已经合不上来了。Oh my god！ 我看到了什么？前所未见的世界！这都是威能吗？那些学长们都看得到吗？前几天也是这样吗？我们都看不到。老师，您以前咋偷工减料啊？
北侧露台上给自己的屏障升完级后，林森转过身，回到了自己的位置坐下，捏起茶杯，抿了口热茶。老人无奈地叹了口气，说道：“你们为什么一直看着老夫？”从林雪降下王座之后，附近几桌的人都在用怪异、好奇的眼神盯着他，哪怕林森心若冰清，也被这群人看得头皮发麻。林森，我们只是有些疑惑。钟校长揉了揉老脸，一副当问不当问的样子。林霄那小子是有得罪过你孙女吗？老夫刚才不是说了吗？小雪跟他们是友人，关系不错的。那为什么你家小雪一副要宰掉对方的样子？老校长指了指下方的冰蓝世界，语气微妙地说道：“那架势 ，C 级异兽都活不下来吧？”对此，旁边的3位军团干部接连点头，脸色十分焦急。这凌霄如果瞬间嗝屁了，那林老头子也就不回来啊！就连一直平心定气的江会长，此时也是皱起了眉头，对林森轻声说道：“林主任，待会你多注意关照一下，莫要让祸事发生。”听到这些话，林森扶了扶白须，面色怪异：“诸位，有没有一种可能，小雪其实是打不过他，才使用异能的？”这话一出，无论是江云龙、老校长，亦或是军团的3位干部，此时都是面色一正。随后，他们连忙转向擂台，张大了眼帘，把视线集中在那位手持大剑的少年身上。还真是火力全开啊！环视着这遍布擂台，对自己敌意满满的雪花光点，凌霄挑了挑眉毛，略带诧异地看向了对面的少女。黑发飘飘的少女此时面若冰霜，她凝视着凌霄，摇了摇头，粉唇中吐出了清澈空灵的嗓音：“我不想说。”身为友人，他很清楚凌霄的实力，那比 C 级异兽还要夸张的威能储备、强度，仅仅使用异能，他是毫无胜算的。只有降下王座，翻倍增幅自身的异能强度，再通过仓库储存的威能，他才有信心击败对方。林雪抬起白皙的右手，打了个响指，啪！在他身周，白蓝色的雪花光点开始移动、汇聚，最后形成了上百根冰枪。它们漂浮于空中，井然排序，尖锐锋利，散发着骇人的寒意。凌霄抬起眼帘，静静地注视着那冰之阵队，随即他眼神一凝，砰！凌霄消失在原地，落在了20米外的空地上。在他原先的方位，地上凝结着一层坚冰，3根尖锐的冰柱直戳而下，犹如长枪出刑场。如果凌霄刚才晚离开半秒，双腿就会被寒冰所冻结，那突然凝结在上空的冰枪，他也只能完全吃下。故意打响指，让他把注意力放在那上百根冰枪上面，实际上杀招都隐藏在他身周。很阴啊，这女人。凌霄嘴角微微勾起，略带揶揄地看着对方。见自己的小伎俩没有实现，林雪皱起了眉头，挥下了右手，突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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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上百根冰枪接连爆射而出，犹如密不通风的遮天暴雨，锁定了对手的移动方位。凌霄眼中燃起灰焰，强悍的威能充盈全身，直接启动了子弹时间加猎人模式。事件慢了下来，凌霄化为一道黑影，闪现于擂台各处，犹如一只灵巧的蝴蝶，在翩然起舞间与冰锥擦肩而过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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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刺骨的冰锥接连坠落，轰炸爆裂，但就是难以触及他的身体。对此，林雪并不意外，她默默将同时投出的冰枪数量增加，封锁住凌霄所有的躲避方向。熊，深灰的烈焰雄起，缠上4肢，继续蔓延，将整柄大剑包裹其中。凌霄眼中闪过一缕寒芒，将手中的焰剑挥舞，斩向前方冰枪。啪啪啪，迎面而来的冰枪瞬间被斩碎摧毁，封锁网破开一口空缺，凌霄身子化为流光，从包围中逃脱而出。咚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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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凌霄在高速奔驰，不能停脚，斜面一落，地板就凝聚冰霜，想要将他整个人冻结。对此，他目光一凛，转动脚步，将目标放在凌雪身上。熊，斩碎前方的冰阵，凌霄爆射向对手，准备跟对方近身搏击。结果刚迈进对方50米范围，以凌雪为圆心，地板上无死角的凸起冰川般的粗壮寒刺，直奔凌霄胸口。砰！凌霄一个退后，躲过了那寒冰迸发之地。而此时，凌雪所在的位置已被一层层冰川包裹，犹如一朵巨大的寒冰雪莲。那些粗壮的冰川就是一朵朵盛开的花瓣，保卫着身处莲心的少女。凝视着退后的凌霄，嘴唇张合，发出了一个简短的音节。爆！冰之雪莲亮了起来，散发着耀眼的蓝白光芒，能量开始急剧躁动，寒冰化为光点，凝缩升华，随后爆炸绽放。砰！双之星星爆炸了，以凌雪为中心，由纯粹严寒组成的双环喷涌而出，蓝白色的光芒吞噬了擂台，吞噬了凌霄，继续向外奔涌，甚至淹没整个场馆。
第100章冰山剑芒。翠绿的屏障泛起，挡住了寒流的奔袭。待耀眼的光芒消逝，观众们才得以睁开眼睛，重新看向擂台。目之所及，已是白茫茫的一片。在那碧绿的屏障之内，场馆的一切皆已被寒厉的冰霜覆盖，尤其是擂台的地板，更是凝结着一层厚实的坚冰，看起来光滑如镜，光踩上去就会打滑。而此时的林雪站在原地，在那被冰雪覆盖的世界中，她那黑色的长发格外显眼。整个擂台只有她一个人。凌霄去哪了？观众们移开视线，把目光移向了林雪的对面。那里有一尊巨大的、形状接近圆柱的冰坨，它的直径有3米以上，高度接近5米。透过那厚实的坚冰之中，似乎能看到一道暗色的虚影。凌霄被冰封住了。观众席的学生们纷纷张开了嘴巴，不自禁地发出一声声惊呼。这凌霄学长还活着吗？卧槽，这不会被冻成腊肉了吧？没冻死也会窒息啊！为啥教导主任还没出手救助啊？等等，林雪她要干什么？众人望向擂台，只见此时的林雪抬起了右手，在那尊冰坨的四周凝聚着一柄柄骇人的冰枪，比之前的更加锋锐，更加寒气逼人。他们环绕着四面八方，将冰坨无死角地封锁在里面。做完这事后，少女并没有收手，在接近天顶的位置，蓝白色的能量汇聚排列，巨大的冰块正在逐渐成型。它呈正方体，棱长接近10米。等它完全从能量转化为冰块后，这将是一颗900吨以上，舍弃了所有花里胡哨，由纯粹质量组成的人间凶器。一旦它从数十米的高空掉落，那力量将……观众席的学生们咽了咽口水，满是惊恐地看着台上的异能使。他现在不是把人冰封住了吗？不是已经赢了吗？为什么要做到这种程度？这玩意砸下去，那凌霄可就要变成凌霄将，谁都不可能救回来了。那些领导们怎么还不制止他？这哪是学生能承受的攻击啊！而此时，北侧露台上，所有的领导、教师、军团干部视线都死死地盯着那被封锁住的冰坨，灰色的火焰在眼中荡漾，透过成熟的针眼以及那强悍的威能探查神经，他们能清晰地感觉到，在那厚实的冰坨内部，一股极其夸张的威能正在熊熊燃烧。那不是学生应具备的威能强度，甚至在 C 级猎人当中，能达到这种程度的也寥寥无几。异能粒子在无时无刻地被灰岩吞噬驱散，那数米的冰层一直在消减变薄。现在里面的怪物就要出来了。啪嗒，圆柱般的冰坨开始出现裂痕，逐渐皲裂，如蛛丝般蔓延，发出清晰的冰块破碎声。场馆里的声音消失了，学生们也发现了这一情况，他们瞪大了眼睛，将注意力放在那正在异变的冰柱上。啪嗒啪嗒啪嗒，皲裂的速度越来越快，眨眼间就覆盖了整个冰坨。随后，砰，冰柱炸开了，化为了不规则的碎块，冰粉飘散掉落于擂台各处，取而代之是一团深灰色的火焰，它犹如一颗暗色太阳，狂暴燃烧，发散着让人心惊胆战的能量波动。咻，焰球暴起收缩，消失殆尽，显出了里面的人影。那是一名身穿深灰战袍的男子，他俊逸的脸上爬着魔性的厌世纹路，衣摆、手套、战靴皆燃着灰色的焰花，一柄长达2米的大剑搭在肩上，泛着能量光芒，剑锋上灰焰在熊熊燃烧。那是什么？所有的学生们都面色呆滞，合不拢嘴地看着身处灰烬模式的凌霄。异能？应该不是吧？那好像是纯粹的威能。这也太帅了吧！卧槽，这也太帅了吧！这是什么认真模式吗？其他大三学长也可以这样变身吗？这个能不能拍下来，晚上当发电素材？而在震惊的学生群里，大三 C 班的学生纷纷扬起了下巴，享受先知般的优越感。首席这个姿态，他们老早就看过了。一个学生有这种威能储备。校长面色扭曲地握紧拐杖，结果用力过度，拐棍啪的一声碎成了2截。在他身旁，江会长以及3位军团干部此时也是瞪大了双眼，满是不可思议地看着场上的凌霄。后方的教师群里，几十位教师在窃窃私语，他们将眼神投向了角落，那位坐姿端正、不苟言笑、戴着金丝眼镜的女教师。虽然没有说话，但大家的目光相当直白。老姐，这学生到底是从哪里蹦出来的？甚至连吴清华旁边的厉静茹此时也是嘟圆了小嘴。这几天他原以为凌霄跟 F 班学生打只是放水了，但现在一看，这明明是放海啊！而备受注视的吴清华推了推眼镜，面不改色地看着下方的战场，比赛可还在进行中。看到凌霄从冰封中逃脱，林雪没有丝毫意外，他眼中蓝光一闪，那堆毫无死角将凌霄团团包围的冰之枪阵瞬间爆射而出。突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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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凌霄舞起大剑，全身的威能在狂暴燃烧，那些冰枪或是被他躲闪，
或是被他击碎。少有的几支冰枪突破了防御，射中了凌霄的身体，但也被辉焰战衣的高密威能削弱，无法对他的造成什么伤势。但对林雪而言，这些冰枪本来就只是用来拖延时间而已。天顶的巨冰已经凝结完毕了，他抬起右手，五指合起，咻！凌霄的身周，无论是已化为碎块，亦或是完好无损的冰枪，此时都发起了光芒，化为最纯粹的冰霜寒流。它们全部涌上了凌霄的双腿，凝结成比之前还要寒厉的坚冰，与大地连接在一起，将他牢牢地定固在原地。辉焰与蓝白异能粒子在疯狂吞噬抵消，凌霄感受了一下，不到3秒，他的双腿就能逃脱束缚。但光线暗了下来，天顶那吨900吨以上的冰山掉了下来，依靠着重力势能，夹带着能粉碎一切的力量，急速坠落。场馆里的学生站了起来，他们双拳紧握，脸上满是惊恐，用极度担忧的眼神看着冰山底下的选手。而身处于绝境之中，凌霄轻轻地抬起了眼帘，将手中的焰剑握紧。扑唰，10几道剑芒冲天起，